爸是全球唯一的100级召唤师，可却被一个10级刺客触发暴击嗝屁了。于是当我觉醒出召唤师职业时，7大姑八大姨纷纷卷钱跑路，只因召唤师是个倾家荡产的氪金职业。但他们不知道的是，我还觉醒出了一个神级天赋，每升1级可获得一个金色词条。此时觉醒出超稀有职业恶魔术士的校花女友柳如烟，她缓缓向我走来，正当我以为她要与我分手时，突然她踮起脚尖亲了我一口，以后姐养你啊，而且还送了本召唤师技能书给我。我看着手中的技能书，竟然是稀有召唤书山岭巨人，于是我心念一动，开始抽取词条。不多时，一条词条停在我面前，传说词条：苍天霸体、天生霸体、以力压人、以力制人，可化霸体9型，各有妙用。接下来我将技能书学习后，然后把山岭巨人召唤出，并将这个词条赋予给了他。苍天霸体赋予成功，山岭巨人进化为苍天圣灵。闻言我眼中满是震撼，召唤兽进化可是极难的，没想到一条词条就能让稀有召唤物变成了史诗级别。要知道我可是1级1词条的，这下挂可就大了。紧接着我查看了下召唤物的属性面板，苍天圣灵，品质史诗，等级每10级可解锁一种神形。我看着苍天圣灵豪华的面板，原以为进化血脉已是高手，没想到还有更猛的部将，大地之上全属性提升300%，还有3种技能全是满级，这就有点太离谱了。下一刻提示音再次响起，您的召唤兽血脉进化成功，您将获得1半的能力提升。话落瞬间，一股强大的力量疯狂在我体内游走，我感觉自己一拳都能打死那些近战职业了。这就是召唤兽独特的强化方式，只要召唤兽血脉进化，品质提升，就会通过灵魂联系反哺给召唤师。不过召唤兽血脉进化非常困难，本身培养等级都已经很难了，还要培养血脉，不是一些大势力根本就做不到，所以这种情况极为少见。可偏偏我有一个不可理喻的外挂，而这时却一道阴阳怪气的声音传入我耳中，正是我女友柳如烟的舔狗江林。此时她嗷嗷大叫着，说我只是一个觉醒了垃圾职业的废物，配不上她心中的女神，要与我对赌一场，看谁能在地狱级别的野猪灵坚持的时间长，输了就送我一本价值100万的领主级召唤技能书，他赢了我就要认他做大哥。我心中冷笑，还有人赶着上门送快递，我怎么好意思拒绝？至于输不了一点，我踏马1级1金色词条，强的我自己都害怕，怎么可能输？不过我要是我不小心通关怎么办？闻言江林大笑，一个垃圾召唤师也想通关，简直想屁吃！你要是能通关，我把学校的厕所都吃一遍。卧槽，海量啊，这可是你说的，就怕你到时候吃不下呀。下一刻，我们2人走到副本入口面前，顿时被红光笼罩。在睁眼时，我已经身处在一片树林当中。这时，远处树林突然传来一阵窸窸窣窣的声音，一道黑影瞬间袭来。见状，我心念一动，一道庞大的身影瞬间出现在我身前，一拳挥出，狂暴的野猪直接被秒杀。这就是史诗级召唤物的实力吗？恐怖如斯！照这个速度，恐怕我很快就能升级了。这时，又有2头野猪朝着苍天圣灵冲撞而来，但苍天圣灵只是向前打出一道冲拳，2只野猪瞬间化成飞灰。我听着不断传来的获得经验提示声，简直不要太爽。不过我也对地狱副本有了比较直观的认识，怪不得这野猪灵到现在都没有人通关过地狱副本。这开局3头4级狂暴野猪，猝不及防之下可能直接就要被送出去了。这时我看向其中一头倒地的狂暴野猪，那里正漂浮着一本绿色的技能书，还有一双拳套。见状我眼中惊喜，这一本绿色的技能书最起码要几万吧，再加上这装备，妥妥的10万到账。与此同时，副本外面已经热闹一片，我和临江的对赌已经在学校传开了，毕竟赌注的可是领主级的技能书，而且江林也是特殊职业圣堂骑士。另外的我就更加瞩目了，校花弟男朋友，仅仅是这个身份就足以吸引很多人。话说沈城应该差不多该出来了，我记得一进去就会面临3头狂暴野猪的进攻。虽说校花送给他的山岭巨人也算是前期比较强的召唤物，可这副本毕竟是地狱级的，那肯定啊。关键是召唤师自身的战斗力就是靠召唤兽，而江哥的自身的职业本身就能具备极强的防御能力，肯定能坚持更久。况且江哥的装备还都是极好的骑士装备，甚至能走到第2阶段都说不定。而这时副本入口忽然间光芒闪烁，一道身影踉跄的走了出来。是谁啊？还能是谁啊？肯定是沈城，不过能坚持15分钟已经不错了。沈城软饭吃的是真好，可当众人看清人影时，所有人都傻了。卧槽，竟然江哥！此时的江林看着四周簇拥过来的学生，心中也有些激动。要知道这可是地狱副本，自己才1级就能坚持15分钟，等到自己9级再来，那不是就能尝试去碰碰地狱副本的 BOSS？ 沈城呢？不会太早出来直接离开了吧？然而周围沉默一片，没有一个人回应他的话，这让江林心中顿时升起一股不好的预感。这时一个他的小跟班用极小的声音说道：“那个沈城还没出来。”闻言临江瞪大双眼，不可能，沈城怎么可能坚持那么久？他一个废物肯定连第1波冲击都过不了才对，一定是他躲起来了。该死，居然靠这种卑鄙手段获得胜利。闻言周围的学生也附和道：“对，的确有可能，毕竟副本地图那么大。不过赌注是谁坚持更久，如果换个赌法就好了。但还是真打实拼的江哥厉害。”与此同时，副本内一大一小2道身影正在森林中欢快地奔跑，这顿时引起了许多野猪的注意。这也太不把我们野猪当猪看了吧！一头野猪瞬间狂暴，但刚露头就被一拳给秒了，而我则是跟在身后捡着战利品，不一会的功夫就杀到了第2阶段的小 BOSS 面前。血腥野猪在见到苍天圣灵生灵的那一刻，发出恐怖的咆哮，朝着苍天圣灵愤怒冲撞而去。
去。这时苍天圣灵使用了自己的技能真龙法身，下一刻，一条栩栩如生的真龙从苍天圣灵体内席卷而出，一道充满霸道无边之气的龙吼，顿时让原本还在奔跑的血腥野猪感受到恐怖的威压。下一刻，他双眼当中的拳头迅速放大，这一拳轰出，虚空都好似扭曲了。随着巨响传出，伴随着骨裂的咔嚓声以及爆破声，血腥野猪顿时如掉在地上的西瓜。与此同时，提示音随之响起：您的等级提升至2级，天赋激发。下一刻，一条金色词条出现在我面前，传说词条吞天魔功，可吞天下万物，提升自身的任意属性，无视品质，无视等级，提升的属性是万物的品质和等级所决定。牛批啊！我二话不说，直接赋予给了苍天圣灵，顿时让苍天圣灵进阶到了传说级别。苍天霸体本身就是上限极高的词条，现在再加上吞天魔功这成长性的词条，好家伙，以后苍天圣灵的上限我都不敢想象。我二话不说，直接将获得的野猪拳套盒的斧头拿了出来，这个你能吞不？可以的，主人。苍天圣灵接过这2件装备，直接塞进了嘴里。吞天魔功吞入野猪拳套，获得力气100斤，拳头硬度加1%。吞天魔功吞入猪牙斧，获得力气100斤，手指坚硬程度加1%。我看着这个吞金大户，心中吐槽，这普通装备拿出去卖都要上万了，就这样被吃了。不过我内心还是开心的，只要装备够多，苍天圣灵的上限将会无限拔高。不过技能书能吞吗？我忽然想到刚刚爆出的技能书，谁知苍天圣灵直接拿过塞进了嘴里。吞天魔功吞入狂暴野猪技能书，获得力气2000斤，技能猪突猛进，受到词条苍天霸体影响，技能猪突猛进进阶为霸王冲锋。尼玛，还能获得技能，并且直接就是一个史诗级技能。要知道召唤兽的技能都是需要特殊的技能书才能学习，或者说召唤兽自身本身的血脉。可现在苍天生灵随意吞噬技能书也能获得技能，那成长速度肯定会大大提升。霸王冲锋，以苍天霸体之力朝着前方进行冲锋，冲锋过程不可打断。冲锋结束后，下一次攻击威力增幅400%。我震惊地看着霸王冲锋的技能效果，霸体位移增幅技能，这不直接无敌了吗？与此同时，副本外所有人都很纳闷，一个垃圾召唤师怎么可能坚持这么久？江林也不相信，他认为肯定是副本出了问题，毕竟之前就有心源卡在了虚实之间。于是他找来了校长要求检测副本，但得出的结果是并没有出现什么问题，这顿时让在场的所有人都傻了，唯独校长看着副本陷入了沉思。这小家伙不会成为第一个通关地狱野猪林的学生吧？副本内开启了真龙法身的苍天圣灵如同外挂一般，一拳一个，到现在都没看到苍天圣灵的极限在哪。此时我的等级也升到了3级，又获得了一次词条抽取次数，我默默提了口气，希望这次来个更猛的，自己可是要在1个月后的高考彻底在柳如烟那妮子面前亮相的，而且听说到时候还有直播，得让未来老丈人知道自己的潜力，不然到时候老婆都没了。下一刻，一条金色词条停留在我的面前，传说词条大五行术，可掌握天下五行，万物都逃不过五行之掌握，可执掌5地神通。我勒个烧缸，这就是挂笔吗？大五行术都抽出来了，不过这词条好像不太适合苍天圣灵，毕竟小仓被我定位成了前排，还是先留着吧，或许江林送上门的火焰之灵更合适。不知不觉间，我已经杀到了BOSS老巢，在看到野猪王后，我顿时倒吸了一口冷气，明白为什么地狱副本那么可怕了。15级领主级怪物，并且还拥有4个技能，这尼玛怎么过？恐怕5个人组队都不一定能将其击杀吧。小仓有把握吗？有点棘手，可以试试。苍天圣灵看着与他齐高的野猪王，下一刻龙吼响起，真龙法身瞬间覆盖苍天圣灵的身躯，霸权苍天霸体之力涌现在他的拳头之上，让苍天圣灵的气息再上一层楼。霸王冲锋，在获得这技能之后，苍天圣灵还是第一次用出，顿时宛若一座神山一般，朝着野猪王冲锋而去。见此，野猪王发出一声怒吼，我只听到一声震荡，眼神都恍惚了。你受到王者怒吼技能效果，进行精神判定，可冲锋的苍天圣灵却没有丝毫影响，拳头与野猪王的脑袋瞬间碰撞在一起，整个森林都为之震荡。伴随着一声惨吼，野猪王鲜血狂飙，不停的疯狂倒退，双眼中充满了不可置信，居然有人在力量上比他还要强。而苍天圣灵也退回到我旁边，有些沮丧，居然不能一拳秒了他。闻言我一脸黑线，你这也太狂了吧，相差12级就想把人家一拳秒了，这让其他人怎么活？下一刻，霸王冲锋，苍天圣灵再次冲出，拳头又轰在了野猪王的脑袋上。野猪王双眼逐渐暗淡，到死他都不明白这个召唤物怎么能免疫他的技能。恭喜你击杀了最终 BOSS 野猪王，等级提升至6级，获得3次词条抽取次数，是否抽取？与此同时，副本外已经人山人海了，众人在想着我到底什么时候出来，却见副本门口红光闪过，下一刻红光冲天，天空之上露出一排大字：恭喜职业者沈成手通地狱难度新手副本野猪灵，用时1个小时15分，获得奖励勋章野猪杀手。这红光十分耀眼，顿时让全场陷入一片死寂。接下来在所有人的注视下，我直接拿走了江林手中的技能书。就在我准备离开的时候，却被校长叫进了办公室。不过校长并没有询问我是如何通关的，只是想让我代表学校参加半个月后的交流赛，获得第1名的选手可以任意选择一件领主级的装备或者技能书。虽然我怕太出风头会让自己的秘密被其他势力给盯上，但想到多一个召唤兽就会多一个强大的战力，我还是选择答应了下来。回到家中，我连忙学了技能书火焰之灵。下一刻，召唤空间中顿时多了一个像是火焰凝聚成的人形。我连忙查看了下火焰之灵的属性面板，火焰之灵品质领主，
等级6，天赋火焰的宠，掌握大量火焰魔法，在炎热的环境中法术伤害提高50%，在充满火焰的环境中法术伤害提高100%，的确不错，怪不得那么贵。不过相比于史诗还是差远了。于是我直接将早已经准备好的大五行术赋予给火焰之灵，传说词条大五行术词条赋予成功，火焰之灵进化成五行地基。我顿时瞪大了双眼，居然进化成女的了，而且这身材这样貌，我勒个烧缸啊！随后女子来到我面前，声音充满了霸气：你就是我的主人吗？怎么听上去有点带劲啊？我挠了挠头，打开五行地基的属性面板，顿时让我倒吸了一口冷气。五行地基品质传说等级6，天赋五行地基从五行诞生的伟大存在，四人四神，天生为五行之主，掌握任何属性的法术，天生掌握五行，在处于五行的环境当中，所有法术威力提升400%。与此同时，我的耳边还响起一声提示音：您的召唤兽血脉进化成功，获得1半的能力提升。瞬息之间，我脑海当中无数各种各样的五行法术知识出现，同时身上还闪烁着五彩灵光，竟然是五行法术，牛批！这下我也成法师了。虽说只有五行地基的1半，但五行地基的五行法术可是全系的，我现在 cos 一个法师完全没问题。接下来我想到还剩下3次词条抽取机会，直接来了个3连抽。恭喜获得传说词条药神在世，传说词条斗战胜魂，传说词条窃魂之手，牛批啊！竟然连杀人书都出现了。不过这杀人书居然能叠到100层，这词条给五行地基那不是绝配吗？药神在世，等到时候有辅助召唤兽再说。斗战胜魂不用说，就是给苍天圣灵的了。我迅速分配好，依次赋予天赋。原本五行地基还在疑惑我呆愣在原地做什么的时候，忽然间就感受到自己突然间掌握了一个特殊的能力。消化完信息后，五行地基一双凤目看向我的时候充满了震惊。我看着充满威严的御姐脸，如今却一副呆愣的模样，倒是挺可爱的。只是到时候要怎么和女友柳如烟解释呢？第二天，校长让我来学校一趟，说是江林的哥哥来学校了，可以赔偿东西当做赌注，免去让江林舔了厕所的话，我当然是选择接受。如果能换取利益，舔不舔的根本无所谓。于是经过一段友好的洽谈，我又获得了3本稀有召唤师技能书，虽然都是些有缺陷的，放在普通召唤师身上没有一点用处，但对我这个挂壁来说那就不一样了。先说这个灵血护盾，消耗随意一位契约召唤兽的10%的体质状态，为召唤师形成防御护盾。如果换做普通的召唤师，第一个召唤兽的品质肯定很低，以10%的体质状态换取的护盾，那肯定没一点鸟用。但我就不一样了，我的召唤兽可是传说级别的苍天圣灵，10%的体质，我感觉10级的怪物都打不破我的护盾。至于第2本魔力链接，开启后可链接契约召唤兽与召唤师的魔力，任意一方可使用对方的魔力，这对我来说不就是蓝 buff 吗？五行地基只要有五行的存在，就能加快力量恢复，到时候我自己就是个移动的炮台啊。至于第3个倒是的确没什么用，但是可以喂给苍天圣灵啊，简直美滋滋。我看着自己这豪华的阵容，第2天一大早就来到了城北大门的防线区。我此行的目的很简单，就是野外的深渊边缘。不过深渊边缘和学校的副本可不一样，这里可是真正的战场，嘎了话那就真的嘎了。此时这里人很多，不过大多都是带伤的。我来到出口，发现这里还有任务栏，永久任务：寻找深渊边缘的污染核心，消息无误，奖励白银军功勋章，阶位千夫长。永久任务：清扫深渊生物，获得深渊核心，可凭借深渊核心获取军功积分。我一排排看下去，将几个任务的要求记牢后，我走出了防线。出城后，映入眼前的是一片荒芜，没有一点生机。于是我立马将苍天圣灵召唤了出来，朝着深处急速而去。与此同时，防线内负责镇守的刘文涛突然间看到一道身影以极快的速度朝着边缘深处冲去，刹那间就冲到了10级区域。这家伙是想找死吗？以这种手段进入深渊边缘，气息将会惊动无数深渊生物。看着监测上显示的数十个红点，刘文涛心中叹息，这家伙没救了，就算是呼叫支援也来不及了。与此同时，防线外数十只面容狰狞的怪物朝着我扑咬而来。见此，苍天圣灵正要上前，但却五行地基却快他一步。主人，看我的！下一刻，无穷火焰元素在天地当中凝聚，原本昏暗的天穹像是被大日所点亮，火焰冲天而起，将四周都照耀得通亮至极，宛若大日降临。刹那间，数十个扑咬而来的怪物全部被焚灭，连渣渣都不剩。与此同时，我的身上也连续闪烁了2次光芒，等级直接升到了8级。刚来10分钟就连升2级，深渊边缘刷级就是爽啊！而此时正在叹息的刘文涛忽然发现红点瞬间消失了，这让他直接瞪大了双眼，这也太快了吧！难不成是有天骄来了？刘文涛眼露惊喜，要是能拉进破渊军就好了。于是他连忙派人查找关于我的资料。另一边，我升了2级后，又获得了2次词条抽取次数，希望这次能来个刺客的。毕竟校长为了让我代表学校参加交流赛，而送给我的阴幽之刺还没学习。恭喜获得传说词条斩天拔剑术，传说词条逐日夸父，斩天拔剑术，一举一动之间可积蓄力量，10年磨一剑，一剑先神经，逐日夸父，夸父逐日，大日皆惊，随奔跑而至，手可触天。卧槽，一发入魂，这斩天拔剑术不就是刺客的吗？于是我连忙学习了阴幽之刺技能书，并将其召唤了出来。下一刻，一团阴影瞬间出现在我身边，阴影中隐约有一道身影，但始终看不清楚形体，仿佛天生就在阴影中诞生一般。紧接着我将斩天拔剑术词条赐予给了他，斩天拔剑术词条赐予成功，阴幽之刺进化为刺仙。闻言我连忙查看了下属性面板，刺仙品质传说等级7，天赋刺仙掌握强大无比的刺杀之术，将一门强大的剑法融入自身的刺杀之术的存在。他曾言只要时间足够，一击之下仙神喋血，于阴影中逗留，
可增幅下次攻击伤害，增幅随遁入阴影时间可最终达到500%。技能面板倒是比五行地基和苍天圣灵少很多，但关键是那赋予的词条斩天拔剑术，每次发动攻击前可积蓄力量，每1秒可增幅1%，下一次攻击伤害增幅强度无上限，出手后需再次积攒力量。无上限3个字让我晃了晃神，这尼玛太离谱了！1秒1%，伤害涨幅无上限，怪不得说时间足够仙神都杀给你看，这以后将是一张王牌，哪怕只是存1小时就有已经是接近36倍的增幅了，要是存1个月我都不敢想象。感谢主人恩赐。这时一声略带嘶哑的声音于阴影中响起，无妨，我摆了摆手，只是没想到又是个女生。下一刻召唤兽的反哺瞬间来临，只是比起苍天圣灵的肉身强大，这次先给我带来的强化反倒是敏捷上和阴影亲和，这让我眼前一亮，原本昏暗的环境如今对我来说亮如白昼。至于逐日夸父，效果很简单，随着使用者奔跑的距离，使用者的体型将会不断翻倍，直至停下。我没有犹豫，直接给了苍天圣灵，完美适配。要是其余种族的话，这逐日夸父作用真不大，体型翻倍也就那样。可问题是苍天圣灵本身就有增长体型的血脉，再加上逐日夸父，这简直就是热血沸腾的组合技啊！不过这次并没有让其升阶，看来传说之后升阶没有我想象中的那么简单了。叮叮叮，请求支援，坐标122.429，敌人25级领主级别血魔百夫长。这时我胸前的勋章忽然响起，这是出行勋章，不仅能定位，还能记录，算是临时破冤军证明，是每个出城的人都需要配备的。25级血魔百夫长，好东西啊！我记得防线的任务当中就有斩杀25级领主深渊生物的任务，奖励丰厚，更别说这血魔百夫长本身就是一个宝物。与此同时，血魔谷内一头近乎3米的巨人正在不断的攻击一个金色护罩，护罩里一个青年手握法杖，一个个火球吐出，可对巨人没有任何伤害。还有2人狼狈的在金光护罩里面吃着各种东西弥补自己的消耗。负责维持护罩的是一位女生，此时脸色苍白，我的法力快不够了。此话一出，3人脸色顿时大变，如果护罩一破，他们绝对活不下来。该死，这里居然有一头25级的领主深渊生物，他们小队也算是在深渊边缘经常活动的，算是那种特殊的赏金队伍。这附近的血魔谷处于10级到20级之间的范围，也是他们经常来的。没想到今天居然翻船了，突然冒出来了一头25级的领主深渊生物，血魔百夫长。这比起他们平日猎杀的血魔不知道要强悍多少，将他们瞬间逼入了绝境。如果不是蒋淼淼的防护罩牛批，他们早就死了。怎么办？我还不想死。别慌，我已经呼叫支援了，这里距离防线没有很远，肯定有人来救我们的。但此时外面的血魔百夫长似乎已经厌烦了，低吼了一声。原本在外围游荡的血魔听到了命令，如同浪潮一般冲击过来，这顿时让几人脸色巨变。这么多血魔冲击过来，防护罩恐怕坚持不了多久了。可就在5人绝望之际，忽然间整个地面都在震动。血魔百夫长怒吼一声，所有血魔停止了对金色护罩的攻击，全部看向了血魔谷口。难道是支援来了？这么大的动静，莫非是大部队？可听着传来的巨大脚步声，没有任何杂乱，让所有人瞪大了双眼。什么人能发出如此恐怖的动静？几人下意识地看向谷口，此时一道身躯魁梧如山岳的身影正在奔跑而来，每一步踩踏在地面上都发出沉闷而有力的回响。这奔跑的身影也惊动了血魔百夫长，他发出仰天咆哮，似乎在警告。可这巨人脚步一迈就是10多米，7、8步就已经来到血魔谷前。真龙法身，霸权，声如雷鸣，一声龙吼于天地间响起。瞬息，一个手掌如同乌云遮天蔽日，带着破空之声迅猛而至，而手掌的目标正是血魔谷。见此情形，几人脸色顿时雪白。这么恐怖的一巴掌，他们肯定没了。轰的一声巨响，巨掌落下，刹那间如同天崩地裂，一声声巨响震耳欲聋，接连不断的骨裂声、惨叫声疯狂响起。血魔谷的地面裂开深深的裂缝，整个地面都在这一掌之下颤抖。一时间，这一片地狱寂静无声。可听到巨响后，预料中的剧痛并没有出现。几人慢慢睁开双眼，发现自己安然无恙，而攻击他们的血魔百夫长已经死了。这时，几人的勋章上传来一道清朗的声音：支援结束，对象脱离险境。原来那巨人是来支援我们的。就在几人惊讶之际，这时其中一人大喊道：快看，那巨人身上有人！众人顺着手指的方向望去，就看到远处那庞大的巨人现在已经缩小了，但依旧还有3、4层楼那么高，而关键是他的肩膀上居然还站着2个人。卧槽！我一开始还以为那巨人也是深渊边缘的怪物，没想到居然是支援。可是不对劲啊，这附近有那么强大的职业者吗？那可是25级领主级深渊生物，就这样一巴掌拍死了，应该是前往第3区域的破渊军强者吧，最起码也是3阶的实力，其中与血魔百夫长较量过的稀有职业魔剑士，才知道血魔百夫长有多恐怖。自己都19级了，还是被3、2拳给击退，甚至差点重伤。这么恐怖的存在居然被一巴掌拍死了，到底是谁呢？蒋淼淼回忆自己见过的人，可谁也没有这么高的身高啊，这都不是正常职业了。这时李莹发动技能侦查了一下，脸色顿时震惊了，那巨人是召唤物。听到此话，众人还没来得及震惊，就看到那巨人正朝着他们走来，顿时让所有人全身紧绷。与此同时，我看着被瞬秒的25级领主深渊生物，心中很是惊喜，看来这逐日夸父的词条和苍天圣灵的确很配。
此时的我连升了2级，等级来到了10级，而苍天圣灵也因为等级达到10级的缘故，词条苍天霸体生效，领悟了新的技能，霸体9型中的新形态，大道中体，真是爽啊！要是同学知道我现在的等级，恐怕都要被吓死吧。接下来我将爆出来的东西全部收进了背包，最主要的是深渊核心，这才是兑换军功的凭证。深渊核心是深渊生物死后必定会出现的东西，只是我也不知道有什么作用。将所有东西收完后，我和5行地基从苍天圣灵肩膀跳了下来。高手，感谢救命之恩，我是蒋淼淼，这些都是我的队员。蒋淼淼看着充满压迫感的苍天圣灵，刚才李莹的话还在他耳边回响，这么庞大的巨物居然是召唤兽，也就是说这个人是召唤师。客气，既然大家都没事，那我就先走了。不过你们知道哪里还有类似这种血魔百夫长的怪物吗？我正要离去，忽然想到这问题，这领主级别的深渊生物也太香了，居然直接给我提供了1级半的经验，如果再多来一批，我怕是能在3天内升到20级。闻言蒋淼淼苦笑，这血魔百夫长起码都是第3区域才会出现的，这里是第2区域的边缘，正常来说第2区域根本就不会出现这东西，遇上一次能不死就已经是万幸，我们怎么可能知道还有什么地方有着领主深渊生物？行吧，那我先走了，还得抓紧升级呢。我和5行地基重新回到苍天圣灵的肩膀上，大步离去。等我离去片刻后，蒋淼淼看向李莹，刚才你怎么了？直勾勾地盯着别人，像是个痴女一样。此时的李莹神色悠悠，刚才那人你知道有多少级吗？多少？30级或者35，能秒杀25级领主的最起码也得是3阶职业者吧？不对，是10级。李莹的话像是惊雷，直接将所有人的脑袋都炸翻了。与此同时，另一边坐在苍天圣灵肩膀上的我正在整理装备，将一些白色绿色的装备全扔给了苍天圣灵，最后只剩下一个戒指，这东西先留着，说不定以后自己或许会用。随后我又看向了一本紫色技能书，技能不错，可惜我用不上，于是我直接让苍天圣灵吃掉，正好苍天圣灵最擅长用的就是拳头，但我发现苍天圣灵吃掉后并没有因此多一个技能，反而是霸权背后多了一个后缀霸权破，传说可于攻击附着一层霸体之力，被攻击者将造成200%的攻击伤害，并且附带一层破灭状态，取消治疗能力效果，目标破灭状态时间无法被治疗。主人，刚才那技能书能让我对霸权的感悟提升了一点。这时苍天圣灵开口，闻言我眼前一亮，原来是这样啊，那到时候多买点拳法让你吃个自主。我没想还会有这样的效果，这霸权破可比之前要强横了不知道多少。接下来就是抽词条了，刚刚一巴掌拍灭了血魔骨，让我升了2级，有挂不用不就等于没挂吗？下一刻，恭喜获得传说词条虚空行者，传说词条财源滚滚。虚空行者，你是天生虚空的宠，你能遁入虚空，让所有人都无法发现你的存在。虚空之力无所遁形，财源滚滚，每一个使用者击杀的目标必定会掉落相同品质的物品。这虚空行者这词条不用说肯定是给刺仙的，那小姑娘现在都隐于阴影当中呢，可相比于虚空，阴影就差太远了。这财源滚滚虽然都可以用，但最好是能将词条利益最大化，杀小怪也能有收益。要是用来清图的话，自然是5行地基是最常用的。财源滚滚词条赋予成功，召唤兽刺仙进化为虚空刺仙，我丢，刺仙居然进化了，总算是看到传说之上的等级了，后面多了个1阶，原来传说到神话还有一段距离。下一刻，熟悉的召唤兽反哺力量再次席卷我的全身，脑海中莫名的感觉到一些奇异的感觉，这就是虚空的力量吗？感谢主上恩赐。忽然间，我身边出现一道纤细的身影，是一直隐藏在暗处的刺仙，于是我连忙打开了刺仙的属性面板，虚空刺仙，品质传说1阶，等级10，天赋掌握强大无比的刺杀之术，将一门强大的剑法融入自身的刺杀之术的存在。他曾言只要时间足够，一击之下仙神喋血，于虚空影中逗留，用虚空之力增幅接下次攻击伤害，伤害最终可增幅2000%，并携带虚空的攻击，无法治愈。好家伙，这2000%的增幅是不是有点变态了？而且还携带虚空的力量，不过再怎么变态也是自己的召唤兽，太香了。而另一边，赋予词条后的5行地基并没有发生什么特殊的变化，他正想问问我怎么回事，忽然皱起好看的眉头，主人，在那边有人正在过来，感觉像是在被追杀。我不禁感叹，自己还真是好人体质啊。我本想装作没看到转身离去，毕竟如果是仇杀的话，我可不想管这些闲事。可被追杀的杨欣却说追杀他的是魔人，并且他还是江水大学的学生。闻言我停下脚步，魔人就是投靠了深渊的职业者，其实就是人间。这时追杀他的几人也赶了过来，你是谁？我们是猎魔小队，正在追杀敌人。闻言杨欣大吼，不对，他们是魔人，我是来负责调查江水大学学生失踪的人，我看到他们献祭职业者加快深渊降临，你还想继续骗人？你看我哪一处像魔人了？你无非就是想拉别人帮你挡灾，你偷了我们的装备，现在还敢诬陷我们是魔人，我亲眼见到你们献祭。杨欣冷哼一声，下一刻他手中浮现出一个机器，幸亏他有任务记录仪，见此李启正知道瞒不下去了，索性也不装了，既然这样，那只好把你们全都杀了。话音落下，他的身躯开始膨胀起来，而他的背后的人也是如此，瞬息之间就变成了一头怪物，发出桀桀的笑声。不要怪我，要怪就怪你们看到了不该看的东西。只是没想到下一刻，一道白光在虚空裂缝中闪过，裂缝所过之处空间都为之粉碎，随着啪嗒一声，一个小脑瓜子掉落在了地上，是脸上还保持着冷笑的李启正。刹那间，原本还在桀桀的魔人瞬间石化，正在绝望的杨欣见到这一幕，忍不住瞪大了双眼。好强，他不是没和李启正对过招，可是因为李启正自身的等级，再加上魔人的特殊以及其余人的围攻，让他只能狼狈逃跑。
可现在居然一招被秒了。但杨欣很快大声提醒道：“小心，魔人的生命力很顽强。”随着杨欣的话音落下，那无头尸首忽然间开始升腾起黑雾，地上的脑袋重新汇到了无头尸体上。该死！他不相信这么恐怖的攻击能再出现一次，但下一刻只听到一声吼叫：“霸权！”只见一个庞大的阴影瞬间袭来，砰的一声巨响，李启正刚刚才复活的身体瞬间变成了渣渣。见此，杨欣又懵逼了，这可是22级的魔人啊！魔人就是投靠了深渊，得到了深渊赐福和庇护的职业者，他们与深渊生物没有什么不一样，甚至有些强大的魔人比深渊生物都要强，并且在深渊边缘，魔人还会享受那属于深渊生物的伤害减成。可现在居然2招就被秒了，他甚至都开始怀疑眼前的一切是不是临死前的妄想。都杀了吧！我微眯着眼睛说道，因为这的确是魔人，并且我发现刚才杀了那人之后，居然还能获取经验。这时其余的魔人见到老大一瞬间就被秒了，二话不说转身就想跑，可下一瞬间一根根藤蔓破土而出，将想要逃跑的血魔全部束缚。紧接着一条条火龙凭空而现，瞬间将藤蔓里面的血魔全部化作灰灰。接连不断的经验提示声随之响起，让我的等级瞬间升到了11级。魔人的经验也很丰富的嘛，这让我很是欣喜。随后我看向满身是伤的杨欣，小鸡，帮他治疗一下。闻言，地基手指一点，一股青色的光芒落到杨欣身上。杨欣瞬间愣住了，因为地基在使用技能后，他居然有提示：召唤师所属召唤物5行地基，对你使用技能亲递 N 次，恢复速度大幅度提升，24小时内自身恢复效果提高500%。这么变态的技能，而且这么美的女人居然是召唤物，杨欣都忍不住想要爆粗口了。他们为什么要追杀你？被治疗后的杨欣气息平稳了很多，他拿出一块牌子，上面写着“武下”2个字。我是江水大学的大2学生杨欣，我找到了深渊边缘第2区域的污染核心，魔人在捕捉职业者进行献祭，让深渊生物更快降临。我必须要马上回去找救兵。献祭污染核心，我仔细的捕捉到了关键信息。我记得在破渊军的任务上就有一个寻找污染核心的任务，那奖励可是直接奖励军衔。不过献祭又是怎么回事？我忽然想到那25级的血魔百夫长，莫非就是因为这样才会出来的？这是深渊边缘的第2区域，你应该知道深渊边缘被划分成了5个区域，你知道这是为什么吗？不知道。我摇了摇头，老实说我也觉得很奇怪，难道深渊生物入侵还要划分一片片区域吗？为什么第1区域的深渊生物就比较弱，越往后的越强呢？深渊生物又不是那些炼级区，因为深渊之力，污染核心其实就是每一片区域的深渊之力通道，越往里面深渊之力越大。而现在那些魔人是在打算献祭，让第2区域的污染核心扩大。做个类比就是，区域编号越大越接近深渊，如果魔人将区域2的深渊之力浓度变成5，那么第2区域就会变成另外一个释放能量的核心。所以现在必须要回去搬救兵。我刚才侦查过，他们最起码有接近30级的，而且数量很多。听到这我眼前一亮，30级，而且数量很多，这经验不就来了吗？现在我足足有3个召唤兽，并且个个都有挂。30级的魔人算个锤子，那可都是经验和军功啊！带路！我的话让正打算离开的杨欣愣住了。不是，那可是有30级的魔人啊！我们还是回去搬救兵吧。你不是有勋章吗？在必要的时候可以通知破渊军。我在之前已经发现第2区域出现了25级的血魔百夫长，等你回去搬救兵，可能他们的献祭早就完成了。可杨欣咽了咽口水，见此我紧皱眉头。你要是不敢去，那就给我位置，好吧？我跟你去。杨欣决定跟着我这个大腿冒险一次。随着杨欣的带路，我发现空气中的黑雾越来越浓郁，地面上的泥土也越发的漆黑。话说你是什么学校的呀？那么厉害，肯定是武下大学的吧？那女子是你的召唤兽吗？其实我也蛮强的，在学校也算是知名人物。话说你现在多少级了？肯定有20级以上了吧？杨欣放松了心情之后，嘴巴就开始叭叭叭的说话了。我揉了揉眉心，你稍稍安静一点，我都后悔带上你了，而且我才11级，还要准备高考呢。闻言，杨欣脑子嗡了一下，你才11级？他记得当时我身上还亮了一道升级光芒，也就是说当初将那魔人杀死的时候，对方才10级。尼玛，这是什么10级？杨欣顿时充满了挫败感，自己都18级了，在战力上居然还比不上10级的，你还要准备高考？现在的高中生有谁比得上你啊？我瞥了他一眼，有没有人说过你真的很多话？你现在告诉我你是怎么发现那地方的？我一边看着抽出来的词条，一边询问道。地岩亘古体，传说万火之地，可吞天下一火，控天下一火，掌握的所有火焰威力大幅度提升，每5级可吞噬一种异火。我见到这词条，二话不说就给了地基。地基本身从火焰之灵进化而来，虽说现在5行接掌，但地基就是更喜欢用最为爆裂的火属法术，加上本身的装备以及这地岩亘古体，要是真的全部爆发出来，我都不敢想象会有多恐怖。地岩亘古体词条赋予成功，下一刻5行地基顿时瞪大凤目，他再次感受到自己体内涌现出一股庞大至极的力量，已经让他有点压制不住了。来自主人的力量快要将他塞满了。5行地基进化成功，当前等级传说1阶。与此同时，我脑海中也涌现出无数对火焰掌握的信息，甚至浑身都开始有一股火焰在游荡，洗涤我的全身，让我身上的气息忍不住升腾而起。见此情形，杨欣既懵逼又惊讶，这又是怎么了？你让高考那些人还怎么玩？我心中也是很感叹，自己的卦实在是开太大了，靠着词条就能让召唤兽不断升阶。原本身为召唤师我就是个弱点，可现在我的实力比同等级的其他职业还要强。杨欣听到我的问题后，脸色有些严肃，开始从自己接任务说起。但听了10分钟，我才听到杨欣说到深渊边缘，这让我小脸一黑。麻烦说重点，这女的长得倒是挺好的，怎么说起来小嘴巴巴巴的不停呢？很快在女孩的带领下，视线中出现了一座寺庙，看上去阴气森森的。见此，我对着身边的空气说道：“小仙，去看看里面有没有被绑着的活人。”闻言，杨欣还在疑惑，就听到一声清脆的回应，让杨欣
浑身一震，自己居然没发现这附近还有人。杨欣身为刺客，对于同样是刺客类型的隐秘极为敏感，因为如果敌人同样是刺客类型，你发现不了对方的隐秘，那将是降维打击，甚至说不会有任何反应的时间，敌人的匕首就会割断他的喉咙。不是，沈城到底是怎么培养的？这3个召唤兽一个个都不简单，难道沈城是什么神豪家族吗？可他记得没有什么大世家是姓沈的呀。召唤师本来就是烧钱的职业，在前期能培养起来一个召唤兽就是极强的战斗力了。沈城居然有3个，而且怎么感觉每一个都有秒杀自己的实力？这尼玛，难道召唤师还有别的隐藏玩法？与此同时，防线内，刘文涛听到我用紧急通话传回来的信息，而且还有杨欣的信息，并且还牵扯到了污染核心和陷阱，这让他决定立刻带人前往。这边负责前去探查的小仙已经回来了，主人，里面只有很多人跪在地上，并没有绑着的人。那就好，没有人之内不就好办了吗？下一刻，我大手一指，小鸡，用你最强的法术将那里给灭了。什么拉扯？我喜欢直接放大，先轰炸一遍再说。闻言，地基穷手轻点，下一秒，整个天地的五行之力在此刻都瞬间被五行地基吸入体内。你的召唤兽五行地基使用技能五行地血，五行法术伤害加成300%，持续20分钟。只见地基的气息瞬间爆发，气冲云霄，地岩亘古体，焚天第一变。你的召唤兽五行地基使用技能焚天第一变，火属性伤害加成500%，持续10分钟。话音落罢，地基周身涌现出一股股金色火焰，仿佛成了一尊火焰神女。焚天火莲，随着地基一声令下，无穷的火焰焚烧而起，逐渐凝聚成一尊庞大无比的火红莲花，仿佛这里多了一轮太阳，将四周普照。杨欣在看到的第一眼，浑身肌肉都开始忍不住打颤。这尼玛是11级能弄出来的攻击吗？他小小的心灵受到了极大的震撼，而寺庙当中的人似乎也感受到了天地的异变。怎么回事？居然有接近5阶的攻击！该死！所有人发动攻击，将这火莲彻底破灭掉。为首的是一个披着黑色长袍的人，只见一道道黑色雾气被他调动，瞬间化作一个巨大的黑色手掌，朝着火莲猛地拍了过去。可没想到这雾气大手在接触到火莲的一刹那，顿时像沸水烧开了似的，嗤嗤声不断响起。怎么可能？蔡明看到自己的深渊之手居然毫无反抗的力量，下一刻他周围忽然被黑雾所覆盖，深渊赐福，阿萨米之怒。随着道道增幅法术出现，原本即将溃散的深渊之手再次凝实，疯狂与火莲对抗，但依旧挡不住这恐怖的火莲，让蔡明脸色更为苍白。怎么可能？还不快动手！闻言，背后的魔人仰天咆哮，全部直接开启魔化，正要动手，就看到一朵差不多但只是小了一点的莲花也飘了出来，轰的一声，恐怖的烈焰再次升腾而起。见此一幕，杨欣咽了咽口水，他已经不知道如何形容自己心中的震惊了，只能抹着额头上的汗水。这种攻击居然能发2次！下一刻，整个天地都闪烁着恐怖的红光，前后不过一息，原本就在尽力抵御第一朵火莲的蔡明瞬间被恐怖的火焰所融化，甚至连惨叫都来不及叫。背后的魔人、寺庙都如同放在烈日之下的雪糕一样悄然融化，最后只剩下一个祭坛。同一时间，正朝着这边赶来的刘文涛脸色焦急，忽然间他猛地抬头，满脸惊恐。那是什么？背后跟随的人也顺着他的视线看了过去，也全都亚麻呆住了。那是什么情况？这种恐怖的攻击，难道有5阶职业者来了？这一项也太恐怖了吧！他们看到了天空在燃烧，原本常年昏暗的深渊边缘在这一瞬间，像是回归了深渊还没入侵时一般。刘文涛双眼震动，到底是谁在出手？而他看向那火焰升腾而起的方向，正是沈城所说的方向，但他现在甚至不敢过去，只能静静地看着远处的火莲燃烧殆尽。这时他身后的一个法师咽了咽口水，说道：“这起码是4阶，甚至是5阶，而且还是职业极其厉害的法师才能释放的技能。最近有什么强者来深渊边缘了吗？”刘文涛眼神复杂，可惜勋章只能单方面传递信息。那爆发火莲的地方到底是不是沈城在的那个地方？难道是方圆那老家伙来了？可方圆不是风系法师吗？怎么可能掌握这么强大的火系法术？如果不是的话，那这掌握如此强大火焰法术的人到底是谁？与此同时，寺庙不远处，杨欣一脸不可思议地看着已然被夷为平地的寺庙，忍不住咽了咽口水，看着还漂浮在天空中的地基，这你告诉我是11级？不对，现在是13级了。刚才沈城的身上又有2道升级光芒闪过，在见过沈城之前，如果有人告诉他有人在1阶的时候能爆发出那么恐怖的力量，他只会嗤之以鼻。但现在真的发生在他面前的时候，他只会脑子宕机。兄弟，你这挂哪里买的？我也没想到自己会直接连升2级，这种感觉还是蛮爽的。他们说到了10级之后，经验获取将会比起10级以前慢很多很多。有人1级升到10级可能需要1个月，但从10级升到20级可能需要1年。最主要的是又有2条词条能抽了。而后我看着地上爆出来的装备，让我很是欣喜。果然财源滚滚，这词条用在地基身上是最好的选择。将所有东西塞进背包后，我看向最后留在寺庙当中的东西，那是一座祭坛，表面上刻着繁杂的符文，而祭坛的中心漂浮着一颗晶体，其水晶内部蕴含着一团浓郁至极的黑色能量。在看到这东西的第一眼，我就从心底里面产生了厌恶，甚至是生理上的厌恶，那就是污染核心。这时杨欣说道，他现在也知道了，之前失踪的学生恐怕就是被当作祭品来提升这污染核心的品阶，来打开更多的深渊之力。可是要怎么拿走呢？这我不知道。闻言杨欣有些尴尬，主人，我感觉我能吃了它。这时旁边的苍
苍天圣灵忽然开口：“是。”我摇头拒绝，这深渊的东西还是不要乱吃。虽说我不担心苍天圣灵会背叛，可万一苍天圣灵被深渊盯上了，亦或者说苍天圣灵肯定会成为我的主战召唤兽，身上有深渊气息的话，谁知道会不会有人借题发挥？我也不知道自己召唤兽带上深渊气息会怎么样，到时候问问柳如烟这妮子。我这才想起来，我还有一个恶魔术士的女朋友，我记得恶魔术士这职业好像和深渊有点联系。现在这东西还是暂时先交给破渊君吧。而就在这时，远处一道道身影出现，顿时让我一阵警惕。但旁边的杨欣很快就看清楚了为首的是谁，是刘营长。见此，暗中的刺仙停止继续覆盖虚空之力在自己的剑上，天空中的地基也散去了手中的法力，苍天圣灵也平缓了自己刚刚调动的气血。这的确是4阶才能造成的伤害。刘文涛来到这里后，看到还在散发着热浪的区域，忍不住咽了咽口水。虽然他一眼就看到了那祭坛以及污染核心，但他更关注刚才爆发出异象的人。刚才那火莲攻击你们看到了吗？刘文涛以为沈城他们也是刚赶来没多久，但杨欣接下来的一句话让在场的所有人倒吸一口冷气。看到了，是沈城的召唤兽弄出来的。杨欣想到那近乎焚烧一切的力量，就连他自己都没发现自己的声音带着些许崇拜。等等，你说什么？是沈城弄出来的？刘文涛愣住了，他猛地看向了我。见状，我点了点头，承认自己的实力肯定隐藏不住，毕竟之后我还要露脸的。像不久后的交流赛，我只有一步步证明自己才能和如烟站在一起，毕竟让未来岳父认可还是一件蛮艰难的事情。牛啊！刘文涛都忍不住爆粗了。闻言，众人也都瞪大了双眼，互相看出了彼此的惊讶。一开始他们还以为是4阶或者5阶职业者弄出来的攻击，现在告诉他们居然是沈城的召唤兽弄出来的。这尼玛，什么召唤兽能爆发出4阶的攻击？这时，刘文涛忽然问道：“沈城同学，你对破渊君感兴趣吗？”感兴趣。我毫不犹豫地点头。我来深渊边缘就是为了这事情，因为我的父母本身就是破渊君的一员。我的直接让刘文涛愣住了，但他还是提醒了一句：“破渊君可没那么简单，我们是面对深渊入侵的第一线。”我知道，因为我父母就是破渊君。闻言，刘文涛忽然想到了什么，姓沈，破渊君，2夫妻，难道你是沈浪的儿子？刘文涛的脸色突然凝滞，思绪回到了永远站在第一线的沈浪以及他的妻子木林身上。没想到你都长不大了。刘文涛的笑容少了许多客套和官方，多了几分亲切。文涛叔，那这污染核心怎么带走？我也是打蛇随棍上，没有叫刘营长那么官方了，而是直接叫上书。这需要比较特殊的收容装置。这时走上来一个人影，他手中拿着一个容器，只见他走到祭坛之上，原本还在中心漂浮的污染核心像是受到了什么吸引，顿时朝着容器而去，一下就被吞入其中。涛叔，那是什么？见状我很是惊奇，那是虚空核，是用虚空石打造出来专门收纳污染核心的，剩下的等我们回去了再细说吧。防线内，这次发现污染核心的是你们2人，具体的功劳怎么分配，你们自行，全部功劳都是沈城的，我就是带了一下路。闻言，杨欣摇了摇头，如果不是沈城，他早就死在了魔人追杀之下了。行，我知道了，你们先休息一下吧，明天再开始受训。闻言我点点头，也不急这一时，先抽奖，再拿2条刺条再说。对了，我背包里还有很多深渊核心，能一起清算吗？可以，我带你去军需处吧。既然你不想休息，那我让军需处准备下，让他们准备白银勋章。与此同时，军需处中从深渊边缘回来的人议论纷纷，都在说着深渊边缘遇到的事情和怪物。当初我们遇到了25级的领主深渊生物血魔百夫长，幸好有个巨人帮了我们，才幸免于难。知道血魔谷吗？就是那巨人一巴掌拍碎的，那么厉害。众人一片惊呼，纷纷议论道：莫非是唯一职业神话巨人？不过无论什么职业，能一巴掌灭掉血魔谷，肯定是什么4阶或者5阶的大佬吧。闻言，蒋淼淼嘴角泛起一丝笑容，他只是一个9级召唤师的召唤兽。此话一出，顿时引起在场所有人的嘲笑。怎么可能？一个9级的召唤兽一巴掌能灭掉25级的领主深渊生物？只怕是别人没有展露等级吧，或者有什么道具和装备。这时，蒋淼淼的余光忽然瞥到一个熟悉的人影，那不是沈城吗？闻言，众人都朝着蒋淼淼的目光看了过去，就看见一个稚嫩的年轻人，以及身边一个长相绝美的女人。这人什么来头？难道是什么大家族的嫡子？居然能让营长奉陪？但下一秒就有人帮他们解答了，他就是那个9级召唤师，一巴掌拍死25级血魔百夫长的人。不过现在好像已经升到12级了。此话一出，所有人皆是一惊，引起一片轰动。另一边，我将背包里的深渊核心全都拿了出来，让所有人都愣住了。刘文涛也感到很不可思议，这才进去多久，居然杀了这么多深渊生物？难道是一窝一窝杀的吗？最后统计出来的结果让所有人再次震惊：0阶46颗，一共230军功；1阶113颗，一共1130军功。所有人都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这可是100多个深渊生物啊！对了，还有这个，我拿出那25级领主血魔百夫长的核心，这东西我留着也不知道有什么作用。见状，文员小心接过，拿特殊仪器验证了一下，嘴巴顿时张大，这居然是2阶领主级别的深渊生物核心，这尼玛也太离谱了！这东西起码得500军功吧？最后经过统计，文员说出了一个哪怕是2阶职业者都不太可能达到的军功数值，1960军功。众人全都懵了。这时，刘文涛从旁人手中接过一个盒子，里面是一枚勋章。为了表彰沈城同志为破渊军做出的贡献，发现了魔人献祭职业者提升污染核心的阴谋，解决了深渊边缘第2区域的污染核心，特此颁布白银破渊勋章给沈城同志。我还没什么反应，但其余人却像是炸了锅一样，只要在防线待久了都知道白银勋章代表着什么，而且还完成了污染核心的任务。离谱，那东西不是起码3阶的人才能完成的吗？等我和刘文涛离开后，军需处的讨论声不仅没有减少，反而越来越大。随着人们口口相传，越来越多的人知道有
个一阶的狠人，有着极为恐怖的召唤兽，甚至以一阶之身秒杀2阶的领主深渊生物。深城一中，刘文涛将我的事情一一告诉了我的校长，这让他听得一愣一愣的，直到挂断电话，他都还没缓过神来。好小子，一个还没毕业的高中生居然拿到了白银勋章，他忍不住哈哈大笑起来，已经能想象到那些老朋友看到沈城实力后的脸色。与此同时，另一边回到休息室后，我抽起了词条，恭喜获得传说词条至尊骨，传说词条饮血狂热，至尊骨天生至尊，内蕴3大神通，为修炼而生，为万古而行。饮血狂热，击杀敌人可汲取鲜血恢复体力，越战越强。这2个词条不用说都是极其适合苍天圣灵的，在我现在的召唤兽当中，也就只有苍天圣灵更需要体力。我对于苍天圣灵的定位是战士、坦克等等，尽量逼近全能型，能随时弥补任何空缺。况且这苍天圣灵的原型山岭巨人可是柳如烟送给我的，算是我和柳如烟感情的见证。至尊骨词条赋予成功，饮血狂热词条赋予成功，苍天圣灵进化为苍天至尊，当前等级传说1阶。我看着苍天至尊豪华至极的面板，这要是拿出去的话，恐怕会亮瞎一堆人的眼吧，太逆天了。不过苍天至尊的体型实在太大了，如果是城市遭到了袭击，就不能将其召唤出来了，到时候等于就减少了一个战斗力。看来得找找有没有能缩小身体的技能。于是第2天我就回到了城里，我先来到了典当行，把我的装备和材料给处理了，因为我需要钱买东西。然后我回到家，用手机打开一个特殊网站，直接开启疯狂买模式。买完东西后，校长方圆给我打来了电话，说是政府新开了一个公共副本，限定10级到20级，目前很多难度还没人通关，通关的话会有手通奖励，问我有没有兴趣。听到有奖励，我二话不说直接应了下来，奖励不奖励的无所谓，最主要的是我这人闲不住。于是第2天一早，我就来到了那名为研磨裂谷的公共副本传送入口。因为是公共副本，这里有很多职业者都在吆喝，打算刷一刷副本的记录。目前普通和精英的已经过了，只剩下困难、噩梦和地狱3个等级没人通关。只是我刚准备进副本，就看到了一个熟人，江林的哥哥江莹。不过此时的江莹没有丝毫之前的孤傲，反而满脸烦躁。你们都是废物吗？那个技能有那么难躲过吗？旁边的4人脸色通红，但也不敢说什么。这次我们好好配合，一定要拿下来。江莹看向副本入口，正要带人进去，就听到一声带着些许嘲讽的声音，说的好像你能打破记录一样。闻言，在场的所有人都看向来人，顿时议论纷纷。是柳家的柳白，我听说昨天他们就尝试过困难级别的了，不过还是失败了，不知道今天有没有把握。听到是柳家的人，我放眼过去，虽然和柳如烟谈了3年，可我对于柳家的了解还是蛮少的，甚至都没见过柳家的人。不过我倒听说过柳白，柳如烟的堂哥，也是目前柳家对外的负责人之一。此时的柳白抱着凶战声道：“我只是来警告你，你们最近的动作给我干净点，还收集我妹夫的资料，谁给你的胆子？”闻言我一脸懵逼，妹夫？江莹也冷笑道：“沈城怎么就成了你们家妹夫了？一个泥腿子也能进你们家？你们柳家也太堕落了吧？不然呢？我妹子喜欢就行。不过我怎么听说你弟弟也喜欢我家妹子，而且好像还争脸面打赌输了，要吃遍全校的厕所呢？”闻言江莹脸一黑，该死的沈城，还有江林那傻子，输了技能输就算了，现在还丢脸丢到其余人眼中了，这不是江林那傻子哥哥吗？这时另外一个我熟悉的人也出现了，是我的好兄弟王迅。难道你们王家也要掺和到这里面？你说的什么鬼话？沈城是我的兄弟，你算老几？王迅冷哼道。这时忽然间他的视线扫到了一道熟悉的人影，那不是沈城吗？见到被发现了，我直接走了过去。你怎么来这了？见到我失踪几天后突然出现到这里，王迅有些疑惑。我来刷副本啊。刷副本？这可是10级的呀。他知道沈城身上肯定有特殊的地方，不然当初怎么可能靠山岭巨人就通关了地狱难度的野猪灵？但也不至于已经升到10级了吧？要知道他也才7级，还是家里面花了大价钱，避免经验惩罚不断让他刷副本。我已经12级了。12级？闻言王迅顿时瞪大了双眼，在场的其余人也都愣住了。刚才对话他们也听到了，这个人就是深城一中的沈城，不仅和3个家族扯上了关系，而且他居然已经12级了。他们不是才刚觉醒没多久吗？这公共副本很重要吗？怎么那么多人都来了？看目前的情形，这副本应该涉及的东西不小，不然不可能连柳家和江家都来了。这副本记录对个人没什么影响，但对于各大家族和组织来说，影响着政府的扶持。柳家这段时间听说药剂原料来源受到了影响，他们想要在深城开拓一块地方，应该就是为了那地方来的。那你呢？我们家是另外一回事，为了航运，而江家应该是打算把那块地抢下来。原来是这样啊！我摸着下巴思考，如果柳家需要的话，就凭柳白的那一声妹夫，噩梦和困难的记录倒是可以给柳家，王家给困难也行，反正对我个人来说没用。要困难记录吗？我带你们刷。我看向王迅笑道。闻言王迅愣住了，不仅是他愣了愣，在场的所有人都愣了。刚进副本，一股热浪扑面而来，但下一刻清凉感瞬间蔓延我的全身。以我现在的身体强度和对五行的抗性，这点热浪对我来说就是小意思，反而还让我多了一个 buff。灼烧，处于炎热环境中，火属性能量攻击伤害减少40%。这时，2头浑身充满着火焰的怪物出现。见此，我点开属性面板查看了一下，岩浆兽，等级16级，技能火焰头锤，灼烧光环，的确不错呀。怪不得就连江家带领小队都需要尝试那么多次，这灼烧光环的威力还是蛮强的。我感受到这岩浆兽接近的时候，就连我的火抗程度都感受到了热浪，更别说其余人了。但仅此而已了。小鸡、小仓，动手吧！说罢，原本还是小不点的苍天至尊瞬间解锁，恐怖的气息也在肆意宣泄。只见2个岩浆兽
手还没来不及动用技能，一个巨大的拳头瞬间落下，直接将其砸成了粉碎。冲！我没有浪费时间，动用五行大盾朝着远处的大峡谷冲去。与此同时，地基漂浮在空中，无穷的火焰在他手上凝聚。苍天至尊也跟在我的身后奔跑起来，在奔跑的同时，身形开始疯狂变大，惊动了一路上的怪物。但他们刚刚感觉到，就看到一个大巴掌拍了下来，什么岩浆兽、熔岩兽，在这大比斗下直接粉碎。而且苍天至尊和地基也很会配合，一人清扫一边，副本上的怪物甚至还没露头就被直接秒了，瞬息就到了第一阶段的尾端。只见一头红色的巨大蜘蛛出现，见到我们到来后，在疯狂的咆哮。但下一刻，跟在我身后的地基伸出手轻轻一握，周围浓郁的火焰属性顿时被地基全部吸走。有大五行术和地岩艮骨体词条加成的地基，在这充满火焰因素的地方，那就如同是至高无上的女帝。刹那间，一个充斥着火焰的大手将这蜘蛛一把抓住，然后猛地一拧，我甚至都没看清这蜘蛛的属性就被秒了。主人，继续吧，不会有任何生物能拦住你的道路。我点点头，继续驾驭五行大盾，越过岩浆平原，进入了熔岩喷泉。这熔岩喷泉区域比起岩浆平原更为离谱，要是一个运气不好被喷中，那这条命就撒有拉拉了。于是我连忙催动灵血护盾，顿时一个晶莹剔透的护罩将我全身笼罩，这是苍天至尊10%的气血所化。我看着那近乎半米宽的护盾，嘴角露出微笑。这岩浆先把我的护盾打破再说吧。我甚至都无需顾及那喷吐的岩浆，朝着深处快速冲去。与此同时，苍天至尊在不断奔跑的途中，身形已经接近了20米，一眼望去那就是一栋楼。那些怪物在苍天至尊眼中就如同蚊子一样，一巴掌一个，跟完似的，毫无压力的就来到了第二阶段的末尾。只见一头庞然大物正要从岩浆湖里面一跃而出，但有一个巨手比起它更快，朝着岩浆湖猛地一按，轰的一声巨响，熔岩巨魔顿时一阵猛逼。发生什么事情了？怎么自己刚出去就被一巴掌给摁回来了？但下一刻，恐怖的力量在疯狂粉碎他的全身，甚至连他的熔浆都无法庇佑他。第二阶段的熔岩巨魔头甚至还没露头就被秒了。而此时的我也已经来到了第3阶段，这里异常的危险，就连江家攻克了那么多次都没找到克制的方法。但对于我来说 ，boss 不 boss 的没啥区别，更别说是困难难度的。我进入炎魔峡谷后，一头恐怖的火焰巨兽从峡谷的中心冒出，声音如钟：“该死的凡人，你居然敢杀我的属下！放弃吧，伟大的君主在庇佑着我。你是……”下一刻，一朵红莲出现，与此同时，覆盖大半个炎魔峡谷的巴掌也随之而下，将莲花当作球一样，一巴掌强行摁了下去。与此同时，外面无所事事的人时不时瞄一眼副本旁边的一个石碑上。下一刻，卧槽，记录出现了。闻言，所有人的目光都看了过去，只见上面出现一条信息：生成1钟3分12秒。所有人都傻了，不是哥们，怎么你困难级别的记录比普通级的都要快？而且副本真的能压缩到5分钟以内吗？5分钟，就算没有任何怪物，光跑图都来不及吧？卧槽，沈哥牛啊！王迅回过神来，这才发现他哥就是一条好大腿。而集合了一个战队的江家和苏家都还没出来，就连他们王家特意打造的战队，可能现在连第1阶段都没解决呢。于是我刚出副本，王迅就连忙跑了过来：“沈哥牛啊，怪不得你能有校花女友，可恶啊！虽然是兄弟，但真的羡慕啊。”说了，包过的老弟。闻言，旁边的地基瞥了我一眼，怎么说的自己好像努力了一样。不过算了，主人喜欢就行，这应该就是小说里面的装逼吧。不过话说，沈哥你是怎么解决最后的那炎魔将军啊？听到这问题，所有人都好奇了。不是说最后的 boss 有一个召唤小弟，而且还有全方位攻击的大招吗？甚至说如果不在限定时间将其斩杀的话，炎魔将军还会开启第2形态，整个炎魔峡谷都会流淌岩浆。如果不会飞的话，基本凉了。炎魔将军，闻言我愣了一下，我好像都没看到炎魔将军的属性和技能，就被地基和小仓的联合技直接给拍死了。就正常打吧。闻言众人都懵了，大哥，你要不要听一下你说的什么？什么叫做正常打就行？王迅挠了挠头，难道沈哥你没见到炎魔将军？不太可能啊，我听说大部分人都死在炎魔将军的手中了。众人也是疑惑，怎么听沈城的话好像跟没见过炎魔将军一样？难道副本还有速通方法？不会是有什么办法？众人开始议论纷纷，但我下一句话直接让他们沉默了。我见到了呀，但直接死了，我属性都没看清楚，哪知道他有什么技能？不过还是费了一点功夫的，起码让我的2个召唤兽用出了大招。闻言，王迅嘴角抽了抽，忍不住打量了一下跟在我身边的2个人，一个像是个小孩似的，而另外一个，王迅收回视线，太美太炙热，他都不敢看。于是接下来为了帮王家拿到记录，我带着王家的人重新进入了副本。2分半后，我和罗素出来了，而众人都尚未反应过来，就看到记录石碑上刷新了王氏商行2分34秒。卧槽，沈哥你是真的牛批，我拉着尿的功夫你就搞完一个副本。王迅看着2分半的记录哈哈大笑起来。不过沈哥是怎么做到的？王迅看向了罗素，但罗素此时好像还没缓过神来，我也不清楚。一进去我双眼就被白光笼罩住了，没多久就听到通关的声音。闻言众人无语了，这尼玛说明沈城第1次破纪录根本就没用力，就只是为了证明自己能通关。这罗素真的纯挂件啊，说句不好听的，就算是沈城带条狗都能破纪录。卧槽，这副本也太难了吧，怪不得江银那家伙那么久都没破。这时5道身影出现，为首的正是柳白。可当柳白的目光飘到石碑的时候，整个人顿时愣住了。只见属于王氏商行的记录明晃晃地挂在上面，要知道这记录石碑只要没有被破，这记录就会一直在上面，并不是为了装逼，而是能给势力带来实质性的好处。像江家、王家、柳家，他们的核心成员的确是用血脉联系的，可像培养战队、工会、商行等等，肯定是需要招揽其余人的。很多比较强的职业者，或者说有天赋的人，也会根据势力强弱来进行考虑。而挂在这记录石碑上，只要是见到石碑的都能看到你势力的名字，这相当于就是一种广告啊。妹夫，求
求带带。此时柳白一脸黑笑的来到我身边，果然妹子的眼光就是高，可以，不过手通奖励只能我拿，那自然，生意是生意，交情是交情。妹夫，要不你带我进去吧，我也想学习一下通关思路。没问题，听到我答应了下了。柳白连忙跟着我走进了副本。5分钟后，柳白一脸懵逼的从副本当中走了出来。原本还在议论应该要多久的众人也沉默了，这的确慢了，但也没慢多久。问题这是噩梦级别啊！记录石碑上，苏家5分11秒，真的牛啊！这沈城到底是怎么通关的？不过现在还能包刷记录的吗？这其余人还玩鸡毛啊！噩梦级别5分钟，这尼玛还是人吗？这次感谢妹夫了。柳白也不知道怎么说了，他只知道自己一进去视线就已经被白光覆盖。不过因为是术士的原因，他比起罗素感知更强，感知到了其实自己是在快速移动，而他也看到了自己身上应该是被施加了一个叫做5行大盾的技能。但这尼玛速度也太快了吧！他终于明白为什么沈城的记录能压缩到5分钟以内了，这完全就是全程用速度在奔袭，而怪物应该是交给了他的召唤兽解决，待会再聊。现在我去弄地狱副本，地狱副本应该没那么简单了。好，闻言柳白点点头。现在看沈城越看越喜欢，自己妹夫也太尼玛强了。在众人的视线当中，我再次进入了副本。刚进去我就觉得不太对劲，因为热浪也太离谱了，就连我的抗性都感受到极其恐怖的炎热。下一刻，8头近乎6米的岩浆兽出现在我的视线当中。见此，我连忙查看了下怪物的属性面板。岩浆兽等级20，技能火焰头锤、灼烧光环、研磨血脉、深渊赐福，处于火焰环境中，全属性提升20%，并且可以转化为火焰状态。物理伤害减免40%，处于深渊庇护状态，受到的攻击伤害削弱20%。这是深渊生物吗？看完岩浆兽的信息后，我发现了不妥。物理减免，伤害削弱，再加上自身的 buff， 难道这副本会成为深渊边缘？不然为什么会有深渊庇护状态？小鸡小仓，不要留手，刺仙，在必要的时候立刻动手。我感觉到这副本有点不对劲，想着只能尝试着迅速通关，然后赶紧出去为妙。下一刻，苍天至尊解锁了自己的全身形态，朝着那8头岩浆巨人冲去，而我与地基并肩而飞，同时开启了魔力链接和灵血护盾，免得自己被秒了。不过在飞行的途中我也没闲着，因为刚刚刷了几次副本的缘故，此时我的等级已经升到了14级，还有一次词条没抽取呢。下一刻，恭喜获得传说词条瞬域影杀印。瞬域影杀印，每一次利器攻击可以在目标身上留下印记，印记可无限叠加，每一层将提高目标所受到伤害的10%。一瞬间引爆后，使用者将会无法选定，瞬间造成下一次攻击，并在原地留下阴影，可随时回归。刺客的吗？正好这次副本发生了异变，恐怕刺仙也要动手。因为虚空行者和斩天拔剑术，我一直是将刺仙定位成爆发流的刺客，但再加上这词条，刺仙就能成为持续爆发流刺客。瞬域影杀印词条赋予成功，发现虚空行者与瞬域影杀印可进行融合，是否融合？我没想到词条也能融合，难道2条传说词条还能融合成更为高阶的？于是我毫不犹豫地选择了融合。恭喜融合成功，获得传说1阶词条虚空影主。虚空影主，存于虚空的王者，虚空也只是他的影子，他无时无刻无不存在虚空之中，虚空之力也将是他的仆从。恭喜虚空刺仙进化成虚空影主刺仙，您的召唤兽血脉进化，您可获得1半的能力提升。下一刻，熟悉的感觉再一次涌来，我甚至感觉到自己已经感受到那冥冥中的虚空，似乎只要自己想的话就能遁入其中。感谢主上恩赐，感受到自己脑海当中出现那属于虚空之力的用法，让他的刺杀之术更上一层楼。他将会化身利剑为主上斩灭一切敌人。他在等待主上用到他这把剑的时候。于是我查看了下刺仙的属性面板，虚空影主刺仙，品质传说2阶，等级14，天赋虚空影主，可用虚空之力增幅接下次攻击伤害，伤害最终可增幅2500%，并携带虚空的攻击，无法治愈，每次攻击将留下虚空印记，可主动引爆一层虚空印记，增幅伤害30%。见此我点点头，这样就更有把握了。主人，这里面的怪物越来越强了，而且这里面有深渊边缘的气息。这时地基的声音传来，声音带着好奇和疑惑，难道真的被深渊入侵了吗？我忽然想到理论书上的一种可能，因为副本是由深渊的材料打造而成，而副本将会有极其之小的概率将会被深渊的某些存在通过影子来以副本为跳板，直接入侵蓝星。不过经验也是给的真多，深渊生物才是好东西。副本是什么玩意啊？此时我看着自己的经验条又快要满了，再次回到了在深渊边缘刷级的快感。而就在我不断轰杀着第1阶段岩浆兽的同时，在第3阶段的炎魔峡谷，炎魔将军此刻却抱着一颗在缓慢跳动的心脏，二者正在缓慢的融合。而副本外的众人得知此情况后，为了安全起见，纷纷要求关闭副本。于是经过一番商讨后，决定给我留1个小时的时间，1个小时后关闭副本，到时我也将会永远的留在副本之中。此时的我并不知道外面的情况，正在空中看着底下2尊庞然大物激战。小仓，赶紧解决了！闻言，苍天至尊咆哮一声，刹那间浑身气血沸腾冲天。下一刻，一声震撼整个山谷的龙吟声响起，真龙腾空，如同图腾一般落到苍天至尊身上。霸王冲锋，霸权破，上苍之手！苍天至尊瞬间冲到熔岩巨魔面前，只听轰的一声巨响，随后地面上出现了一个100米的深坑，而在巨坑的中心点只剩下苍天至尊。你击杀了30级深渊生物熔岩巨魔，获得经验152%。您的等级已经提升至15级，您的等级已经提升至16级，瞬间连胜2级，让我一阵感慨。
还是深渊生物给力啊！怪不得那些强者都喜欢去深渊，而不是待在副本刷怪。我二话不说直接抽奖，恭喜获得传说词条洞天彻地、传说词条魔力剥夺。洞天彻地可观虚实，可视乾坤，上观9天，下视9幽，使用后能洞察目标的一切而不被发现。魔力剥夺，击杀一个目标后将恢复击杀者该目标魔力含量的1%。见此我琢磨了一下，直接给刺仙了。刺仙是刺客，而且他常年在虚空当中，使用这个技能也很难被其余人发现。第二条都不用说了，就是为无限制炮台女帝的冠冕上再加1层无敌的 buff。将词条赋予完毕后，我的视线落到远处的炎魔峡谷当中。此时的炎魔峡谷升腾起无尽火焰，一具庞大的阴影从炎魔峡谷起身。人类，你居然敢杀我不讲！下一刻，我眼前出现这火焰巨人的信息：炎魔统帅，品质史诗，等级35，深渊赐福，处于火焰环境中，全属性提升40%，并且可以转化为火焰状态，物理伤害减免50%，处于深渊庇护状态，受到的攻击伤害削弱20%。洞天彻地提示：刚刚融合炎魔统帅之心，心脏部位受到的伤害加300%，用水属法术攻打心脏部位伤害加400%。我看着这面板，看来的确是我所想的那版。这个副本被深渊入侵了，打算以副本为跳板入侵深城，如果不将其解决的话，根本就没办法出去。而且一旦我死了，这炎魔统帅将会成为攻打深城的先锋，无论是为了我自己还是为了深城，这炎魔统帅活不得。不过连弱点都被看穿了，要是不能杀的话，就太对不起我的挂了。若是其余人看到如今的炎魔统帅的面板，恐怕会直接绝望。可在我看来，这就是一个宝藏啊！如果让地基击杀的话，保底一件史诗，赚大发了。深渊生物真是一个好东西啊！副本外，刘文涛看着校长方圆皱眉道：“只剩最后10分钟，沈城能解决吗？”方圆摇了摇头，看着已然完全被火光侵染的副本：“你比我了解他，你觉得呢？”莫名的，刘文涛想到当初在深渊边缘看到的那2朵绽放于天际的火焰，可以，那就再等，有什么问题我会参战的。从来没有校长放弃学生的道理，他也是我们破渊军的一员，破渊军从来也没有放弃同伴的说法。与此同时，副本内，炎魔统帅看向天空中的我，他知道我才是一切的主导，只要杀了我，他就能完成深渊的使命，进攻这让深渊垂涎的世界。下一秒，他如同喷射炮一般直扑向我，火焰冲击在路途中就灼烧着无尽的火焰，但瞬间，一个巴掌带着恐怖的气血将这火焰冲击一把扑灭。想要攻击主人，先过我这一关。霸王冲锋，霸权破，苍天至尊以极为霸道的姿态向前冲去，给我滚！只见一把巨大的长刀出现在炎魔统帅手中，宛若要将整个天地都劈开一般。砰的一声，拳头瞬间与火刀碰撞，但火刀根本就拦不住霸王冲锋的苍天至尊，瞬间拳头就轰在了炎魔身上，恐怖的爆破声如惊雷般响起，炎魔统帅直接被轰飞了出去。他双眼充满了迷茫，自己居然被击飞了。而下一刻，地面上无数火焰和触手疯狂捕捉他倒飞的身影。岩浆之域，地基凤目一张，刹那间那些触手疯狂生长，强行将倒飞的炎魔统帅锁在原地。见此，炎魔统帅周身喷吐无数火焰，将困住他的触手瞬间融化。看着已经冲来的苍天至尊，他想要逃离，但瞬间来不及逃离的炎魔统帅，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苍天至尊再次轰在他的身上。那熔浆所化的身躯顿时被苍天至尊轰碎。炎魔统帅发出痛苦的嚎叫，这些家伙为什么那么强？自己都已经进化为史诗了，可这些家伙的技能为什么比自己的优先级高那么多？就连自己史诗级别的身躯居然被2拳轰碎了。真龙探爪，有着斗战胜魂的苍天至尊总是能抓住最好时机。他知道心脏就是炎魔统帅的弱点，在轰碎身躯的瞬间，他的另外一只手就已然覆盖了龙鳞，直接朝着炎魔统帅的心脏一探，想要将他的心脏强行捏碎。火焰之身，炎魔统帅原本还有实质的身躯，瞬间化作火焰脱离了苍天至尊的把控，往后暴退。可就在他重新显露的刹那，一道黑光瞬间闪过，让我直接连升了3级，并且还获得了2件领主级别的装备和一本恶魔术士专用技能书，正好适合如烟妮子用。与此同时，副本外看到最后1分钟我都还没出来，刘文涛忍不住叹息，难道沈城真的出不来了？方圆也一脸可惜。见此，我的死对头江莹忍不住提醒道：“刘营长，还不关闭副本出口吗？已经1小时过去了，就算沈城是白银勋章的获得者，也不可能为了他一个人而牺牲其余人吧？”就是，而且白银勋章的获得者不更应该为人民着想吗？现在都已经宽容1个小时了，要是真的这一片都化作深渊边缘的话，那不知道要死多少人了。关闭副本吧，刘文涛也没办法了，已经延迟了1个小时，目前深渊能量已经到了接近4级，一旦到了5级的话，就会立刻成为深渊边缘。刘文涛也不敢拿深城的安危来开玩笑，正要动用特殊的道具将副本关闭时，方圆瞄到了副本入口的变化。等会，副本入口的颜色变回来了。众人听到后连忙放眼望去，发现原本猩红色的副本入口已经变成了湛蓝色。与此同时，天空中出现一排大字：恭喜深城一中职业者首通地狱难度副本炎魔裂谷，特此奖励勋章炎魔噩梦。而这时，3道身影从光芒中出现，我看着副本外有一大堆人严阵以待，而且为首的还是刘文涛和方圆。营长、校长，你们这是做什么？忽然间我想到自己这次副本的特殊，难道是因为深渊入侵？难道没发生？刘文涛见到我完完整整的出来了，暗自松了口气，但却有些好奇，这深渊能级都快要4阶了，沈城还能通关这副本，
还是说检测道具出问题了？深渊入侵没发生，可是副本入口的变化他们都看到了，发生了呀。不过 BOSS 被我杀了，这一句话顿时让刘文涛和方圆愣住。那应该是接近4阶的深渊生物吧？对，最后那个炎魔将军已经变成了炎魔统帅，35级，还是蛮难对付的。闻言，不仅刘文涛和方圆沉默了，在场的所有人都沉默了。沈城不才1阶吗？这也太离谱了吧！但两人很快回过神来，对视一眼都看出了对方的惊喜，这次算是捡到宝了。不过校长，这应该算记录的吧？算，刚才都已经出现了，你算是给我们申成一中长脸了。方圆哈哈大笑，到时候那些老伙计看到这副本的记录是他们申成一中的，恐怕脸都要绿了。妹夫，你看你通了好几次副本了，肯定饿了，要不我们去吃个饭？这时候苏白笑着走了过来。闻言我点点头，行，那校长我先走了。好，这几天多休息，到时候交流赛就拜托你了。放心，校长。方圆也点头离去。离去之前看了江莹一眼，让江莹脸色有些僵硬，而王迅也嘿嘿一笑。苏哥，我能蹭蹭饭吗？当然，妹夫的兄弟自然是我的兄弟。王迅毕竟也是王氏商行的继承人。苏白也想打好关系，只是之前没有由头，现在正好搭关系。吃完饭回到家后，我看着将多余的装备和技能书卖给苏白和王迅，卡里多出来的2000多万，登录了特殊官网，买下了2朵兽火，然后开始抽取词条。恭喜获得传说词条温君、传说词条飞龙探云手、传说词条上古重瞳。温君，仙神下凡，掌握瘟疫的神，可治一切瘟疫，也可散布一切瘟疫。学习该类技能无需任何条件，温类能力增幅1000%。飞龙探云手，每次攻击接触将随机获取该目标的任意一样物品，物品优先级分为装备、道具、自身任意部分。上古重瞳，重瞳本是无敌路，上古重瞳血脉为帝王血脉，存在无量神通。我看着这3条词条咽了咽口水，牛批！第1条到时候和药神再是一起给新的辅助召唤兽，第2条自然是给苍天至尊了。事先追求的是一击必杀，攻击频率不高，但苍天至尊负责攻坚，攻击速度还是蛮快的。至于第3条我有点犹豫了，重瞳本是无敌路，多块骨头多条路，可苍天至尊的定位是战士兼职坦克，上古重瞳所蕴含的各种神通更适合地基，还是给地基吧。我敲定后将2条词条分别赋予给苍天至尊和地基。下一刻，只见地基双眼爆发出一道通天的神光，同人开始一分为2，化作无垠的黑洞，开合之间仅有周天星辰在时空中演化。5行地基进化为传说2阶，我的耳边响起提示，而同时我的双眼也在变化，原本1颗同人开始化作2颗，但下一刻又重新回归原来的模样。与此同时，我的脑海当中也出现了地基的数种能力的使用。地基品质传说2阶，等级19，天赋5行地基，地岩亘古体，上古重瞳，蕴含强大无比的神通，蕴含特殊神通，每10级可解锁2种神通。不错，上古重瞳乃是帝王之相，的确蛮适合地基的。现在连5行这名头都摘下了，然后在接下来的时间里，我一直在学习召唤师的理论知识。就这样过了4天，今天妮子应该要回来了，毕竟明天就要出发去交流赛了。我正想要打电话问问柳如烟啥时候回来，门铃突然响了。地基双眼瞳孔分裂看向外面，是一个女的。闻言我连忙打开门，还没反应过来，一股香风顿时冲进我的怀中。沈城哥哥，我好想你。我下意识反拥回去，妮子，我也想你。这次应该是我们分别最长的时候，虽说以前我们没有住在一起，但每天都能见到，可现在足足半个月没见过面了。一时间整个屋子都有点安静。地基撇了撇嘴巴，而苍天至尊也很识趣的安静了下来。这时柳如烟从我怀中出来，看着我嘿嘿一笑，然后视线很快就看到了屋内的2道身影，一个类似于小孩，还有一个身影让柳如烟瞬间眼神一变，这女的是谁？无论是气质身材容貌都不弱于她。片刻后，柳如烟一脸意外地看着地基和苍天至尊，眼神中充满惊叹，这是沈城哥哥的召唤兽，这是山岭巨人，只是因为我的天赋有点特殊。我指了指苍天至尊，苍天至尊挠了挠头，主母好。山岭巨人，柳如烟看着这怎么都不像山岭巨人的苍天至尊，这相差是不是有点大？这是地基，你好。柳如烟没想到一个那么美的女人居然是沈城的召唤兽，她莫名心中有点危机感。主母好。地基也起身点头。至于小仙因为比较特殊，需要隐藏，拜见主母。空气中忽然间出现一道声音，柳如烟点点头，你好小仙。她的眼神再也掩饰不住惊讶。沈城哥哥，你的召唤兽全部都是有灵智的。闻言我点点头，你太厉害了。柳如烟虽然知道沈城现在比她厉害，但没想到居然那么厉害。我原本以为自己能帮上沈城哥哥，没想到现在沈城哥哥比我还强。嘿嘿，如果我不强一点，到时候怎么得到岳父认可？哼哼，虽然我现在比不上沈城哥哥，但我的战斗力可不弱哦。这你拿着。我手中出现一本技能书，前几天我去了炎魔猎谷，正好那里被深渊入侵了，这是那 boss 爆出来的。柳如烟看着那闪烁着红光的技能书，她自然知道这是史诗品质，这是史诗技能书，对，这是召唤技能书，是和恶魔相关职业使用的。你不是恶魔术士吗？就留下来给你了。我不能要。柳如烟连忙摇头，你就拿着。之前如果不是你给我山岭巨人技能书，我一开始还只能想办法弄个白榜或者精英的技能书用呢。柳如烟还想说什么，但我却笑着说道，我给了你礼物，你要不要给我个礼物呢？我指了指自己的嘴巴，上次好亏，都没有感受到柳如烟亲完就离开了，现在可是好机会。见此，柳如烟脸色微红，但身体也自然的靠过去，在我嘴上留下了柔软，但很快就缩回去了。毕竟现在这里除了他和沈城，还有沈
城的2个召唤兽。我嘿嘿一笑，但帝姬却扶了扶额头。我们也是主人和主母亏的一环吗？服了，我和苍天去房间了，主人和主母在这吧。帝姬起身拉起苍天至尊回到了客房。主上，我也先离开吧。刺仙的声音传来，柳如烟小脸逐渐变得通红。我抱着柳如烟，要不你和我说说这半个月发生的事情？好。柳如烟连连点头。第2日一早，我和柳如烟来到学校。柳如烟再次为帝姬的能力感到惊奇，这位移技能也太快了吧！沈城哥哥，我怎么感觉我这唯一职业在你面前那么没用呢？柳如烟小脸有些失落，她原以为自己能带着沈城，这也是她一直努力的动力之一。就算别人不认可沈城，有他的帮助，沈城肯定能成为最强的召唤师。可目前看来，沈城不仅仅和他一样是极其稀少的天赋者，而且沈城的天赋很可能比起他要强很多。这有什么？我捏了捏柳如烟的小脸，你也很棒啊，你的天赋可是我见过最强的天赋之一了。再加上你的职业，我昨晚才知道，原来柳如烟不仅仅是唯一职业恶魔术士，而且还有天赋逆知未来，能每一天预知一次自己想要知道的未来。虽说存在因素影响，但还是很离谱。这半个月也是因为这天赋，柳如烟在人人自危的深渊边缘如鱼得水。等我和柳如烟来到校长办公室，发现方圆早就在这了，另外还有一个男生和一个女生。人齐了，我们直接出发吧，用城市之间的传送阵过去。我知道城市之间的沟通除了列车之外，还有传送阵，不过开启传送阵的价值不菲，但确实传送阵更为安全。云城城市传送阵一道亮光闪过，我们5人的身影出现在阵法当中，很快就有人迎面走来。请问是深城一中的校长和学生吗？方圆点头。闻言，这人恭敬地说道：我是云城一中的学生，我叫李子明。校长让我先说声抱歉，因为这次交流赛来的人比较多，可能没办法亲自前来。单老鬼那家伙性子我知道，没事，你带我们去休息区就行了。好，李子明点头，将我们5人送到了酒店。这是房卡，根据您的要求，一共订了4间房，方校长的住宿校长已经安排了。李子明拿出4张房卡，恭敬地递给我。在来的路上，他已经知道我是队长。我接过点头道：感谢，你们可以待在酒店，或者在云城逛逛，等明天我再来，或者你们有什么需要的，也可以联系李子明，我去找那些老伙计叙叙旧。方圆说完后，急匆匆地转身离开了。在转身的一瞬间，脸上那股笑容再也压抑不住了，整个表情都有些扭曲。没想到这次捡到宝了，仅仅是柳如烟，放在这里都足以碾压了。哪怕这次多了几个区，但柳如烟绝对也是独占鳌头的，更不别说这次还有沈城，他都开始期待那些老伙计的表情了。嘿嘿嘿，方圆忍不住发出几声笑容。这个世界每个人成年后都可以进入婚配房里挑选一位伴侣，有的人与树精婚配，觉醒了召唤系的德鲁伊；有的人与精灵婚配，觉醒了弓弩系的精灵弓手；更有甚者和僵尸婚配，竟觉醒了召唤系的死灵法师。而我为了在婚配房里找到理想伴侣，努力学习了3年的心理学，只因房间里的异性来自世界的任何种族，一旦打开房门，就必须与房间里的异性结为伴侣。如果运气好，婚配伴侣是稀有级的精灵族，实力又强，颜值又高，那么便会幸福一生。如果运气不好，婚配伴侣是花国的鱼类种，那将会被辐射致死。此时，一名妙龄女子站在讲台上，正在主持今天的婚配仪式。周云，婚配对象普通级猪头人族。听到是猪头人族，学生们都露出同情的神色。完了，这下周云肯定死定了。第2位赵峰，婚配对象稀有级精灵族。精灵族一出，台下的学生们纷纷露出羡慕的目光，因为精灵族是个很特殊的种族，他们男俊女靓，而且还拥有精湛的战斗技巧，和他们婚配一定能觉醒出战力拔群的职业和技能。畜生啊，赵峰这混蛋凭什么这么好运，好让人羡慕。与此同时，在所有人的注视下，我也走进了婚配房中。入眼是一条大概2米宽的走廊，两侧有着颜色各异的门，并且门上挂着各种自我介绍。我陆陆续续走过一些婚配房，并没有急着选择，毕竟婚配对象是决定下半生的大事。本小姐芳龄18，活泼可爱，和我婚配可以获得丰厚奖品大。这应该是一只活泼可爱的兔人族吧？我眼前一亮，正考虑要不要开门进入时，耳边突然传来一阵声音，检测到宿主开始婚配，侦破系统启动。本系统可以帮宿主看破伪装，解析武器装备怪物的弱点。闻言我心中狂喜，没想到系统爸爸居然来关照我了。于是我连忙指着面前的粉色门，系统帮忙解析。解析完成，门内为兔人族，年龄18，是一只又肥又胖、满脸雀斑的香肠嘴兔人族。听完系统的信息，我打了个哆嗦，这也太坑了吧！还好有系统帮助，不然这辈子就毁了。我快速转身，来到一个绿色大门前，直接开始解析。解析完成，门内为树精，年龄218，颜值86，刚刚化形的小树精，很好忽悠，很好哄，缺点是太小，以后孩子怕是要吃不饱饭。听着系统的解析，我满头黑线，这都哪跟哪啊？这可是86分的高颜值妹子，而且还是树精，与她婚配有可能觉醒召唤系的德鲁伊，操控系的森林长老，这是非常稀有的职业。先留作观察，稍加思考后，我在门上留下个记号，然后继续向前走去，最后停到了一个蓝色的房门前。勿近，本小姐现在还不想嫁人。看着这有趣的自我介绍，我微微一笑。系统开始解析，解析完成，门内为僵尸娘，年龄1145，颜值8到91之间浮动。此僵尸娘容貌绝佳，身段完美，唯一的缺点就是脑袋并不牢固，有随时掉落的风险，不会死，但无法修复。原来是这样，难怪颜值的浮动会这么大。万一那个的时候太过激烈，导致她的脑袋掉到地上。想至此，我顿时打消了念头，继续向前走去。没走多远，我便被一扇红色的房门吸引。此时房门里散发着巨大的热气，即使隔着房门，依旧让我汗水直流。别烦我，快滚！看到如此简单直接的介绍，我顿时来了兴
兴趣。解析完成。门内为火龙公主，年龄3261，颜值97，拥有完美的身材，强大的实力。虽然脾气暴躁，但是天性单纯，是一只从未出过家门的家里蹲宅龙。居然是龙族！听到系统的解析，我顿时一惊。在这个婚配世界里，巨龙绝对是其中最为强大的种族之一。和巨龙婚配的好处巨大，光是职业就有龙血战士、驯龙师、龙之魔法师等10几种稀有职业。除此之外，和巨龙签订婚配，签订契约之人还能够直接获得20%的伤害减免。与此同时，金沙第一高中操场，赵青松婚配对象卓越级僵尸娘。闻言台下一阵学生抓狂，气死我了！为什么赵青松这么好运啊？我弟僵尸娘啊，漂亮妹子加上不俗的职业，赵青松已经和我们不是一类人了。松哥交个朋友，带我刷刷怪呗。此时的赵青松可以说是志得意满，他走出婚配房，四周看了一圈，随后疑惑地看向张青青：“张老师，陆云还没出来吗？”闻言，张青青摇摇头：“没有，他应该还在里面纠结。”可就在这时，婚配房内突然传来一阵热浪，向着四周迅速扩散，眨眼间便将整个学校的温度提升了10度不止。这异常的变化瞬间引起了人们的疑惑：怎么突然这么热？是太阳太大了吗？但老师们立刻察觉到了这诡异的变化出自哪里。这种异象，难道是？闻言，张青青点头，至少是个史诗级种族，神话级的种族也不是没有可能。这时，只见婚配房里走出2道身影，正是我和火龙公主龙可儿。此前散发出热浪的也是她。龙可儿作为一个宅龙，是绝对不想离开自己的洞穴的。可她现在不仅要离开洞穴，还要和一个人类结婚，这让她非常恼火。然而受到婚配契约的约束，她必须成为我的婚配伴侣，所以只能以散发热浪这种方式来抒发自己的不满。好漂亮，我还是第一次见到比张老师还要美的人。龙可儿的容貌瞬间吸引了所有人的目光，大家快看，她头上是什么？惊艳过后，有眼尖的学生发现龙可儿不一样的地方。只见龙可儿头顶双角，背后一对翅膀，一条条信息组合起来，他们得到了一个极其可怕的事实：神话级的龙族。这时，我的死党赵青松也惊讶地看着我：“陆云，你小子的婚配对象竟然是龙族！人类，我可是尊贵的火龙公主，你要叫我龙可儿大人。”龙可儿大眼睛里满满的懊恼与不忿，周遭的温度随着龙可儿的情绪逐渐上升，让赵青松后退连连。见二人这般，我有些歉意地对龙可儿说道：“抱歉，我同学不太会说话，你先收收你的气焰。”闻言，龙可儿跺了跺脚，别过脸去，不再说话。这时，张青青和校长也笑意盈盈地走了过来：“陆云同学，恭喜你啊！咱们金沙一中要迎来第1位神话级职业者了，觉醒职业，这是不亚于找到婚配伴侣的又一个人生转折点。婚配对象的种族决定了一个人的发展潜力。如果婚配种族是神话级，那觉醒的职业等级也一定是神话级。可神话级中的职业也是五花八门，最好是觉醒战斗职业，近身战斗类职业最佳，生活职业和辅助性职业则生存能力太差。就在我思考自己将会觉醒出什么职业时，已经有人开始了职业觉醒。此时只见周云一脸的猪肝色，野猪饲养师，这也算战斗职业？培育一群野猪发动攻击，我和猪过不去了是吧？哈哈哈！本来看了陆云的婚配对象，我极度疯了，你一出来，我心里立马平衡了。卧槽，赵峰居然觉醒了精灵弓箭手，稀有级职业里最吃香的职业之一。这个职业打副本输出巨猛，还有很高的闪避能力。陆陆续续，越来越多的人觉醒了职业。就在我期待自己会觉醒出什么职业时，眼前突然浮现出一块透明面板，检测到婚配对象是神话级种族，对应神话级职业库已开启，请宿主从以下职业中选择一个作为自己的觉醒职业。见此，我眼前一亮。神话职业的觉醒竟然不是按照世界规则随机分配，而是4选1。看着面前的4个职业，我思考了片刻，然后果断选择了龙骑士。我只是单纯的想拥有80%的七重属性，绝对没有骑少女龙的想法。转职成功，您现在的职业是龙骑士，已获得专属技能。下一刻，只感到一股强横的力量涌入我的体内。等我再次睁眼时，赵青松却在我身边叨叨的没完：“哥的死灵法师无敌了，杀死一个怪物就有几率召唤王者的亡灵，只要杀的怪物够多，我一个人就是一个军队。”我抿嘴一笑：“那你无敌了，我这龙骑士绝对比不过你。”我话音刚落，所有老师瞬间兴奋起来，居然是龙骑士，那个号称最强骑士职业的龙骑士。老师们盯着我的眼睛，似乎是在看大熊猫。赵青松则好奇问道：“张老师，龙骑士是什么职业？”张青青看着我，双目中光芒闪动。龙骑士被誉为骑士职业的天花板，没有之一。这么屌，这听起来比我的小骷髅可牛多了。其余学生也皆是一惊，那岂不是说陆云以后可能会是天下第一骑士？兄弟们，现在和陆云拜把子还来得及吗？觉醒了职业的同学们可以去副本练级了，有能力的也可以去野外升级。所有人解散。张青青刚说完，一大群人朝着我汹涌而来。云哥，带我升级，以后兄弟给你做牛做马。阿云，带上我，人家乃亮超凶搭。张青青听到有女生联系我，她犹豫了一下，然后拉着我的手来到校门口。陆云，需要我带你升级吗？老师可是40级职业者哦。闻言我摇了摇头，张老师不用了，我先去低级野怪区练练手，熟悉一下技能，以后打难度副本的时候再请老师帮忙。那行吧，老师等你电话。说完，张青青面露不舍，留下一个优雅的背影逐渐远去。你喜欢这种类型的？龙可儿看着我一直
直盯着张青青，很不合时宜的开口：“要不你俩在一起算了，我才刚成年，太吃亏了，咱俩不合适。”我瞥了一旁这个新婚小娇妻，你都3000多岁了，还说刚成年，而且我很尊师重道的好不好？他可是我老师。画面一转，金沙市1至10级练级区，随着慢慢深入，我终于见到了第一只怪物。先试一下这个技能，我脚下一踏，如同炮弹一般迅速飞出，巨龙撞击，龙鸣身后，只有20点生命值的1级野猪直接被秒杀。继续前进，又出现3只野猪，也全部一样被我瞬间秒杀。这打怪升级也太简单了吧，一直秒杀就完了。见此，龙可儿冷笑一声，无聊的男人，然后弯腰开始好奇的在一大堆的尸体中摸索起来。接着他眼前一亮，一连串的提示音在他的耳边响起：收集野猪尸体1个，收获野猪肉排1个。哇，好玩好玩！我不停前进，遇到的野猪群也越来越多，身后的龙可儿则不断的采集野猪尸体。没过多久，一道提示音随之响起：恭喜你等级提升，属性值提升，获得5点自由属性点，已经2级了。正巧野猪也腻了，去前面看看。一路向前走去，直到8级的野狼区域我才停下脚步。狼是群居动物，少则3、2只，多则几十只，群居好啊，省得我引怪了。我拳头一捏，朝最近的一只狼发起了冲锋。冲锋的同时，我给自己释放了龙骑士的防御技能，龙鳞护体和生命再生，状态直接拉满。巨龙撞击，一头野狼哀鸣一声，接着便被我撞在石头上直接秒杀。其余的野狼看到同伴死亡，纷纷朝我发动攻击，利爪、突击、撕咬，一道道伤害在我身上不停显现。我却哈哈一笑，中间还有2次生命再生的恢复效果，足足700点生命值，打死我都要一段时间。这就是骑士职业带给我的自信。扛着野狼的输出，砰砰几拳，剩余的野狼一命呜呼。与此同时，龙可儿也手速飞快地收集着野狼尸体上的材料，收集野狼尸体1个，收获狼皮1个，收获长枪1支，出装备了。陆云，我们到装备了。龙可儿开心地将长枪丢给我，本公主的运气不错吧？还不快快夸夸本公主！我揉了揉小龙女的龙角，干得不错。龙可儿则像是受惊小鹿一般跳到一边，不准摸我的龙角，这是你永远也甭想得到的双马尾。闻言我一阵无语，这车也太快了吧！1下午的时间，野狼群受到了灭顶之灾，几百只野狼被我杀个干净。我的等级也如坐火箭般来到了8级，自由属性点更是存了35点。可就在这时，突然一阵喧闹传来，一大群学生从远处鬼哭狼嚎地朝我这边冲来，快跑啊！金沙森林核心区的怪物不知道为什么跑进了郊外森林这个低级练级区，一大群15级高级怪和 BOSS 冲过来了。马德，张猴，你一个盗贼跑那么快，赶着投胎呢？掩护一下后面的诗诗同学，他拉在大后面了。卧槽，你一个骑士不给诗诗同学掩护一下，让我去送死。2个人互相望了一眼，沉默了，然后脚下的速度一同加快了几分。不过在经过我的时候，他们还是好心提醒了一下，哥们赶紧跑吧，后面都是误入低级练级区的高级怪，能跑多快跑多快，死了别怪我们没提醒你。我再看看，我点了点头，然后看着远处的怪物群咽了口唾沫，这恐怕有近千头了吧，密密麻麻挤得这么紧，像极了一团团可爱的经验值。龙可儿也吞了口唾沫，哇，好多的材料啊！另一边可怜的僵尸师只为了练级效率，将属性点全加到了精神力上，敏捷属性只有可怜的15点，所以成了团队里速度最慢的。看着迅速逼近的狼群，僵尸师只好绝望地闭上了眼睛。可就在这时，一位没有坐骑的骑士握着手中已经磨损的白板长矛，突然发动了冲锋，白色长矛高高举天，火焰凝结于枪尖，化为一道30尺长的赤色锋芒。在僵尸师闭上眼的刹那，一团烈焰从身后迅速蔓延，划破了一头头血狼的皮肤。烈焰龙息斩，僵尸师猛地瞳孔圆睁，呆呆地转头看去，只见一位少年狼，一人一矛如同战神一般，迎着千军万马的血狼族群冲去。不要前进了，怪物太多了，再过去会死人的。可那少年像没有听到他说话一般，仍然冲向了怪物群之中。他疯了吧？这里可是有上千只野怪，一个人怎么可能杀得完？我是真没听到他说话，我的注意力早已被海量的经验提升的提示音，还有等级提升的音效给吸引走了。恭喜你，你的等级提升达到9级，一个技能秒杀一群15级的怪，直接升了1级。面前上千的怪物，可不就是等着我开采的经验池吗？天底下哪还有这么好的事儿？这不一次升个爽。冲锋的途中，我将自己的属性点全部加到体力之上，再加上龙骑士20倍的加持，我的生命值直接飙升到了2000点。等我再开启生命再生技能后，我的生命恢复已经达到了恐怖的每秒110点。龙鳞护体，巨龙冲撞，我人如炮弹般飞出，长矛重重将雪狼钉死在石头之上，然后跟上一拳，瞬间击毙。但雪狼的速度非常快，10几头雪狼瞬间将我围得水泄不通，然后数道攻击同时落下，这就是敏捷型怪物的恐怖。如果换成任何一个人，早就被这恐怖的输出秒杀。可奈何我的生命值太高，恢复也贼猛，开始反击。烈焰龙息斩，我如同战神一般，在无数狼群中冲杀翻飞，冲到哪里就有无数的雪狼倒下，而后便有一位美少女开心的在后面收集着装备和材料。这件白色的狼牙项链好好看，这个能做衣服，这个能做食物。等一下，蓝色稀有装备，狼骨长枪，还有技能书。陆云，送你2个好东西。我接过龙可儿抛来的狼骨长枪和技能书，眼睛一亮。相比于武器，技能书对于现在的我来说更有用。
接下来我的输出更上一层楼，一道龙息斩接着一道龙息斩，拼杀了半个小时，近百头血狼饮恨枪下，我的等级也达到了10级，并且获得了新的技能正义嘲讽。可就在这时，一声呜咽传来，僵尸师顿时脸色大变，不好 ，BOSS 来了！我也注意到了狼群的大后方，一头2米多高的血狼正在行来。见此，我连忙沉声道：“系统解析 BOSS， 解析完成。血狼领主，等级15，攻击力295，血量5000，技能1，狼王的愤怒，技能2，野性之怒。弱点：血狼领主在保护孩子的过程中左腿受了伤，好强悍的属性。这就是 BOSS 吗？这是我第一次打 BOSS， 有些紧张又有些兴奋。我朝着血狼领主的左腿看去，只见那里有一块巨大的血疤，应该就是弱点。一个10级职业者敢一个人单挑15级的白银 BOSS， 而且 BOSS 身边还有几百个小弟。可这一切却真真实实发生在僵尸师眼前，因为我真的一个人冲到了 BOSS 面前，对准血狼领主的左腿就是狠狠一枪。血狼领主痛呼，抬起利爪反击，却被我轻轻拨开。同时烈焰龙息斩对准相同的位置，又是一个暴击，血狼领主的血量直接少了近1/3。接着血狼领主3连抓，我也不格挡，和血狼领主疯狂的对攻，以伤换伤，以血换血。突然，血狼领主张开口准备大吼，我知道这是血狼准备发动技能的前兆。狼王的愤怒，这个技能相当恐怖，能让狼群的输出瞬间翻几倍。就是现在，我冷笑一声，正义嘲讽，瞬间狼王的愤怒直接被打断。血狼领主施法失败，只能继续对我基础攻击，但基础攻击经过嘲讽护具龙鳞护体的3重伤害削减，竟然还比不上我的恢复速度。1枪、2枪，一道道伤害不断在血狼领主的左腿上炸开。这时血狼领主的生命值已经下降到40%，血狼领主的被动技能触发，攻击翻倍。这个形态的血狼领主输出极为凶猛，我长枪一抬，继续捅在血狼领主的左腿上，然后巨龙撞击技能发动，血狼领主被我撞着冲出狼群，然后定在一棵大树上，同时被我眩晕6秒。我趁机对着弱点连砍6次，在血狼领主眩晕结束的那一刻，龙息斩的 CD 也终于冷却，一个巨额的输出在他头顶飘出，血狼领主双目一闭，直接死亡。见此一幕，僵尸师瞪大了双眼，怎么可能？他一个人真的单刷了 BOSS？ 这真是一个10级的职业者。僵尸师突然感觉自己是多么的渺小，双腿一软，迷茫的坐在了地上。恭喜你击杀白银级2星 BOSS， 等级提升至12级。恭喜你获得称号初阶 BOSS 猎杀者。称号特性：击杀 BOSS 后可以多获得一件 BOSS 对应等阶的装备奖励，幸运加10。与此同时，血狼领主也爆出了一大堆的装备与材料，哇，好多东西！龙可儿喜笑颜开的开始一件一件的从尸体上掏。等收拾完所有战利品后，我做了个总结。这次练级收获装备11件，其中白银1件，蓝色2件，白板8件，技能书1本，道具任务卡1张，材料若干。一下午的时间可以说是收获满满了。打道回家，刚离开练级区，我的手机便恢复了信号，一条条信息便从手机里传出来。陆云同学，市里已经决定免除你的职业者考试，将你保送至大夏的最高学府魔武大学，直接保送，免除职业者考试。而且魔武大学可是号称法神武圣的摇篮，夏国最猛的战神基本都是出自这所学校。谢谢老师，我一定不会给咱们金沙一中丢人的，这是你应得的。一会儿来学校办一下手续。随后我又点开与张青青的对话框，在野外练级效率如何？要不要班主任帮忙啊？谢谢老师关心，还行，下次老师带你，让你感受一下什么叫做原地起飞，那就拜托老师了。另一边，金沙一中校长办公室，李校长，你们把魔武大学的保送资格直接送给你们学校的学生，是否有些太过武断？我们3中好不容易诞生出了一个传说级职业的天才，这太不公平了。王校长，这事儿又不是我说了算的，是上面定的主意。而且传说级职业虽然稀有，但总归是比不过神话级职业的。那可不一定，神话级职业也分好多种的，有些神话级职业就不见得有传说级职业厉害。而且职业再重要，关键考的还不是个人实力。老李啊，我也不是不讲理的人，不如我们做个赌约，我们学校的传说职业也是战斗职业，并且一天就从0级升到了10级。只要你们学校的神话职业在没有人帮助的情况下也能做到，那我就放弃这个名额，并私人补偿他100金币。闻言，李正叹道：“老王，这个保送名额是上面直接给我的学生的，你找我是找错人了。我不管，我都答应了我的学生，你们这样搞，让我的老脸往哪搁？今天必须让我见一见你们那个学生，让我和他当面谈。”说完，他直接抓起电话打了出去。诗诗啊，练级还顺利吗？没事，你人没事就好。你待会儿来金沙一中一趟。没多久，一位衣着稍显散乱、眼神迷茫的少女进入了办公室。王校长顿时对这位少女大夸特夸，这就是我们学校的诗诗同学，已经可以一个技能秒杀同级的怪物，升级巨快，后期就是行走的核弹头，指哪炸哪，懂吗？我说诗诗啊，你怎么心不在焉的？一会儿那个学生来了，你可不要被他比下去。闻言，江诗诗这才回过神来，没事老师，我只是有些心事。他话音刚落，我也推开门走了进来。校长，我来走流程的。江诗诗看到我后，如遭雷击，攻击凶猛，宛若修罗的身影开始在他脑海浮现。只是一想，江诗诗的小腿便忍不住的发软。这时王姓校长开口道：“诗诗同学，就是这个人抢了你的保送名额，待会儿你和他比试一下，争取把名额抢回来。”刹那间，江诗诗的腿更软了，差点就跪了下去。然后江诗诗抬起满是水汽的双眸，害怕的摇了摇头：“校长，不要让我走好不好？我怕那个名额我不要了。”江诗诗说完，低着头逃似的离开了，闹得王姓校长一脸困惑。
真是奇了怪了，怎么我们学校的天之骄女一见到这小子就像失了魂的似的，胆子这么小吗？这时李正开口道：“陆云，你现在多少级了？”刚刚12级。闻言，李正顿时哈哈大笑起来。半天时间没人带的情况下，一个人升到了12级，这才是金沙的天才，真正的炼级王。然后他得意地看向王校长：“老王啊，陆云已经12级了，我看赌约就没必要了吧？”王校长久久无语，半晌后叹了口气。传说级职业终究比不过神话级职业，少年，这100金币是我输给你的，你收着吧。来，把这份协议签了。1周后去魔武大学报道。等我走出校长室，发现龙可儿正胡乱比划着我的手机。突然，画面跳转到了一个聊天群组中，见此我脸色大变。等一下，手机还我！龙可儿还没反应过来，一张你懂的图片便弹了出来。龙可儿看到后俏脸顿时红了。流氓，我的眼睛不干净了。我接过手机后连忙解释，听我说，我不听，你这只大狼，这图片又不是我发的。互联网上言论自由，我还能隔着网络不让人说话？我只能做到孑然一身，远离污秽。我可是光明磊落的男子汉。闻言，龙可儿狐疑地看着我。真的？我强装镇定道，当然是真的，不信晚上试试，我绝对不会碰你一根手指头。我刚刚都提醒你了，你非要看。我跟你说，人类世界危险得很，你只有跟在我身边才安全。龙可儿被我忽悠得一愣一愣的，茫然地看着我。对此我嘿嘿一笑，走了，跟我回家，回家请你吃糖。画面一转，回到家简单吃了个饭后，浴室里传来惶恐的声音：“陆云，我没衣服穿了，穿浴衣，给你新买的。”不一会，浴室的门缓缓打开，我看着龙可儿眼睛一亮，似是察觉出了此刻环境的暧昧，她低垂着眼眸，不敢看我的眼睛。陆云，我睡哪里啊？我指了指唯一的卧室，睡卧室就好了。那你睡呢？我睡沙发。闻言，龙可儿松了口气，那我就放心了。可龙可儿刚回到房间，一个人影就溜了进来。见此，龙可儿大惊失色：“你不是睡沙发吗？外面有蚊子，挤一挤。我说过我是正人君子，不会碰你一根手指的。”龙可儿稍稍安心，那你要说话算。2个小时后，龙可儿看着天花板，紧咬贝齿。现在她对我的话是一句也不信了，而我则下床伸了个懒腰，然后来到客厅点了个外卖。不一会，龙可儿也走了出来，她俏脸寒霜，一连串的名词脱口而出：流氓、无赖、说谎精、骗龙精。闻言我满脸尴尬，别生气了，明天还给你吃糖。提到糖，龙可儿的脸都绿了。我再也不要吃糖。随后2人吃着外卖，而我则望着系统面板上的信息，然后目光落在龙可儿身上。看我干嘛？可儿，你知道骑士要有坐骑吧？知道，和我有什么关系？龙可儿先是不解，而后脸上一呆，然后怒火中烧，跳起来指着我狠狠道：“我好不容易做好了心理建设，尝试当你的妻子，你竟然想让我当坐骑，这不能怪我。骑宠会为骑士共享80%的所有状态，没有人能拒绝这样的诱惑。就当一次休想。”第2天，金沙市职业者交流中心，今天是我和张青青约好练级的日子。在练级之前，我还有事要在这班。我刚进来，一个女生就跑了过来：“帅哥，你是骑士吗？要不要加入我们队伍？都是女生哦，你扛伤害就行了。我们有7级盗贼，抱歉，我有队伍了。”我想都没想便拒绝了，然后将自己的战利品拿了出来，开始售卖。10分钟后，到手247金币，加上之前3中校长给的100金币，也算小有资产了。金沙20到30级练级区，见到我到达，张青青优雅的挥手：“走吧，我带你升级。”老师，今日要拜托你了。谈笑之间，2人已向深处走去。与此同时，不远处是那个不愿意和我们组队的骑士了。他怎么进20到30级的图了？怪不得不和我们组队，原来等级这么高。不可能，咱们学校的天之骄子沈大山现在也才9级，昨天进了15级地图都差点被秒杀。他就算再厉害，还能比沈大山强吗？你看他的装备，好多位置都是空的，等级确实不可能太高。我看多半是某个有钱的少爷花大价钱请人帮忙升级呢。可是如果输出量、成伤、治疗量都不足的话，得到的经验不会很少吗？那样的话，还不如打低级怪来的经验多。世界规则对高等级带低等级练级这件事有很多的制衡，怪物死亡的经验量完全是根据战斗核心数据分配，所以也才会有4人一起下副本。结果女盗贼升到了7级，小牧师还是5级的情况，但一旁的弓箭手却突然道：“他们一定有什么特殊的练级方式，只要我们学会了，我们说不定也能越级杀怪。”女盗贼眼睛一亮，有道理，有人就曾利用地形优势进行升级，比如爬到柱子上，怪物攻击不到，远程技能却能攻击到怪物，升级特别快。他们一定是找到了这种类似的升级方式，才敢进入这个练级区的。如果这个练级方法被我们学会了，女盗贼嘴角一扬，看她以后还敢不敢小瞧我们。作为团队的绝对核心，她一提，其他人便没了反对的念头。于是4人也悄悄地进入了金沙海滩防线。与此同时，另一边，只见他拿着短剑优雅的一挥，鱼人直接被挑到了空中，然后他一个滑步，短剑挥舞数次，剑光凌厉穿透无数鱼人，10几个鱼人的血量瞬间掉了1/3。在鱼人愤怒冲来的时候，张青青已朝别的鱼人群冲去，很快又一群鱼人被他几剑砍残，成功激怒加入追击他的鱼人大军。1群鱼人，2群鱼人，慢慢的，张青青身后多出来了一队鱼人大军。不远处一直偷偷观察的女盗贼此时已经看呆，她不明白拉这么多鱼人的意义在哪里。
接着就看到张青青绕过我，将我暴露在所有鱼人的眼中。就在鱼人大军正不知所措时，我抄起一块帅气的盾牌，正义嘲讽。瞬间，一群鱼人呜噜呜噜的冲了过来，无数的普通攻击落下，可怕的攻势吓得躲在一旁观看的女盗贼双腿发软。如果承受这些伤害的是她，那她绝对会被这些22级鱼人撕成碎片。可我只是一手举盾，身体上各种增益特效闪烁，便扛下了几乎所有的伤害。如果是昨天，我绝对没有如此生猛。但今天打开属性面板后，突然收到一个提示：和神话级婚配对象洞房成功，神话级羁绊系统已解锁，当前羁绊解锁程度20%。虽然不知道都和龙可儿洞房了，为什么羁绊怎么才20%？但这两个奖励是真的强悍。首先是巨龙堡垒，这是一件骑士职业的专属盾牌，强悍的属性加成不知道甩身上的青铜级装备几百条街，加上巨龙堡垒的体力值后，我的体力直接达到了恐怖的150点，总生命值也来到了3000。而巨龙堡垒最强悍的属性莫过于那第一条特殊效果，坚固壁垒，所有受到的物理伤害无差别降低50点，简直就是新手村的顶级神器。有这个特效加持，再加上我龙鳞护体和正义嘲讽的恐怖减伤，让这些凶残鱼人的攻击根本就是在挠痒痒一般。而另一个技能也是神技，血液沸腾，激活藏于身体里的生命磁场，最大生命值提高到150%，持续时间10分钟，搭配我的生命再生，坦克已经不足以形容现阶段的我了，简直就是一个活生生的堡垒。密密麻麻的伤害不断在我头上蹦出，但很快就会冒出一个绿色数字将我的血量抬满，月10级满血杀怪，这就是龙骑士职业带给我的安全感。将多余的属性点全部加到力量上之后，我长枪一抬，狠狠一扫，一只鱼人血量瞬间清空，烈焰龙息斩，巨龙撞击，我长枪舞动，疯狂收割着鱼人大军，自身的经验条更是夸夸往上涨，片刻就升级到了13级。这边的野怪还没有清理完毕，那边张青青的身影便飘忽而来，又带来了近100头新的野怪，两人一人拉怪，一人杀怪，丝毫不停。这里有一个小细节，我和张青青并没有组队，我每次都是依靠技能正义嘲讽拉的怪物仇恨，而不是组队系统，这让我几乎单吃了所有的野怪经验。练级还可以这样，此时女盗贼都看妈了，3个女同伴不知何时也靠在了她身边，双眼冒着小星星，好帅，帅得像个战神，少花痴了，他可瞧不上咱们，你看看他多帅啊！趴在这里的我们就像4只可怜的茶。这时女牧师拉了拉女盗贼，姐，这个练级方式咱们真学不会了。女盗贼也叹息道，别看了，回去继续练级吧。走之前她深深地看了我一眼，心中一想着，如果他愿意带我一起升级，那我的经验绝对做火箭似的飞升。他长得还很帅，也不知道他缺不缺女朋友。4个小时后，我击杀完最后一只鱼人，脚下的鱼人已经堆成小山那么高，爆出来的稀有材料和装备更是多的晃眼，等级也达到了17级。老师，休息一下吧。张青青擦了擦额头的汗水，让老师看看都爆了什么好装备。张青青随手一摸，眼睛直接亮了，不错的青铜器。她立刻兴奋似的继续翻找起来，还有这个旅行者吊坠、旅行者护膝、旅行者护甲，正好给你来一套。就是这爆率未免也太高了吧，我出门打怪从来没见过这种爆率。那是当然，这都要归功于我初级猎杀者称号的特殊奖励，加10点幸运。穿上4件青铜装备后，我不再是初出茅庐的新人了，剩下装备和材料，打包出手至少几百金币，这波又赚妈了。这时张青青突然围着我转了一圈，然后眼睛直勾勾地盯着我，你已经毕业了，是20岁的成年人了，去了帝都会忘了老师吧？我们关系这么铁，怎么可能？张青青犹豫了下，又继续道，我提交了辞职信。闻言我大惊，为什么？张青青挑了挑眉，如果我是为了谈恋爱，你信吗？谈恋爱，我就算再傻也回过味来。张青青是在调戏自己。老师，别怪我无理。我伸手抓住了张青青的手，见状张青青瞬间抽回，脸颊通红，想什么呢？老师的便宜也敢占，逗你玩呢？嘴上拒绝的干脆，但他的动作却分外的扭捏。可就在这时，身后突然走来一群人，金沙魔法师公会清场，闲杂人退避。领头的男子看到我们2人后开口道，打扰2位了，现在这里被金沙魔法师公会接管了，请2位退出金沙海滩防线。闻言张青青皱眉，这么大的练级区，你们吃得下？领头男子不置可否，我们只接管1小时，1小时后你们随意，就这点要求，希望2位卖个面子。陆云，那咱们先撤吧。他见我不说话，连忙补充道，金沙魔法师公会在金沙市排名前5，有200多人。老师我知道，久闻大名，我们这就走，谢谢理解。说完他便带着人远去。路上张青青向我解释道，那个人是金沙魔法师公会的首席骑士兼副会长曹猛龙，是个45级的转职者，等级这么高，还对我们却客客气气，是个人物。不一会儿，越来越多的转职者被魔法师公会请了出来，但他们可不像我们2人脾气这么好，骂得很脏。我撇撇嘴，打算远离这些人，可刚一转身，就和一个女人撞在了一起。抱歉，无事。他冷着一张俏脸轻声回应，然后看向谩骂的人，我就是飞冰柔，谁要抢我回家做老婆？那冰冷的语气似要将人冻结，刚才还谩骂的声音也戛然而止。接着飞冰柔语气冰冷，诸位，金沙海滩防线刷新了一只高等级的钻石级 BOSS， 它的活动范围是整个金沙海滩防线，我们清场是为了解决这只 BOSS， 诸位若不怕被他杀死，可以进来。说完他整个人慢慢虚化，直至消失。短暂的安静后，一道道惊呼响起，这就是史诗级职业虚灵法师的技能闪烁卧槽，我竟然亲眼见到了女神，好漂亮，咱们金沙市
竟然出了一只钻石级 BOSS， 这下有好戏看了。与此同时，张青青一脸坏笑，感觉怎么样？我看到你撞上去了。闻言我一阵无语，但张青青又撇嘴道：真遗憾，有些知识教不了你，除非什么？张青青媚眼一抛，除非你胆子大，能帮老师放假。我哪经得起这刺激，一把抓住了张青青的手，对方挣扎2下，终是没再抽回。时间缓缓流逝，不时有金沙魔法师公会的人从我们身旁经过，进去的人一脸紧张，出来的人有的是被搀扶着，有人是被抬出来的，可见战况惨烈。关于金沙海滩防线的 BOSS 信息也渐渐传开，是一只名叫炙炎火幼鸟的火系生物，40级的钻石级 BOSS。可就在这时，一声巨响传来，一人满头鲜血跑了出来。不好了 ，BOSS 进化了，猛龙哥倒了。闻言，众人连忙看向金沙海滩防线方向，只见那里有越来越多的人退出，大多带着伤。我注意到人群中有一位穿厚重铠甲、体魄伟岸的男人被抬了出来，此人正是和我有一面之缘的曹猛龙。钻石级 BOSS 这么猛的吗？金沙魔法师公会可是带了100多号人，这么多人也能翻车？金沙魔法师公会不行啊！这时一位逃窜的公会成员闻言转身回道：放屁，我们马上就要拿下了。可这时 BOSS 竟然进化了，不但满血，还多了好多技能。我一兄弟5000血啊，竟被 BOSS 一个技能秒了。那 BOSS 还是群体伤害，技能不要钱的丢，你让我们怎么打？似是想起了恐怖场景，他身体颤抖的连忙转身离去。这什么 BOSS 啊？一个技能5000血，真的假的？哥们儿，这可是金沙魔法师公会，他们实力再差也是人均30级。我刚才粗略算了一下，还有20多人没出来，恐怕再也出不来了。听着众人的讨论，我惊愕道：钻石级 BOSS 这么强吗？这么大的公会都拿不下，不是说 BOSS 进化了吗？可能他的等级提升了，或者品阶提升了。怪物可以进化，但钻石级 BOSS 进化很罕见，只能说魔法师公会很倒霉。离开休息区后，我和张青青告别。这一次练级，我等级提高到了18级，多了几件装备，还长了见识。特别是那只钻石级 BOSS 令我印象深刻，一个技能能秒杀了5000血的转职者。自己穿上装备后，才堪堪能吃 BOSS 一个技能，看来提升实力势在必行。回到家，只见龙可儿穿着一身新买的衣服晃来晃去，看得我一愣一愣的。见此，龙可儿嘴角一翘，没见过优雅而美丽的公主大人吗？不过话说，你们人类的衣服真好看。另外，漂亮的小裙裙我也买了几条。她献宝一样，从屋里不断拿出各种衣和礼服。见此，我的脸色越来越黑。衣服哪来的？钱哪来的？就是一个软件里面的，他们很快就送来了。钱是什么？难道这些东西还要花钱？闻言，我连忙抢过手机查看账单，今日消费167金币，账户余额13.2金币。察觉到我不对劲，龙可儿像是一个犯错的孩子一样低着头。陆云，我是不是干坏事了？没有，这种小事不至于。我拍了拍龙可儿，再怎么花钱，这也是自己从婚配房里带出来的小娇妻。这时龙可儿踮起脚尖，撒娇中还带着一丝嗲里嗲气的茶味，大不了晚上。闻言我瞬间就忍不住了，抱住龙可儿就走进了卧室。2个小时后，我看了一眼系统界面，果然如我所想的那般，神话级羁绊系统又有变化了。当前羁绊解锁程度达到了30%，并且获得了新的被动技能火焰巨龙的亲密。火系魔法战绩的伤害增幅70%，对火系魔法战绩的伤害免疫70%。我一遍遍地看着这个技能的介绍，超魔强力强化火系技能伤害。好巧不巧，我的主要伤害技能烈焰龙息斩便是火系，伤害直接增幅70%。我一击出去，恐怕都能打2000点群伤了。以后我就是行走的火焰克星，是火法的公敌。想到这，我就很想找一群遍地火系怪物的练级区，来一次火坑蝶泳，给那些火焰系怪物长长见识。于是我直接给张青青发了条信息：老师，有没有哪个地图是火焰系怪物多一点的？有3个，金沙密场里面有一个练级点，都是15级的烈火峰，野石坡驻扎着一群25级的火焰哥布林。第3个就比较难了，是场均40级怪物的副本，里面全是火元素精灵，还有一只45级的黄金级 BOSS。思索片刻后，我觉得第3个副本最合适。虽然怪物等级很高，但他们全都是火系怪物，我的发展空间就很大了。老师，能给我来一份火元素精灵和火元素 BOSS 的具体数据吗？很快我就收到了一个表格，伤害倒是不高，我完全吃得起。于是我连忙道：老师，明天我们去这个地图升级吧。闻言张青青一惊，要不再考虑一下，会不会太冒险了？没事，我有准备的。行吧，见识一下高级副本也好，毕竟是在副本内，实在不行就直接退出副本，老师也会保护你的安全。谢谢老师，说谢就生分了。老师每天这么累，以后记得补偿老师就行。怎么补偿？让您老放产假吗？小郎朗，你要试试吗？老师也是很想休假呢。翌日清晨，我带着龙可儿便前往火元素精灵灭族续取副本。随着慢慢深入，温度也开始直线上升，还好有70%的火焰免疫，不然可能还没见到怪物，恐怕就会热死到半路。可就在这时，系统的解析面板突然自动浮现在我面前，我神情一滞，眼下四周一片火海，没看到这所谓的火元素精灵啊，莫非是系统出问题了？就在我思索之际，燥热的空间突然传来一道破风声，一道由火焰凝聚的箭矢直奔我内心。这一刻，我全身的汗毛都竖了起来。关键时刻，龙可儿挡在了我跟前，伸手直接将箭矢握在了手中。有怪物！龙可儿掌心稍微用力，直接将箭矢捏成了粉碎。实际上不用龙可儿提醒，我也意识到了这点，只是四顾之下却什么都没有发现。敌暗我明，难对付啊！就在这时，又是数道箭矢爆射而来，直奔我与龙可儿2人的方向。
见此，龙可儿满脸冷漠，火焰之力在指尖凝聚，化作一道火焰长鞭，瞬间就将这些火焰箭矢拍成了碎片，在我面前玩弄火焰之力。龙可儿有点被激怒了，对方迟迟不现身，一直躲在暗中放冷箭，实在让人膈应。小母龙脾气一上来就打算亲自动手，但却被我阻止了。副本里的经验都是依靠伤害分配的，如果你击杀了对方，我可就没经验了。想要在副本练级，还需要自己亲自动手。龙可儿顶多充当我的护卫，在危险时刻出手。我向前一步，目光在四周的火海中来回扫视，只要判断箭矢射出的方位，应该就能找到对方的大概位置了，到时候就能出手教对方做人。想法很丰满，现实却很骨感。就在我寻找对方踪迹的时候，又是数道箭矢突然穿过火海爆射了出来，但这些箭矢都是从四面八方射出来的，根本找不到具体方位。无奈之下，我只好进行防守，直接套上火焰巨龙的亲密，然后就站在原地任由箭矢射向自己。70%的火焰减免，哪怕我站在这里任由对方射，恐怕也不会有任何问题吧。龙可儿见到我的动作，欲言又止，最终还是没有说出来。他很想说，虽然火焰巨龙的亲密能减少火焰伤害，但这道箭矢本身也有物理伤害的。不过他觉得我既然决定这样做，一定有自己的道理。砰！下一刻，数道火焰箭矢就同时射在了我身上，其中的火焰之力被格挡了70%，剩下的30%伤害在我强大的属性面前也几乎跟挠痒痒没区别。只是箭矢射在身上，巨大的冲击力袭来，我顿时双目圆断，隔夜饭都差点喷了出来。好在我的基础属性强大，防御力充足，否则这一箭能洞穿我的身体。回过神来的我一阵后怕，龙可儿却欲言又止。这时，前方一团火焰突然开始跳动起来，一道由火焰凝聚的身影从火海中走了出来。火元素精灵，我眯起了眼睛，望着自己走出来的火元素精灵，龙可儿也是恍然大悟，难怪陆云会自己站在原地任由箭矢射过来，原来是想趁机将对方引出来。不愧是骑龙的男人，我都没想到还能这样做。龙可儿对我无比崇拜，眼睛里都快冒出小星星了。如果我知道这头小母龙心中所想，肯定会一口老血喷出来。刚刚哪里是在想什么计谋啊，完全是装逼失败。火元素精灵从火海中走出来后，当即就再度拉弓准备对我出手，但我却没给对方机会，直接动身冲了出去，巨龙冲撞，直接将其给强行眩晕。然后我连忙拿出巨龙堡垒，直接对到了对方脸上。做完这一切，为了防止对方清醒后激烈的反扑，我又施展了正义嘲讽。对方毕竟是高于自己好几十几级的存在，我自然没有掉以轻心，直接一套丝滑的小连招就整了出来。火元素精灵从眩晕中清醒过来后，当即再度对我射了一箭，在巨龙堡垒与正义嘲讽的双重加持下，红色的伤害数字终于跳了出来，暴击-20。看到这个数字，火元素精灵整个人都懵了，老子可是40级的黄金级怪物，在还是暴击的情况下，居然只打了20的伤害。而在见到对方打出来的伤害后，我也差点笑喷。虽然能减免70%的火焰伤害，可人家至少也是40级的黄金级怪物啊！现在看来纯粹是我多虑了，70%的火焰伤害减免，加上正义嘲讽和巨龙堡垒，这效果还真不是盖的。40级的火元素精灵在我面前就跟刮痧的小怪一样。在反应过来后，火元素精灵再度对我发动了攻击，这一次更惨，连暴击都没有触发，只打了15点的伤害，而我则是凭借巨龙堡垒直接硬刚，对着火元素精灵的脑袋就是一顿爆口。对方虽然有6800的血量，但也顶不住我这一连串的攻击，不到1分钟的时间，火元素精灵就被我耗死了，直接让我的等级来到了19级，这让我顿时大喜过望。火元素精灵灭族序曲看来真是来对了。随着继续深入，这些火元素精灵都很谨慎，起初都只会在暗中放冷箭，直到确定我被击中后才会出现。但他们万万没想到，眼前的家伙防御力简直恐怖，他们的伤害根本造成不了太大的伤害。当他们现身之后，我就会一个巨龙撞击冲上来，然后开启正义嘲讽开始折磨。几分钟不到，我就击杀了好几只火元素精灵。就在我杀得正欢时，张青青则在副本外发呆。这臭小子明明约好了9点来这里碰头，怎么现在还没动静？又等待了一会儿，依旧不见我出现。张青青突然想到了龙可儿，孤男寡女共处一室，这臭小子该不会一晚都没睡吧？如果真是这样，那自己现在该怎么办？思索半晌，张青青还是给我发过去一条信息。与此同时，整个火元素灭族序曲的外围，所有的火元素精灵迎来了最可怕的噩梦，一个人类打得他们所有人抱头鼠窜。起初我还是单个猎杀火元素精灵，后来眼见自己的同类被眼前的人类不断猎杀，火元素精灵们集体暴走，直接同时现身，想要将我扼杀。然后他们就惊悚地发现，攻击落在我身上，居然只是挠痒痒的程度。然后这帮精灵就绝望了，开始跟我玩起了躲猫猫。我一看这帮家伙玩不起，当即就让龙可儿出手，直接吸干了外围的所有火海，失去了火海的庇佑，所有的火元素精灵都暴露在了我跟前，开始玩命般的疯狂逃跑。他跑，我追，他插翅难飞。于是，一群40级的火元素精灵就这样被19级的我追着满地图跑。这样的景象，但凡是个人看到都会落泪，太惨了。而就在我追这帮精灵追得正欢的时候，手机突然响了，拿起来一看，我擦！我一声惊呼，难怪我总感觉忘记了什么事，原来是忘记张青青了。于是我连忙回复道：“
张老师，我忘记跟你说了，我已经先一步开始刷副本了。看到我的回复，张青青顿时就慌了。陆云只是18级，居然自己跑过来单刷40级的副本，这不是胡闹吗？搞不好是有生命危险的。你现在应该在外围吧？先待在原地别动，保证自身安全。我现在就赶过来，一定不要轻举妄动。等我。匆忙发送完这条消息后，张青青当即白着一张脸就朝副本内冲了出去，同时心中一直在祈祷，别出事，千万别出事。只是当张青青以生平最快的速度冲到副本内的时候，顿时就被眼前的一幕震撼到无以复加了。的主角在末日都是征服女神生子变强，而你在末日却不仅变成女神，还被重生归来的仇敌征服。对此你直呼作者杀不，只因全球灾变降临，所有人类和动植物要么进化要么变异，而进化失败的人类无疑全会变成恐怖丧尸。好消息是你进化了，坏消息是你进化成了女人，还觉醒了顶级运体异能，不仅颜值和魅惑全部拉满，且生下来的孩子还可以完美继承男人的属性异能。闻言，你看着镜子里那完美无瑕的脸，一度绝望，这不完犊子了吗？光是末世也罢了，还把自己变成了男性的女神，这还玩个毛？你绝望的缩着脑袋藏在被窝里，打算就这样与世长眠，可半天不到就被饥饿给唤醒。对此，你为了在末日好好的生存下去，打算从搜集隔壁物资开始，强行给自己洗脑。半天后，你露出了坚定的表情，从家里翻出棒球棍就打开房门。然而下一秒，一道高大的人影闪过，你的脖子上突然被套上了一个项圈。惊恐之下，你本能的挥起球棒去打对方，没曾想那人只是抬起手臂就轻松抓住了棒球棍，随后便用一脸惊讶的表情看向你。等级才1级就能反应这么快，不愧是前世的4黑皇之一，恶魔修女柳如烟。你是谁？你给我带了什么？话没说完，你的脖子突然一紧，接着一股强大的电流涌入全身，使你整个人痛苦的跪在了地上。好痛啊！这是什么东西？你是谁？快拿下去！这是不可能的，恶魔修女。男人冷冰冰的一边说着，一边凭空召唤出一把黑色的长刀，然后对准了你的脖子。我重生而来，专门就是杀你。虽然你现在没做过坏事，但防患于未然，请你去死吧！说着，男人便高举长刀，打算狠狠斩下。等一下，等一下！见此，你慌忙的大喊：“大哥，饶我一命！你让我做什么都行，我求你了！我不认识什么恶魔修女啊！”刚说完，男人的长刀在你脖子前停了下来。你小心翼翼的抬头看男人，发现他露出一副犹豫的表情。你这该死的柳如烟装什么无辜？明明前世杀了那么多人，现在却想装傻卖萌萌混过关。大哥，你到底在说什么？我叫柳烟，不是柳如烟，也不是什么恶魔修女，你是不是认错人了？还没明白意思吗？我是重生者，已经经历过一次末世了。你这恶魔在前世是华中地区最可恶的头子之一，凭一己之力虐杀了好几个千人级的避难所，还故意把尸潮引向救援基地，害死了上万人。听完这话，你总算明白了现在的情况，不禁咬紧粉唇，在心里默默咒骂起了作者。喂，开玩笑的吧？为什么我前世的仇家还能重生回来？重生回来也就罢了，还能这么快就找到我？这我玩个毛啊！我怎么可能打得过重生者？除非趁他不注意偷袭才行。想到这，你的表情渐渐认真起来，蠢蠢欲动的小手也在朝棒球棍悄悄摸索过去。可没曾想，自己的动作甚至还没进行到一半，眼前的男人目光一冷，一脚将地上的球棍踢飞到远处，然后揪起你的头发，恶狠狠地说道：“你果然该死，居然想偷袭我！喂，不要拽我头发！你这变态到底想干嘛？好痛啊！”男人的力气大得出奇，稍微一拽就将你拖趴在了地上。你的心里感觉又急又气，情急之下只好把心一横，不顾一切的大吼道：“凭什么不偷袭你？你一言不合就要杀我，凭什么我不能偷袭你？说什么前世未来的莫名其妙的话，跟我有什么关系？我又没干过。你这样杀了我和你说的那些恶魔有什么区别？”男人闻言，眼角微微抽搐，重活一世。他原本下定决心要为自己而活，独自升级成为这个末世的巅峰强者，为此解决掉前世碍手碍脚的敌人也是必要之事。所以他在感受到熟悉的气息后，便迅速奔来，只为早点了结那个可恶的女人。但令男人没想到的是，此时的恶魔修女完全就是个普普通通的少女，不仅实力层面对他毫无威胁，道德层面也句句有理，看上去还可怜兮兮的，这让他很难下手去杀一个无辜的女人。行吧，我可以不杀你。犹豫再三后，男人终于还是叹了一口气，但死罪可免，活罪难逃。放你离开的话，你未来很可能还是会成长为杀人如麻的恶魔。与其发生那种事，不如把你留在我身边严加看管。你什么意思？你皱眉的看向他，眼神中充满警惕。当看到他在打量自己的身体时，你突然想到了什么，双手遮住了自己的柔软。果不其然，在打量完你后，男人的嘴角竟勾起一抹玩味的弧度，随后以高傲的口吻命令道：“我叫晴空，从今天开始你就是我的女人，我会保护你的安全，带你在末世里升级，而你要做的就是收好你那残暴的念头，乖乖做个人妻。你脖子上的项圈是 S 级道具，只要有想要攻击我的想法，就会对你进行惩罚，就算你想逃也是逃不掉的。”什么？你休想！听到人妻2个字，你气得差点没背过气去，索性不管，直接摊牌了。我是男的啊，大哥，因为觉醒技能我才变成了女人，是吗？见你如此嘴硬，晴空只是轻蔑地笑了一下，谁管你这那的，你现在是女人就行了呗。而且原本是男人的话就更好了，这样才更有意思啊。去把黑袜给我穿上，不然的话我就电你。什么？你这家伙！听到那荒唐的命令，你用颤抖的手臂指着晴空，却憋了半天也说不出一句话，还能怎么办？自己的命在对方手里捏着，说错话可是会死的。看到你如此不愿的样子，不耐烦的晴空冷哼一声，看来不给你点教训你是不长记性了。等等哥，爷啊！噼里啪啦噼里啪啦，
好痛，快停下，饶了我，我穿总行了吧？被电得浑身冒白光的你凄厉的叫着。讲道理其实也没那么痛，只是这种被套上项圈还电脖子的感觉，让身为男人的你感觉太耻辱了，这才对吗？看着跪在地上满脸不甘的你，晴空没有产生丝毫同情。开玩笑，这可是前世那个令人闻风丧胆的恶魔修女，要不是看在她还没成长到那么变态，早就一刀把她砍了。现在的话，稍微调教一下，或许可以让她成为好人，顺便还能做我的女人。想到这，晴空像是赞同自己一样，默默点了下头。而你在那不可忤逆的注视下，只能惨兮兮的从地上爬起来，然后满脸不甘的走到邻居家的卧室，颤抖拿出2条干净的丝袜，真是听话的乖孩子。还有裙子呢，也拿2件，要短裙，欺人太甚。你嘴里咬牙切齿的念着什么，但又害怕被对方听见，只能强忍住屈辱的泪水，拿出了2件百褶裙。这下你满意了吗？手里拿着衣服的你气汹汹地说着，愤怒的小眼神看上去十分怨毒，又十分可怜。见你这样，一直摆着不屑表情的晴空也是莫名一愣，只感觉心脏像是被什么击中了一样，有一瞬间竟觉得这个女人好可爱好可怜。就在晴空惊叹你的美貌时，一股危机感却突然袭来，以至于晴空的目光骤然变冷，朝楼道下方看了过去。怎么了？发生什么了？察觉到不妙的你连忙躲到他的身后，而晴空拿起长刀，一边活动着手腕，一边冷冷解释道：怪你刚才喊那么大声，外面的丧尸应该是发现我们了。没用的女人，回屋子里去，我来解决他们。丢下一句冰冷而帅气的话后，晴空朝着楼梯走了下去。闻言，你站在原地，嘴角抽搐的嘀咕着：谁是女人？谁是没用的女人？你全家都是女人，瞧不起人是吧？想让我穿黑丝是吧？好，趁现在这个机会，老子非得想个办法把你干掉才行。逃是肯定逃不掉，末世才刚开始，晴空就瞬间找到了你，说明晴空一定有追踪锁敌之类的技能。既然如此，现在要做的就只有一件事。你匆忙地跑回家，翻着柜子，没过几秒，你便满脸兴奋地拿起一把剪刀，随后迫不及待地举起剪子，朝着脖子上的项圈用力剪下去。先把这该死的玩意弄下去再说，等他回来我再想办法偷袭。噼里啪啦噼里啪啦，没有任何预警。就在你得意地勾起嘴角，自以为可以逃离晴空的手掌心时，项圈却立刻触发惩罚机制，这让猝不及防的你当场发出惨叫，且全身上下都冒出了闪亮的白光。啊！要死！凄厉的惨叫声回荡在整个楼道，剧烈的痛感顺着脖梗蔓延全身，千刀万剐，痛不欲生。直到你快要昏厥时，这可怕的电击才终于停下。头顶冒烟的你瞪大眼睛躺在地上，望着天花板，表情充满不敢置信。原来晴空这小子刚才还对我手下留情了，这东西的真正电压居然这么恐怖，差点就看见我太奶了。心里绝望的想着，逃不掉了，这样一来就只能忍辱负重待在晴空身边了。可恶！但别以为我会轻易放弃，只要我想办法提升等级，总有一天可以把这东西取下来，然后报仇雪恨的。等着吧！你的眼中露出了坚定的光芒。可就在这时，一道诡异的响声却突然从门外传来。你朝门外看去，发现一头只有上半身的丧尸朝屋内缓缓爬来。糟了，我居然没锁门！你连忙抓住一旁的沙发，试图靠手臂将自己拉起来，但遗憾的是，高强度的电击令你的大部分肌肉都不受控制，根本连动都动不了，所以你只能眼睁睁看着丧尸越爬越近。完了，看样子没死在那个臭男人手上，要先死在丧尸手上了。你看着丧尸越爬越近，直到抓住你的脚踝。不要啊！晴空，求生欲让你发出了惊人的喊声。你胡乱的挥舞手臂抓住沙发，试图用这种方式对抗丧尸的力量。然而你越是尖叫，丧尸就越是兴奋。就在他张开獠牙对准大腿的时，你绝望的闭上眼睛。完蛋了，我要锯了。不过奇怪的是，过了许久也不见疼痛传来。你怀揣着希望，小心翼翼地将眼睛睁开，而模糊的视线中有一道高大的背影正屹立在你身旁。你个小贱人！晴空一脸冷漠地骂着，你是不是想把项圈剪了？不然怎么可能被电到连个半死的丧尸都解决不掉？说着，晴空抬手掐住你的下巴，软乎乎的，手感不错。怎么了？吓傻了？你还没死呢！如烟。听到喊声的你总算回过了神，清醒了脑子后才发现那只丧尸已经死在了地上。你不禁非常惊讶地瞪大了眼睛，你救了我一命，死贱人，还在这跟我演戏，装没听见是吧？你是不是想摘下项圈？晴空以为你在装疯卖傻，所以嘴上的谩骂依旧不止。不过这一次，他的动作显然没有之前那般粗鲁，只是双手一伸，在你猝不及防之下，以公主抱的方式将你抱进了怀中。你干嘛？感受到男人的温度，回过神的你终于露出惊恐的目光，连忙抬起小手想要挣脱，却因为肌肉还处于松弛状态，使不上力气。闭嘴吧，女人，这里太危险了，我要带你去我的基地，然后我们再好好交流一下生物学。你说什么？你放开我！我都说了我男的，变态啊！听到晴空的话，你吓得小脸惨白，只能挥动着无力的四肢不断挣扎。而对此，晴空却是更加得意地回答道：我说了这样更好啊，你现在是个女人，好看就行了。像你这种天生丽质又容易在未来惹麻烦的家伙，只有关在地下室里严加看管才能让我安心，你说是吧？抱着怀中的美人，迈着自信的步伐，晴空对外面的丧尸真的是一点都不怕，竟然就这么光明正大的走到了街上。天哪，这都是你做的！被抱在怀里的你略显惊恐的左顾右盼着。黄昏之下，小区的广场说是人间炼狱也不为过。
你的心里莫名升起一股悲凉，但又无能为力，所以只能闭上眼睛不再去看。你居然在同情别人，感受到了你表情的变化。晴空显得十分惊讶，毕竟在他的印象中，四黑黄的恶魔修女可是极其残暴的疯子，一天不杀几个人都会睡不着觉的那种。但此时再看，晴空不免对自己的想法产生了怀疑，难不成这女人真的是受了什么刺激才变成那样？那这一世被我好好看管的话，说不准可以作为正常人活下去。这样想着，晴空不禁肯定地点了点头。很快，晴空便带着你来到了另一个小区，距离你家也才1公里多的样子。难怪晴空说末世刚开始就察觉到了自己的气息，原来2个人住得这么近。到了，就是这。令你有些意外的是，晴空没有选择进入小区的楼房，反而将你带入到了一座2层小别墅，围墙高大无比，院子的铁门厚的就跟装甲一样。你家的防御力怎么这么强？看着眼前这座堡垒般的别墅，你眨着大眼睛喃喃自语，发出疑问。晴空也不藏着掖着，只是面色平静地将你抱了进去。我都说了我重生了，既然重生，末世开始前稍微准备一下也正常吧。说到这，晴空已是把你带到了别墅2层，然后往浴室里一丢，将刚才的黑丝和裙子也扔在地上，用居高临下的口吻对着你命令道：现在要么你洗好澡把衣服换上讨我开心，要么我就一刀宰了你。我不需要没用的废物留在我家，决定权在你自己，你选哪个？闻言，你屈辱地看着地上的黑丝，一旦穿上这个，成为男人的身份就会一去不返，等待自己的只有无尽的屈辱与折磨。但是不穿的话，凭现在的力量是不可能击败晴空的，结局只有死路一条，是扮成女人假装妥协，还是像男人一样无畏的赴死。犹豫良久后，一滴泪珠顺着你的脸颊滑落，果然还是捡起了地上的黑丝，真棒，这才乖。晴空满意的点点头，从今往后你要叫我主人，我喊你小燕，知道了没？此话一出，你的小脸立刻憋得粉红，用满脸不敢置信的表情瞪着晴空，却憋了半天也不敢说出一个字。见你这样，晴空只是瞥了一眼，怎么，你不愿意？没有，你几乎是用所有的力气才喊出了这一句话。随后双眼晶莹，用委屈的嗓音小声道：都听主人的，小燕以后都听主人的。然而内心却是杀了你，早晚有一天我会杀了你。小燕真乖，快洗澡，换好衣服后出来给我看看。留下这句话，晴空离开了浴室，独留你一个人孤苦伶仃地坐在地上，对自己的未来感到无尽的忧伤和迷茫。半小时后，天台上，晴空支起烤架悠闲地烤着肉，而肉香就像点燃了导火索。附近的丧尸犹如发狂的野兽般冲了过来，没过几分钟就已经在别墅的围墙外汇聚成群，而晴空却完全是一副不在意的样子，自顾自地烹饪着烤肉。但他不害怕不代表别人不怕。刚从浴室里走出来的你看到这一幕，惊慌之下没忍住骂了一声：我去，你在干什么？在找死吗？你连忙上前拽住晴空的胳膊：喂，别烤了，围墙要是塌了，外面的丧尸都要冲进来。你衣服换好了。被拽住胳膊的晴空回头看了一眼，完美，太完美了。晴空几乎脱口而出地说了出来。听到这话，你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只能咬紧玉齿用力瞪对方一眼，然后愤愤不平地大喊道：你个白痴，都什么时候了还在想这种事？你没看到下面的丧尸都要把墙挤爆了吗？这样下去我们死定了，都怪你没事闲的烤肉吃。对于你的质问，晴空只是将手一伸，轻松揽住你的小蛮腰。都怪我吗？一边说着，晴空一边拿着一串烤肉递到你的嘴边。你松开，我才不吃。被搂住的你感觉浑身不自在，像是有什么重要的事物丢失了，是名为尊严的东西，是你原本坚定不移的男儿心。虽然身体感到很不舒服，但不得不说，你却是极度饥饿。此时闻到肉香，肚子便像触发了开关一样叫个不停。这羞耻的声音被晴空听得一清二楚，于是他的笑容更加得意，再次晃了晃手中的烤肉。你真的不吃吗？此刻你的眼睛都已经看直了，红着小脸小心翼翼地说道：可以吃吗？当然。晴空很爽快地回答了一声，但很快他又眨眨眼睛，用玩味的语气提醒：但别忘了你的身份，你得叫什么我才会给你呢？听到这话，你的脸颊更红了，怒目而视的眼睛看上去也充满怨气，但这屈辱的怨念并没能存在多久，然后便用近乎哭腔的嗓音回答道：主人，我想吃这个烤肉。闻言，晴空嘴角一勾，很大方地把烤肉递到你的嘴边。见状，你直接一口咬住，然后开心地吃了起来。主人，那下面的丧尸怎么办？他们快冲进来了。不用在意他们，只是经验而已。什么？听到这话，你稍稍歪头，脸上露出了疑惑的目光。然而下一秒，别墅围墙的外侧突然发生了爆炸，大片的火焰冲天而起，所有的丧尸全被炸飞。见到如此可怕的一幕，你差点就把刚才吃的牛肉给吐出来。反观另一边，晴空居然连看都懒得看一眼，才升4级，经验好少。疯子，你像看怪物一样盯着身边的男人，绝对是疯子。事先买好的炸弹吗？是用现代武器还是奇怪的系统道具？随后晴空走到阳台边缘，掏出虚空空间的长刀，活动了一下手腕后回头解释道：有几只丧尸没死透，得下去处理一下。话落，晴空便纵身一跃跳下了阳台。见此一幕，你却心中冷笑，机会来了，趁着你没回来，我得在别墅里搜索一下，万一有别的 S 级道具能给我脖子上的这玩意切开呢？你露出了坚定的目光，不坚定不行啊！眼看天就要黑了，再这么下去，贞操就要被晴空夺取了。翻开衣柜，里面全是衣服和背包，打开储物箱，各种电子设备、电池、电源、五金工具一应俱全，有的工具甚至你都没见过。再找到厨房的冰柜，龙虾、螃蟹、鲜蔬、水果什么都有。最后再跑去地下室，里面竟然是火药、汽油。
长刀短剑、无线电设备，甚至还有一把手工制作的喷子。我勒个天！在见到最后这个房间里的东西后，你着实没忍住发出了惊呼。他不是说重生回来就只有12小时准备吗？12小时能他妈准备这么多，这也太强了吧！等等，话说回来，喷子，你的目光落在了角落的霰弹枪上，惊喜过望的你迈着小腿跑了过去。太帅了，这东西能开火吗？拿到枪的你已经完全压制不住嘴角，威力又如何呢？等一下，要是我拿这玩意给晴空一喷，想到这你的眼睛渐渐瞪大，似乎真的在犹豫要不要这样干。可没曾想你还没来得及决定，脖子上便传来了可怕的电流声。啊，对不起，还是算了。电光闪烁，脖梗微痛，趁着项圈的电击还没正式开始，你连忙把枪里的子弹全部卸下，然后乖乖放回原处，逃离了地下室。千万不能在这里被电，不然晴空一定会发现我想干掉他，然后狠狠羞辱我，甚至杀了我的。没过多久，处理完丧尸的晴空从大门处走了回来，从脚步声判断，回来的晴空还真就朝地下室走了过去。呵呵，谨慎的男人，还好反应快。你的嘴角勾起一股得意，没问题的，我已经把枪放回了原处，他不会发现的，除非有监控。但谁好人家会在地下室里装监控呢？等一下，好像哪里不对。你的脸色唰的一下从得意变成了惊恐，而与此同时，晴空也从地下室走了出来，他脸色发黑，目光冰冷。你刚才进我地下室了，我不是故意的。看到晴空杀气腾腾的表情，你跟受惊的小猫一样瞬间炸毛，只能躲在沙发后面紧张的看着对方。我只是好奇而已，真的只是好奇，我什么都没碰，就轻轻摸了2下枪。说完，你便抱住脑袋蹲在沙发后面，生怕发怒的晴空又对你做什么可怕的事。但晴空听到你的解释后，居然没有说什么，只是默默地坐到沙发上，平静的就像什么都没发生一样。小烟，过来坐我腿上，坐腿上。闻言，你睁大眼睛，用呆滞的表情朝晴空重复了一遍，而晴空的表情依旧平静，只是抬起左手拍拍腿。快来！你看着晴空冰冷的目光，明明他的语气那么温和，却又莫名带有一种强硬的威严。坐到男人腿上，被当做老婆一样搂着什么的，好耻辱。但是不答应的话就会被电的，不能违抗晴空的命令。想到这，你颤抖地坐在他的腿上，与晴空完美组合成了恩爱夫妻的样子。好乖好乖，晴空十分满意的笑了起来。可恶！你带着哭腔的嗓音颤声说着，眼角也挤出些许泪痕。见你这样，晴空眨了眨眼睛，怎么，很不情愿？有那么接受不了吗？你说呢？你用略显愤恨的表情回答着。换做你来，你愿意吗？让你被男人这样搂着，你会感到开心吗？为什么不呢？晴空毫不犹豫地回答一声，而你听到这话后则疑惑地瞪大眼睛。我是颜控党，只要长得好看，管他男的女的呢。我要是个美女，肯定也会找帅哥啊。你说我长得帅吗？算是帅吧。你撇撇嘴巴，有些嫌弃地给予了肯定。闻言，晴空得意地笑了笑，这不就得了？我供你吃，供你喝，供你住，人又长得不难看，还有强大的实力和武器，你凭什么对我有意见？你还能有什么意见？卧槽，说的好像有点道理。听完这番话，原本还十分抗拒的你顿时睁大眼睛。他说的对啊，没有他我估计还在小区里挣扎求生找粮食呢。待在这儿吃烤肉不比在外面求生香吗？可刚想到这儿，腰上的手突然有些强硬的捏了捏，这让你的脸颊瞬间羞红。我果然还是接受不了。没关系的，可以理解。看你依旧一副扭扭捏捏的模样，晴空没有强硬要求，毕竟什么事都要慢慢来，反正日子长得很，我不介意。听到这话，你眼前一亮，这么说你今晚愿意放过我了？对此，晴空只是眨了眨眼睛。谁告诉你的？我没那么说，我的意思是日久生情。画面一转，在你充满惊恐的表情下，你已经被男人抱了起来，还没等你反应过来，人就已经被带到了卧室。剩下的画面太美不敢看，博主就帮你们跳过了。等意识再一次恢复时，已经来到第2天中午。此时一滴屈辱的眼泪从你的脸颊缓缓滑落，莫名的委屈与空虚感开始涌上心头。但以为人妻的你只能用力抱紧枕头来给予自己足够的安全感。混蛋，可恶！你心里狠狠咒骂着，总有一天我会杀了你。你从被窝中缓缓伸出手臂，可稍微用力一下后才发现身体居然提不起一点力气。怎么会？女人的身体居然这么脆弱？混蛋，看看你都做了什么好事，老子现在连床都起不来了。此处不报，誓不为难。就在这时，晴空推开房门走了过来。小贱人，醒了吗？与昨天不同的是，此时他的语气居然十分温和。你连忙把头朝枕头的方向埋了过去，看上去就像在生闷气一样。对此，晴空非但没有训斥你，反而探着脑袋好奇地问道：怎么了？不舒服吗？你没有回应，只是露出一对幽怨的眼睛望着晴空。两人谁都没有说话，气氛似乎有些尴尬。此时的感觉，与其说你们是死敌，不如说更像闹小情绪的情侣。不过很快，晴空似乎就明白了你为什么生气，于是他俯下身子，在你脸蛋上轻轻吻了一下。好了，下次我会温柔点的。你不是说想要升级吗？快起来，我带你去。我起不来。听着晴空已经释然的话，你居然没有丝毫动摇，反而以命令般的口吻冷漠地拒绝了他。去给我倒杯水。听到这话，晴空露出了惊讶和疑惑的表情。不应该我才是主人吗？他怎么还闹起小脾气来了？不过看着你幽怨的样子，也依旧惹人心动。他挠挠脑袋，不情愿地回答道：好吧，我去拿。片刻后，晴空拿着一杯水走了回来，你小手一抬，将杯中的水一饮而尽，然后再次用幽怨的表情看向晴空：我饿了，我想吃肉。听到这句话，温和的晴空终于有些绷不住，可话到嘴边，晴空不知为何又迟迟骂不出来。看着你那双充满委屈和怨气的眼睛，以及咬着嘴唇满脸不甘的绝美容颜，晴空只感觉有某种利器击穿了他的心脏。不行，不对啊！晴空的心里在拼命挣扎着。此时此刻，无论他如何回忆前世恶魔修女的恶行，也再不能对眼前的女人升起一丝恨意。马德，这小贱
恋人为什么能这么可爱？看他这样，感觉心脏好痛。不能被他迷惑了，说不准他只是在演戏而已，是为了取下项圈而做出的演技。好吧，虽然心里还在不停挣扎着，但表面上的晴空却露出宠溺的笑容，爽快地答应了下来，然后便开心心地跑去了厨房，留下满脸幽怨的你在头上打出一个问号，好像哪里不对，你只感觉有什么地方出了问题。刚才不知怎么，就是想故意气一气他，说完就有点后悔了，主要是怕他电你。但是为什么他一点都不生气呢？居然愿意给我做饭吃，难不成晴空其实是个好人？但很快你便猛地摇了摇头，不对，这个男人将我的一切都毁了，还把我当作笨蛋一样羞辱，我是绝对不会对他有好感的。想到这儿，你的思绪戛然而止，因为空气中已经飘来了肉香，你只好可爱地张开嘴巴，可吃了2口后，你莫名干呕了几下，随后露出嫌弃的表情。晴空，你这家伙该不会除了烧烤外根本不会做饭吧？闻言，晴空的脸顿时一黑，直接掐住你的下巴，小贱人，蹬鼻子上脸是吧？看来我还是没教训够你，对不起。半小时后，你们小心翼翼地走在小区内，别以为丧尸是什么愚蠢的生物，他们可都是进化失败的人类。虽然丧失了人性和智力，但作为生物的狩猎本能却依然留存在神经里，并且吃过人类的丧尸或是变异兽都会得到进一步进化，其力量、速度、敏捷等各项属性会全部提升，甚至有的还能融合现代武器，变成半尸半机械的嵌合体。这还只是动物，进化后的植物就更可怕了。别说其他地方，就现在晴空所在的小区，远远看去就有2栋高楼被巨大的藤蔓给牢牢缠死。就在这时，数道丧尸冲了过来，等回过神时，你们已经被团包围。察觉到不妙的你连忙抬起喷子，可你还没来得及开枪，就被晴空按了回去，转而从虚空中抽出一把短笔递给了你，这个给你。干嘛？我不要，刀哪有枪好使啊？真是个蠢女人。这刀是系统道具，我前世花了25万觉醒币买的，霰弹枪是我手搓的，从价值来谈根本就没有可比性。这么强？听到这话的你露出半信半疑的目光，将匕首接了过来，只见短刃上布满了铭文，稍稍挥动会有冰凉的能量在空气中流窜，看上去还真有点异能武器的感觉。看着这把好似神器一样的匕首，你的脑袋稍稍一歪，似乎想到了什么不太妙的点子，而对此晴空只是瞄了你一眼，别想着用它切开项圈，在你切之前就会被电晕的，少耍花样，被你发现了。你有些惊讶地眨了眨眼睛，晴空十分不屑地解释道，就你那点小心思，屁股一撅我就知道你想要什么。这时一只丧尸突然朝你冲了过来，但不知怎么，你却莫名觉得丧尸的动作很慢，只是轻轻侧身就躲过了攻击，然后还没等丧尸转身，你就已经手起刀落。卧槽，这刀真好用。看着丧尸倒在地上，此时的你不但没有恐惧，反而还有点兴奋。不管你们前身到底是男是女，如今都只是群行尸走肉罢了，我会怀着感激之心将你们的经验通通收下。心里这样想着，你的目光愈发冰冷，几经闪躲后，又有3只丧尸倒在了你的脚下。别跑太远，那边的丧尸很多的。见你杀得起劲，晴空连忙提醒一声，可你却对他的提醒毫不在意，反而把刀挥得越来越快，杀的丧尸也越来越多，脸上也从一开始的谨慎小心变成了疯狂的笑意。片刻间已是从刚才的位置杀到了另一个单元。没事的，丧尸慢慢吞的根本就碰不到我，我今天要杀100只。见此，晴空一边砍着丧尸，一边在心里思考起来。看他的样子，似乎已经适应了末世，难怪他前世能变成那么可怕的丧尸头子，他的适应力明显比正常人强啊。另一边，你已是连着杀了2个单元的丧尸，等级也升到了3级，又升级了，感觉身体好像变得比刚才更轻了。杀了这么多我都不怎么累，并且这把短笔也真是好用，晴空真是给了我个好东西，哈哈哈！你太大意了，晴空。心里这样想着，一抹邪魅的笑容在你脸上浮现。照这么下去，我杀的丧尸会越来越多，等级超过晴空也只是时间问题。虽然晴空的力量和速度比我强，但也没有强的那么夸张。想必晴空重生回来应该只保留了道具和技能，等级还是要从1级开始。换句话说就是，晴空这小子很可能才4、5级，只要我杀得比他快，总有一天我能得到比他更多的技能和道具。到那个时候，想到这儿，你的笑容愈发病娇，双眼逐渐泛出红色，哈哈哈！区晴空，不过是我变强道路上的垫脚石罢了。你的嘴角再次勾了起来，露出一抹妩媚而自信的弧度。不过很快，你得意的脸上就浮现出了些许疑惑。等等，好像哪里不对，为什么幻想中的我还是穿着黑丝啊？难不成我已经……想到这儿，你的思绪戛然而止，一股不好的预感突然涌上了你的心头。察觉到什么的你猛地扭过头，余光中一条触手一样的东西正漂浮在你的头上。这是什么？你的反应很快，在见到触手的瞬间便立刻朝后方凌空跃去。可没曾想，触手的长度已经达到了惊人的地步，还在空中的你根本无法闪避，那触手便像有灵性般嗖的一下跟了过来，然后眨眼间就缠住了你的脖子。被死缠住脖子的你无法发出声音，匕首也在慌张间掉在了地上，剧痛顺着脖梗不断传来。怎么回事？什么东西？为什么力气这么大？糟糕，不能呼吸了，感觉好难过，意识要消失了。此时你内心被恐惧与绝望完全填满，但无论怎么挣扎，也无法挣脱怪物的束缚。直到10几秒后，你的双腿无力地垂下，如失去灵魂的傀儡般在半空飘来飘去。眼看就要见太奶的你，只能用最后一丝意念在心中拼命呼喊：晴空，快来救我！我再也不在心里骂你了。下一秒，一道锋利的音爆声突然从头顶响起，捆住你的触手被轻松斩断，你无力的身体随风落下，只是还没摔到地面，就被赶来的男人紧紧抱在怀中。你怎么样？晴空，意识已经模糊的你什么也看不见，只知道自己被一个有力的手臂给紧紧抱住。原本绝望的内心瞬间被满满的安全感给充实。
看着怀中奄奄一息的女人，晴空的脸上再也露不出一丝嘲弄之意，露出一抹凶狠冷漠的气息。狗东西，敢动老子女人！晴空的右臂猛然抬起，将手心对准了丧尸所在的4楼阳台。而另一边，阳台上的长蛇丧尸根本没明白怎么回事，就看到以晴空为中心的空间在迅速扭曲，一颗冒着闪电通体发黑的能量球从晴空手里射了出去。轰隆！仅仅一瞬，恐怖的爆炸声便响彻在整个小区，随之而来的便是大片大片的碎石从天空落下。所有的丧尸，所有的变异兽，甚至是有可能藏匿于大楼中的幸存者，无一例外全部灭杀。至于那只长蛇怪，它根本就来不及逃命，只是一瞬就被炸得渣都不剩。但由于爆炸声太大，将小区里的大部分怪物都引了过来。此时晴空所要面对的是数量高达数百的尸怪，变异成腐乱猎犬的宠物狗，以及盘旋在天空虎视眈眈的丧尸鸟群。看来得再费一点功夫了。晴空嘴里默默嘀咕了一句，说完后还不忘调侃一下怀里的女人，都怪你这小贱人，看我回去不好好教训你。于是几小时后，噼里啪啦噼里啪啦，梦见了什么你自己也不清楚，只知道自己刚醒过来就已经回到了别墅的床上。我还活着。你不可置信地摸了摸脖子，这是怎么活的？明明感觉脖子都断了，难不成又是这小子救了我？可是感觉好像来不及啊，我昏迷的时候都没看到他的影子，是用了技能吗？加速、瞬移，还是说有远程攻击？所以晴空到底有什么技能？到现在我都没见过。心里这样想着，你稍稍歪头露出疑惑的表情。反观晴空，在听到你的自言自语后，他只是撇撇嘴，用略显鄙视的语气说道：“还能假的活着不成？你以为我会蠢到像你一样被丧尸逮住？你又救了我一次，顺手罢了。”晴空漫不经心地说着，说完后还不忘递给你一个铲子，我还需要你给我做家务呢。作为我的家里的女佣，目前来说你还有点用。我饿了，快给我起来做饭。煮饭婆，卧槽！你这家伙，本来你还想说点感激的话的，可此话一出，你的脾气一下子就窜了上来。晴空，你可是狗嘴里吐不出象牙，亏我刚才还有点感动，到头来只是为了让我煮饭，真该死啊你！白痴！看着你满脸气愤的模样，晴空只是淡淡丢下一句，然后还不忘给你一个嫌弃的眼神。胸大无脑的蠢女人，你说谁没脑子？还有我不是女人，我是爷们。对，你是爷们，不过我还是头一次见长这么水灵的爷们。白丝很适合你哦。你可恶，真的可恶啊！你的心里在咬牙切齿，看向晴空的目光充满不甘，却又不敢明面上辱骂对方。武力上比不过晴空也就罢了，为什么嘴遁我也不如他？这么多年的键盘侠难道白当了吗？还是说这两坨东西真给我脑子的营养给分没了？想到这儿，怒气冲冲的你连忙低头看向自己的胸口，这种东西就不该存在。不行，我要减肥，我要减脂。你发什么呆呢？那你干嘛掐我？虽然不知道你心里在想什么，但晴空总感觉你在纠结没用的事情，于是便掐着你的脸蛋命令起来：“你还敢顶嘴？不是说让你做饭吗？快给我去厨房！没用的小碧池，本来想带你升到5级的，结果杀了没几只丧尸就被低阶怪物给勒昏了过去。我都懒得说你没用的小碧池。”听到这番话的你逐渐瞪大眼睛，气得你抬手就想朝晴空的脸抓去。我才不是没用的小碧池，收回你的话，不然老子就……噼里啪啦噼里啪啦，一串瘆人的电流声突然响起，你抓晴空的手也僵在了半空。对此晴空只是瞥了你一眼，然后勾起嘴角很是得意，还不给我去厨房？遵命，主人大人。眼角已经浮现出泪滴的你，只能鼓着小脸屈辱地说着。晴空见状则是满意地点了点头，这还差不多。可恶，混蛋，太欺负人了！听着晴空得意洋洋的语气，你的眼睛眼泪汪汪的，就连握紧锅铲的手都在颤抖。为什么偏偏这种家伙能得到重生的机会？为什么偏偏重生的家伙还是我前世死敌？你妈妈的生命，你大爷的晴空！早晚有一天你们会为自己的行为买单。不行，一会儿我就在你的饭里下毒，喜欢吃是吧？毒死你个大！噼里啪啦噼里啪啦，刚想到一半，项圈上的电光再次闪了起来，而画面一转，上一秒还在心里狠狠咒骂的你，此时却对着晴空完全叩拜：“对不起主人，我不该在心里骂你的，我这就去做饭，请千万不要惩罚我，知道就好。”噼里噼里，项圈上的电光总算暗了下去，但与此同时，一滴晶莹的泪水也从你的眼角滑落下来。我的尊严，我的人生已经彻底完蛋了！砰砰砰！拿着锅铲的你本来都打算认命了，可还没等你跑去厨房，楼下却传来了拍门声。晴空，晴空在吗？我知道这是你家，快开门！你是哪个？听到喊声，晴空已经大概猜到了对方身份，于是他朝楼下回问了一句。而此话一出，门外顿时响起一串窃窃私语的讨论，依稀间好像在议论别墅里的物资什么的，并且那个中年妇女也再次喊了起来：“你看你这孩子怎么不记事呢？我是居委会的杨姐啊，小区里的大家组织起了求生队，你家看上去很安全的样子，我们决定在你家做个根据地。”说着，杨姐又开始拍起了房门，并用十分急切的语气催促道：“听到没？晴空，听到了，回句话，快开门，我们要进去。”急促的敲门声异常刺耳，要不是晴空回来时忘了锁门，这群人恐怕连院子都进不来。小区的求生队。听完外面女人的说辞，你眉毛微微皱起，好奇怪，怎么感觉不像好人的样子？你前世也遇到过这些人吗？认识，当然认识，我怎么可能忘得了杨姐？晴空冷笑回答着。不过现在的情况和前世不太一样，反正也无事可做，你跟我下去会会他们吧。话音刚落，晴空就搂着你的腰朝楼下走去。可恶，晴空你该死！马上就要见到其他求生者了，私下里我喊你主人都好说，但现在有外人在，你还把我当女人一样对待，这让我怎么能忍受得下去？我才不要被当作成被男人保护的笨女人，我才不要做末世里强者的附庸品。周阳，杨姐。打开大门时的晴空已是目光冷漠，微微浮现
现的冷笑略显阴森，前世黑龙帮韩龙的狗腿子，靠着居委会的身份装出高尚的样子，蒙骗了不少附近的幸存者，让成为黑龙帮的奴隶，让女人孩子成为帮主的人。原本以为这一世跟你们不会有什么交集，没想到这么快就送上了门。也好，省去了我找你们的时间。心里这样想着，晴空脸上的笑意已是越来越浓。你可终于开门了，你怎么这么慢啊？此时周阳大言不惭地把一大群人给领了进来。果然，晴空心里冷笑一声，正如他想的那样，根本就没有什么求生小队，也没有什么根据地之类的事。周阳身后跟着的赫然是7、8个手持棍棒的暴徒，以及10几个看上去弱不禁风、瑟瑟发抖的男女。还没等你开口，2个暴徒就已经轻车熟路地站在你左右，摆出威胁的模样。而原本带头的杨姐也立刻露出谄媚的嘴脸，弯着腰对身后的暴徒头子奉承道：“韩大哥，您看我说的没错吧？小区里每一户的资产状况、家庭成员我都记得门清。晴空这小子不仅有钱，家也大得很，肯定藏了不少物资。算你有点本事。”名为韩大哥的中年男冷笑一声，说话间视线已经移到了你的脸上，那充满恶意、阴森、恐怖的目光令你十分不舒服。这猥琐的样子，晴空可不会忘。除了那个黑龙帮帮主韩龙，还能有谁？而这时，一直没说话的晴空也开口了：“杨姐，我好像没说让你们进来吧？你带来的这些人看着不面善啊！你看你这话说的，咋这么见外呢？这可是韩哥，是我们求生大队的队长，是咱小区的英雄。韩哥老厉害了，一天就砍了几10只丧尸，人家现在是4级的觉醒者，马上就能解锁新技能了。跟着韩哥混，少不了甜头吃。”对于杨姐的解释，晴空玩味的笑了一下：“不需要，我和我老婆2个人一样不怕丧尸，你们的好意我心领了。没什么事的话就请出去吧。”晴空话音刚落，一左一右2个壮汉就再次逼近，紧接着韩龙就狞笑着凑了过来：“晴空是吧？你很可以，看到我们这么多人还能临危不乱，勇气可嘉啊。不过现在可不一样了，年轻人光有勇气是不行的，出来混要有实力，什么都做不到的话，你只会和那些垃圾一样变成丧尸。”而与此同时，一个走到1楼储物间的暴徒也发出了惊喜的呼声：“韩哥，他家里有罐头，好多罐头，我们不用去超市冒险了。”只见那人手里正拿着一个罐头，而他身下还有好几个装物资的箱子，还有意外收获。你可以啊！看到那一箱箱物资，韩龙的目光愈发兴奋，再次用充满威胁的语气狞笑道：“小伙子很可以，你的家虽然令韩哥很满意，可你的态度却让韩哥不太满意。这样吧，把你女人留下，我们之间就算扯平了，如何？”韩龙话音刚落，周围的暴徒们也开始哄笑起来。可即便如此，晴空的脸色也没有丝毫变化。怎么回事？晴空怎么不反驳他？你的心里微微发怵，你有点害怕晴空会发怒暴走，但同时你又对韩龙的言辞十分气愤，想让我跟你开什么玩笑？马德，晴空你还不干他，愣着干嘛呢？打他呀！心里这样想着，你的表情你是越发气愤。怎么了，小兄弟？你怎么不说话了？不会是被我们韩哥吓尿了吧？韩龙的手下依旧在放声大笑着，但谁也没注意到，此时的韩龙早已满头冷汗，双目圆瞪。直到韩龙颤颤巍巍地退开一步后，周围的笑声才瞬间止住，因为此时晴空正把一把手枪顶在韩龙的脑门上。你怎么弄到这东西的？惊恐万状的韩龙整张脸都吓白了。假的，你这东西肯定是假的！韩龙不信邪一样的大喊着，虽然他嘴上这样说，但身体却依然不敢妄动。见他这样，一直以来都保持冷漠的晴空却突然笑了一下。见此，韩龙立刻脸色一变，张口就对着晴空求饶起来：“等一下，是我不对，我不好，行了吧？你先把枪。”下一秒，只听砰的一声，韩龙应声倒下。见此一幕，众人全都惊呆了，看着地上杳无声息的韩龙，所有的暴徒都不禁倒吸一口冷气。但很快，他们的脸色便变得比刚才的韩龙还要惨白，因为面带冷笑的晴空已经把枪口对准了下一个人，并用玩味一样语气开口道：“不好意思，韩龙的态度让我不太满意。”砰砰砰，又有几个暴徒接连倒地，晴空就跟开了挂一样，爆头率高达100%，只要他开枪就一定有人死。他子弹好像打完了，马德拼了，不是还有技能吗？趁现在用技能把他杀了。剩下的2名壮汉知道跑不掉了，于是身上爆发出蓝光，手持钢管就冲了过来。好厉害，为毛别人的技能看着都比我炫酷？见到此景，你的心里忍不住抱怨起来。然而晴空看着2名气势汹汹的暴徒，眼中连一丝波澜都没有，只是娴熟的换弹夹，然后轻轻扣动扳机，整个过程连2秒不到。等冲过来的壮汉察觉到不妙的时候，身体已经倒在了地上。混蛋啊！剩下的最后一个暴徒在死亡的压力下，已经完全失去了理智，导致攻击的方向有些偏差，竟然是朝着你的脸劈了过去。砰！清脆的击打声于空中响起。等众人回过神，才发现那势如破竹的一击竟然被晴空用左臂硬生生挡住了。怎么可能？手握钢管的男人发出一声惊呼，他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觉醒技能让他的力气提升了2-3倍，这全力挥出的一击，说是有千钧之力也不为过。可是却被挡住了，还是被随便抬起的胳膊给挡住了。而且挡住的同时，晴空脸上连一丝丝吃痛的表情都没有，只有冰冷到极致的脸庞，以及仿佛要杀人的目光。别！看到手枪已经对准自己的脑门，男人惨烈的大叫一声，但晴空却没有任何犹豫，直接扣动了扳机。随着最后一个暴徒也躺在了地上，小年轻们在别墅外互相依偎，瑟瑟发抖。他们看向晴空的表情，就像在看一个恶魔。至于杨姐，此时的她因为极度恐惧而全身发软，正拖着身子用力朝别墅外爬着，一边爬还一边凄厉地哭嚎着：“不要，别过来，你们快帮我一下！”周阳把手用力朝大门外伸去，
似乎想让外面的人拉他一把。杨姐，你这是干嘛？晴空的嘴角微微咧起，露出一抹阴森的笑容。怎么这么见外啊，杨姐？不留下喝杯茶？不要，别杀我，别杀我啊，晴空，我也是被逼的。周阳立刻惨叫起来。你不知道晴空，韩龙那家伙不是人，他威胁我不帮他找到幸存者就砍了我的腿，真的和我没关系啊，晴空，别杀我。听到这个回答，晴空的笑容却是更加阴森，而别墅外一个青年此时也喊了起来。他放屁，韩龙分明是他表弟，我家就在韩龙楼上，我见到过他们好几次，绝对没错。此话一出，趴在地上的周阳顿时大惊失色，颤颤巍巍用手指着那个男人。只可惜还没等周阳把话说出来，砰的一声便在别墅内响起，然后晴空淡定地收回手枪，搂着你轻轻说道：“宝贝，这下清静了。”对此，瞳孔地震的你却忍不住在心里大喊道：“谁是你宝贝啊？你这个人不要乱讲啊！老子是猛男，别以为你有枪有道具就了不起，别人辱负重一阵子后肯定比你强，给爷等着吧！”被喊了宝贝的你满脸怨念，苦大仇深的样子像极了生闷气的女友，可对此晴空却是不以为意，反而用食指抬起你的下巴。怎么了？不会是被吓到了吧？来亲一个。说完，他就在睁大眼睛的你脸上亲了一下，而这也让你的瞳孔剧震，原本还白皙的脸蛋顿时变得通红。你在做什么？外面还有其他人看着呢。完蛋了，这下我是晴空老婆的事，所有人都知道了。可恶！你鼓着脸蛋气鼓鼓的嘀咕了一句，但晴空显然没懂你为什么生气，只是揉揉你的脑袋安抚了一下，随后便扭头看向了别墅外的众人。你们几个帮我把这些尸体丢出去，然后把地给我拖了，那箱罐头能拿多少拿多少，就当奖励了。做完这些把奖励拿走后就可以滚了。说完，晴空便搂着你头也不回地上了楼。一群年轻人才面面相觑，趁着晴空不在的功夫匆忙逃离了这里。现在他们对食物还没那么渴望，毕竟末世才刚第2天，这些人的家里都有存粮，谁也不会为了一口吃的去搬尸体。但与此同时，没有人注意到刚才逃走的小年轻里有2个穿着艳丽的美少女，这会儿他们正躲在隔壁楼的后方，两人捧着一个手机，满脸窃喜的在通讯录里翻着什么。晴空，我记得应该是有了，备用舔狗4号，我就说嘛，是前年给你送过花的那个，我就知道是他。只要你稍微使点手段，区晴空还不手到擒来，把那个女人从别墅里赶出去，那些物资啊枪啊就都是我们的，让他保护我们不比小区里的其他废物强得多。少女满脸兴奋地说着，而她身边名为依依的闺蜜脸上也逐渐显露出了阴险狡诈的笑容。晴空，原来是他，真是没办法，虽然我看不上你的那点物资，但看在你实力不错，还有枪的份上，就委屈一下，给你点好脸吧。一个法师不好好学习法术，竟把所有属性点都加到生命值上。其他玩家见状纷纷嘲笑你是个傻子，可他们并不知道你拥有 SSS 级天赋。属性掠夺，每杀死一只怪物就能获得该怪物的技能属性。于是你选择待在新手村不眠不休的刷刺猬虫，因为你每杀一只刺猬虫，便可增加1%的反甲伤害。就在你击杀1000只刺猬虫，并把反甲伤害推到100%的时候，系统提示信息传来，由于你击杀1000只刺猬虫，造成了物种的灭绝，激发了副本刺猬魔虫王的愤怒。现实副本迎战刺猬魔虫王已被激活。请在3分钟内决定是否挑战。该挑战为唯一性挑战，该挑战难度等级建议15级以上，请慎重考虑。计时开始。有着多年玩游戏经验的你知道，难度越高的副本说明奖励就越丰富。于是你毫不犹豫地接受了挑战，随后你便化为一道白光传送进了另一个空间。此时你的面前出现了一只刺猬魔虫王，怪物名称刺猬魔虫王，等级未知，生命值250，防御未知，魔法防御未知，攻击力130。当你看到各种属性未知的时候，你就知道这是远超自己这个等级可以对抗的。但是你并没有气馁，攻击力只有130，以你高达将近1000的生命值，抗下来还是没有问题的。就在你踏入刺猬魔虫王的攻击区域后，刺猬魔虫王缩成了一团球向你冲了过来，紧接着2个减100的伤害在你的身上飘起，你急忙给自己施展了小治疗术，没想到刺猬魔虫王的攻击这么突然，打了你一个措手不及。不过刺猬魔虫王身上也出现了一个大大的减200，原本只有250生命值的刺猬魔虫王生命一下子就见底。见状你直呼这个反甲伤害太棒了，反甲打出的伤害竟然是真实伤害。这时生命值变低的刺猬虫选择了防御姿态，不再发起进攻，而你也不敢轻举妄动，开始变得谨慎，只能慢慢退后几步。再次看向刺猬魔虫王的时候，它的属性也发生了改变。怪物名称狂暴的刺猬魔虫王，等级未知 max， 生命值未知，防御未知，魔法防御未知，攻击力200。buff 升级完毕的刺猬魔虫王发出声声的怒吼，开始疯狂怒吼着向你又冲了过来。瞬间3道红色的数字浮现，你心里一凛。在刚刚被击中的瞬间，你起手就是小治疗术加喝一个血瓶，一个血瓶能补充200点血量，但冷却时间却是10秒，再加上小治疗术的120点血量，一共是补充了320点血量。不行，你快速的计算着，硬抗着可能会出问题，必须找个掩体躲一次，多抗一轮补充血量的机会才行。但此时已经进入狂暴状态的刺猬魔虫王，就算被反噬了600点伤害，也依然选择继续攻击。就这样一直拉扯了3次的时候，刺猬魔虫王明显的顿了顿，
出现这种情况大概率意味着刺猬魔虫王的血量已经低于50%了。机会，你感叹一声，只要再多拖10秒钟，再拖1轮，你就能强行挨完这3轮的进攻。刺猬魔虫王似乎也看出了你的窘迫，完全不给机会再一次冲了过来。但是这一次你精确地躲到了岩石的后面，刺猬魔虫王撞到了岩石上，给你多了一个宝贵的几秒的时间。没问题了，你心里一喜。如果你判断没有错的话，只要把握好补血的时间，强行挨掉那么多攻击，就可以成功击杀刺猬魔虫王了。刺猬魔虫王看到再也不躲避的你更加的狂暴，一直累计满了-1800的伤害。刺猬魔虫王应声倒地，恭喜你成功击杀18级精英 BOSS 狂暴的刺猬魔虫王，等级升到10级，获得刺猬套装。刺猬套装额外加成的属性如下：生命值加成30%，魔法值加成30%，物理反甲伤害30%。你毫不犹豫就把陪伴了你几天的生命套装全部换下。眼前的这个刺猬套装可是绿装，在换上刺猬套装之后，你感觉自身都强壮了些。现在你的物理反伤已经堆到130%了，再加上你现在的生命值加成，怕是普通的战士平命，战士都会先死。然后你发现反甲伤害的旁边新增了一个功能，反甲伤害箭射增强1级，触发反甲伤害的时候，会在方圆1米处产生50%的箭射伤害。见此，你兴奋的差点蹦了起来，这技能太逆天了，简直就是 AoE 刷怪神技啊！以你目前的血量加上反甲伤害，站着不动就能扫平整个低级副本了。就在你畅想未来的时候，刑天战神给你发来了消息：尘封老弟，你怎么升到10级的？你稍微犹豫了下要不要回复刑天，但想到刑天真的是对你相当的好，不仅给你科普了很多新手知识，还告诉你第一个升到10级的人可以获得5%的永久属性加成。你最终还是将你打开神秘副本的事情告诉了刑天。从刑天回复的速度能看得出来，他相当的激动，都连续打错了好几个字了。但他并没有详细询问，而是约了你在新手村的门口的见面。大约20多分钟过后，3人在新手村出现，他们的装备明显比现在新玩家强的太多。原本高冷的影杀也是一脸怪异看着全身刺猬装的你，刑天则倒是严肃的很。尘封兄弟，你这身装备就是在这个神秘副本打的吧？对，但这个是唯一性副本，是因为我把所有的刺猬虫都击杀完了，然后触发的神秘副本。原来如此，刑天恍然大悟，我们工会之前也遇到过这样的情况，是在攻打魔法蝙蝠的时候，我们猜测这个是种族灭绝的神秘副本，然后他不好意思的挠了挠头，这个神秘副本只能去5个人，结果我们5个全军覆没，这也是我们唯一一次死亡。闻言影杀哼了一声，对刑天这么直白的拆他们的老底还是相当的不爽，不过他也很惊讶，你竟然能一个人单枪匹马的干掉了全是问号属性的 BOSS。 于是他动了动嘴，他的高冷的性质限制了他拉下面子询问你，就咳嗽了一声，眼神示意了下刑天。见此，刑天哈哈大笑道：尘封兄弟，我这个影杀兄弟对你的怎么打过高10级的 BOSS 相当的好奇。你思考了下，因为不想暴露自己的天赋，所以你只是隐约的说道，跟我的天赋有关。在听完你所说的跟天赋有关以后，刑天和影杀都对视一眼，看到了内心的惊讶之色。刑天没有继续问下去，因为在这个游戏中，关于天赋询问的话题是禁忌，因为每一个公布了自己天赋的玩家，都会出现一些攻略大师针对他们的天赋设计相对应的对抗的打法。到现在为止，还没有一个天赋是公布出来后没有被针对的。又聊了一会后，在刑天的强烈要求下，影杀也加了你的好友。然后刑天感激道：谢谢尘封兄弟的情报，这个是魔力青蛙副本的位置，在出新手村之前，还是去下这个副本比较好，后续会有能用得上的地方。刑天的表情有些神秘又有些认真道。随后你便准备去青蛙副本，而刑天则在你走后便开始在自己学院群发消息，发现天赋疑似 S 加以上的玩家。此消息一出，顿时引起了很多人的关注，就连招生办负责人也表示，一旦确认立马进行招募。而你对这次毫不知情。此时的你已经来到魔力青蛙副本，就在你准备查看面板信息的时候，下一秒魔力青蛙对你发动技能，竟然没有触发反甲伤害。这时你才想起你的反甲伤害只对物理系有效，无法用反甲伤害的话，那肯定无法像之前一样可以平躺过副本了。这时你才看到魔力青蛙的数值信息，但看完介绍之后，你的心开始下沉，因为现在的魔力青蛙太针对你了。目前你的伤害除了反甲就只有70点魔法伤害的小火球，按照魔法防御的计算公式，你只能打魔力青蛙20点生命值，要释放20次小火球才能击杀一只魔力青蛙。好在你的生命值和魔法防御都很高，所以魔力青蛙的攻击打在你身上也是不痛不痒。几分钟后，你终于把仅有400点生命值的魔力青蛙磨死。随即你的天赋属性掠夺开始发动，恭喜你击杀魔力青蛙，请选择该怪物的属性掠夺，可选属性1，魔法值加1点，可选属性2，魔法恢复速度加1%，可选属性3，弹跳加1%。思考过后，你选择了弹跳，因为在这之前刑天曾说过，有弹跳属性加成可以过掉成长武器的任务。成长武器可是游戏终极装备，永远不会过期的武器。既然已经选择了属性，于是你便开始了漫长的刷怪之旅。由于这次魔力青蛙无法触发反甲伤害，所以对比之前，这次你可是足足刷了8个小时才把弹跳属性堆到100%，而这次的魔力青蛙也让你认清了现实的残酷。
还是需要有强力的技能才行。每个玩家在10级之前都只能学习2个技能，10级之后则需要到主城购买随机技能书。可你刚到主城，就收到了刑天的消息：陈峰老弟，你终于来主城了，我们都12级了，你快加把劲啊，不然赶不上第一批转职了。你看到刑天的消息便心中一动，你那有没有随机技能书？有的，我们西城酒馆见。刚到西城酒馆，你便听到一声爽朗的嗓门：陈峰老弟，好久不见了，托你福，我们把你经历过的神秘副本给整出来了。我们打的是蜥蜴战士的聚集地，是15级到20级中间的怪物，集齐了很多玩家才制造出来的种族灭绝现实任务。那个蜥蜴战士长 BOSS 恐怕得有25级以上了，我们用人海战术堆过去都没有用。在听到刑天说到这里的时候，被带来的几十个玩家都低下了头，他们都是超神学院的玩家，个个都心高气傲地参加了这次行动，却成功的被教做人。毕竟刑天再三嘱咐，这次的种族灭亡任务不同凡响。于是刑天带了整整19个玩家进入这个现实副本，已经到达了这个副本的最高限制人数，结果全军覆灭。光是一群人扫到蜥蜴战士长那就已经非常不容易了，因为这个蜥蜴战士长并不是只有他一个 BOSS， 他的身边还有4个精英级的蜥蜴战士，每个怪物的属性都不同，有的是拿长弓带着萤火的剑士，有的是拿长矛可以释放出雷电之力，再加上一个双刀的蜥蜴战士长，也就刑天顶的时间最长，但依旧是惨遭团灭。你听完刑天的描述，暗暗心惊，但也获得了相当大的情报。随后刑天拿出3本随机技能书，陈峰老弟，这市场价都是1000金币一本，你要是愿意当我们的工会的法师顾问，就直接全送给你了，当然还有每个月的补贴和薪水，都是业界最高的水平。刑天狠下心了，他不能再等超神学院的指示了，好不容易有机会绑住一个高手，不行，我不同意。就在这时，一个和影莎差不多装扮的年轻人走了过来，看着你满脸嫌弃，凭什么一个普通的法师可以担任我们的法师顾问？虽然法师分部已经成弱势了，那也不能让非超神学院的学生来管理。陈峰老弟别见怪，这小子的偶像是影莎，影莎之前是管法师分部的，现在他转成刺客了。闻言你这才知道这人怕自己抢了他偶像的位置，冒昧的问下，法师分部还有多少人？你见这群玩家中少有的是牧师和召唤师，至于法师根本就看不到。恐怖的是有一半都是类似于刑天一样的战士，看这个架势是要有一部分人要转至狂战士了。狂战士在论坛中的热度是最高的，一个能输出能抗还能吸血的战士简直就是离谱，所以经常会出现有5个狂战士的阵容横扫。刑天有些尴尬的挠了挠头，我们上千人的工会的法师数量已经不足10人了，算得上是最惨淡的一个职业分部了。再加上影莎的退出，法师分部已经处于一个半废弃的状态。但就在刑天已经做好被拒绝的准备，要签合同之类的吗？闻言刑天有些震惊，你愿意给我们当法师顾问吗？还不等你说话，站在一旁的血之瞳却奶凶的说道，会长，我要和陈峰单挑。对于血之瞳的挑战你并不意外，所以很爽快的接受了。周围的人则是用震惊的表情看着你，因为你是法师，而血之瞳可是拥有黄金级武器的刺客，不管从哪一方面来说你都是必输的局面。就连血之瞳也没想过你会同意，语气中带着质疑，你是一个法师，懂？你并没有过多废话，直接表示快开始吧。刑天只好从怀中拿出一块令牌，单挑的话得进这个房间了。进入房间后，血之瞳拿出了单挑场专用的匕首。血之瞳的天赋虽然是 A 级天赋，但却是千人难遇的成长性天赋，凭借这个天赋他也成功晋升为工会排行榜第10名，所以正面对战你这个弱势法师，他很有信心。于是就在比赛倒数计时归零的那一刻，他直接开启了幻影身法。他深知作为一名刺客，只要能躲掉关键技能，就能很轻松的秒掉一个法师，所以在闪转腾挪间一直在观察着你的动作。可是过去了几秒后，他发现了不对劲，因为你一直站在原地一动不动。但很快血之瞳便露出了胜利的笑容，因为他理所当然的认为你已经放弃比赛了，于是下一刻便闪身到你的身后，将匕首刺了下去，得手了。下一刻，一道血红的数字浮现，减1116，血之瞳当场化成一道白光消失在了单挑场。接着血之瞳便一脸猛地出现在了主城之中，他清楚的记得刚刚那致命一击准确的刺中了你的身体，怎么就自己被判定失败了？而超神工会的其他玩家则是一脸震惊，纷纷冲上前询问发生了什么，但血之瞳却一脸迷茫，他也迫切的想知道到底是怎么回事。于是当你从单挑场地传送出来的时候，超神工会的玩家都一脸惊讶的看着你。血之瞳可是有过越5级单挑的玩家，这次竟然输给了一个刚升到10级的法师。见你从单挑场地出来，血之瞳跟打了鸡血似的，红着眼问道，你到底有没有受到伤害？没错，确实击中我了，伤害判定是1116。血之瞳听完仿佛被电击了一般，开什么玩笑，1116的伤害都没有打死你。此话一出，瞬间造成一片轰动。刑天也紧紧皱着眉头思考，看来之前的判断还是有所低估了，自己一个战士12级裸生命值才1200，而你一个法师生命值竟然比一个战士还多，如此反常的现象也让刑天觉得拉你加入工会是正确的选择。随即刑天走到你面前，有些不好意思说道，陈峰老弟，这3个随机技能书先给你，等你学完技能后，还得麻烦老弟来下我们工会，先认识下法师组的成员，相互认识下，然后加个聊天组的群就可以自由活动了。对此你倒是很乐意，因为每个月可是有10个钻石的薪水，这下可以不用再省着用药剂了。就在你沉浸在以后可以大手大脚花钱的时候，血之瞳走到你面前同意了工会战力排行变更，然后目光如电认真的说道，下次我会把这个排名拿回来。然后你就在信息栏里看到，恭喜玩家陈
陈峰成功晋升超神公会战力排行榜第10，请查看对应的排名奖励。超神公会战力排名第10，奖励2000金币。见状你惊呆了，原来排名还有这么多好处。于是你拍了拍刑天的肩膀，我没办法查看整个公会的战力排名吗？闻言刑天一拍脑袋，将查看权限给你打开了。但随后你就不淡定了，因为你之前在论坛里看到的那些著名赫赫的 ID 全是超神公会的，就连网上最火热的一剑穿喉也是他们公会的。最恐怖的是，一剑穿喉也只排在他们公会的第3名。就以网上的那些了解，一剑穿喉的实力已经是所有玩家知道的顶尖的实力。果然一山更有一山高，说不定潜藏在其他公会的还有很多厉害的玩家。看见其他玩家都对排名跃跃欲试的样子，难道他们没有看排行榜的权限？你当即就反应过来，看向了刑天。刑天不好意思的挠挠头，陈峰老弟，希望你可以至少保守前5名 ID 的秘密。看到刑天对你如此大方，你也是认真点头。然后你便来到魔法书院，找到技能学习魔导师，感知到背后有人过来。魔导师拄着魔杖转过身，冒险者，你是如何到我身后的？你指了指门口的箱子，表示是从箱子上跳下来的。闻言，魔导师眼中闪出浓厚的兴趣，因为他在门口设置了一个智力测验，可你竟然直接无视就进来了，说明你可能就是传说中满智力属性的玩家。于是他随手拿起魔杖，轻轻地默念着，随后只见7本魔力技能书出现在了你面前。冒险者，来进行选择吧，选择你喜欢的技能。你看着飘荡在空中的技能书，每个技能书下面都附有详细的解释。法爆天星，释放魔法技能的时候有50%的概率造成大2倍的伤害。魔法吟唱加速，提升魔法吟唱速度30%。冰锥术，造成60点魔法伤害，有穿透的效果。你越看眉头皱着越紧，全是提升魔法伤害的技能，这跟你初期发展的定位不符合呀。魔导师看到你不满意的表情，咬了咬牙说道，冒险家，你的智力天赋相当出色，我可以免费将一个技能升到2级。闻言你一阵错愕，我不是对技能的级别不满意，那你还犹豫什么？你摇摇头叹了一口气，导师，不是我犹豫，确实是没有适合我的技能。说完你掏出手中的3本随机魔法技能书，能不能随机这7种魔法技能书以外的魔法？闻言魔导师脸色不太好看，他的眼中充满着难以置信。法爆天星这个技能越到后期效果越大，简直是每一个魔法师都渴望的绝技。你看清楚，第一个技能是法爆天星。魔导师尽量控制住自己颤抖的声音，你点了点头表示知道这个技能，但这个技能对现在的你来说效果不大，你必须针对天赋来进行搭配。于是你尽可能用通俗的语言和魔导师说道，导师，你有没有见过能将生命值和魔力值互相转换的技能？闻言魔导师身体一颤，手中的魔杖差点没有掉在地上。慎言，冒险者，你可知这个是禁术？不过看在你满级智力属性的情况下，我不能保证是否能成功，但是有50%的概率能够随机到生命魔力转换，你要试试吗？闻言你毫不犹豫地点了点头，即使只有10%的概率也要试一试。随后只见导师屏住呼吸，集中精神，他需要在随机技能书被打开的那一刹，用自己的魔力波动加上念想来改变随机魔法技能书的结果。几分钟过后，却只弄出来了一个魔力屏障的技能。于是他相当抱歉地看着你，很抱歉浪费你的一个技能栏了。而你则是一脸激动地看着这个技能，技能名称魔力屏障，技能效果可以抵御自己生命值20%加魔法值20%的一次伤害，冷却时间30秒，每升1级会减少相应的冷却时间和增加魔力屏障可以吸收的最大伤害。附加扩展技能，每次启动前可以选择是抵御魔法伤害还是物理伤害，切换一次启动需5秒时间。原本你之前只能抵挡物理伤害，现如今也能抵御魔法攻击了。而魔导师看着你一直不说话，以为你对这个结果不满意，于是眼中满是同情，对不住了冒险者，这次是我的过失，这件物品你一定要收下。说着他从自己的手上把他的戒指取了下来，恭喜你触发了魔导师的善意，您是否接受魔导师的魔力戒指？见此你马上选择接受。物品名称魔力戒指，物品品阶白银。物品介绍，这是来自于1111号主城魔导师的传承戒指，补全它会有着意想不到的效果。物品效果描述，魔法值上限10%，提供魔法值回复2点每秒，战斗中依旧可以回复。学习完技能后，你便给刑天回了消息，根据约定，你得先去超神公会和其他的几个法师打个招呼才行。等你来到会议室的时候，里面已经坐满了人，这些都是法师分部的全部人员。但刑天在介绍一个身体强壮、身高将近2米的玩家时说道，陈峰兄弟，你们可以一起搭档升级，他比你早进游戏几天，现在是11级，因为他天赋的原因，所以他升级比较慢，但他可以给陈峰老弟你一些帮助。闻言你看向这个高大的肌肉男，很好奇一个肌肉发达的男人竟然会选择法师职业。你好，我是涂四方，我们可以一起练级吗？我的天赋是魔力源泉 buff， 可以给队友回复魔法值。你见涂四方把自己的天赋都说出来了，便接受了他的组队邀请。随后你带着涂四方来到了窜天猴的领地。见此，涂四方严肃说道，这窜天猴可是15级的，而且他们物理攻击很高，一不小心会被秒杀的。闻言你直接开启魔力屏障，并把涂四方也一起纳入其中。随着慢慢深入，就看到窜天猴在树上不停穿梭。怪物名称窜天猴，物理攻击力312，魔法攻击力0，生命值1899，魔法值120，技能位置介绍，喜欢群居的猴子，敏捷性很高，法师的天敌。突然半空中一只窜天猴张牙舞爪的向你们冲了过来，虽然出现的很突然，但攻击还是被屏障给挡住了。涂四方见状暗暗心惊，他可是非常清楚窜天猴的伤害，没想到你的屏障竟然能抵挡这么高的伤害，他们待会强攻的可能性特别大，我们要不要实行拉扯的打法？
你摆摆手，直接否决了屠四方的方案。你就跟在我的后面，如果遇到危险的话，就往我身边靠。我有法爆技能，你并没有暴露自己的技能，所以随意编造一个技能。屠四方重重的点了点头，他完全相信你是有法爆技能的，因为血之瞳完全没有隐瞒他和你的那次单挑。此时你已经高度集中，因为面前出现了数只窜天猴，窜天猴的速度非常快，你根本看不清他们的动作，但是他们的攻击很快就被反弹回去。你也趁着空隙的时间连忙给自己施展治疗术，但旁边的屠四方却看得想当懵逼，他本想看清你的法爆技能到底是什么样的，但是转眼间就看到窜天猴痛苦的大叫，你也根本不给那几只猴子喘息的机会，拼命的给自己喝生命药剂，然后跑到仇恨最大值的范围内，这样窜天猴就不会逃跑，而是无脑的进攻。你对着旁边的屠四方喊道：小屠，你快踏进红线，拉下仇恨。屠四方感觉到你的强悍，也听从你的指挥冲了上去。窜天猴随着领地被人踏入变得疯狂了起来，你急忙上前抗住，很快就秒杀了3只窜天猴。只见屠四方的等级从11级升到了12级，你这时面板也弹出了消息，恭喜你击杀窜天猴，掠夺可选属性如下：可选属性1，暴击率1%；可选属性2，暴击伤害+1；可选属性3，攻击加成1%。你看着这3个属性觉得有些鸡肋，并没出现你想要的属性加成，于是你选择了放弃。这时一旁的屠四方走了过来，沈城兄弟，你那个法爆技能太酷了，我终于升级了，只是你的技能都不用吟唱吗？难道你的天赋就是不用吟唱的法爆？屠四方瞬间就脑补上了，而且他越想越合理。你本来还在纠结如何解释，没想到屠四方的想象力这么强大，于是你继续在他的上面补充道：确实是我这个法爆技能是瞬发的。闻言屠四方理所当然的点了点头。接下来就这样整整刷了一天，你的等级也从10级冲到了12级。今天就先这样吧。你感觉周围的窜天猴越来越少了，而屠四方的精力值也全部消耗完了。但当他听说你准备休息的时候，屠四方好奇地问道：你每天都要休息吗？你疑惑地看向屠四方，难道不是这样的吗？屠四方犹豫了下说道：我们公会里的玩家一般都是会选择一些生活职业，做普通的好感任务，至少不出主城不打竞技场就会慢慢的恢复精力。闻言你的眼睛亮了起来，小屠，你学了什么生活职业？屠四方不好意思地笑了笑，我学了魔法制药，如果能从学徒出师的话，可以让我的魔力恢复 buff 再加1层。等等，你说什么？魔力恢复 buff 不是你的天赋吗？学生活职业还能升级？闻言屠四方小声说道：这个事情我还没有告诉别人，只告诉了你一个人。见此你点点头，你说说看，你是怎么触发这个天赋任务的？我就是路过药剂店想买药剂的时候，被那个糟老头主动搭话的，他说我天赋不错，想不想跟他学制药？闻言你直接目瞪口呆，你没想到还有如此不靠谱的 NPC， 但你还是有些不放心。小屠，你确定只要靠近 NPC 他们就会触发任务剧情吗？屠四方认真的点了点头，我真的什么都没有做。于是回到主城后，你和屠四方打过招呼就去了南城，你尝试在生活职业技能的 NPC 那走来走去，但不幸的是没有一个 NPC 主动过来搭讪，这让你相当郁闷。于是你直接看向了正在打铁的中年大叔，这个人中气很足，眼光时不时的瞄向你这边。你决定向前询问，大叔，你觉得我有没有天赋？闻言打铁大叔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他哼了一声，你这个细胳膊细腿的别老在我眼前晃荡，我眼睛斜视你看着我烦。你顿时吃瘪，于是直接问道，大叔，要成您的学徒应该怎么做？打铁大叔看着你一个法师竟然要学打铁，语气不善道，现在就连高贵的法师也会想做打铁的学徒吗？你要真想学，快滚去制作魔法卷轴吧，也许能提高点智商。什么？去制作魔法卷轴可以提高智力？如果学打铁呢？你激动地抓住打铁大叔的手，如果在您这当学徒的话，能不能增加点体质？打铁大叔看着你面色冰冷，想要成为我的学徒，必须要结实的身体，当然我这里能给力量和体质方面得到加强。居然真的可以增加体质，你内心激动不已，因为你现在的生命值已经无限逼近2000了，只要再加强体质，那么生命值还会得到提升。于是你诚恳地说道，大叔，我能当你学徒吗？打铁大叔哈哈大笑了起来，随即马上脸色一冷，不行，就你还想学打铁？除非你能通过我的试炼。闻言你好奇是什么样的试炼，可打铁大叔马上说道，不是我为难你，我可以降低要求，只要你能用不论什么方式伤到我1分，我就收你当学徒，还给你做好的锻造锤。听完你爽快地答应了下来，随后打铁大叔带你走进小屋的后院，我会将我的能力锁定到跟你一样，如果你能打伤我，就算你成功通过试炼，但你要挨不住我一棍的话。打铁大叔哼了一声，那就请你走吧。你点点头，然后很认真地拿起来了魔杖，来吧，进攻吧。打铁大叔又哈哈笑了起来，我年轻的时候比你还狂，经常轻视对手，给对方有喘息的空间，而且很少先出手。打铁大叔还在说着，竟然发现你在那已经盘坐了下来，他顿时就怒了，这小子竟然这么傲慢。起来，开战，那就来吧。你的声音有些懒洋洋。打铁大叔的额头上出现了几条黑线，他本来就对法师有着天生的不好感，现在你这样一弄，彻底把他惹毛了。打铁大叔猛地冲了上来，你看着距离比较远，先扔了一个小火球的法术过去，但是很轻松的就被打铁大叔躲了过去。这时候打铁大叔已经来到了你的面前，并且脸上已经布满了嘲笑的表情，接着用劈天棍打到了你的身上。你站在原地不动，硬生生吃下了这一棍技能，减899。一个高额的谁伤害从你身上飘起。也就在这电光火石间，打铁大叔的表情突然变得相当难看，他做的最坏打算也就是
被你轻轻擦伤一点，而现在的伤害算的是挺重的，那是反伤吗？竟然有这么大威力的反伤，而且难以躲避。他艰难地站了起来，虽然心里不爽，但还是开口说道：“你的试炼通过了，可以成为我的学徒吗？”随即你的面板消息弹出提示，铁匠向亮有意向收你当学徒，你是否愿意？你选择了愿意。随即向亮严肃地从他的背后拿出来珍藏已久的锤子，这把锤子是你的，要好好使用。你有些莫名地接过了这个铁锤，就一个锤子，这么认真？你查看了下个铁锤的基本介绍，道具名称：向亮的铁锤，道具品级：黄金级，道具等级：10级以上的玩家可以持有。道具介绍：第一个得到铁匠向亮认可的玩家所获得的奖励。道具效果：铸造速度加10%，铸造经验加30%，铸造成功一件物品的时候，有概率获得体质和力量的上升，是铸成的物品的级别而定概率。竟然是黄金级道具，你越看越满意。然后铁匠告诉你，生活职业的工作就是锻造。随即你便拿起铁锤开始狂敲。突然一道悦耳的声音响起，玩家沈成在铸造中有点感悟，奖励生命值20点，奖励力量0.1点。你看着自己的生命值竟然真的增加了，枯燥的锻造都开始变得有意思了起来。2个小时后你才从工位上出来。生活职业的工时上限就是2个小时，但是枯燥的职业没有几个人愿意做到2个小时。铁匠看着你恋恋不舍的样子，也开始对你法师的职业稍微有了点改观。此时你看着已经恢复的精力，便决定先回一趟超神公会。当你来到超神公会的时候，刑天已经在了。沈成老弟，有一个坏消息和一个好消息，你打算听哪个？你无奈道：快说吧。刑天哈哈一笑：沈成老弟，你的天赋暴露了。刑天看你的表情没多大的变化，继续补充道：可能暴露的范围有点广，我们公会都知道你的天赋了。听完这句话，你差点扶墙，原本只是想应付下屠四方，没想到屠四方这么不靠谱。随即你就看到公会群里都在讨论你的法爆技能，你索性不再想其他的，而是询问道：好消息呢？刑天看着你的表情不断的变化，他的心中也跟着忐忑。好消息是目前只有我们公会知道你的天赋，还没有其他公会知道。刑天的声音都变小了点，这实在是谈不上什么好消息。你心中默默叹了一口气。对了，不是说10到20级还有技能可以学吗？你们已经学了吗？刑天见你不再谈论这个事情，也是松了一口气，他连忙回答道：是的，在你的技能学习导师那可以学到第3个技能，第4个技能其实还是去他那学习。过去的时候他会给你发布一个职业技能任务，这个任务难度大约都是15级左右。刑天又想起你越级打怪的事情，又说道：你说不定现在就可以接这个职业技能任务，不过好感度的够。刑天想到了重要的信息，补充道：在你与这里的 NPC 接触的开始的这段时间，会有个好感度界定的范围，当然一般都是50的好感度，遇到同阵营的 NPC 好感度可能会是60，剩下的就看造化了。沈成老弟，你可以去试试，看看你的技能学习导师那能不能接到任务。你点了点头，继续问道：会长，生活职业你们一般是怎么选？生活职业一般都是选和自己的现在职业有关联的，这样好感度会叠加的更快。你若有所思的点了点头。那生活职业可以选几个吗？不能，至少现在还是不能同时接2个生活职业，除非出师以后也许可以。那可以换一个生活职业吗？闻言刑天一脸怪异的看着你，你已经选好了生活职业吗？对，我学了铁匠。闻言刑天惊呼出声，那你赶紧去你技能学习职业导师那，看能不能触发后续的职业任务。你心情倒还是挺平静，只是随口一问，也没有想过真的换生活职业。刑天看着一脸淡定的你，知道你非常人，也没有再继续说什么。随后你轻车熟路的来到技能学习导师这，导师，我还能有机会学习其他的技能吗？见到来人是你，而且提到了技能，导师顿时就愣住了。之前给你抽中了一个防御技能，是他心中的痛。这么优秀天赋的法师，大概在梦里都是想着如何成为随便一手，就是强力流星火雨这样的技能吧。于是导师诚恳地说道：有一个办法，你可以成为我的学徒。说完他不好意思地摸了摸头，不过我的导师证丢了，需要再重新考核下。想当年我的制作卷轴的能力，在这个城市也算是有名的，那个时候谁不知道我黎奥瑞克这个名字。见你在认真地听着，黎奥瑞克对你不由得更加满意，于是继续询问道：怎么样，当我的学徒吧？此时他的内心已经下定了决心，要把失去的导师证考回来。你面色有些尴尬，导师，我已经学了铁匠的生活技能了。闻言黎奥瑞克面色由白转青，继而又涌出血色，说话都不利索了，指着你了半天，你学什么不好，非要去学打铁？你是在浪费法师的天赋啊！黎奥瑞克恨铁不成钢道，一直吐槽了你近10分钟才挥了挥手罢了。既然已经拜师了，对方就算是一个粗俗的职业也不能随便退师，可以等出师了再去学其他的生活技能。通过黎奥瑞克吐槽的这10分钟，透露了几个关键的术语，那就是出师了以后就可以学习新的生活技能了，就是不知道有没有上限。于是你不死心的再次问道：导师，那我还有机会学习新技能吗？闻言黎奥瑞克叹了一口气，从身上拿出一个羊皮纸，你把这个签了，我给你提前发布法师职业技能任务。你点点头，接受了黎奥瑞克的职业技能任务。任务名称：职业技能任务1阶，任务等级建议15级以上，任务难度中等偏上。任务介绍：这是黎奥瑞克颁布的飞天螳螂副本任务，任务内容：前往飞天螳螂的驻地，击杀100只飞天螳螂，击杀飞天螳螂头领1只，获取材料飞天螳螂的腿100个。你接下任务后，直接从2楼飞身跃了下去，这让年迈的黎奥瑞克顿时看傻，一个法师竟然能这样弹跳。另一边，你经过了好几个传送门才来到了任务指示的位置。正当你准备去刷怪时，一个穿着破烂的法师袍走了过来。哥们，你也是法师吧？别去惹那玩意了，
法师过去就是送的，那根本就是针对法师的怪物，而且你才12级吧？颓废青年法师还想继续劝说，你突然问道：“烦请能告诉我，这个飞天螳螂的攻击是物理系还是魔法系的？”闻言，颓废青年法师眼前一亮，难道说眼前这个只有12级的法师，还有针对单一系别的方式？该不会是物理免疫或者魔法免疫这种神级天赋吧？颓废青年法师心中一动，他稍微震惊了一点，加个好友位吧，可以称呼我流光。对了，那个飞天螳螂是混合系的。闻言，你面色有点不好看了。光凭现在一个小火球术确实有点难搞，就算能打赢1-2个怪物，但效率太慢了。这时流光继续补充道：“虽然飞天螳螂是混合系，但它的攻击却是有迹可循的。如果靠得近的话，它会使用物理攻击的；隔得远的话，就会使用魔法攻击。”闻言，你眼前一亮，好像有戏。于是你顺着流光指示的方向，不多时就来到了飞天螳螂所在的区域。怪物名称：飞天螳螂，等级15，物理攻击力284，魔法攻击力298，生命值2012，技能螳螂冲击波。怪物介绍：有着强大的机动性，并且还能飞行，在魔法矿石的熏陶下会使用螳螂冲击波，跟窜天猴的属性大差不差，多了一个魔法技能倒是让你头疼不已。于是你先躲在岩石后面，然后对准了飞天螳螂施展了小火球术，但直接就被飞天螳螂给避开了。见此你一愣，这机动性比窜天猴还要快太多了，正常法师能打这玩意吗？不过你并没有气馁，再一次释放了小火球术，这次命中后，飞天螳螂吱吱吱叫着向你冲了过来，但冲到一半的时候，释放了魔法攻击后，飞天螳螂就转头回去了。见此你躲在岩石后面思考着，难道是伤害太低不足以激发它冲过来吗？等你在试探的时候，飞天螳螂已经回到自己的驻地，恢复好了身体。这就是这个怪物的机制，如果随意放任怪物回到驻地，不继续拉仇恨的话，怪物就会开始不断的在驻地回血。这在某种意义上限制了远程放风筝的能力，除非远程玩家把自己暴露在怪物的视野下，让对方不断的寻找它进行进攻。你反复试了几次确实如此，就先放弃了，得去回去想想办法，能不能引诱飞天螳螂主动来进攻。可你刚回到城门口的时候，背后就有人喊住了你，正是之前遇到那个颓废青年法师流光。死于战场上的我身体被分成了6份，分别被封印在了不同的地方。左手的再生之力被封印在夜狮一族的狮王座下，右手的自然之力被镇压在神仓一族的灭世图腾之中，左脚的火焰之力被冰封于极地一族的冰雪山脉之上，右脚的冰霜之力被放置在炎魔一族的炙热火魔晶内。身体则是被远古一族的大龙王魔像所吞噬，只因他们忌惮我生前所拥有的强大力量，被族人背叛，联合其余种族，将我最为重要的异能结晶镇压在人族象征和平的丰碑下方。为了复仇，我放弃肉体，以灵魂的形式存活在这个世界，并与恶魔签订契约，成为了一名缔造者。以各个种族的基因为材料，就可以创造出全新的种族，有超强繁殖能力的重植者，有无限裂变的分裂者，还有制造永恒梦境的造梦者。在我不断实验改良下，终于合成了一管液体，这是用空龙羽毛、星族心脏、遁地龙的粘液合成出来的。此时万族坟场内，一个身形佝偻的人族少女蜷缩在角落之中，眼神里满是惊恐和绝望。就在少女即将永远闭上眼睛时，蓝色的光芒在她眼前闪亮，干凉粘稠的液体从舌尖顺到了咽喉。此时少女的肌肤在一寸寸撕裂，洁白的羽毛从中伸展，头发和睫毛也快速变长，并且变成了雪白色。1个小时后，蜕变完成的少女漂浮在半空。您是战神李星宇。看到那漂浮的幻影，少女直接就认出来了。准确来说，人族乃至万族，不可能有人不认识李星宇。此时空间内传来一道声音：宿主创造序列1成功，获得奖励权势之眼，序列1信使，实力评级 C+，能力空间穿梭。随后我再次回到了自己临时搭建的实验室中，我将周围星空虫族的尸体都搜罗了过来，同时还找到了其他虫族的尸体。这一次只用了2天的时间，便将新的药剂制作完成。我走出实验室，将这瓶黄色的药剂递给了信使，去人族望星城找一个人给他喝下去。遵命主人。蜕变完成后，他的名字是什么？序列2，重植者。信使恭敬地接过新制成的药剂，至于谁才配得到蜕变，他心中已经有了人选。此时人族望星城内，古风浑浑噩噩地走在街道上，衣衫褴褛，浑身还散发一股难闻的臭气。他靠在墙头，等待着生命的倒计时结束。就在这时，一根洁白的羽毛飘落在他眼前，将手中黄色的药剂放在了对方怀里。在杀戮游戏里，你曾经想让我获得离开的机会，虽然没有成功，但你也让我获得碰到主人的机会。喝下去，和我一起效忠主人。古风低头看向自己手中的黄色药剂，毫不犹豫的就喝了下去。很快药剂开始生效，古风的外皮开始膨胀，渐渐形成了一个皮囊。半个小时后，古风变成了半人半虫一般的存在，人类的外形，但双目漆黑，皮肤更是变成了一层坚硬的外壳。双手虽然是人形，但可以分裂，可以变化成速度极快的双刃。序列2，重植者，这是主人给你的名字。信使说完便转身飞向万族坟场。事情已经办完，该回去交代了。此时古风心头复仇的种子在这一刻萌芽，只见他引入黑暗之中，看向了那个叫做异能者俱乐部的地方，他要为自己的妹妹报仇。与此同时，我看着系统面板上的提示：序列2重植者，实力评级 C+，能力重刃，鞘翅，坚硬外壳，卵鞘。宿主创造序列2成功，获得奖励基因扩大药剂。我对序列2的能力非常满意，但是弱点就是防御过低。随后我使用权势之眼看向了序列2，当看到古风正朝着一家俱乐部走去时，我露出一抹玩味的笑容，转头看向身后的信使：你去帮一把序列2，别让他死了。与此同时，古风已经走进了俱乐部。您好，今天是吴公子包场，要是您没被邀请的话，不能进入。
这时俱乐部经理走过来拦住了古风，但古风没回话，银光一闪，这经理便被一分为二。见此情形，台上的兔女郎们顿时尖叫起来，俱乐部里的异能者也吓了一跳。作为俱乐部老板的许恒虽然是异能者，但实力不强。他转头看向吴大山，吴哥，有人砸场子，帮个忙吧。闻言，吴大山径直走了过来，我是吴大山，望星城异能协会分部的后勤主管。这位兄弟戴个面具是什么意思？他将古风的脸当做了面具，毕竟在人族区域内目前是没有万族人的，尤其是虫族，这都是排行前10的存在，怎么可能会来这种小地方？但回应他的是一道刀芒，撕拉！吴大山瞳孔紧缩，汗毛竖起，瞬间向后暴退，浑身肌肉都在这一刻被调动，但依旧险些被劈成2半。吴大山见过星空虫族，他们体型比成年人要大2倍，根本不存在眼前这种体型的。你和我一样都是 C 级战力，别装神弄鬼了。报上名！古风抖了抖手中的重刃，森冷地盯着他。我要杀的是许恒，拦我的就一起死吧！闻言，角落里的许恒顿时慌张起来。他听这个声音很熟悉，虽然有些变化，但他的记忆很好，好像从某处听到过。这时，吴大山双手覆盖上了一层闪电，浑身缠满了蓝色电流。你杀他就是打我脸，既然不说你是谁，那就去死吧！他的速度极快，刹那间双拳到了古风前方。古风本想闪开，但吴大山双拳上覆盖的雷电竟直接飞出，打在了古风身上，顿时浑身散发出焦糊味道，明亮的外壳也变黝黑。吴大山顿时愣住了，你不是人族，你到底是个什么鬼东西？然而回应他的是朝他袭来的重刃。吴大山这次没躲过，结实的挨了一下，顿时胸口皮开肉绽。他吃痛咬牙，看向四周被吓傻的异能者，你们都看戏吗？过来帮忙！他一出声，周围的异能者也纷纷施展异能，开始朝古风围杀过来，但都不敢贴近，毕竟 C 级实力的吴大山都被重伤，他们能如何？但不上又不行，事后没办法交代。古风一个箭步来到一位异能者身边，将另外一只手插入了对方体内，将卵鞘打入了他体内，并将这人踢到了一边，再次和吴大山厮杀到一起。这次吴大山没好运气了，重刃直接插入了他的心脏，可就在下一秒，一把光刃也穿透了古风胸膛，并直接将他的头颅斩落。一众异能者颤抖着围上来，仔细打量着他的尸体。他死了吗？废话，头都没了。我看他怎么这么像是虫族？你看血都是黄色的。别多说，让外人知道吴大山被虫族杀了，那岂不是会干扰和平契约的事？此时，躲在角落的许恒突然脑海里浮现一个衣衫褴褛的身影，他赶忙起身喊道：“我知道那家伙是谁了，他是……”嗖，一道白羽从空中划过，插在许恒的眉心处，他两眼一翻倒在了地上。见此，一众异能者再次紧张起来，但四周看去根本没人，直到他们低头时才发现，刚才躺在地上人已经消失不见了。见鬼了，怎么突然不见了？应该是其他异能者来寻仇，不然许恒怎么可能知道对方身份？我们走，赶紧报告给异能者分部，不然我们都可能被当作嫌疑人。对，赶紧把孙强送医院，他目前生死不知，至少证明我们也是有帮忙的。不多时，信使带着重职者回到了万族坟场。主人，属下晚了一步，重职者被杀了，但身份没有暴露，有人险些点破他之前的身份，被我阻止了。闻言，我连头也没抬，继续做着实验。过了许久，我才拿起新制作的药剂，又废了。这2种材料果然还是不合适。说完，我将废弃的药剂丢到一旁，转头看向信使，谁说他死了？你把这个躯壳丢出去，在外面等我实验成功，再带着新药剂一起过去。我会给你们任务。望星城医院病房里，2人站在昏迷不醒的孙强床边，一个是望星城异能者协会会长屈荣，一个是副会长徐勇。能确定是虫族干的。闻言，屈荣抬手示意他别说了，不管是不是，也一定不是。上一个阻止和平的人是谁？你心里清楚。12圆桌议会刚刚成立，绝不能出任何意外，这是为了大局。病房一片安静。屈荣的话等于是直接宣判了孙强的死刑。孙强是虫族的罪证，他存在一天就像个随时会爆炸的雷。其他参与者都聚集起来，消息不能传得太远，要是多嘴，就是和李星宇一样，是破坏和平契约的罪人。那孙强呢？要不要现在救？没必要，他中毒了，过几个小时自然就死了，何必再添一分罪孽？异能者俱乐部的案件就这么悄无声息地被压下。2人走后，孙强的病房就被封锁，不让任何人进入。而此刻，孙强的身体开始干瘪，像被榨干了所有养分一样。4小时后，他变成了一具干尸，干尸上一个卵鞘正在慢慢壮大。这时，一根洁白的羽毛凭空出现在病房之中。信使看着卵鞘一点点变大，最后崩裂。古风从卵鞘中爬了出来，抱歉，昨晚有些冲动。他边擦去身上的粘液边道歉。主人给你的能力竟然是重生，我有些羡慕。闻言，古风停下动作，不是重生，是进化。昨晚之所以被穿透身体斩了头，是因为我用了卵鞘，身体被抽空了1半以上力量，被我卵壳寄生的异能者将成为我新躯体的养分。只是这家伙太弱，不足以让我突破。他对此非常不满，感觉浪费了宝贵时间。要是将卵壳寄生在昨晚杀的那个人身上，自己一定能突破到 B 级实力，到时候自己就更加具有价值。羡慕归羡慕，但信使还不想失去现在优雅的身体变成这副模样。许恒被我杀了，他差点说出你之前的身份。闻言，古风长舒一口气，多谢，不然他们拿我没办法。我妹妹恐怕凶多吉少，她之前被我害得已经够苦了，不能再打扰她的生活。这时古风又问道：“主人有什么任务？”闻言，信使晃了晃手中的药剂瓶：“我们要找一个新伙伴，望星城酒馆。喂，给我来2瓶伏特加。先生，伏特加度数很高，您可能会喝醉。闭嘴，老子是异能者，你敢拿我和你们这种普通人比较？”被斥责的酒保依旧面带笑容，将2瓶伏特加放到柜台上，直到异能者拿着2瓶酒离开酒馆后，酒保来到门口挂上打烊的牌子。再次进屋时，脸上的笑容也彻底消失。余狂来到柜台后面，熟练拿出
出一个药箱，将衣服解开，露出大片的淤血，熟练涂抹药膏，这已经是他每天的日常了。一般来说，能在城里有钱开酒馆的人都不会是普通人，但于狂却是个例外。他前任恋人是异能者，只是年纪稍大了40岁。于狂模样俊秀，像小鲜肉一般，所以很招女性异能者的喜爱。但总有腻的时候，幸好他前任没有赶走他，还给他留下了酒馆。上了药后，他来到后屋，对着沙包不停击打，发泄心中所有的愤恨。叮铃铃，听到门口响起铃声，于狂整理好衣服，将缠绕的绷带藏在衣服里。不好意思，现在打烊了，请晚上再来。这时，于狂看着柜台前的两人，瞳孔一缩，一个如同虫族，另一个浑身洁白羽毛，像传说中的天使。难道是和平契约已经签订，有万族的人过来了？这就是你说的那人？信使打量着于狂，有些不懂为何古风会选择此人当做第三序列。现在我们人少，要保证接受蜕变的人和我们同一立场。他之前帮过我，不然我活不到你找到我。而且他身上有一股药味，最少能确定他不会和异能者协会一路。于狂站在柜台前，听着两人的谈话，控制着心中的恐惧，一言不发，只是不断擦着干净的杯子。古风将药剂摆在桌面上，你给过我1碗饭，这是回礼。见此，于狂停下动作，静静地看着柜台上的瓶子。他想起来之前那个乞丐一般和他一样的人，他给了对方1碗饭，这是他能做的唯一的事。我想考虑一下。于狂不安地说道。这时门被一脚踹开，之前拿走2瓶酒的异能者又回来了。这人无视两人，醉醺醺地趴在柜台上。你卖假酒，要么再拿2瓶赔偿，要么我砸店，然后去协会说你卖假酒的事，你听到没有？砰！他手中冒起火焰，一拳打在旁边的圆桌上，酒馆里顿时燃起火焰。这时信使看了一眼空荡荡的药剂瓶，便向后退了几步。下一刻，只听咔嚓一声，醉汉浑身瘫软，失去了生命气息。如此快的蜕变速度让两人都有些不服。他们两个都是经历了漫长痛苦才褪去了人身，可于狂不仅蜕变速度快，外貌也毫无变化。此时于狂不可置信地看着抓在手中的异能者，这是自己做的吗？自己也拥有异能了？恭喜你加入了我们，你的名字主人还没交代，但可以确定你是序列3，最好的投名状对方已经交了。杀了异能者就不可能再和协会一路。于狂微微躬身，以后请多多关照。这时古风看向信使，主人交代的任务是什么？可以说了吗？占领望星城，期限半个月。听到这个任务，古风心神一震，不可能，我的实力也就是 C 级的水准，靠我们3个人无法完成。可此刻新加入的于狂像是想通了什么，我懂了，占领异能者协会不是赶尽杀绝，主人的意思应该说是想要我们进入杀戮游戏，这就要协会里的会长进行拟定人选。我们的任务很简单，只要杀了会长取而代之，能将这份名单传递上去即可。而且如果我没有猜错，主人应该掌握了某种信息，能知晓半个月后必然会有杀戮游戏开启。能得到这个信息，主人的身份一定非同寻常。闻言，两人眼神瞟向这名新加入的成员，不得不说，这人的脑子比他们2个好用得多，短短的一句话就能分析得头头是道。与此同时，万族坟场中看到弹出的消息，我嘴角弯出了一抹弧度。序列3，裂变人，实力评级 B， 能力思想同频，分裂熵增力，宿主创造序列3成功，获得奖励灵魂捕捉网。不愧我精益求精，浪费了大量的材料，还用上了基因扩大药剂，实力评级直接达到了 B 级，能力够了，脑力也不差，有他在，占据望星城不会有什么难度。不多时，信使回到了实验室里。主人，序列3想要见您，他让我带回来一个分身，这是他的能力，他希望能有一个分身在您身边辅佐你，时刻聆听您的指引。闻言，我眼神微眯，这位新人的脑子果然够用，这么快就发现了自己能力最大优势，只要他有一个分身在，他就不可能死亡，而最安全的地方自然是我这里。他送一个分身过来，就是想得到一张免死金牌罢了。告诉序列3，收一收那些没有必要的小心思，仅此一次，下不为例。我语气冷漠，信使也看不出来我是不是生气了，可也不敢多想，便立刻退到了屋外。于狂希冀地看着信使，而信使此刻声音则是变得阴沉。主人说同意你留下一个分身，但你要收起来多余的心思，仅此一次。闻言，于狂瞳孔紧缩，只是1秒，他就知道了自己应该做什么。撕拉，他直接捅瞎了自己的双眼，打穿了自己的耳膜。信使看到这一幕，身体都不自觉地抖动了一下。于狂此刻强忍着剧痛说道：我的分身都是本体，他们不会有任何缺陷，所以不会耽误主人的任务。主人留我在这里，是给我复活的机会，但我竟然用谎言去欺骗，这就是我的成见。至于我另外一个名字，我会将望星城当做礼物献给主人的时候再赐我也不迟。此时，望星城异能者协会，什么？孙强变成了干尸，徐勇脸色不停变化，他已经想到了缘由。看来袭击者是虫族无疑了，只有虫族才会在其他种族的身体上培养下一代。这件事不必告诉曲会长了，他稍后就会前往主城去见证和平契约的签订。这个时候谁也不许破坏契约的签订，派几个信得过的人在城里寻找虫族的痕迹，一经发现不可轻举妄动。下属出去后，徐勇此刻已经被冷汗浸湿了。现在这个时期，什么地方爆雷，什么地方就彻底完了。不过现在他急需一个人能顶替吴大山的后勤主管的位置，这个位置什么都不用在意，只需要能收集到材料、矿石这些资源即可。而吴大山之前统治着城外的所有营地，用极低的价格收到那些物资，他知道给多少钱和物资那些人不会反抗，这些年都是这么过来的。现在他一死，
那些物资谁能收呢？没有物资补充进来，那望星城很快就会乱作一团。这时，一人匆匆敲门进来，副会长，有人说他是吴大山的亲戚，之前帮他收城外的物资，吴大山之前没把货款结清，他过来要钱的。闻言，徐勇一喜，快让他进来。很快，余狂就一副义愤地站在了办公桌前。您好，我是吴大山的侄子，因为我是普通人的身份，所以一直帮他当说客和城外营地达成合作。之前还好，每次钱都能及时给到位，可今天他直接没音了。徐勇见状一脸悲伤，不怪大山，是他昨晚上被人暗算，牺牲了。听到这话，余狂顿时眼冒泪光，我的小叔啊，你怎么就这么死了？那我之后可怎么办啊？见对方这么悲伤，徐勇也没了猜忌。你放心，给城外的物资我一会就让人交给你带下去，你也别太悲伤。大山的工作非常重要，你要替他继续做下去，知道了吗？不多时，余狂踉踉跄跄地走出了协会，他那副悲伤的神态顿时消失不见。望星城外，古风看向发出低笑的余狂，看来你那边很顺利啊。余狂不置可否，协会里的人也都是一群老戏精，我已经成功展现了我的价值，接替了吴大山的班。外面这些营地你应该很熟悉，你和他们沟通完，这几日材料都多拿出来一些，只要留3天的口粮就行。3天之后我带他们进城。古风沉寂片刻，便开口问道：现在信使不在，你告诉我，你到底要做什么？闻言，余狂轻笑，不是我想做什么，而是主人想做什么。我们的新生是主人赐予的，他也可以随时收回，不过看在以后都是同伴的份上，我可以跟你说点。只见余狂起身伸开双臂，望星城只是起步，主人要的是这个世界。主人创造新同伴的速度并不快，而我们现在还缺少一位能扩充手下的同伴，所以我们需要尽量避免武力冲突，避免人员损耗，不然就算强行攻占了望星城，那迎接我们的必然是大量的人族强者，在没有一级战力的情况下，我们必然会失败。余狂的语气坚定，但古风大部分都没有听懂，他一直以来带着妹妹艰难求生就很费劲了，哪有时间去想那么多。不过有一点他明白了，余狂是要这些城外营地里的这些人当做后备资源。此时信使从半空飘落，看到人齐了，余狂会心一笑，既然信使也回来了，那我们就开始工作吧。余狂立刻分裂出一个个相同的自己，信使为神迹，重职者是游说者。起初这些营地里的人还都很恐惧，有了他们2个的帮忙，这些人也很快就放下了戒心，甚至不到3个小时，万星城外的营地就都被余狂成功收服。毕竟成功了，他们就能在望星城里有一个自己的房子，失败了大不了继续在城外风餐露宿，但在城外睡觉的时候随时可能遭到凶虫攻击，他们这些普通人除了认命等死以外没有任何办法。很快，大量的资源都被收集上来，杀戮战场里的资源只有几类：特殊矿石、异化植物、凶兽的肉。更珍贵的资源虽然也有，但极其稀少，几乎都在杀戮游戏的世界里才能获得。成批的物资被运往城里，徐勇乐开了花，我果然没有看错你，你确实是这块料，以后你就是望星城后勤主管了，好好干，我是不会亏待你的。余狂仿佛受宠若惊一样，连连感谢。随后徐勇又道：和平契约明天会在中心城签订，人族所有城池也都要上交一份下一次进入杀戮游戏的人选名单。今晚上我可有的忙了，这可是李星宇这个罪人死后，万族头一次用和平的方式进行杀戮游戏，牺牲一些贱民，就能换来我们这些异能者轻松地度过杀戮游戏。等几十年后再次轮到我们人族，这些贱民的崽子就又能踢上去了。他越说越有些兴奋，丝毫没有察觉到他身后余狂那阴沉的快要滴出水的表情。在得到新生之前，他可也是贱民中的一个，说不定他就是这一次被牺牲的人选。要是可以的话，余狂此刻真的想直接杀了徐勇，但为了不影响主人的任务，他必须要忍耐。而到了夜晚，一道道身影悄然在夜色的掩护下来到了城墙各处，他们每个人都长着一样的脸。与此同时，酒馆内，信使对着这里的余狂问道：你确定不用我们帮你清理城墙吗？不用，缺一个人我的分身就要补上一个，你们去了之后我可无法立刻补全数量，更何况我是 B 级实力，这些不过是些D 级的守卫，不值得一提。我的能力就是分身越多，力量越强，现在城里有我上百个分身，只要我想，这100多个分身转眼就能再多1倍。我唯一的弱点就是每次分身都需要有一个身体进行恢复能量，而我现在是后勤主管。他说着给2人倒了杯酒，信使和重职者2人都脸色有些古怪，这无限列要是能量足够，岂不是说能打爆整个星球？我们距离完成任务还有一件事，杀了屈荣。望星城里实力最强的就是屈荣了，他是一位 B 加实力的异能者，并且无限接近1级。B 级和 C 级实力相差很悬殊。这时于安看向了古风，如果让你以徐勇的身体培养新的身体，实力能到 B 级吗？古风摇了摇头，恐怕很难，我并不能完全吸收身体的养分，最多只能到 C 加。闻言于安犹豫片刻后叹息，那就只能搏一搏了，我会想办法引屈荣回来，我们3个人要在半路截杀他，一旦让他入城，我们的计划都将失败。望星城出事，一定会引来其他 A 级异能者。异能者协会里，一名美艳妩媚的女人走了进来，哈哈哈，小刘，你很想进步啊？那不还得多靠许会长了。就在2人暧昧的时候，一根根羽毛朝着徐勇急速飞来，见此徐勇直接将怀里的女人推了上去，瞬间刚才还千娇百媚的女子全身被鲜血浸染。
见此，徐勇目光一凝：“你是谁？”可当徐勇回头的时候，只有一片片的羽毛飞落。他伸手抓住一根，眼神从愤怒渐渐变得惶恐。不是人族，又一个万族的存在来了我望星城。望星城到底有什么值得这些万族的人过来？徐勇内心都快崩溃了，他不敢耽搁，立刻联系了屈荣。人族中心城，屈荣挂断电话后脸色紫得发黑，他看向屋内的几个人，这些人都是其他各城的异能者协会的会长，拥有白色羽毛的种族应该不多吧？此言一出，那几位会长都神色古怪地看着屈荣。你那边出事了？屈荣并没有全说，但也是点了点头。毕竟在这里都是会长，要是真有问题，知道了这件事，到时候就得和他一起承担。有3个：空龙族、凌霄族，还有一个排名前10和传说中天使差不多的天羽圣族。太会长，这话就到这里吧。再说我们都有麻烦，此事重大，我先回去了。另一边望星城，我们该走了。这一次除了在仓库和城墙上的分身，其余的我都会一起过去。这是主人对我们的考验，连这点事情都干不好，等以后主人缔造出更强的序列，那我们也就失去了价值。随后3人来到了屈荣返回的必经之路上，一直到了第2天一早，一道身影才出现在3人的视野中。只见屈荣从半空飞落，看到面前的300多人，他上前问道：“你们怎么在这里？是徐勇让你们过来的吗？”可话说到一半，屈荣就发现了不对劲的地方，这些人怎么都长着一张脸？杀！一道声音传出，于安的分身就都朝着屈荣袭杀而去。见此，屈荣表情冷冽，分身异能，就这也想杀我，真是自不量力。他掏出2把手枪，一股蔚蓝色的光芒在枪口闪烁，冰蓝射击，无数子弹如同骤雨一般倾泻，凡是被打中的分身都被冻结在了原地。于安顿时捂住了头，切断了和这些分身的链接，他们感官是相连的，瞬间10多种濒死的感觉涌入。要不是他意志还算强大，此刻已经崩溃了。不过屈荣也不好受，这和常人无异的分身一拳打在他的身上，发出阵阵爆鸣，噗，一大口鲜血吐出。屈荣震惊地看着这些分身，怎么一个分身的力量都这么大？可下一刻，他汗毛竖起，古风的重刃从他的脖颈处划过，留下了一道血痕。同族，屈荣神情大变，要不是他的下意识反应，此刻他已经身首分离了。可攻击依旧没有停止，无数根洁白的羽毛化作羽箭扎在了他的身体上。信使看到这一幕，也是越发凝重，身体竟然这么硬，连我的羽毛都无法穿透。你们主攻，我负责干扰。闻言，于安的分身继续一拥而上，300多倍力量的重击，不幸屈荣不死。就在他们以为可以快速解决战斗时，屈荣面色冷，原来是你们在我的望星城作祟，不管你们是什么种族，今天我都要拿下你们。说着，他的气息猛然爆发，3人顿时瞳孔紧缩。他不是臂甲，他是减级异能者。见此，古风脸色大变，信使也连忙开口：“我去找主人，你们坚持一下。”说着，他的身影就消失在了原地。而屈荣扭动了一下身体，身上的伤痕也已经恢复如初。他狞笑着看着于安和古婷：“你们俩都跑不了了，我晋级的事情连徐勇都不知道。减级的异能者和你们可不是一个次元的实力。万族坟场，我拿着灵魂捕捉网四处布置，想要捕捉个灵魂做实验，只是收效甚微。现在新的药剂就差一个灵魂了，可这东西在坟场里怎么这么难找呢？”这时，灵魂捕捉网发出提醒，我寻思过去查看，只见一个长着尖耳、身上有许多符文的灵魂体被困住，正是暗精灵一族的成员。看到来人，这名暗精灵也是骤然心惊：“是你？”人族的李星宇看到对方叫出了名字，我有些犹豫了。不出意外，这也是我之前的刀下亡魂。我好像记得你，你是暗精灵族的圣母。我上次进入杀戮游戏，你是我的头号必杀目标。这时我想起来了对方的身份，他对人族来说那可是噩梦一般的存在，他甚至可以利用精神力让人强行进入梦魇之中。当时我带领的人族险些全军覆没，多半也因为这一次死伤重大，所以那些人才会下了决心对我下手，和万族签订和平契约。此时暗精灵圣女内心慌乱，可在网中连后退都做不到。见此，露出一抹笑容，我决定了，你还是当我的实验材料吧。实验体的话，你可真是有些危险了。我有理由相信，这家伙只要喝了药剂，一定会对我下手。于是我直接抓着暗精灵圣女回到了实验室，一把将其按在了提炼锅中，随后将刚才制作的药剂也倒了进去。这也算是一次大胆的尝试，失败了就失败了，不然万族坟场里还有个敌人在，我会很不舒服。但结果让我有些兴奋，竟然成功了。暗精灵圣女的灵魂被彻底融入了药剂中，完全没有任何杂质，并且这药剂中竟然还有一丝活性，仿佛带有生命一样。既然有活性，那尸体岂不是也行？于是我直奔万族坟场，这里有着一个女性的尸体，不同的是她的小腹隆起，生前是怀孕了。我将药剂倒在了其嘴中，静静地看着蜕变的产生。可出乎意料的是，那药剂直接滑入了腹部，并传出一股股能量的波动。见此，我神情凛然，哪怕死了，也要将这复仇的机会留给孩子。好啊，那就让我欣赏一下你们母子这份怨恨究竟有多么强烈。此时只见女人的腹部快速隆起，从6个月左右的状态快速变成了怀胎10月的模样，一双白嫩的小手从腹部中伸出，随后是整个身体。她的双眼没有瞳孔和眼白，只有黑色，身上还镌刻着暗精灵圣女身上的符文，一声啼哭没有。她出来之后就静静趴在母亲的怀中，以后你就是序列4鬼娃。
的主角在末日都是征服女神生子变强，而你在末日却不仅变成女神，还被重生归来的仇敌征服。对此你直呼作者杀吧！只因全球灾变降临，所有人类和动植物要么进化，要么变异，而进化失败的人类无疑全会变成恐怖丧尸。好消息是你进化了，坏消息是你进化成了女人，还觉醒了顶级孕体异能，不仅颜值和魅惑全部拉满，且生下来的孩子还可以完美继承男人的属性异能。闻言，你看着镜子里那完美无瑕的脸，一度绝望。这不完犊子了吗？光是末世也罢了，还把自己变成了男性的女神，这还玩个毛？你绝望地缩着脑袋藏在被窝里，打算就这样与世长眠。可半天不到就被饥饿给唤醒。对此，你为了在末日好好的生存下去，打算从搜集隔壁物资开始，强行给自己洗脑。半天后，你露出了坚定的表情，从家里翻出棒球棍就打开房门。然而下一秒，一道高大的人影闪过，你的脖子上突然被套上了一个项圈。惊恐之下，你本能地挥起球棒去打对方，没曾想那人只是抬起手臂就轻松抓住了棒球棍，随后便用一脸惊讶的表情看向你。等级才1级就能反应这么快，不愧是前世的4黑皇之一，恶魔修女柳如烟。你是谁？你给我带了什么？话没说完，你的脖子突然一紧，接着一股强大的电流涌入全身，使你整个人痛苦地跪在了地上。好痛啊！这是什么东西？你是谁？快拿下去！这是不可能的。恶魔修女，男人冷冰冰的一边说着，一边凭空召唤出一把黑色的长刀，然后对准了你的脖子。我重生而来，专门就是杀你。虽然你现在没做过坏事，但防患于未然，请你去死吧！说着，男人便高举长刀，打算狠狠斩下。等一下，等一下！见此，你慌忙的大喊：“大哥，饶我一命！你让我做什么都行，我求你了！我不认识什么恶魔修女啊！”刚说完，男人的长刀在你脖子前停了下来。你小心翼翼的抬头看男人，发现他露出一副犹豫的表情。你这该死的柳如烟，装什么无辜？明明前世杀了那么多人，现在却想装傻卖萌萌混过关。大哥，你到底在说什么？我叫柳烟，不是柳如烟，也不是什么恶魔修女，你是不是认错人了？还没明白意思吗？我是重生者，已经经历过一次末世了。你这恶魔在前世是华中地区最可恶的头子之一，凭一己之力虐杀了好几个1000人级的避难所，还故意把尸潮引向救援基地，害死了上万人。听完这话，你总算明白了现在的情况，不禁咬紧粉唇，在心里默默咒骂起了作者。喂，开玩笑的吧？为什么我前世的仇家还能重生回来？重生回来也就罢了，还能这么快就找到我？这我玩个毛啊！我怎么可能打得过重生者？除非趁他不注意偷袭才行。想到这，你的表情渐渐认真起来，蠢蠢欲动的小手也在朝棒球棍悄悄摸索过去。可没曾想，自己的动作甚至还没进行到一半，眼前的男人目光一冷，一脚将地上的球棍踢飞到远处，然后揪起你的头发，恶狠狠地说道：“你果然该死，居然想偷袭我！喂，不要拽我头发！你这变态到底想干嘛？好痛啊！”男人的力气大得出奇，稍微一拽就将你拖趴在了地上。你的心里感觉又急又气，情急之下只好把心一横，不顾一切的大吼道：“凭什么不偷袭你？你一言不合就要杀我，凭什么我不能偷袭你？说什么前世未来的莫名其妙的话，跟我有什么关系？我又没干过。你这样杀了我和你说的那些恶魔有什么区别？”男人闻言，眼角微微抽搐，重活一世。他原本下定决心要为自己而活，独自升级成为这个末世的巅峰强者，为此解决掉前世碍手碍脚的敌人也是必要之事。所以他在感受到熟悉的气息后，便迅速奔来，只为早点了结那个可恶的女人。但令男人没想到的是，此时的恶魔修女完全就是个普普通通的少女，不仅实力层面对他毫无威胁，道德层面也句句有理，看上去还可怜兮兮的，这让他很难下手去杀一个无辜的女人。行吧，我可以不杀你。犹豫再三后，男人终于还是叹了一口气，但死罪可免，活罪难逃。放你离开的话，你未来很可能还是会成长为杀人如麻的恶魔。与其发生那种事，不如把你留在我身边严加看管。你什么意思？你皱眉地看向他，眼神中充满警惕。当看到他在打量自己的身体时，你突然想到了什么，双手遮住了自己的柔软。果不其然，在打量完你后，男人的嘴角竟勾起一抹玩味的弧度，随后以高傲的口吻命令道：“我叫晴空，从今天开始你就是我的女人，我会保护你的安全，带你在末世里升级，而你要做的就是收好你那残暴的念头，乖乖做个人妻。你脖子上的项圈是 S 级道具，只要有想要攻击我的想法，就会对你进行惩罚，就算你想逃也是逃不掉的。”什么？你休想！听到人妻2个字，你气得差点没背过气去，索性不管，直接摊牌了。我是男的啊，大哥，因为觉醒技能我才变成了女人，是吗？见你如此嘴硬，晴空只是轻蔑地笑了一下，谁管你这那的，你现在是女人就行了呗。而且原本是男人的话就更好了，这样才更有意思啊。去把黑袜给我穿上，不然的话我就电你。什么？你这家伙！听到那荒唐的命令，你用颤抖的手臂指着晴空，却憋了半天也说不出一句话，还能怎么办？自己的命在对方手里捏着，说错话可是会死的。看到你如此不愿的样子，不耐烦的晴空冷哼一声，看来不给你点教训你是不长记性了。等等哥，爷啊！噼里啪啦噼里啪啦，好痛！快停下，饶了我！我穿总行了吧？被电得浑身冒白光的你凄厉的叫着。讲道理其实也没那么痛，只是这种被套上项圈还电脖子的感觉，让身为男人的你感觉太耻辱了，这才对吗？看着跪在地上满脸不甘的你，晴空没有产生丝毫同情。开玩笑，这可是前世那个令人闻风丧胆的恶魔修女，要不是看在她还没成长到那么变态，早
就一刀把他砍了。现在的话，稍微调教一下，或许可以让他成为好人，顺便还能做我的女人。想到这，晴空像是赞同自己一样，默默点了下头。而你在那不可忤逆的注视下，只能惨兮兮的从地上爬起来，然后满脸不甘的走到邻居家的卧室，颤抖拿出2条干净的丝袜，真是听话的乖孩子。还有裙子呢，也拿2件，要短裙，欺人太甚。你嘴里咬牙切齿的念着什么，但又害怕被对方听见，只能强忍住屈辱的泪水，拿出了2件百褶裙。这下你满意了吗？手里拿着衣服的你气汹汹地说着，愤怒的小眼神看上去十分怨毒，又十分可怜。见你这样，一直摆着不屑表情的晴空也是莫名一愣，只感觉心脏像是被什么击中了一样，有一瞬间竟觉得这个女人好可爱好可怜。就在晴空惊叹你的美貌时，一股危机感却突然袭来，以至于晴空的目光骤然变冷，朝楼道下方看了过去。怎么了？发生什么了？察觉到不妙的你连忙躲到他的身后，而晴空拿起长刀，一边活动着手腕，一边冷冷解释道：怪你刚才喊那么大声，外面的丧尸应该是发现我们了。没用的女人，回屋子里去，我来解决他们。丢下一句冰冷而帅气的话后，晴空朝着楼梯走了下去。闻言，你站在原地，嘴角抽搐的嘀咕着：谁是女人？谁是没用的女人？你全家都是女人，瞧不起人是吧？想让我穿黑丝是吧？好好好，趁现在这个机会，老子非得想个办法把你干掉才行。逃是肯定逃不掉，莫是才刚开始，晴空就瞬间找到了你，说明晴空一定有追踪锁敌之类的技能。既然如此，现在要做的就只有一件事。你匆忙地跑回家，翻着柜子，没过几秒，你便满脸兴奋地拿起一把剪刀，随后迫不及待地举起剪子，朝着脖子上的项圈用力剪下去。先把这该死的玩意弄下去再说，等他回来我再想办法偷袭。噼里啪啦噼里啪啦，没有任何预警，就在你得意地勾起嘴角，自以为可以逃离晴空的手掌心时，项圈却立刻触发惩罚机制，这让猝不及防的你当场发出惨叫，且全身上下都冒出了闪亮的白光。啊！要死要死要死！凄厉的惨叫声回荡在整个楼道，剧烈的痛感顺着脖颈蔓延全身，千刀万剐，痛不欲生，直到你快要昏厥时，这可怕的电击才终于停下。头顶冒烟的你瞪大眼睛躺在地上，望着天花板，表情充满不敢置信。原来晴空这小子刚才还对我手下留情了，这东西的真正电压居然这么恐怖，差点就看见我太奶了。心里绝望的想着，逃不掉了，这样一来就只能忍辱负重待在晴空身边了。可恶！但别以为我会轻易放弃，只要我想办法提升等级，总有一天可以把这东西取下来，然后报仇雪恨的。等着吧！你的眼中露出了坚定的光芒。可就在这时，一道诡异的响声却突然从门外传来。你朝门外看去，发现一头只有上半身的丧尸朝屋内缓缓爬来。糟了，我居然没锁门！你连忙抓住一旁的沙发，试图靠手臂将自己拉起来，但遗憾的是，高强度的电击令你的大部分肌肉都不受控制，根本连动都动不了，所以你只能眼睁睁看着丧尸越爬越近。完了完了，看样子没死在那个臭男人手上，要先死在丧尸手上了。你看着丧尸越爬越近，直到抓住你的脚踝。不要不要啊！晴空，求生欲让你发出了惊人的喊声。你胡乱的挥舞手臂抓住沙发，试图用这种方式对抗丧尸的力量。然而你越是尖叫，丧尸就越是兴奋。就在他张开獠牙对准大腿的时，你绝望的闭上眼睛。完蛋了，我要锯了。不过奇怪的是，过了许久也不见疼痛传来。你怀揣着希望，小心翼翼地将眼睛睁开，而模糊的视线中有一道高大的背影正屹立在你身旁。你个小贱人！晴空一脸冷漠地骂着，你是不是想把项圈剪了？不然怎么可能被电到连个半死的丧尸都解决不掉？说着，晴空抬手掐住你的下巴，软乎乎的，手感不错。怎么了？吓傻了？你还没死呢！如烟。听到喊声的你总算回过了神，清醒了脑子后才发现那只丧尸已经死在了地上。你不禁非常惊讶地瞪大了眼睛，你救了我一命，死贱人，还在这跟我演戏，装没听见是吧？你是不是想摘下项圈？晴空以为你在装疯卖傻，所以嘴上的谩骂依旧不止。不过这一次，他的动作显然没有之前那般粗鲁，只是双手一伸，在你猝不及防之下，以公主抱的方式将你抱进了怀中。你干嘛？感受到男人的温度，回过神的你终于露出惊恐的目光，连忙抬起小手想要挣脱，却因为肌肉还处于松弛状态，使不上力气。闭嘴吧，女人，这里太危险了，我要带你去我的基地，然后我们再好好交流一下生物学。你说什么？你放开我！我都说了我男的，变态啊！听到晴空的话，你吓得小脸惨白，只能挥动着无力的四肢不断挣扎。而对此，晴空却是更加得意地回答道：我说了这样更好啊，你现在是个女人，好看就行了。像你这种天生丽质又容易在未来惹麻烦的家伙，只有关在地下室里严加看管才能让我安心，你说是吧？抱着怀中的美人，迈着自信的步伐，晴空对外面的丧尸真的是一点都不怕，竟然就这么光明正大的走到了街上。天哪，这都是你做的！被抱在怀里的你略显惊恐的左顾右盼着。黄昏之下，小区的广场说是人间炼狱也不为过。你的心里莫名升起一股悲凉，但又无能为力，所以只能闭上眼睛不再去看。你居然在同情别人。感受到了你表情的变化，晴空显得十分惊讶，毕竟在他的印象中，四黑黄的恶魔修女可是极其残暴的疯子，一天不杀几个人都会睡不着觉的那种。但此时再看，晴空不免对自己的想法产生了怀疑，难不成这女人真的是受了什么刺激才变成那样？那这一世被我好好看管的话，说不准可以作为正常人活下去。这样想着，晴空不禁肯定地点了点头。很快，晴空便带着你来到了另一个小区，距离你家也才1公里多的样子。
难怪晴空说末世刚开始就察觉到了自己的气息，原来两个人住得这么近。到了，就是这。令你有些意外的是，晴空没有选择进入小区的楼房，反而将你带入到了一座2层小别墅，围墙高大无比，院子的铁门厚的就跟装甲一样。你家的防御力怎么这么强？看着眼前这座堡垒般的别墅，你眨着大眼睛喃喃自语发出疑问。晴空也不藏着掖着，只是面色平静地将你抱了进去。我都说了我重生了，既然重生，末世开始前稍微准备一下也正常吧。说到这，晴空已是把你带到了别墅2层，然后往浴室里一丢，将刚才的黑丝和裙子也扔在地上，用居高临下的口吻对着你命令道：现在要么你洗好澡把衣服换上讨我开心，要么我就一刀宰了你。我不需要没用的废物留在我家，决定权在你自己，你选哪个？闻言你屈辱地看着地上的黑丝，一旦穿上这个，成为男人的身份就会一去不返，等待自己的只有无尽的屈辱与折磨。但是不穿的话，凭现在的力量是不可能击败晴空的，结局只有死路一条，是扮成女人假装妥协，还是像男人一样无畏的赴死。犹豫良久后，一滴泪珠顺着你的脸颊滑落，果然还是捡起了地上的黑丝，真棒，这才乖。晴空满意的点点头，从今往后你要叫我主人，我喊你小燕，知道了没？此话一出，你的小脸立刻憋得粉红，用满脸不敢置信的表情瞪着晴空，却憋了半天也不敢说出一个字。见你这样，晴空只是瞥了一眼，怎么，你不愿意？没有，你几乎是用所有的力气才喊出了这一句话。随后双眼晶莹，用委屈的嗓音小声道：都听主人的，小燕以后都听主人的。然而内心却是杀了你，早晚有一天我会杀了你。小燕真乖，快洗澡，换好衣服后出来给我看看。留下这句话，晴空离开了浴室，独留你一个人孤苦伶仃地坐在地上，对自己的未来感到无尽的忧伤和迷茫。半小时后，天台上，晴空支起烤架悠闲地烤着肉，而肉香就像点燃了导火索。附近的丧尸犹如发狂的野兽般冲了过来，没过几分钟就已经在别墅的围墙外汇聚成群，而晴空却完全是一副不在意的样子，自顾自地烹饪着烤肉。但他不害怕不代表别人不怕。刚从浴室里走出来的你看到这一幕，惊慌之下没忍住骂了一声：我去，你在干什么？在找死吗？你连忙上前拽住晴空的胳膊：喂，别烤了，围墙要是塌了，外面的丧尸都要冲进来。你衣服换好了。被拽住胳膊的晴空回头看了一眼，完美，太完美了。晴空几乎脱口而出的说了出来。听到这话，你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只能咬紧玉齿用力瞪对方一眼，然后愤愤不平的大喊道：你个白痴，都什么时候了还在想这种事？你没看到下面的丧尸都要把墙挤爆了吗？这样下去我们死定了，都怪你没事闲的烤肉吃。对于你的质问，晴空只是将手一伸，轻松揽住你的小蛮腰。都怪我吗？一边说着，晴空一边拿着一串烤肉递到你的嘴边。你松开，我才不吃。被搂住的你感觉浑身不自在，像是有什么重要的事物丢失了，是名为尊严的东西，是你原本坚定不移的男儿心。虽然身体感到很不舒服，但不得不说，你却是极度饥饿。此时闻到肉香，肚子便像触发了开关一样叫个不停。这羞耻的声音被晴空听得一清二楚，于是他的笑容更加得意，再次晃了晃手中的烤肉。你真的不吃吗？此刻你的眼睛都已经看直了，红着小脸小心翼翼地说道：可以吃吗？当然。晴空很爽快地回答了一声，但很快他又眨眨眼睛，用玩味的语气提醒：但别忘了你的身份，你得叫什么我才会给你呢？听到这话，你的脸颊更红了，怒目而视的眼睛看上去也充满怨气，但这屈辱的怨念并没能存在多久，然后便用近乎哭腔的嗓音回答道：主人，我想吃这个烤肉。闻言，晴空嘴角一勾，很大方地把烤肉递到你的嘴边。见状，你直接一口咬住，然后开心地吃了起来。主人，那下面的丧尸怎么办？他们快冲进来了。不用在意他们，只是经验而已。什么？听到这话，你稍稍歪头，脸上露出了疑惑的目光。然而下一秒，别墅围墙的外侧突然发生了爆炸，大片的火焰冲天而起，所有的丧尸全被炸飞。见到如此可怕的一幕，你差点就把刚才吃的牛肉给吐出来。反观另一边，晴空居然连看都懒得看一眼，才升4级，经验好少。疯子，你像看怪物一样盯着身边的男人，绝对是疯子。事先买好的炸弹吗？是用现代武器还是奇怪的系统道具？随后晴空走到阳台边缘，掏出虚空空间的长刀，活动了一下手腕后回头解释道：有几只丧尸没死透，得下去处理一下。话落，晴空便纵身一跃跳下了阳台。见此一幕，你却心中冷笑，机会来了，趁着你没回来，我得在别墅里搜索一下，万一有别的 S 级道具能给我脖子上的这玩意切开呢？你露出了坚定的目光，不坚定不行啊！眼看天就要黑了，再这么下去贞操就要被晴空夺取了。翻开衣柜，里面全是衣服和背包，打开储物箱，各种电子设备、电池、电源、五金工具一应俱全，有的工具甚至你都没见过。再找到厨房的冰柜，龙虾、螃蟹、鲜蔬、水果什么都有。最后再跑去地下室，里面竟然是火药、汽油、长刀、短剑、无线电设备，甚至还有一把手工制作的喷子。我勒个天！在见到最后这个房间里的东西后，你着实没忍住发出了惊呼。他不是说重生回来就只有12小时准备吗？12小时能他妈准备这么多，这也太强了吧！等等，话说回来，喷子，你的目光落在了角落的霰弹枪上。惊喜过望的你迈着小腿跑了过去，太帅了，这东西能开火吗？拿到枪的你已经完全压制不住嘴角，威力又如何呢？等一下，要是我拿这玩意给晴空一喷，想到这你的眼睛渐渐瞪大，似乎真的在犹豫要不要这样干。可没曾想你还没来得及决定，脖子上便传来了可怕的电流声。啊，对不起，还是算了。电光闪烁，
脖梗微痛，趁着项圈的电击还没正式开始，你连忙把枪里的子弹全部卸下，然后乖乖放回原处逃离了地下室。千万不能在这里被电，不然晴空一定会发现我想干掉他，然后狠狠羞辱我，甚至杀了我的。没过多久，处理完丧尸的晴空从大门处走了回来，从脚步声判断，回来的晴空还真就朝地下室走了过去。呵呵，谨慎的男人，还好反应快。你的嘴角勾起一股得意，没问题的，我已经把枪放回了原处，他不会发现的，除非有监控。但谁好人家会在地下室里装监控呢？等一下，好像哪里不对。你的脸色唰的一下从得意变成了惊恐，而与此同时，晴空也从地下室走了出来，他脸色发黑，目光冰冷。你刚才进我地下室了，我不是故意的。看到晴空杀气腾腾的表情，你跟受惊的小猫一样瞬间炸毛，只能躲在沙发后面紧张的看着对方。我只是好奇而已，真的只是好奇，我什么都没碰，就轻轻摸了2下枪。说完，你便抱住脑袋蹲在沙发后面，生怕发怒的晴空又对你做什么可怕的事。但晴空听到你的解释后，居然没有说什么，只是默默地坐到沙发上，平静的就像什么都没发生一样。小烟，过来坐我腿上，坐腿上。闻言，你睁大眼睛，用呆滞的表情朝晴空重复了一遍，而晴空的表情依旧平静，只是抬起左手拍拍腿。快来！你看着晴空冰冷的目光，明明他的语气那么温和，却又莫名带有一种强硬的威严。坐到男人腿上，被当作老婆一样搂着什么的，好耻辱！但是不答应的话就会被电的，不能违抗晴空的命令。想到这，你颤抖地坐在他的腿上，与晴空完美组合成了恩爱夫妻的样子。好乖好乖！晴空十分满意的笑了起来。可恶！你带着哭腔的嗓音颤声说着，眼角也挤出些许泪痕。见你这样，晴空眨了眨眼睛，怎么，很不情愿？有那么接受不了吗？你说呢？你用略显愤恨的表情回答着。换做你来，你愿意吗？让你被男人这样搂着，你会感到开心吗？为什么不呢？晴空毫不犹豫地回答一声，而你听到这话后则疑惑地瞪大眼睛。我是颜控党，只要长得好看，管他男的女的呢。我要是个美女，肯定也会找帅哥啊。你说我长得帅吗？算是帅吧。你撇撇嘴巴，有些嫌弃地给予了肯定。闻言，晴空得意地笑了笑，这不就得了？我供你吃，供你喝，供你住，人又长得不难看，还有强大的实力和武器，你凭什么对我有意见？你还能有什么意见？卧槽，说的好像有点道理。听完这番话，原本还十分抗拒的你顿时睁大眼睛。他说的对啊，没有他我估计还在小区里挣扎求生找粮食呢。待在这儿吃烤肉不比在外面求生香吗？可刚想到这儿，腰上的手突然有些强硬的捏了捏，这让你的脸颊瞬间羞红。我果然还是接受不了。没关系的，可以理解。看你依旧一副扭扭捏捏的模样，晴空没有强硬要求，毕竟什么事都要慢慢来，反正日子长得很，我不介意。听到这话，你眼前一亮。这么说，你今晚愿意放过我了？对此，晴空只是眨了眨眼睛。谁告诉你的？我没那么说。我的意思是日久生情。画面一转，在你充满惊恐的表情下，你已经被男人抱了起来，还没等你反应过来，人就已经被带到了卧室。剩下的画面太美不敢看，博主就帮你们跳过了。等意识再一次恢复时，已经来到第2天中午。此时一滴屈辱的眼泪从你的脸颊缓缓滑落，莫名的委屈与空虚感开始涌上心头。但以为人妻的你只能用力抱紧枕头来给予自己足够的安全感。混蛋，可恶！你心里狠狠咒骂着，总有一天我会杀了你。你从被窝中缓缓伸出手臂，可稍微用力一下后才发现身体居然提不起一点力气。怎么会？女人的身体居然这么脆弱？混蛋，看看你都做了什么好事，老子现在连床都起不来了。此处不报，誓不为难。就在这时，晴空推开房门走了过来。小贱人，醒了吗？与昨天不同的是，此时他的语气居然十分温和。你连忙把头朝枕头的方向埋了过去，看上去就像在生闷气一样。对此，晴空非但没有训斥你，反而探着脑袋好奇地问道：怎么了？不舒服吗？你没有回应，只是露出一对幽怨的眼睛望着晴空。两人谁都没有说话，气氛似乎有些尴尬。此时的感觉，与其说你们是死敌，不如说更像闹小情绪的情侣。不过很快，晴空似乎就明白了你为什么生气，于是他俯下身子，在你脸蛋上轻轻吻了一下。好了，下次我会温柔点的。你不是说想要升级吗？快起来，我带你去。我起不来。听着晴空已经释然的话，你居然没有丝毫动摇，反而以命令般的口吻冷漠地拒绝了他。去给我倒杯水。听到这话，晴空露出了惊讶和疑惑的表情。不应该我才是主人吗？他怎么还闹起小脾气来了？不过看着你幽怨的样子，也依旧惹人心动。他挠挠脑袋，不情愿地回答道：好吧，我去拿。片刻后，晴空拿着一杯水走了回来，你小手一抬，将杯中的水一饮而尽，然后再次用幽怨的表情看向晴空：我饿了，我想吃肉。听到这句话，温和的晴空终于有些绷不住，可话到嘴边，晴空不知为何又迟迟骂不出来。看着你那双充满委屈和怨气的眼睛，以及咬着嘴唇满脸不甘的绝美容颜，晴空只感觉有某种利器击穿了他的心脏。不行，不对啊！晴空的心里在拼命挣扎着。此时此刻，无论他如何回忆前世恶魔修女的恶行，也再不能对眼前的女人升起一丝恨意。马德，这小贱人为什么能这么可爱？看他这样，感觉心脏好痛。不能被他迷惑了，说不准他只是在演戏而已。
是为了取下项圈而做出的演技。好吧，虽然心里还在不停挣扎着，但表面上的晴空却露出宠溺的笑容，爽快地答应了下来，然后便开开心心地跑去了厨房，留下满脸幽怨的你在头上打出一个问号，好像哪里不对，你只感觉有什么地方出了问题。刚才不知怎么，就是想故意气一气他。说完就有点后悔了，主要是怕他电你，但是为什么他一点都不生气呢？居然愿意给我做饭吃，难不成晴空其实是个好人？但很快你便猛地摇了摇头，不对不对，这个男人将我的一切都毁了，还把我当作笨蛋一样羞辱，我是绝对不会对他有好感的。想到这儿，你的思绪戛然而止，因为空气中已经飘来了肉香，你只好可可爱爱地张开嘴巴，可吃了2口后，你莫名干呕了几下，随后露出嫌弃的表情。晴空，你这家伙该不会除了烧烤外根本不会做饭吧？闻言，晴空的脸顿时一黑，直接掐住你的下巴，小贱人，蹬鼻子上脸是吧？看来我还是没教训够你，对不起对不起。半小时后，你们小心翼翼地走在小区内，别以为丧尸是什么愚蠢的生物，他们可都是进化失败的人类。虽然丧失了人性和智力，但作为生物的狩猎本能却依然留存在神经里，并且吃过人类的丧尸或是变异兽都会得到进一步进化，其力量、速度、敏捷等各项属性会全部提升，甚至有的还能融合现代武器变成半尸半机械的嵌合体。这还只是动物，进化后的植物就更可怕了。别说其他地方，就现在晴空所在的小区，远远看去就有2栋高楼被巨大的藤蔓给牢牢缠死。就在这时，数道丧尸冲了过来，等回过神时，你们已经被团团包围。察觉到不妙的你连忙抬起喷子，可你还没来得及开枪，就被晴空按了回去，转而从虚空中抽出一把短笔递给了你，这个给你。干嘛？我不要，刀哪有枪好使啊？真是个蠢女人。这刀是系统道具，我前世花了25万觉醒币买的，霰弹枪是我手搓的，从价值来谈根本就没有可比性。这么强？听到这话的你露出半信半疑的目光，将匕首接了过来，只见短刃上布满了铭文，稍稍挥动会有冰凉的能量在空气中流窜，看上去还真有点异能武器的感觉。看着这把好似神器一样的匕首，你的脑袋稍稍一歪，似乎想到了什么不太妙的点子，而对此晴空只是瞄了你一眼，别想着用它切开项圈，在你切之前就会被电晕的，少耍花样。被你发现了，你有些惊讶的眨了眨眼睛，晴空十分不屑的解释道，就你那点小心思，屁股一撅我就知道你想要什么。重生末日前，我做的第一件事就是对着一张盘古画像3拜9叩，还跟他滴血认亲，奉其为自己的祖宗。只因不久后全球异变邪灵降临，每个人都会根据自己的姓氏觉醒出先祖英灵。有人姓刘，觉醒出刘备英灵，可以同时召唤出五虎上将；有人姓孙，觉醒出孙悟空英灵，大杀四方；还有人姓张，竟觉醒出玉皇大帝张白忍的英灵，恐怖到可以把整个天庭都召唤出来。而也就在这个时候，人们才知道，原来只要将血滴在神话传说中的那些人物的画像上，就能觉醒出这些实力逆天的英灵。所以我在重生后立即打印了一张盘古画像，并划破手指将一滴血滴在画像上。接下来就是等待异变降临了。前世我觉醒出的英灵是名将李信，虽然比大部分普通英灵要强很多，但实力只能算是中下游。而异变后的第5年，国外顶尖强者联合入侵华夏，领头的是众神之王宙斯、恶魔撒旦、堕落天使阿撒兹勒等一批实力强大的英灵。我便是在这一战中被这些顶尖强者的战斗余波轰死。而现在我跟盘古滴血认亲，等异变开始，我觉醒的英灵便会是盘古，而且不仅是盘古，跟盘古有关联的那些强大存在，我也照样都能召唤。压下激动的心情，我死死盯着时间。很快，0点到来的瞬间，天空撕裂出数不清的裂缝，无数邪灵从裂缝中涌出来，但随之而来的还有灵气，可以让所有人觉醒出英灵的灵气。从此，这个世界不再是金钱至上，而是强者为尊。我抬头望天，此时已经可以感觉到体内出现灵力，而且身体也在快速的蜕变，强大的力量感充斥着身体的每一处，这让我很是兴奋。即便是前世我修炼了5年的肉身，都没有现在这么强悍。10分钟后异变结束，刹那间，在我的脑海中，一片混沌中有一个身高100万丈、手持神斧的巨人，在巨人的身后有25扇英灵门，每扇门后都是一尊尊与盘古有关联的英灵。与此同时，我的灵力直接达到了20级，觉醒的英灵越强，先天灵力等级就会越高，先天7级灵力就足以被称为天骄，而前世最高的则是先天10级灵力。他们是一群凌驾于天骄之上的怪物，而如今的我直接先天20级，比怪物更怪物。可即便我的灵力达到了20级，不说盘古，哪怕是另外25尊英灵，以我现在的灵力仍不足以将其召唤出来。这时，一声巨响把我的思绪拉回了现实，是我的房门被撞开了，一个长得颇有姿色的红衣僵尸出现在我面前，等级赫然达到了15级。他舔了舔嘴角，眼神贪婪的开口：“小弟弟，你的运气很不好呢。”闻言我笑了笑，是你运气不好才对，你该庆幸我没有特殊癖好，不然你的下场会更惨。闻言红衣僵尸冷笑一声，双脚一蹬朝我冲来，但我身体一侧，轻松躲过他利爪的同时，反手直接抓住他丢了出去。感受着这不可抗拒的力量，女僵尸猛了，下一秒我瞬间来到他身前，毫无花哨的一拳轰出，女僵尸的脑袋如西瓜般爆开。这时我手机响起，是学姐花兰儿打来的。我跟花兰儿是青梅竹马，并且读了同一所大学，虽然知道学姐的英灵很厉害，但我还是担心万一她运气不好，遇到10级以上的邪灵。快速接通电话，学姐焦急的声音传来：“李凡，你没事真的太好了，我跟你讲，我的英灵可是很厉害的，你在家等着，我去找你。”说完她便急匆匆的挂了电话。过了没多久，我就看到学姐的身影出现在不远处的街道上，此时她干净利落的击杀了一只5级邪猴，而在她身后是一道英姿飒
飒爽的女将虚影。之所以是虚影，是因为现在还无法召唤阴灵本体出来，但哪怕只是虚影，也会让自身实力得到很强的加持，更是能拥有阴灵的战斗经验。我当即下楼跟学姐会合，见到我后，学姐明显松了口气。李凡，学姐的阴灵可是很厉害的，以后学姐罩着你，你猜猜学姐的阴灵是谁？闻言我配合的说道：学姐你姓花，觉醒的阴灵难道是花木兰？花兰儿自豪开口：不错，我的阴灵正是花木兰，而且我先天灵力足足有6级哦。接着他又好奇问道：李凡，你的阴灵是谁啊？我没有隐瞒，如实道：我的阴灵是盘古。闻言学姐直接怔住了：盘古？你开什么玩笑？你不是被吓得脑子出什么问题了吧？学姐的反应在我预料之中，学姐是真的，而且不仅是盘古，还有跟盘古有关联的另外25个阴灵，但以我现在的灵力，哪怕是虚影，我现在也都无法召唤出来。闻言学姐愈发担心了，她拉起我的手就要带我去医院，然而下一秒学姐神色一凛，因为她发现竟然拉不动我，这让她意识到我的阴灵可能真的很强。就在这时，一道身影突然出现在这座城市最高的一栋楼上，在她身后有阴灵虚影浮现，赫然是袁天罡。诸位可愿为本帅扶手？这是一些天骄开始创建自己势力了，毕竟这世道独行是很危险的，而且很多灵力浓郁的地区都是需要靠争抢的。花兰儿也清楚这一点。李凡，我们要不要也创建或者加入一个势力？加入就算了，他们都不够格，创建的话先等等吧，毕竟我现在无法召唤阴灵，口说无凭，难以让人相信。就在这时，一道身影从远处走来，每迈出一步便如瞬移一般前行10米。狂妄的小子，如果你知道了我的阴灵是谁，还会说出都不够格的话吗？我的阴灵可是……我很直接的打断他。会，这让男子脸色一沉，自己这么装逼的出场，周围人都是眼睛放光，知道自己定然是觉醒出了大人物，但眼前这家伙哪来的自信？但他此时也不想多生是非，转身掠至一栋高楼，接着浑身灵力爆发，强大的气势散发开来。在他身后，一个巨大的猿猴虚影浮现。我叫袁杰，阴灵袁弘，先天灵力9级。闻言，所有人都为之震惊。先天灵力9级，这放眼全国都算得上顶尖行列了。而袁弘更是眉山7怪之中法力最高者，实力跟杨戬都不相上下。一时间，不少人纷纷加入他的麾下，这让袁杰心情很不错。接着他又看向我，想看看我的表情，然而他却见我依旧面色淡然，这让袁杰脸色瞬间难看起来。但他吃不准我是在虚张声势，还是阴灵真的不一般。这时他新收的手下中有个人很狗腿的来到我身前，嚣张道：小子，现在后悔了吧？敢说我们老大不够格，你现在跟我们老大磕头道歉，说不定还有机会加入我们。闻言我没有惯着他，直接一拳轰出，将他砸得飞起100米高，伴随着凄厉的惨叫，他刚好落在袁杰脚下，一命呜呼。见此，袁杰脸色一黑，但却没有直接动手，可他刚招揽的手下们却是一个个义愤填膺，战意升腾。袁杰也知道自己什么都不做的话，颜面何存？但这家伙怎么敢的？难道也是天骄不成？如果不是忌惮这些，他早就动手了。于是袁杰沉声道：你的阴灵到底是谁？如果厉害，那么可以当没发生过，毕竟不能错失人才，可以选择联合。袁杰这样说是为了试探，也在给自己找台阶下。学姐，我们走吧。我直接无视了他，转身就走。这下让袁杰更没面子了，周围的人也开始窃窃私语起来。袁杰知道再这样下去很不利于自己以后的发展，毕竟这么多手下看着，传出去自己脸往哪放？于是他怒喝一声，手握一气水火棍冲了上来。我倒要看看你是何方神圣。可就在这时，异象突生，只见天空暗红色漩涡流浮现，这是机遇异象，里面自成一片小世界，1个月后会开启，里面蕴含各种奇特的挑战，成绩越好，得到的奖励也就越好。见此，袁杰停下动作，第一个异象机遇必须要抓住，不管里面是怎样的挑战，我袁杰都要名列前茅。这件事我先记下了，先抓紧时间修炼提升异象机遇之后再让它好看。另一边，花兰儿却是高兴得很，学弟，本想着学姐我罩你，但现在看来，这个时代要靠学弟罩着我。一路上碰到的所有低级邪灵都被我轻松解决，这让花兰儿看得一愣一愣的。为了1个月后的漩涡秘境，我和花兰儿决定去城外灵气浓郁的地方修炼一番。远离市区2万米后，花兰儿忍不住问道：学弟，还要继续往前吗？再往前5000米。学弟，你即便很厉害，但也太微。下一秒，李兰儿的话戛然而止，瞳孔收缩，只见我手上浮现一成混沌玄黄色的大钟，震慑力惊人，吓得周围的低级邪灵瞬间逃窜。虽然阴灵虚影无法召唤，但武器还是可以用的，即使不能发挥原本武器威力，但毕竟是混沌钟，在现在这个时期也是极强了。花兰儿此时惊骇俱然，竟然是混沌钟，圣人之下第一人东皇太一的半生至宝，3大先天至宝之一，攻防一体，恐怖至极。花兰儿看向我的目光愈发的崇拜，觉得自己抱上了一个超级大腿。不知不觉间，我和着花兰儿已经来到3万米远区域，此地到处都是29级的邪灵，甚至30级的邪灵都有几个，这瞬间激起了我的战斗细胞。于是我拖着混沌钟便冲了上去，瞬间不少邪灵被轰杀，即便面对围攻我也丝毫不惧，毕竟盘古擅长的就是力量，肉身强悍，生命力恐怖，能打能扛，攻击简单粗暴。见此，周围的邪灵都傻眼了，纷纷抱头快速逃窜。顺利清理一块区域后，我和花兰儿便盘膝坐下开始修炼。1天时间过去后，我和花兰儿回到了城里，提升不小。
脚，但需要巩固，不然灵力躁动，继续修炼也无用。就这样反反复复，7天的时间一晃而过，这期间发生了不少变化。我所在城市势力不增反少，只剩下了3个，分别是归一教、万妖盟、灵善组。我重点关注灵善组，这是前世自己所在的势力，自己的庇护之所，也是对自己帮助最大的势力。可就在这时，夜色中，一只20级的影魔邪灵悄无声息地在靠近。随着时间推移，袭击城市和人类的邪灵等级越来越高，人类乃至英灵拥有者对邪灵有很大的诱惑力，吞噬后能快速提升自身实力。这时，影魔突然从我后方窜出，速度极快，而我自然早就发现了对方，正等着对方送上门呢。可我正准备出手，一道倩影掠至，身后英灵虚影浮现，正是龙国神话传说中的汉神皇帝的女儿。只见她手中火焰翻涌，凝聚一把火箭，将这影魔瞬间斩首。李凡，你没事吧？听到声音，我内心一凛，来人是学校的第1大校花姬妍希，也是我的同班同学，并且在前世也是对我帮助最大的。当初自己能加入灵善组，跟学姐有一部分关系，自己能活到5年后，也是妍希多次解救。我没事。看着妍希，我很是思念，因为异变4年后的一次行动，妍希战死，当时的我极为痛苦，恨自己的弱小。但如今重活一世，自己的英灵是盘古，所以必须要改变这悲惨的结局。没事就好。闻言，姬妍希松了口气。李凡，刚才为什么不反击？我能察觉到你有灵力波动，虽然很危险，但也不能放弃啊！万一我晚了2秒，你就危险了。妍希觉得我刚才没召唤英灵，以为是放弃了抵抗。此时他心中暗道，在英灵时代自己也算天骄了，以后要多关照李凡。于是他开口询问道：李凡，你有没有加入势力？还没有。那要不你加入我的组织吧？不过需要考核，你拿着这个令牌，品性就不用考核了。不过实力考核上学姐没法帮你，得靠你自己努力。你的先天灵力没有低于1级吧？闻言我摇了摇头，没有。那就好，合格应该没问题。就算最低级也是组织的一员，我也好关照你。好，我明天就去参加考核。和姬妍希告别后，我准备去找花篮，继续去城外修炼。虽然此时的我已经27级了，并且也可以同时使用2个英灵之力了，但为了半个月后的漩涡秘境，我要尽可能的使自己更强一些。很快，我和花篮来到了市区4万米远，距离市区越远，邪灵越多，实力也越强，并且随着异变后时间推移，邪灵的数量以及强大邪灵的数量是在增加的。见我停在了这里，开始观察周围，花篮有些不解，他清楚我的实力，知道这里并不是极限。学弟，怎么在这里停下了？闻言我解释道，看看灵力环境，找个最好的修炼区域。花篮也是很聪明，猜到了一些。李凡，你要创建势力了，开始选地盘位置了。我摇摇头，有一半是对的，但不是创建势力，而是加入。闻言花篮很是好奇，加入势力，哪个势力有资格让你加入？我微微一笑，他们的考核比较特殊，以实力为尊。原来如此，学弟，那明天学姐我跟你一起去。找到这片区域最适合修炼的地方后，我跟花篮停了下来。这里邪灵秘籍都是在20级以上，各种古怪邪灵都有，甚至为首的都有30多级的。这次使用英灵之力吧。闻言花篮眼睛一亮，我之前战斗都是使用混沌钟，从没用过英灵之力，而现在要使用了。花篮好奇地看向我身后，会是谁浮现？下一秒，只见我身上灵力爆发，一具高大的英灵虚影渐渐浮现，而在这刹那间，远处涌来的邪灵戛然而止，惊恐万分。花篮也心底一惊，难道是？只听我大喝一声，英灵之力，火之祖屋，祝融。远处四面八方数百邪灵全都停下脚步，不少邪灵下意识惊恐后退。他的英灵是12祖屋之一，竟然觉醒了这种级别的英灵，怎么办？不少邪灵都怕了，不断的后退。但为首的31级邪灵却很是兴奋，怕什么？他只是个20多级灵师，我是31级的邪灵，何况我们邪灵这么多，会怕他？何况这并不是祖屋本尊，而是虚影。现在这个时代，祖屋的实力1/1都难以被发挥出来，根本不用怕。而且遇见了他是我们的幸运，只要吞噬了他，我们实力定会大增。闻言，邪灵们顿时变得兴奋贪婪，纷纷嘶吼着冲了上来。学姐，我前冲，有侥幸活下来的你来解决。下一刻，我双手爆发祝融神火，直接冲入了邪灵群，一拳轰出，一片邪灵被轰飞，瞬间被烧成虚无。我如入无人之境，所过之处靠近的邪灵全被轰飞，即便各种攻击落在我身上，也根本破不了我的防御。31级的邪灵首领看到我这么猛，下意识后退，快围攻上去！然而根本围不住，很快我便冲到他面前。邪灵首领知道无法躲避了，一声嘶吼，身影暴冲向我，熊掌冲至狂暴力量轰出，下一瞬，一大一小拳头碰撞，没有僵持，黑熊邪灵直接被轰飞，手臂都被恐怖力量震得七扭八歪，大口鲜血喷出，并且祝融神火弥漫到了他身上，根本灭不了。凄厉的惨叫没持续多久便安静，黑熊邪灵化为虚无。见此一幕，其他邪灵都怕了，纷纷抱头开始逃窜。不一会的功夫，此区域便空空如也。学弟，你真是太厉害了，自身这么强，使用英灵之力后更加强大。不过想到我毕竟是盘古后裔，这样变态也正常。接下来我和花篮儿继续前行，来到目前所能到的极限距离，市区5万米远，这里更加危险。
但我此时背后英灵虚影阻物祝融，右手托混沌钟，让邪灵不敢靠近。可就在这时，花兰儿突然面色一惊，因为周围的邪灵突然躁动了起来，即便是远方还没凝实的40级左右邪灵也都躁动，兴奋地发出嘶吼声。一时间，周围鬼哭狼嚎，宛如地狱。见此，我灵力爆发，身后火神祝融浮现，手臂一震，手中混沌钟飞向高空，玄黄光芒爆发，浩荡钟声响彻，混沌钟之音顿时震慑周围强大邪灵，鬼哭狼嚎声也平复了下来。这是发生了什么？这里的邪灵如此亢奋，即便是还没凝实的邪灵都有种想要行动的感觉。花兰儿凝重地看着周围，闻言我猜测到，或许是灵泉出现了，才让这些邪灵躁动起来。花兰儿恍然，灵泉一旦出现，灵力更浓郁，修炼更加事半功倍，对阴灵者修炼极为有益，对邪灵同样，一旦灵泉出现，必然是一片区域势力所争抢的，并且邪灵也可能会蜂拥而至。我点了点头，对，灵泉出现是好事也是坏事，继续修炼吧。灵泉凝聚需要时间的，修炼结束后再看看灵泉出现在了哪里。与此同时，灵善组所有成员都兴奋着，因为基地中的一处区域浮现一处灵力形成的泉眼，正有灵力在汇聚。但灵善组的老大邢欢却面色凝重，灵泉对修炼有益，虽然出现在我们灵善组，但其余2大势力必然也会盯上，对我们组织来说将会是艰险的一次经历。但底下的成员却没有因此丝毫退缩，反而一个个气势升腾，即便艰险也要誓死一战。此时距离灵泉凝聚还有半个月时间，于是他们都开始疯狂修炼起来。但姬妍希却是快速离开灵善组，没有第一时间修炼，而是要去找李凡，并且脸上满是歉疚。我不能让李凡明天参加考核，现在让李凡加入，无疑是把李凡往火坑里推。很快，万妖盟的人便去给灵善组传话，放弃灵泉，让出修炼地盘，可以不与灵善组一战；不放弃，不让出地盘，那么将在灵泉凝聚成功之际，万妖盟与皈依教联盟与灵善组开战，并且提醒，灵泉出现，邪灵潮90%的几率会出现，先经历邪灵潮，再面对2大势力的围攻，灵善组必定被毁灭。邢欢知道后，心中怒火升腾，直接拒绝，并且发出公告，更大力度的招揽阴灵者，表明组织内有灵泉出现。这让很多没加入势力的阴灵者们心动。但万妖盟与皈依教也同一时间发出公告，表示会在灵泉成型前对灵善组发起围攻，加入就是自取灭亡。于此一来，反而万妖盟和皈依教招揽的人更多，这让灵善组的压力更大。另一边，我和花兰儿结束修炼，正往回走，手机铃声突然响起，是妍希打来的。李凡，明天你不要去参加灵善组的考核了。闻言我自信道，放心吧妍希，我能通过的，你还是不要去了。见此我有些疑惑，你跳槽了，还是说组织有什么困难？姬妍希知道灵泉的事根本瞒不住，很快就会传开，于是他没有隐瞒，直接说道，是这样的，灵善组出现了灵泉，而万妖盟跟皈依教要借此跟我们开战，拿下我们的地盘。我相信你能通过考核，成为精锐士兵，但不能加入了。之前想你加入是为了能更好关照你，但现在让你加入就是把你往火坑里推。虽然灵善组在大力度招人，但你是我的好朋友，我有私心，即便你能通过，也不想让你参加。闻言我担心道，妍希，那样的话你也很危险，没有邪灵潮还好，有的话再加上2大势力黄雀在后，对你们来说可谓是绝境。姬妍希微微一笑，语气淡然，放心，我不会有事，他们即便能战胜，我们也能让他们付出代价的同时保全自己的生命。我以后还要关照你呢，这样危险的世界我可不放心你，我的英灵可是神级英灵女拔，放心吧，想杀我没那么容易。闻言我的内心暖洋洋的，知道了妍希。姬妍希松了口气，好，那我去忙了，再见。挂断电话，姬妍希松了口气，再见的话，修炼之余还是跟李凡见一面吧，不然可能没机会了。另一边我也轻叹一声，没想到灵泉出现在了灵善组地盘内。花兰儿意外问道，学弟，你不去灵善组了吗？闻言我微微一笑，当然是，更要去了。于是第2天一早，我和花兰儿便来到了灵善组考核处，这让守门的人员很是高兴，毕竟大战即将来临，能多补充一些新鲜血液自然是好。可我和花兰儿刚来到考核场地，姬妍希便火急火燎地赶了过来，李凡，你怎么来了？还有花兰儿。闻言我微微一笑，妍希，我知道你想说什么，不用劝我了，我意已决，有困难一起面对吧。姬妍希见我神色坚定，又看了眼花兰儿，目光同样坚定，她知道劝说也没用，便不再劝说。那好吧，你们考核吧，我去修炼了。很快考核开始，考核员赵海开始介绍规则。灵善组考核一共有3道，3道考核的分数总和就是成绩，达到600分算是合格，可以成为精锐士兵，和分数更高的话副队长级甚至队长级，能打破记录的直接成为新的老大，但是那是几乎不可能的。你们也应该知道，我们灵善组的老大觉醒的阴灵是战神刑天，放眼整个龙国都是罕见的先天10级满灵力。闻言底下不少人好奇，赵副队长，老大的记录分数是多少？老大是个怪物啊，记录分数6500分。闻言所有人骇然，600分合格，但记录分数却这么高。我的队长也就是一番队长，分数4800分，2番队长分数4700分，差距还不小啊，不愧是战神刑天拥有者。灵善组可以在3大势力中排名第一，有一部分原因也是因为邢欢的强大。接下来赵海带考核的人来到第1道门里，进去后如篮球场般大小，
前方摆放着一块闪耀的石头，这是异变后发生变化的岩石，可以根据造成的破坏程度给予分数，能留下一道裂纹都是不错的，算是这第一道考核合格的。即便老大现在的实力，也只是能轰出一个西瓜大小的深坑，但前提是不能使用阴灵之力召唤阴灵虚影，更不能召唤阴灵本体。要知道，身为修炼者，自身实力极为重要，不然自身垃圾，阴灵强大也是暴殄天物。所以第一道考核主要考的便是自身。好，接下来考核开始。第一个李凡听到自己是第一个，我没有上前，而是提议道：“让他们先吧，我最后一个吧。”还没等赵海继续说什么，花兰儿首当其冲道：“人也不多，不要浪费时间，我先来。”见此，赵海点点头：“好吧，那你先。先后也不重要。”下一刻，只见花兰儿体内灵力爆发，手中凝聚出红色灵力剑，一剑刺出，爆发的威力让赵海都为之一凛。好强的一剑！从爆发的灵力强度看，他的等级比我都要高，真是难以置信。明明是散修，修炼速度比我还要快，我背后可是有着灵善祖这样的极好修炼资源啊！下一秒，只听咔嚓一声，岩石上留下一道5公分长宽的裂口。与此同时，仪器屏幕上浮现一串数字：1500分。这顿时引起一片惊呼，好厉害！第一道考核就1500分了。杏花，他的阴灵会是谁？我想到了花木兰，有可能，真是厉害！不仅阴灵厉害，他自身也很厉害，是个天才啊！赵海也是很激动，灵善祖能多些强者自然是好，在这个时候无异于雪中送炭，厉害！你最少都能成为副队长级。对自己的成绩，花兰儿也很满意，同时好奇问道：“现在灵善祖老大邢欢第一道考核记录分数多少？3600分。”闻言，花兰儿轻叹：“还真是厉害呢。”好了，考核继续，下一个人上前全力攻击，然而没有留下痕迹，裂纹都没有，没有通过，继续努力吧，下次再来。下一个，后面的人陆续开始，最好的只是勉强造成一道裂纹，没有再出现跟花兰儿一样优秀的。最后下一个了，李凡。赵海输入灵力让炎灵石恢复的同时，并且暗中加强了炎灵石的防御。这样做的原因是因为姬妍希不想让李凡加入，便让提升炎灵石的防御。与此同时，另一边姬妍希心中愧疚，抱歉李凡，我当初就不应该让你加入，这考核你不能通过，太危险了。本想着让花兰儿也不加入，但提升炎灵石的防御他也能通过，之后大战我会竭尽全力保他撤离，让他继续跟着你。此时我来到炎灵石面前，灵力爆发，毫无花俏，一拳轰在炎灵石上。下一瞬，一声震耳欲聋的炸响，庞大的炎灵石直接爆炸，碎石纷飞，上面的显示屏数字瞬间飙到9999，轰隆一声，显示屏也无法承受负荷，直接爆炸。瞬间，所有人全都定格在了原地，目瞪口呆。我的天，我没眼花吧？这坚硬的炎灵石被他一拳打爆，怎么会有这么强大的力量？赵海也无比的惊骇，本以为来了个关系户，但没想到来的是个大哥啊，比现在老大邢欢还要变态的巨佬。此时赵海难以掩饰兴奋神色，你通过了第一道考核，并且直接有了当灵善祖新老大的资格，一拳打爆炎灵石，真是太强了！阴灵是刑天的邢欢老大都做不到啊！李凡，你的阴灵是谁？这也让周围的人很是好奇，自身实力这么强，阴灵会是谁呢？闻言我微微一笑，后面考核的时候你们会看到。好，此时赵海已经有些迫不及待了，如果不是老大和队长们都在修炼，他都想现在跑过去告诉这个天大的好消息，组织来了个大佬，比战神刑天拥有者邢欢更变态的存在。很快，通过考核的人来到第二个场地，是一个如同健身房一般的地方。第二道考核2个方面，第一个是在这跑步机上全力走或者跑，持续1分钟，分数会根据你跑的速度来提升，越快分数加的越多，最高9999分，可以召唤阴灵，不能召唤的也可以使用阴灵之力。闻言很多人不解，这样的话岂不是很简单？赵海笑了笑道：“开始吧，上去后你们就知道了。”于是，一些人纷纷召唤出阴灵之力，来到跑步机上。可刚上去的瞬间，身体突然沉重，不少人膝盖都已弯曲，只能半蹲着。好重啊！原来是有重力。见此，花兰儿眼前一亮，跃跃欲试。上去后直接召唤出花木兰，虽然感觉很重，但是咬牙全力以赴，还是能慢跑起来。很快1分钟过去，花兰儿分数已经达到了1100分。见此，赵海赞叹：“很不错，难怪你这么厉害，也是天才了。”阴灵是花木兰，巾帼不让须眉。随后，赵海以及所有人的目光都落在我的身上，他们很期待我进行这个考核会是怎样的画面，并且很好奇我的阴灵到底是谁。下一秒，我灵力爆发，身后渐渐浮现出一个阴灵虚影，阴灵之力，祖屋祝融。见此，所有人都惊了，竟是12祖屋之一的祝融，准圣级阴灵。这证明有钱真的能使鬼推磨。我放着屌炸天的无限复活不选，偏偏选择了毫无战斗力的明超级天赋，因此被众人嘲笑为一无是处的守财奴。然而我却淡淡一笑，只因重活一世的我知道，明超才是诡异降临后最重要的道具，不仅能在商城里购买各种属性点和装备，还能购买主动及被动技能强化自身。全球诡异降临，请各位玩家做好准备。随着倒计时结束，原本阳光明媚的天空瞬间变得阴沉无比。搞什么？谁在开如此无聊的玩笑？卧槽！天怎么黑成这样？这不像是恶作剧啊！就在整个教室乱成一锅粥的时候，最后排的我猛然抬起了头，眼中满是震惊之色。我又活过来了！一群混蛋！想起上一世被人打断腿丢在诡异面前，我拳头就不由得攥紧。上一世我抽取的天赋是复生，能在死亡的30分钟后复活，冷却时间10个小时。刚开始我以为自己强的没边，但被杀了4、5次后，我发现这天赋就是个垃圾，没有进攻和防御手段复活了又有什么用？不过这复生天赋似乎有隐藏能力，连死4次后，我重生到了一切开始的时候，距离诡异袭击还有5分钟。
分钟，我必须重新抽取一个天赋，换出玩家界面，玩家乘风，力量4，敏捷6，智力6，冥币500。主页面上悬浮着一个大大的按钮，抽取天赋减100冥币。有了上一次的经验，我知道天赋非常重要，而且决定之后就不能更换。于是我立刻点击了抽取天赋，冥币减100，获得天赋复生。现在很多人心疼那初始的500冥币，更不知道天赋的重要性，抽到什么就直接确定，从而放弃了唯一能够改变天赋的机会。上辈子的我也是其中之一。看到复生天赋，我立马点击了重新抽取，冥币减100，获得天赋隐身。这个天赋和复生一样，看似很强，实则是个彻头彻尾的垃圾天赋，因为很多诡异都有反隐能力。我没有犹豫，再次抽取，冥币减100，获得隐藏 SSS 级天赋明超击，每秒钟获得视野范围内诡异血量等额的冥币。获得此天赋后，无法学习主动技能，无法主动攻击。卧槽，第一次知道天赋竟然还分等级的，若不是有上辈子的经验，还真未必知道这个 SSS 级天赋的强度。有冥币就能在商场里购买属性点、装备和各种技能强化自身。开局这500冥币根本不算什么，等到游戏真正开始，有许多渠道能获得冥币，最大的获取渠道就是斩杀诡异，但斩杀诡异谈何容易？明超级天赋光看诡异就能拿钱，何其之强！至于无法主动攻击的负面效果，相比之下也不是那么难以接受。就你了！确定天赋后，我直接往天台跑去。没记错的话，这个诡异最先出现的地方是女厕所。站在天台边缘往下一看，果然看到女厕所中有一团黑气正在涌动。这诡异出现在视野中的下一秒，我就看到了系统提示：冥币加352，冥币加352，冥币余额大于500，已开启商城界面。我一边全神贯注看女厕所，一边点开了商城页面，找到力量、敏捷和智力3个基础属性，100冥币可以加1点。基础属性决定了自己的身体素质，重要性不言而喻。滚滚入账的冥币又流水般花了出去，不能攻击又怎么样？只要我力量够高，诡异就打不死我；只要我敏捷够高，诡异就追不上我；只要我智力够高，又不能用主动技能，我要智力干锤子。就在我疯狂加点的时候，忽然看到一个女人钻向了女厕所，我顿时一惊。这时候往女厕所跑，那不是找死吗？一旦这诡异冲进学校教学楼里，视野受到遮蔽，我就不能安然看着对方印钞了。不过也差不多够用了吧？玩家乘风，力量50，敏捷50，智力6，冥币3279。上辈子我活到第3次诡异降临，属性都没有突破20，现在第一次诡异还没正式降临，敏捷和力量就双双抵达了50大关。属性过了50之后，就变成了1000冥币提升1点。我没有继续提升自己的属性，而是在商城里找到了装备和技能页面。被动技能泥沼光环，等级减少周围5米敌对单位10%移动速度，售价500冥币。速度之靴，提升自身35点移动速度，售价550冥币。反击钢盾，提升自身15点护甲，每次受到攻击格挡30点伤害，售价3000冥币。这个反击钢盾堪称前期保命神装，将这些全部买完后，我才感觉到自己的强大。虽然杀不了诡异，但诡异也拿我没办法呀。这时，一声歇斯底里的尖叫从楼下女厕所传了出来，我叹了口气，从系统中兑换出来10块冥币钞票，随手将这10块冥币折叠成了一个纸飞机，从5楼天台飞到了女厕所门口。上辈子听说过一些传闻，有些智力比较高的诡异会欺诈玩家的冥币，然后再杀死玩家。如果这传闻是真的，那玩家和诡异的经济系统可能是一样的。身为印钞机，我决定亲自验证一下这个重要猜测。女厕所里的尖叫半秒之后戛然而止，而我每次获得冥币竟然额外多了1块钱。冥币加352，冥币加1。我微微一愣，旋即反应过来，里面多了一个生命值为1的诡异。看来女厕所里那诡异杀人之后，能够将死者转化成为自己的诡异仆从。一双狰狞的鬼手将女厕所大门一把推开，一个笼罩在黑气中的诡异从女厕所中飘了出来，身边还有一个小黑点不断盘旋，估计就是女人死后化身的诡异仆从。见此，我不禁回想起上辈子发生的事情，这诡异一模一样的出场方式，随后就是一场单方面的屠杀。而我在即将逃出校门的时候，被自己最好的朋友推了一把，直接撞进这诡异怀里，被一巴掌拍死。而我们最好的朋友却成功逃离了学校。唯一值得庆幸的是，半个小时之后我复生时，那诡异已经去祸害其他地方。上辈子的我就这样苟住了第一波，却没有从中获取足够的冥币。到了后面，诡异变得更强，而我只能越来越苟，最终死在了绝望里。想到这，我眼中闪过一抹寒光。那诡异尖笑后，正准备扑入教学楼大开杀戒，可刚走了没2步，却忽然一顿，闪烁着忧虑鬼火的眼睛看向地上的冥币纸飞机，随后以极快的速度将纸飞机捡了起来。见状，我嘴角露出一抹讳莫如深的笑容。如此一来，印钞机天赋可能比我预想的还要更好用。当即我将目光落向商城里一个血淋淋的合同上，诡异的合同，自愿签订合同的双方将强制遵守合同条款，售价100冥币。到时候看看这诡异智商如何，如果能交流，说不定能开启不间断印钞的模式。眼见那诡异即将进入教学楼，我随后转身跑回了教室。程峰，你刚刚去哪了？一个男生满脸担忧地拽住我，此人名叫王虎，
正是将我推进诡异怀里的那个人。我深深看了王虎一眼，笑道：“出去看了看情况。”王虎刚想说什么，却被一阵巨响打断。都静一静！班长李明跳到讲台上吼道：“大家听我指挥，立刻用课桌堵住门窗，等警察叔叔来救我们。”看着和上一世一模一样的情景，我心中冷笑。班长李明成绩不错，也很会讨班主任欢心，但显然并不聪明。堵门这个策略对诡异而言没什么用，反而葬送了趁乱逃跑的好机会。而且李明平日里道貌岸然，实则人品很恶劣。这货堵住门之后，竟然趁着混乱，偷偷把手伸进他女同桌的库里斯。虽然我重活一世，还得到了 SSS 级天赋，但也不认为自己是救世主。李明站在讲台上，直接发号施令：“程峰、王虎，你们两个带领男生搬桌子，女生们把衣服脱下来盖住窗户，别让那东西看到我们。”我翻了个白眼，这色批终于让他等到指挥女生脱衣服的机会。程峰，你愣着干什么？没看到王虎已经开始行动了？你想害死我们所有人吗？李明指着我色厉内荏吼道。我不屑一顾，一把拉住满脸慌乱的女同桌：“我想带你走，你相信我吗？”这姑娘名叫柳如烟，上辈子在我即将被那诡异杀死的时候，柳如烟是唯一一个冲过来救我的人。看着我认真的目光，柳如烟点点头：“我信你。”闻言，我拉起柳如烟，扭头奔出教室，身后传出李明气急败坏的声音：“程峰，你知不知道你在干什么？大敌当前，你竟然敢不听班长指挥，你这是懦夫！柳如烟，你快回来，只有我才能保护你！”李明恨不得追出去将最好看的柳如烟抢回来，但终究没有离开教室的勇气。可刚跑出去没多久，一个脚步声就追了过来：“陈峰，你等等我！太不够意思了，拉女人不拉兄弟！”我眼底闪过一抹冷光，我这不是怕坑了你？王虎没好气道：“你我兄弟这么见外了？”李明那会拿着鸡毛当令箭，我才不跟着他，我们一起跑。我心底呵呵冷笑，真不愧是我的好兄弟。若你上辈子没将我推向诡异，我这辈子也绝对不会抛弃你。不动声色的点头道：“那你可要跟上了。”我跑得很快。王虎咧嘴一笑：“别忘了我速度一直比你快。”他话还没说完，就看到我扛着安小新化作一道残影消失在楼道尽头。卧槽！王虎眼中满是震撼，随后深深吸了口气，眼中明暗不定。我一路跑到1楼，凄厉的尖叫在各处响起：“你不要过来，不要伤害我的学生，我和你拼了！”一声满是恐惧却鼓足勇气的怒吼吸引了我的注意。此时陈甜甜正用自己娇小的身躯挡在教室门口，里面全是惊恐万状的学生。面对诡异，陈甜甜害怕的腿都在颤抖，但她没有后退一步，眼中闪过一抹坚定。就在诡异即将对陈甜甜伸出鬼爪的时候，一个冥币纸飞机忽然戳到她头上。诡异捏住冥币飞机愣了一下，随后扭头看向飞机来的方向。我躲在反击钢盾后面，对诡异伸出一根手指勾了勾，嚣张大叫道：“你过来呀！”堂堂诡异杀人不眨眼，哪忍得了这个？当即怒吼一声，化作一道残影猛扑而来。我直接扛起柳如烟，扭头就往楼梯上跑去。柳如烟看着疯狂追击而来的诡异，直接吓得双眼一翻晕了过去。那诡异速度极快，几乎完全变成了一道黑绿色的残影，但我的速度也丝毫不慢，50敏捷加速度之靴的加成，一时间竟然和诡异跑了个平分秋色。诡异见状越发暴怒，身上腾起幽绿色的鬼火，速度陡增30%。卧槽，你还有加速技能？我瞬间倒吸一口冷气，这鬼东西写不多，花样可真不少。诡异露出了一抹残忍暴虐的笑容，可就在他追到我身后15米距离的时候，忽然有一股粘滞的感觉包裹住了他的双脚，就仿佛行走在一潭泥沼之中。泥沼光环，速度骤降26%。就在诡异怒不可遏之际，一阵急匆匆的脚步声从楼上窜了下来，正是姗姗来迟的王虎。快跑啊，虎城！如同狂风的我直接从王虎身边跑了过去。卧槽！王虎一脸懵逼，那诡异追不上我，转而看向呆立当场的王虎。诡异尖叫一声，一爪子拍向王虎，砰！王虎被拍飞3米，鲜血从身上的伤口中狂喷。我嘴边闪过一抹冷笑，我这个明超机虽然不能打你，但我能帮你拉怪啊。若不是明超机天赋无法攻击，王虎也活不到现在。不过感觉王虎看我的眼神有些奇怪，算了，死都死了。我摇摇头，将注意力转到眼前。那诡异杀了王虎之后又扭头回去了。陈甜甜见这东西去而复返，吓得花容失色，狰狞的鬼爪犀利杀向陈甜甜。就在这时，啪！一叠冥币重重地砸在了那诡异头上。诡异看了看散落满地的10元冥币，又看了看不远处的我，拿着你的冥币离开我的老师。我躲在反击钢盾后面，气势十足指着诡异的鼻子。见此，诡异瞬间发出了一声刺耳的尖笑，然后以极快的速度将地上的冥币捡了起来。然后那诡异直起腰，发出了一声沙哑至极的尖笑。我挑了挑眉笑道：“你还真会说话呀！”啪！又是一叠绿油油的冥币砸在诡异头上，诡异瞬间懵逼了，随后比之前更快的速度捡起钱来。捡完钱必须杀了这女老师泄愤，可还没等他捡完，又是一叠冥币砸在了他头上。这诡异直接懵逼了，这小子哪来这么多冥币？难道都是大风刮来的吗？眼见诡异捡钱的动作僵住，我又是啪的一叠冥币砸了出去，颐指气使道：“你怎么不动啊？快给老子捡啊！”诡异抬起头，眼中满是局促，看世人慌慌张张，却只为碎银几两，偏偏这碎银几两能解这世人慌张。我冷笑一声说道：“3秒内捡完这些，我给你个月入1万冥币的工作机会。”工作机会？月入1万？诡异愣了一下，
就看到我伸出了3根手指开始倒数：3，诡异瞬间化身一个黑绿色的陀螺，玩了命一样在原地疯狂捡钱；2，捡完了歌，诡异直起腰，满眼都是奇迹之色，沙哑的声音中带上了2分谄媚和尊敬。我不紧不慢地拿出一张染血的合同，诡异的合同，甲方雇佣乙方担任跟班工作，甲方需按月向乙方支付1万冥币作为酬劳，乙方应保证甲方生命安全，乙方需要绝对服从甲方的一切指挥，工作时长每月31天，每天24小时，甲方成风，乙方空白。看着这个合同，诡异眼睛都直了。卧槽，1万冥币写成数字这么长的吗？拿到这份工作，我下个月就能买好多技能和装备了。这份合同你满意吗？浑身笼罩黑烟的诡异点头如捣蒜鬼，眼中满是渴望之色。老板，以后全听您的。如果诡异有尾巴，此时一定摇成了电风扇。我一手迟钝谨防这诡异炸将偷袭，另一手将合同对在他脸上。这诡异二话不说，以最快速度签下了名字，似乎生怕对方反悔一样。我看了一眼，发现这诡异名叫烟妹。诡异合同化作2道血光，分别隐没在了我和烟妹身上。合同生效之后，烟妹已经不是敌对目标。看了烟妹几秒后，我发现面板上依旧出现冥币入账的提示，冥币加352，冥币加57，每秒钟的加57冥币，是烟妹刚刚肆虐之后获得的57个诡异仆从，每一个都能增加烟妹1点攻击力。确定签了合同的诡异也会给自己带来收入之后，感觉一扇崭新的大门对我轰然打开。随后大手一挥说道：“带路去找你的诡异朋友，血越多越好。”烟妹屁颠屁颠跑在前面，谄媚说道：“老板，这边请。”离开学校后，我的眼睛一直锁定在烟妹身上，但嘴巴却一直和柳如烟说话。柳如烟得到的天赋竟然是一个 SS 级天赋，暴力狂，攻击力加30%，暴击率加30%，可以同时装备10把武器，非当前武器仅获得攻击力。看到这个天赋的时候，我都震惊了。拥有如此逆天天赋的女人，上辈子竟然连学校大门都没能出去。我想了想，拿出1叠冥币递给柳如烟：“你把敏捷加到50点。”柳如烟似懂非懂的连点了45下敏捷，然后再兑换了几件装备：敏捷皮靴，提升40点移动速度和攻击速度，售价2500冥币；暴击机指环，提升15%暴击率，售价1275冥币；沙漠之鹰手枪，攻击力加15，射程加50，弹容量7，售价1000冥币；合金匕首攻击力加7，售价200冥币。沙漠之鹰买了2把，合金匕首买了8把。暴力狂天赋允许柳如烟同时装备10把武器，意味着所有武器的攻击力都会被计算在内。光这10把武器带给柳如烟的攻击力就高达138点。如果柳如烟现在用这2把沙漠之鹰对着烟妹疯狂吐，只需要半秒钟就能把这个上辈子几乎团灭学校的恐怖诡异打死。柳如烟目瞪口呆地看着这么多武器和装备，半天都没回过神来。飘在前面的烟妹看到柳如烟被塞成这个样子，再次确定自己跟对了大佬。察觉到烟妹满是羡慕的眼神，我坏笑了一下，用充满诱惑的语气问道：“你也想要吗？”烟妹愣了一下，旋即疯狂点头。谁不想被这样的大佬塞满呢？我坏笑着拿出一张诡异的合同，经双方友好协商，甲方同意预支本月工资1万冥币给乙方，其中至少8000冥币的消费必须在甲方指导下进行。看到这个合同，烟妹的鬼火双眼骤然一亮，果然是大佬，也太体恤自己这根腿毛了，愿意。看着烟妹千肯万肯的模样，我心中暗自叹息，涉世未深的诡异，还不明白人心险恶呀。签订完合同就给烟妹发了1万元冥币，然后开始指导烟妹花钱。老板和你掏心窝子说几句话，出来打工赚多少钱是次要的，安全永远是第一位。如果不小心死了，赚再多的钱也没有意义，你说对不对？烟妹听得连连点头，大佬不愧是大佬，境界就是比自己高。最终烟妹的消费结果如下：活力鬼鞋，提升30点移动速度和400点生命值，售价3000冥币；血吊坠，提升300点生命值，售价1000冥币；浩劫铁锤，提升20点攻击力和300点生命值，售价1500冥币，共计花费9800冥币。被塞满之后，烟妹的生命值已经从352点飙升到了1982点。看着面板上不断跳出的数字，冥币加1982，冥币加57，我感觉已经充分掌握了这个游戏的精髓。区5秒钟，砸在烟妹身上的钱就印回来了。又过了5秒，我给自己换了一套装备，神行血，提升60点移动速度，每5秒可触发一次闪烁向前穿越5米，售价5500冥币；金钟法医，提升40点护甲和30%伤害减免，每5小时可豁免一次致死打击，售价7500冥币；隐秘黑鸦的救烟豆，隐秘黑鸦套装1/8，提升自身1000点生命值和10点每秒生命恢复，售价1万冥币；被动技能反击光环，等级5，25米范围内的所有友方单位受到近战攻击时，反击70点伤害给攻击者，售价8000冥币；被动技能强击光环，等级5，为25米范围内友方单位加35%攻击力，售价8000冥币。身为一个印超机，既然不能主动进攻，那就好好当个光环怪吧。多余的钱全部加在了属性上，先把没什么用的智力加到了50，然后继续力量和敏捷对点。可我还没点完，前面的烟妹就停下了脚步，毕恭毕敬地说道：“老板，我们到了。”这间医院里是一头诡异猪妖，它的生命值达到了1300点之多。我顿时
时眼睛一亮，潜力无穷的印刷原料，轰轰轰！一阵低沉轰鸣的脚步声从医院大楼里传出，一个巨大的猪妖从破损洞口后面一闪而过，猪眼里满是兴奋的光芒。我轻轻哼了一声，这头猪很嚣张吗？烟妹开路，是老板。烟妹那黑烟笼罩的身体如同落叶一般，向那大洞飘了上去。吧唧吧唧，一头体型肥硕的猪妖正在大快朵颐，一边吃还一边发出畅快的笑声。见此，安小新直接看得呕了出来，吓得面无人色。我则是神色自若，上辈子经历了3次诡异降临，见到过比这恐怖恶心许多倍的场景。啪！一架10元冥币纸飞机飘飘忽忽戳在了这猪妖的后脑勺上。猪妖愣了一下，抬起头来，小子，就是你拿冥币丢本大爷，你活腻歪了是不是？猩红的猪眼里满是狂暴的杀意。我看着面板上的冥币入账，满意的点了点头。冥币加1754。烟妹说这个猪妖的生命值在1300左右，现在看来他在医院肆虐了这么长时间，长进不小。1754点生命值已经能和被塞满了的烟妹媲美了。我抽了一口隐秘黑压的酒烟斗，一挥手淡淡说道：“先把他的猪嘴给我打歪再说。”烟妹重重点头：“是，老板。”那猪妖终于注意到了烟妹，一双猩红猪眼中满是惊异不定之色。烟妹，你刚刚叫这小子什么？这是个人类玩家，你认他当老板，你是不是疯了？烟妹手提浩劫铁锤沉声说道：“劝你对我老板放尊重点，不然待会没有你好果子吃。”闻言，猪妖不屑说道：“你可能不知道我在医院里收获多大，现在的你可不是我的对手。”话没说完，烟妹的浩劫铁锤已经砸在了猪妖头上，轰！猪妖被这一锤打得倒飞出去，一个大大的伤害数字从猪妖头上冒了出来，减325。猪妖缓缓从地上爬了起来，捂着满是震惊之色的猪脸失声问道：“你不是走的敏捷路线吗？你用锤子打我一个肉盾是怎么回事？”烟妹手提铁锤傲然说道：“这是我老板开发出来的明坦路线。”猪妖先是一愣，旋即嗤笑道：“无稽之谈，我现在力量已经点到了35，你准备和我打近战吗？让我来试试你的成色。”轰轰轰！一连串沉重的脚步声响起，那猪妖如装甲坦克般沉肩撞向烟妹。烟妹傲然一笑：“35点力量很多吗？”她伸出一只手捞住猪妖，直接一个过肩摔将猪妖灌在了地上。后面的我一边给烟妹提供光环，一边搓着下巴思索道：“这明坦的输出的确有点低了，如果按照烟妹的正常敏捷加点，把攻速和暴击提上去，再装备敏捷类的武器，那猪妖恐怕已经被烟妹一套暴风连招打死。”根据战斗反馈，我立刻修正了自己的培育计划，重新定位了烟妹在小队中的职责。可嗨，猪妖十分费力地爬了起来，灰头土脸也遮不住眼中的震惊之色。不等他开口，烟妹又是一锤砸在了猪妖脸上，猪妖再次被浩劫铁锤打得倒飞出去，生命值已经跌落了一半。烟妹踩住猪妖的胸口，扭头禀报道：“老板，他猪嘴被我打歪了。”猪妖被踩住动弹不得，歪着的猪嘴中发出一连串杀猪般的尖叫。烟妹，你这个叛徒，你到底为什么要这样做？烟妹呵呵笑道：“我这是为了你好，我老板想要雇佣你，你乖一点，待会老板不会亏待你的。”猪妖啐了一口，尖叫道：“痴心妄想！我猪刚烈今天就是从楼上跳下去，也不可能认一个人类当老板。诡异永不为奴！”啪！一叠10元冥币重重砸在了被打歪的猪脸上，天女散花般落了满地。猪刚烈猩红的眼神一僵，他怎么能这样？这可都是冥币啊！这个人类对冥币基本的尊重都没有吗？我上前一脚踩住猪妖的胸口，手里拿着一叠100元冥币，一边重重扇在猪妖脸上，一边乐呵呵问道：“猪骨头很硬啊！”厚厚的冥币在猪脸上打出了清脆的响声。猪刚烈一双猪眼剧烈颤抖，目光不由得跟随这叠厚厚的100元冥币起伏。这么多，这得有1万冥币吧？能在商场里买到多少好东西？你就是从楼上跳下去也不认我当老板是吧？这就难办了。我的确想雇佣你的，但你如此视冥币如粪土。我把这叠厚厚的100元冥币拿在手里，当着猪刚烈的面快速点了一点，整整100张，然后把这1万冥币放在烟妹手里，笑道：“既然你不要，那就把本该属于你的工资发给我的优秀员工当奖金吧。”闻言，猪刚烈发出了一声难以置信的痛苦，一双猪眼死死勾在这叠冥币上。这本来是我的工资，我他妈能拿这么多工资的吗？我配吗？烟妹震惊地看着自己手里的冥币，没想到才入职第1天，就不光预支到了这个月的工资，还又拿到了1万的奖金。大佬就是大佬，境界完全不是我等庸俗之辈能比拟的，太谢谢你了。烟妹诚心诚意向猪刚烈道谢，如果不是你猪骨头太硬，这钱也到不了自己手里啊。猪刚烈顿时感觉一把钢刀捅进了自己胸口中，那可是本该属于自己的1万冥币啊，就这么成了烟妹的奖金。老板，我承认刚刚是我说话声音太大，能不能再给个机会？猪刚烈攥紧了我的裤腿，眼神清澈哀求道：“拥有比肩神灵的力量，却不敢轻易使用，只因你被7位神灵同时寄生，每使用一次能力，身体就会被夺舍掉一部分。这是一个疯狂的时代，全球70亿人，有1亿人觉醒了异能，他们有的会喷火，有的能控水，有的能灵魂出窍，甚至还有人从此踏上修行之路。各式各样的异能觉醒，让他们成为了普通人仰慕的存在。但你却是个例外，你没有觉醒异能，体内却隐藏着7种恐怖的力量。此时的你刚起床，就收到姐姐这个月打来的100万生活费。对于这种伏地魔的行为，你的内心是拒绝的，可现实生活让你不得不接受。此时脑海里传来一阵不耻的讥笑声，你当即猛地拍向自己的脑门，笑什么笑？要不是你们，我会这么馋姐姐的生活费吗？简单吃了16个荷包蛋，6块牛排，2块大蛋糕后，你这才意犹未尽的前去上学。走在街道上，看着种种拥有特殊异能的人群，你充满羡慕之色。可惜自己只是一个平平无奇的高中生，一个没有觉醒任何异能的普通人。爸爸为了躲避仇家消失了3年，妈妈被大家族的人强行带走也消失了3年，而你就像是个废物一样，让姐姐足足养了1坤年。每当想到这，你内心总是感到深深的愧疚。姐姐是天生道种，又是千年不遇的不灭太阴体，如今已是夏国最高异能学府昆仑学宫中的重点培养弟子。或许姐姐唯一的黑
非典，就是你这个被时代遗弃的弟弟。路过一个卖煎饼果子的摊位，脑海里那些朋友又开始嘴馋了起来。你只能招呼着老板整20个来。可就在这时，不远处的行人突然传来骚乱的惊恐声，只见一个双目赤红的男人跪倒在地上，捂着心口撕心裂肺的惨叫起来。行人之中很快便有人意识到这是在觉醒。只见原本晴朗的天空突然电闪雷鸣，刹那一道粗壮的雷霆骤然倾下，瞬间就将男人的身体劈碎。可诡异的是，飞溅而出的血肉在雷电的催化下，竟开始凝聚重组了起来，而且还在不断快速膨胀，眨眼间就变成了一个足有10米高的怪物。他露出一个狰狞的笑容，凝视着周围惊恐的路人。这明显是觉醒失败了，人群纷纷慌乱的四处逃窜。与此同时，南藤市特殊事件指挥中心当即调动就近的 B 级小队赶赴现场，而另一边，无数道紫色的雷电突然从怪物体内释放，不少正在逃窜的路人瞬间被劈成了一具具焦炭。随着一阵呼啸声，混乱的街道中出现了5个身影，正是城区的 B 级觉醒小队。我是罗光志，小队已到指定地点。为首的男人向耳机另一头的人说了一句，然而频道中却传来一位女子焦急的声音，原来是总部刚刚又检测到比原先还强烈的能量反应，他们的判定失误了，那只怪物并不是9星恶兽，而是一只3星恶鬼级别的。B 级小队显然无法应对，现已紧急通知 A 级觉醒队伍赶赴现场。总部让罗光志他们尽可能先拖住怪物，等待支援小队的到来。罗光志不由得看向前方，怪物也在此时恰好看向他。3星恶鬼级携带的压迫感让罗光志下意识颤抖了起来，但他还是缓缓拔出大剑，看向身旁的4名队友，兄弟们，该拼命了。队友听完坚定地点了下头，即使生理上让他们产生了恐惧，他们也仍不退缩。罗光志率先持剑挥出，宛如星河的剑气对着怪物席卷而去。然而强劲无比的剑气劈砍在怪物的身上，却无法寸进分毫，瞬间就被他那坚硬的皮甲荡碎。也是这个时机，4位队员同时抛出绳索，手持咒印，闪烁金光的绳索犹如游龙般缠绕向前方的怪物，但却被怪物随手划出的残影斩断，连同罗光志一行人也被拍入了墙壁里。强大的 B 级觉醒小队在顷刻间就失去了战斗力，原本还想用手机记录下这场精彩对决的民众，此刻再也不敢有一丝停留的念头。现场只剩下你还站在煎饼果子摊位前，就连拥有异能的老板都逃走了，因为你在犹豫。你都已经付了20个煎饼果子的钱了，可老板还没拷给你。看着摊位上还有路人来不及拿走的煎饼果子，你在犹豫要不要拿走。这时，一只大脚突然猛地在你面前落下，将摊位以及美味的煎饼果子踩得稀巴烂。狂风袭来，怪物低头来到了你的面前，露出一副充满挑衅的笑容。你像是被吓得正在原地，浑身不停颤动着，但此时你的脑海在这一刹却沸腾了起来。弱小的虫子，居然敢践踏我们的煎饼果子！陈平老弟，接受我的力量，把他那颗无比丑陋的脑袋也踩得稀巴烂，动不动就踩人家脑袋，能不能优雅点？不过他体内的雷电之力很不错，不如你把身体给我，我帮你吸了他的本源。雷霆降临，众生皆惧，而你只需接受我的力量，将会成为这新世界的王。一个个不同的声音争先恐后的在你脑海里响起。此时怪物伸出手指将你提了起来，他想一口将这个气味有些独特的人类吃掉。放开他！罗光志从破碎的楼房飞出，紧握大剑奋力挥出一道庞大的剑气，怪物却是连头都不回。数十道紫色雷电在他体内爆开，犹如肆虐的雷蛇，重重劈在罗光志的身上。看着那位少年已被怪物缓缓地放入嘴巴，罗光志艰难地怒吼了一声不，可被劈得焦黑的身体却再难站起。可就在这时，突然天地间狂风骤起，带起了漫天沙尘。你平静地注视着眼前的怪物，但眼瞳深处却涌动出一片无尽的雷海。既然你生于雷霆，那我便赐你死于雷霆。你的声音仿佛蕴含着一股不容忤逆的谕令。目视着眼前的怪物，你缓缓抬手一指，天穹此刻蓦然一暗，一道粗壮如柱的血色雷霆从天空垂落，整个天地都被映照成了一片血色。随着一声雷霆炸响，方圆10里内的玻璃都被震碎，脸上挂着笑容的怪物还没来得及反应，就被粗壮的血色雷霆彻底淹没。待到一切平息之后，另一边罗光志的耳机中再次传来女子急促的声音：罗队长，现在什么情况啊？灾难区域似乎发生了大规模雷电爆炸， A 级觉醒者队伍将在1分钟之内抵达现场，你们控制住那头怪物了吗？罗光志没有立即回答，他抬头看着前方，眼神渐渐变得呆滞，回过神后才缓缓开口：我想危机觉醒小队不用来了，怪物已经被消灭了。频道里的女子还以为自己听错，语气中表现出错愕与不相信。你说怪物已经被消灭了？你们居然干掉了一头3星恶鬼级的怪物！狂风吹起，看着硕大的焦炭在空中一点点瓦解，罗光志这才缓缓地开口：如果我说他是被一道天雷突然劈死的，你们信吗？与此同时，一阵强烈的波动从不远处传来，A 级觉醒小队终于赶到了现场。罗队长，现在是什么情况？为首的男人沉声问道。闻言，罗光志只好把刚才发生的一切讲述了一遍。什么？被雷劈死？向队长听到后沉吟了几秒，凌厉的眸光扫视了一眼周围的环境，对这个答案他显然不信。于是他开口询问道：当时你在现场，在那头怪物被雷劈之前正在做什么？他有没有看向哪个地方？表情是什么样的？附近有什么人？闻言，罗光志连忙开口：怪物在那时候抓起了一个长相普通的学生，正想要把那个学生吞了，然后就有沙尘暴扬起遮住了视线，紧接着就是一道极为恐怖的血红色天雷落下，将怪物劈死。那位学生呢？罗光志摇头叹气，连一头3星恶鬼级的怪物都被天雷劈成焦炭，肉体
凡胎的人类又哪里扛得住？只能是被劈得灰飞烟灭的下场了。这时，向队长走到那焦黑的身躯面前，伸手轻轻触碰了一下，然后猛地收回了手。好强大的能量波动！向队长神色骤变，动手的那位存在比我还要强大很多。闻言，罗光志惊呼出声：“比您还要强大？那岂不是说他很有可能是 S 级觉醒者？”这时，一旁的向之秋点了点头：“不错，如此强大的雷术，仅仅是残留的些许力量就让我感受到心悸。那位存在绝对是一位超限者。我们一个小小的南藤市，居然有超限者！”罗光志喃喃开口：“可是，如果是他，这也并不出奇，不是吗？”罗光志似乎想到了什么，浑身一震。这时，远处的灵体少女高声道：“队长，来看看这里！”众人闻言连忙上前，只见不远处地面上有一个由雷电劈成的七字，果然是他，我们南藤市的守护神七神。与此同时，另一边，你已经走进了学校，3星恶鬼级的觉醒灾难事件已经传遍了南藤市，一个个学生都在热议这件大事。陈平同学，太好了，你没有事。这时，一个五官精致的女孩走了过来。宋思瑶，你看得有些出神，心也在剧烈跳动。刚刚看觉醒灾难爆发的地方离你家不远，害我都有些担心你了呢。没有遇到什么危险吧？没有。你木讷又紧张地回应着少女的问话。没事就好，快去上课吧。可就在这时，脑子里却出现一个极为酥柔又蛊惑的声音：看得出来你很喜欢这位漂亮的女同学呢，要不要姐姐帮你啊？只要你用姐姐的力量给她下个情咒，她就会死心塌地爱上你的。只要一次，学校的女神你就唾手可得。闻言，你眼神微迷，心也微微炽热起来。但看到少女正含着笑意看着你，你猛地摇了摇头，将脑子中那魔鬼的低吟一扫而空。去你的情咒！我陈平是这样的人吗？你愤怒地拍了拍脑袋，大步向前走去。陈平，今天的那次觉醒灾难不是在你家附近吗？你有目击吗？没有，我去学校的时候怪物还没出现。这样啊，那真是太可惜了。据说是一道红色天雷把那头恶鬼级的怪物给劈死了呢。你说会不会是七神出手？闻言，你心头猛地一跳，你怎么会这么想？你想啊，恶鬼级觉醒灾难可是高危级觉醒灾难，就算是A级觉醒小队也不可能一下就解决战斗，能够这么干脆利落的，只有我们南藤市的守护神七神了。宋思瑶分析的有理有据，让你忍不住的点头。七神正是你给南藤市特殊处理局立的一个神秘大佬人设，目的为了就是避免被深入调查而隐藏自己身份的低调守护神。宋思瑶就是七神的小迷妹，凡是提及七神，她的一双眼睛都会变得亮莹莹的。陈平，你是不知道啊，我加入了一个七神之家的千人群，里面有七神的绝密情报呢。什么情报？你有些紧张道。据说那位七神是9大体系中的炼气系，是一个拥有今世修为的大能，不然不可能掌握那么多类别的力量。而且他容貌惊为天人，长得丰神俊逸，犹如9天之仙折尘，外貌是那种让人看一眼就会无法自拔的谪仙人。你有些惊讶了，这结论从何而来？你想啊，他不愿意露脸，肯定就是容貌极具辨识度，让人看一眼就难以忘怀嘛。简单点来说，就是太帅了，怕影响太大，误了太多女孩子的一生，所以只好低调行事，甘愿做一个潜伏在暗处的守护者。你一脸震惊地看着宋思瑶，还能这样解释？怎么样？你觉得我说的对不对？你讷讷地点头，然后摸了摸自己的脸，长得很帅这一点的分析正确与否倒是存疑。一天无话，放学回到家后，你像往常一样点了30个汉堡，一边吃着，脑子里还不停传来神灵们的声音：哥哥真好，又给我好吃的了，这个鸡腿堡真好吃。陈平老哥，你怎么买了这种食物？我要吃牛排，我要吃牛排啊！一众神明对于鸡腿堡的反应各不相同，而你早就习惯了这些神明的吐槽。反正每一次买东西，总有神明提出不同的意见，但你从来不会顺着神明的意思来，自己喜欢吃什么就吃什么，受不了赶紧滚蛋。可惜神明们吐槽归吐槽，滚蛋是完全不可能的。你也问过他们，堂堂神明为什么都盯上了自己一个平平无奇的凡人？对此神明们却很有默契，保持了沉默。你对此也很是无奈，只能化悲愤为食欲，大口吃着汉堡。你越吃越激动，越吃越用力，突然有一阵窒息感传来，糟了，噎住了！你瞬间面色潮红，捂着脖子面露痛苦之色。糟了，小平吃汉堡噎住了，哥哥，快喝一口水！脑海里有焦急的声音传来。闻言，你立即拿起杯子喝了一大口，可却没有一点用。此时你的脸色已经从涨红变得铁青，脑子里一群神明也急得团团转。没有办法了，陈平老弟，用我的力量吧。对，哥哥，我的力量可以给你，快点，要不然来不及了。再这样下去，你会被噎死的。一众神明纷纷开始表示，可以将自己的力量借给你，让你摆脱被噎死的命运。但你却倔强地握紧了拳头，因为吃东西被噎就要运用神明的力量，太丢脸了。难道自己就如此废物？我陈平就算是死，也不要在这种事情上借用神明的力量。此时越来越难受的窒息感几乎侵蚀了你所有的意识，你的视野也渐渐模糊。难不成自己真的要被噎死了？不可能这么憋屈吧？不，自己绝对不能那么窝囊，自己的人生绝对不能就这样玩完。你也不知道从哪里涌出的一股力量，居然冲破了身体的极限，一股能量喷涌而出，将卡在喉咙里的食物如炮弹般射在墙壁上，墙壁崩碎，爬满粗大的裂纹，你跪倒在地，大口大口的喘气。此时你感受到体内的血液在沸腾，浑身都在发热，并且充满了力量。这股力量是
是我自己的。你用手轻轻触摸着那裂开的墙体，感受着裂纹中传来的真实。我觉醒了，我居然真的觉醒了！你哈哈大笑起来，兴奋地在房间内乱跑，时而举起客厅的沙发，时而举起餐厅的桌子，脑子里的众神明见此一阵无语。这孩子该不会疯了？可怜的平平，因为一点渺小的力量而喜极而泣，这就是凡人的快乐吗？一众神明低声吐槽着，他们虽然表面非常看不起你觉醒的这份能力，但是一种深深的忧虑却开始在7位神灵间蔓延。你在房间里闹腾了一顿，便开始认真审查起自己的身体，你能够感觉到自己的任督二脉仿佛被打通了一样，浑身舒爽，身体轻盈，而且肌肉也特别有力量。这时，有一个蚊子快速从身侧飞过，你的眼睛开始随着蚊子的运动飞速转动，空气中飘扬的尘土、汉堡的气味、隔壁的炒菜声，任何感觉都在这一刻被清晰感知。这就是觉醒的感觉吗？肉身变得如此的强大，看来我觉醒的是金刚系。这个世界上的觉醒种类五花八门，但大体上可以分为9大类别。金刚系就是肉身觉醒，觉醒者会拥有无比强大的肉身，越高等级的觉醒者，肉身越是强大。金刚系是按照层次来划分，一共分为6个境界。你认真感知了一下自己身体内的力量，又把餐厅那上百斤的木桌认真抬了几下，确认自己觉醒的就是炼体境，虽然是最低级的，但你还是很开心，毕竟变强的办法有很多。现在是地级，以后可就不一定了。想到这里，你的内心再度燥热起来。你走到崩裂的墙体面前，表情中浮现出几分疑惑。我就喷一下食物，威力居然这么大。弟弟，生死危机下，人的潜力会被激发，这也没什么好奇怪的嘛。你点点头，人在生死危机下的确会爆发出身体蕴藏的力量，不少觉醒者也是在生死危机下才觉醒的，包括你的这一次觉醒，应该跟此前吃汉堡差点被噎死有关。哈哈，陈平老弟算是觉醒方式最为奇葩的那一种吧。的确，因为差点被噎死而觉醒，这足以载入史册了。听着脑子里的话语，你却是淡淡一笑。我的觉醒方式很奇葩，很窝囊，别开玩笑了。我是在生死攸关的时刻，拒绝了7位神明的力量，依靠自己的力量奋力抗争，最后才觉醒的。以凡之力逆转生死，以凡之心力抗神明之志，这是上天对我一人独自对抗7位神明的奖励。你的话让一众神明沉默，居然还能这样说。陈平老弟真不愧是读书人，区区噎死觉醒都能说得那么的震撼人心，豪情万丈。闻言，你脸皮轻微抽搐了一下，轻哼一声，继续大口大口的吃汉堡，冷静。一个个汉堡下肚，你居然能够清晰的感知到体内的汉堡化作一股股暖流滋养着全身。你神色微微一怔，怎么回事？为什么吃汉堡感觉气血都有些许的提升了？难道吃汉堡还能让炼铁境变强？这不科学啊！你只知道炼铁境如果想要靠吃东西变强，就得吃一些蕴含能量精华的丹药，或者蕴含元力的异兽血肉，以及元力极为充沛的天才地宝。汉堡又没有元力，这是怎么变强的？你的内心里充满着疑惑，对自己身体的疑惑，而且你还想到了极其关键的一点。你笑着对脑子里的神明问道：鸡腿堡好吃吗？只要是哥哥给的东西都很好吃呢，味道还不错，不过下次希望吃牛排。一个个神明开始发表意见，你陷入了沉默中。他能够感知到汉堡已经化作热量融入你的身体，甚至让你的炼铁境变强了些许。那些神明吃的又是什么？你心中有了怀疑，不过并没有说出来，而是又点了20份牛排。随着不停吞噬牛排，体内果然又传来一股股热流，滋养着全身。你感觉自己的气血正以一种微弱的幅度在增长着。看来不是汉堡的特殊原因，自己吃普通的食物就能变强。牛排真好吃，陈平老弟有心了，哥哥对我们真好呀，居然还给我们吃第2顿。只不过牛排品质还是一般吧，下次我想吃和牛。脑子里传来一个个神明的声音，你心底冷笑，装，继续装。随后你打开手机，视线定格在一个青春靓丽的女子头像上面。你现在是一个觉醒者了，想要将这个好消息分享给的第一个人就是姐姐。第2天，你神清气爽的去上学，走过熟悉的路口，恶鬼级觉醒灾难造成的破坏已经恢复了原状，并且卖煎饼果子的老板也出摊了。老板，来20个煎饼果子。就在你以为可以继续享受平静生活时，南藤市特殊事件指挥中心10几双眼睛正盯着屏幕中的学生。罗队长，你确定就是这个学生吗？是他，他就是那个此前被恶鬼怪抓在手中的学生。向之秋点点头，立即调出这个学生的所有资料，看看有没有什么特殊的异常。一个从恶鬼手中活过来的少年，是被那位大佬救了，然后若无其事的去上学，还是说这位少年的本身就有什么秘密？不一会，工作人员就拿着资料走了过来。向队，资料整理出来了，姓名陈平，南藤市高中的高3、2班学生，姐姐陈星巧是炼气系觉醒者，并且天赋极高。至于陈平本人，就是一个普通人。闻言，罗光志松了一口气，我就说嘛，那如此青涩稚嫩的小子，怎么可能是我们南藤市的守护神？差点让劳资幻想破灭了。向之秋的神色却没有多少改变。还有什么异常吗？特别能吃算不算？哈哈哈，这算什么异常？劳资也很能吃啊。罗光志哈哈大笑道，有多能吃？向之秋却很伤心，全市37家自助餐厅全都将陈平拉入了黑名单。另一边，你刚来到学校，就发现学校特别的热闹，怎么回事啊？前面怎么围了一群的人？你拉住一个同学好奇问道，你不知道吗？校园里有人表白了，有人表白而已。
至于吗？你恨铁不成钢的摇摇头，怎么就那么爱吃瓜呢？你是不知道啊，这可是蒋文强在跟宋思瑶表白啊，这么重大的事情能错过吗？闻言你一个机灵，什么跟宋思瑶表白？你快速的冲开人群来到了最前方，映入眼帘的首先是一个跑车，然后是一名捧着玫瑰花的男子，此人正是天兵集团的小少爷蒋文强，而天兵集团则是南腾市最大的觉醒型势力集团，集团中更是聚集了不少觉醒者。思瑶，我昨晚才接到消息，我今天下午就要去参加昆仑学宫的入门集训了，我不想让我的高中留下遗憾。此言一出，周围吃瓜学生当即掀起一阵哗然。昆仑学宫可是我们夏国的最高异能学府，能够有资格参加入门集训，岂不是就有机会进入最高异能学府？真不愧是天兵集团的小少爷，果然前途无量啊！不少学生的赞叹，更加增加了蒋文强的自信。他抬手伸向身后，指着那辆跑车道：“思瑶，我喜欢你很久了，只要你答应做我女朋友，我后面的这辆跑车就当做是我送给你的礼物了。”这话又是一轮重磅炸弹。卧槽，答应做女朋友就送一辆跑车，真是毫无人性啊！答应他，答应他！不少学生开始跟风高喊，但宋思瑶的表却很为难。蒋文强同学，我早就跟你说了，我不想谈恋爱。不，你想？蒋文强霸道地打断了女孩的话语，眼神中带着几分炽热。我想你不会让我失望的，对吧？我已经为你做到这种地步了。宋思瑶小脸微微发红，眼眶都开始变得有些湿润。她无助地看了一眼人群，直到她看到那熟悉的模样，眼睛才变得明亮起来。陈平同学，你听到我的话语，请你不要惊讶。这时宋思瑶的声音突然在你的脑子里响起，你脸色微微一变。宋思瑶居然也是觉醒者，以前怎么没有听说过？能隔空传音，是通灵系还是灵魂系？你压下心底的震撼，对着女孩轻轻点头。你能够假装我的男朋友吗？现在无论我怎么拒绝他，他都不愿意放弃，我实在是没有办法了。我对蒋文强根本没有兴趣，而且听说当过他女朋友的人下场也很不好。我知道你姐姐是昆仑学宫的天骄，如果是你的话，就算蒋文强家里有背景，应该也会有所忌惮的吧。现在只有你能够帮我了，如果你答应帮我，我以后会竭尽所能的去补偿你。当然，如果你不想假装当我的男朋友，我也不强求。说到后面，女孩的声音已经有乞求的味道在里面。此时你的脑子里一片空白，心里只有一个念头：这么狗血的事情居然发生在自己的身上了。女主角被反派男求爱，被迫向男主角求助，假装她的男朋友，然后经历一系列惊心动魄的恋爱纠葛，最后假戏真做，成为一对完美的人生伴侣。以后房子就买汤汤一品吧。两个觉醒者努力，应该还是有希望的。至于孩子嘛，男的取名陈天启，女的取名陈妙可，在青云山也要买一块地，以后两人就埋在那里，风水一流。明明长了999颗肾结石，但却执意不去治疗，即使每日痛得生不如死，但你还是开怀大笑。甚至为了使肾结石数量增多，你每日竟食用多达500斤的生牛肉，且憋尿时常达48小时。爸妈都认为你脑子有问题，你也因此被拘于精神病院。可你却不怒反省，只因唯有你知晓，3日之后，蓝星将发生巨变，灵气会复苏弥漫，无数来自域外的邪魔将会大举侵袭。而在这场灾变之中，唯有肾结石患者能够一步踏入金丹之境。前世令你追悔莫及的，便是治愈了自身的肾结石。那时你体内存有288颗结石，如今你已将结石数目扩增至999颗。然而，并非所有的肾结石皆能蜕变成为金丹，唯有体积达至特定规模，才具备觉醒为金丹的可能。前世你所听闻的觉醒金丹数量最多者，也不过仅有12颗而已。此刻精神病院内，你拨打了父亲的电话。臭小子，你究竟要怎样才肯接受医治？电话一接通，便传出一道满含恨铁不成钢之意的呵斥声。你镇定的回应：爸，我真没患精神病。大后天12点，这世界就会陷入动荡，趁现在还有时间，您赶紧多多招揽肾结石患者，他们的肾结石可都是未来的金丹啊！电话那头瞬间怒火中烧，兔崽子，这种事情你也说得出口，还敢说自己没病？随后又带着几分哀求的语气道：我就你这么一个儿子，算我求你了，好好接受治疗，然后继承星神集团。你听着素来强势的老爸此刻如此低声下气，心中不禁泛起一阵苦笑。爸，这样如何？您先招揽一批肾结石患者，给每人都发放几百万，让他们对咱们感恩戴德。如果3天后啥事都没发生，我就乖乖接受治疗，怎样？行，这是你说的，我就陪你疯这一次。我马上让秘书去招揽肾结石患者，要是3天后无事发生，你要是还不治疗，我就跳楼给你看。好，一言为定。说完，你直接挂断了通话。2天后，青崖精神病院大厅内，此刻聚集着100多号男男女女。顾董事这是搞什么名堂？怎么招来这么多肾结石患者？谁知道呢？但我感觉是顾长青在捣鼓鼓。董事还真是把一个精神病的话当回事，简直是胡闹。旁边2位精神病专家摇着头，一脸的无奈。为什么带我们来精神病院？你们是什么情况？你也是被星神集团招揽来的吗？对，星神集团给了我500万。在场的肾结石患者眼见此处是精神病院，都在交头接耳，满心疑惑。就在这时，你从楼上缓缓走下，面带微笑凝视着在场众人。欢迎各位，我是星神集团未来接班人顾长青。你们肯定都特别好奇，我为何会让你们来到这里。其实你们所患的肾结石，皆是
是修仙小说里提及的金丹。闻言，在场众人顿时呆若木鸡。我去，给500万，让我跟一个精神病玩游戏？怎么，你还看不起500万？不用上班干活，赔个精神病玩玩就能拿到500万，这种好事上哪找去？而且你都签了合同，想走也走不了。确实，反正我挺乐意的。顾少，您说的对，我也一直觉得我得的是金丹，压根不是什么肾结石。对，我们的肾结石都是金丹，不知道顾少有何吩咐？顿时就有不少人谄媚的凑上前讨好你。你点燃一根香烟，悠然说道：“我知道你们都把我当精神病，但到明天中午之后，你们就不会这么想了。现在时间也不早了，诸位先去用餐吧。”随着人群散去，肾结石专家走过来问道：“顾少身体状况如何？需要我为你检查一番吗？”我的身体除了有些金丹之外，能有什么问题？你面无表情地看着他。正当你也打算去用餐时，肾结石突然发作，你连忙冲向楼上回房，随之而来的是阵阵惨叫声，感觉摸得就耳。专家长叹一声。与此同时，星辰集团大厦董事长办公室内，顾北川此刻面色阴沉，极为不悦地盯着对面一位唐装老者。顾董，你儿子的病情已严重到这般地步，这桩婚事是不是就没必要再提了？顾北川目光微微眯起，怎么，你们家千金嫌弃我儿子？老者连连摆手，不是嫌弃，顾董，您也得讲道理不是？换位思考一下，若让您的女儿嫁给一个精神病，您会愿意吗？确定要退婚？顾北川声音低沉，退。老者点头，这是唐家一致的决定。好，那就退了。来人，送客。顾北川目中几乎要喷出火来，冷冷地说道：“顾董，实在不好意思。”老者暗暗苦笑，起身告辞离去。董事长，他欺人太甚，要不要用些特殊手段？老者走后，一个壮汉满脸怒容地说道。顾北川点燃一根香烟，冷静地吩咐：“唐家敢如此有恃无恐地来退婚，必定有所依仗。去查查最近唐家和谁来往密切，我要知道他们背后是谁。”另一边，精神病院内，你满身大汗地从床上起身，就在你准备去冲洗一番时，老爸打来电话：“爸，我是不是被退婚了？有过上一世的经历，你清楚今天自己会被唐家退婚，你小子怎么知道？”顾北川有些惊诧，我不仅知道他们要退婚，还知道他们傍上了京城的轩辕世家。当真？你的话让顾北川有些蒙圈。你轻声笑道：“轩辕世家早就对我们星辰集团的产业垂涎3尺，不过这一切都无关紧要。明天之后，什么唐家、轩辕世家，只要我想抬手便能将其覆灭。你小子病又犯了是不是？这件事我会查明。若他们背后真是轩辕世家，那就有点棘手了。”顾北川的声音略显凝重，操心这些干嘛？今晚老爸您好好睡一觉，明天看你儿子的表演。好，那就看你表演。顾北川无奈地挂断电话。翌日上午11点刚过，此刻你正在天台享受着秋风的吹拂。少爷，该吃生牛肉了。一位名叫叶兰的保镖端上几盘牛肉，放置在桌上。你似笑非笑地看着他说道：“叶兰，你跟在我身边也快5年了，是不是也和其他人一样觉得我是神经病？”叶兰认真思索片刻后才回应：“怎么说呢？我看少爷不太想。”你轻声笑道：“可惜你没有肾结石，无法一飞冲天。不过别担心，你身怀金火2种灵根，在我的助力下能够迅速崛起。”前世身怀双灵根的叶兰厚积薄发，短短1年便修至筑基巅峰，1年半结丹，3年为星神集团鞠躬尽瘁，最终却命丧仇人之手。重活一世，你绝不让他重蹈覆辙。你脑海中存有诸多高阶修炼法诀、高阶法术，甚至包括炼丹炼气等精妙手段。前世你刚在一座古遗迹中获取了一部万魂幡炼制法门，还未来得及炼制便已战死。这等群战神器，这一世定要率先将其炼制成功，那就先谢少爷了。叶兰眼皮微微抽了抽，看他的表情，你知晓他心中其实也把你当作神经病。当下也不再多言，时间缓缓流逝。当指针指向11点57分时，你回到房中，望着眼前繁华的城市，轻轻摇头。5年了，整整5年，这一天等得实在太久了。随着倒计时结束，轰隆一声，一道雷霆撕裂苍穹，开辟出一条黑如深渊的天之痕。与此同时，泰山、昆仑、五岳、紫金龙湖等全球各处名山升腾起一条又一条灵气光柱，整整81条光柱冲破云层，在苍穹之上交织成一个符文闪烁的通天之阵。下一秒，一场银色大雨倾盆而下。只有你心中明白，这并非寻常雨水，而是浓郁的灵气。动物家禽沐浴在这场灵气雨之下，体型开始急剧膨胀，朝着妖兽的方向进化。而身怀灵根之人，在如此环境中，体内皆有阵阵暖流涌向四肢百骸，这是他们的灵根在自行吸纳灵气。此刻你露出一抹疯狂的笑脸，你能清晰地感知到体内的999颗肾结石在主动吸收灵气。当即你一脚踹开窗户，此刻的你宛如一个巨大的漩涡，外面的倾盆暴雨全都一股脑地朝你席卷而来。但在接触到你的瞬间，统统被你体内的999颗肾结石吸纳殆尽。你站在狂风骤雨之中，仿若一个无底洞，源源不断地吞噬着涌来的灵气。这就是我的丹海。金丹要么是金木水火土风云雷，为何我的金丹是黑色？眼前的景象令你极为震撼与疑惑。前世你从未听闻有人的金丹呈现黑色，而且还散发着极致的毁灭气息，这怎么看都像是魔丹之类的。想不通便不再去想，管它是什么丹，只要能赋予自己强大的力量，又有何妨？当即你安心的吸收灵气，全力壮大自身。金丹千古难见的奇观，瞬间轰动了全球各大网络平台，有着许多声称自己体内有暖流的评论，还有老人突然变得年轻，一切都显得那般诡异。这场灵气复苏的风波席卷了全球每一个角落。与此同时，精神病院天台上，100多号肾结石患者沐浴在灵雨之下，他们体表皆散发着金光，在雨水中
尽情吸收着灵气。这些人是怎么回事？肾结石专家看着这一幕，脸上满是不解与震惊。他们体内该不会真的是金丹吧？望着他们身上散发的金光，艰难地吞咽了一口唾沫。这世界到底是怎么了？他们自身并未感受到丝毫暖流，应该是不具备灵根，但从那100多号人身上，他们却能感受到一种难以言喻的压迫感。该死，我体内怎么也有暖流了？此时叶兰也察觉到体内有庞大的暖流涌动，这让他有些慌乱，害怕是什么病毒作祟。少爷，你没事吧？可曾感受到体内有暖流涌动？我们要不要去医院瞧瞧？叶兰敲响房门，高声喊道：“别慌，那不是什么病毒，是你体内的灵根在自主吸纳天地灵气，待灵气为你洗涤肉身之后，你便能一举迈入炼气期。”闻言，叶兰满心狐疑，若真如此，我出去沐浴淋雨，是不是吸收得更快？叶兰纠结片刻，一咬牙，离开大楼外出淋雨。果然，沐浴在大雨之下，体内的暖流更为汹涌地席卷向他的四肢百骸，感受着自身的变化。叶兰倒吸一口冷气，难道这真的是灵气？少爷体内的肾结石真的是金丹？原来我们都错怪少爷了，他根本不是精神病。叶兰此刻的心情既激动又复杂。与此同时，龙国病毒专科部门大楼顶层会议室内，一场盛大的会议正在紧张进行，好几十位专家齐聚于此，只因害怕是病毒席卷全球。会议结束后，他们立刻请来几位体内出现暖流的人进行研究，结果发现这竟是一种无害，而且对人体有着天大好处的神秘物质，并且这些神秘物质正在打通此人的奇经八脉。快将此事上报！研究出来的结果令这些专家们震惊不已。与此同时，上京官方会议大厅内，这场天变奇观带来的后果可能极为严重，大家都说说该如何处理吧。能成为修士的人必须加以控制，让他们组成一个修士联盟，不加入这个联盟者必须收敛起来。确实该组建一个修士联盟，但需要一位绝对强大的存在坐镇。可去哪找这样一个强人呢？我觉得可以发一条组建修士联盟的公告，召开一场比武大会，夺得魁首者担任盟主之位。这个主意不错，通知下去，准备发公告吧。时间就定在3天后。一众领导纷纷点头赞同这个决策。另一边，此时的你盘膝而坐，正在将前世所学的法诀法术融会贯通。吸纳天地灵气需要法诀来牵引，如此修炼出来的真气真元才比较浑厚。当然也可通过自身灵根吸纳，但速度会慢许多。片刻过后，你感受着丹海中内给自己带来无穷力量的108颗金丹，露出了满意之色。透过窗户望着城市，你轻叹一声：1个星期后，不知道要有多少人战死。与此同时，精神病院大厅内，此刻浩浩荡荡地聚集着100多位金丹修士，他们觉醒金丹后都在耐心等候着。在这一刻，没有人再敢将你视为神经病。叶兰则站在门口，望着里面的100多号金丹修士，脸上略带苦涩。他现在才练起2层，这群家伙居然都结成金丹了，实在是让他羡慕嫉妒。此时你从楼上缓缓走下，举手投足间，一股难以言喻的压迫感弥漫开来，让在场的100多位金丹期修士都感到震颤。顾少，众人心中一凛，纷纷恭敬地喊道。见状，你露出一抹淡笑，如何，还当我是神经病吗？是我们愚蠢了，我们该死。众人皆有些羞愧。你微微一笑，其实也不怪你们，换做谁都会把我当精神病。金丹期的修为如何？强的离谱，都能够御空飞行啊，简直不可思议。刚才飞了一下，太过瘾了。在场之人皆激动万分，野心也在悄然膨胀。顾少，以我们的能耐，放眼世界，谁能阻拦我们？你想不想成为人类的帝王？好家伙，这种话都说出来了，可见他们的自信心膨胀到了何种程度。看着他们那蠢蠢欲动的表情，你沉声道：别高兴得太早，人类的灾难很快降临，1个星期后，你们在场之人或许会有人战死。顾少，是什么样的灾难？此言一出，众人无不面露惊容。那是人类的灭顶之灾。别以为你们现在很强，在那场灾难中都有可能陨落。你们信不信我？众人对你的话不敢有丝毫疑虑，一致点头。好，这里有些修炼法诀和法术，这个星期内好好感悟修炼，1个星期后随我征战。说罢，你眉心的纹印泛起一涟漪，随后飞出一道又一道红光，没入在场100多位金丹修士的丹海。众人精神一振，细细的感悟起来。谢顾少赐予我们这些法门，从今往后，我等皆愿为顾少马首是瞻。众人都很激动，3两成群的离开，迫不及待的修炼丹海中的法诀法术。少爷，这时叶兰走了过来，炼气2层，别羡慕他们，也别灰心，在我的帮助下，你能很快筑基结丹。说罢，你一指点向叶兰眉心，给予他一套完整的传承。这套传承契合他的金火属性灵根，努力修炼，晋升速度定会很快。少爷您真是无所不能啊！叶兰看着你的神色，已开始流露出崇拜之意。你微微一笑，我的能耐还不止于此，以后你会慢慢看到。我爸他今天有没有联系你？我的手机被真元弄坏了。闻言，叶兰点头，联系过，我已经跟董事长说明情况，他很高兴。好，下去好好修炼吧。我去修炼的话，少爷您身边就没人伺候了。我不用人伺候，现在要出去看看老爸，好久没见他了，然后再去杀个人。好，那我就先去修炼。叶兰点头，转身离开回住所。陆浩，你该死了！此时你血色的瞳孔中闪过一抹浓烈的杀意，随后从窗户中飞身而出，眨眼消失在夜幕之中。青云城的夜色中，高空上时而可见好几米之巨的鸟类横空而过，地下的老鼠成群成片，体型都暴涨至大半米长，非常恐怖。城市中随处可见军队巡逻，修士出没，清理肆虐的妖兽。市中心星神集团大厦董事长办公室，小狂，我们集团有多少人成为了修士？统计好了吗？办公桌前，顾北川正在与楚狂通话，他也成为了一位修士，乃是强大的雷灵根，目前是炼气2层。回董事长，刚统计好。
总共380位，但有36人暴动被我弄死了。好，稳住他们，我现在要去见见长青集团的事情就交给你了。爸，我来了。顾北川话音刚落，你便从办公室半开着的窗户中进来。小崽子，你是飞进来的？顾北川满是吃惊的看过去。金丹期飞天遁地不在话下。你懒洋洋笑道：“我说我的肾结石是金丹，现在相信了吧？你小子怎么知道这么多事？我说我做了一个很长的梦，老爸你信不信？真的只是做了一个梦，你就去忍受长达5年的肾结石的折磨。”顾北川眯着眼睛看你，不然呢？宁可信其有。那在你的梦中，这场天变对人类来说是好是坏？有好有坏。好处是人类进入了修真时代，长生不再是梦；坏处是即将迎来的灾难会让人类人口骤减。听得此言，顾北川神色变得严肃下来。很严重吗？要是换做以前，他一定会当这是你说的胡话。可现在应验了那么多，他不得不相信自己儿子真做了一场预知未来的梦。这是人类应有的灾难，想要崛起，迎来的必定是毁灭。我会让星神集团在这场灾难中成为一个谁都不可撼动的存在。你的野心自然不小，接下来会有很多折叠空间遗迹问世，有权是灵药的遗迹空间，有权是传承的遗迹空间，有权是炼器材料的遗迹空间。凭借着前世的经历，你都能占得先机。闻言，顾北川朗声笑道：“好，以后星神集团就交给你小子了。老子我要好好修炼，交给我就好。我这有一套契合老爸你雷属性灵根的传承。”说着，你一指点向顾北川眉心，好深奥的传承。顾北川露出惊喜之色。那是星神集团从今天开始交给我，老爸你安心去修炼。不过在此之前，我要去杀一个人。陆浩吗？不错，此子必须死。他的住址老爸你应该查出来了吧？第4城区玄武小区3栋304房，他家里还有一个妹妹。别乱杀无辜，放心，我只杀他一个。对了，我们集团出现了多少修士？有没有发生暴动？300多位，有几10个造次的都被你狂叔干掉了。你狂叔可不得了，3灵根加一个风灵根，现在已经是炼器4层。我知道，而且我手中也有一套适合狂叔的传承。等我去抹杀陆浩此子回来再给他。我去就回。说罢，你便从窗户中飞身出去。不多时，你便已来到第3城区玄武小区3栋。你立在夜幕之上，神识笼罩整座小区，最后落在304房里面。片刻后，你皱眉，并未看到陆浩的身影。在你的神识感应范围内，陆浩家中只有他父母和妹妹。于是你开始回忆陆浩横空崛起的细节。在天变的第1年，根本没听说过此人，完全是横空杀出。这个时候他不在家，难道是在外帮助官方军队清理城中的妖兽？还是说他已经消失了？但如果他在帮助军方，不可能那么久都碌碌无名。片刻后，你摇了摇头，转身腾空离开，并未选择等待。只要他还在这座城市，你就有办法找出后者。如果不在，怎么寻找也无用。回到顾北川的办公室，只见他正在和楚狂聊着集团目前的局势。怎么样，杀了吗？不见人影，前几天就该杀了他的，可惜老爸你太仁慈了。你叹道：“此子在我的预言梦中，星神集团就是倒在他手中。”什么？顾北川和楚狂闻言都微微的一惊。算了，无伤大雅，就让他多活一段时间。我们现在要做的是，在这1个星期内疯狂的修炼，提升实力，迎接1个星期后的邪魔入侵，击退这一波邪魔，我们才能有喘息的机会。到时候全球会出现许多遗迹空间。这么说来，第1波邪魔入侵，我们要面对的压力其实是非常大的。之后可以通过遗迹空间内的东西来快速提升实力。从你的话中，顾北川一语道破关键。对，邪魔的第1波冲击给我们的压力是最大的，彼时整个第6城区都将变成战场。需要上报给官方吗？顾北川想了想道：“我觉得还是报一下吧。第6城区毕竟有上百万人口，这个你们自己决定。这个星期我要炼制1样东西，这是我要的材料，目前都能找到，2天内给我集齐。”你取出手机，打开一个文件，里面横列着琳琅满目的材料，都是炼制万魂幡的。虽然都是最低级别的材料，但是以你108颗金丹修为也能炼制出来。随后你们聊了几个小时，将楚狂的传承交给他后，就回精神病院了。然后派遣了一位金丹期前往集团大厦坐镇，而顾北川则联系了青云城城主顾董。有何贵干啊？我现在可是忙得焦头烂额。杜城主，我有一个很重要的消息告知你，关乎着百万民众生死。顾董，请讲。闻言，杜汉的语气也变得严肃。顾北川也没藏着掖着，将第6城区即将被邪魔肆虐之事全盘告知。听完后，杜汉心中一紧，此事当真，大规模迁移，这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杜城主，话我已带到，关乎着百万民众，希望你认真对待。我还有其他事情需要处理，你好好想想吧。此外，最好立刻着手拉出最好的武器装备，防守第6城区，把损失降至最低。星神集团总部就在青云城，顾北川并不想让青云城损失太严重。顾董，你这消息从何得到？可信度有几分？杜城主，宁可信其有，毕竟是关乎着百万民众生死。你们开个会议好好商讨吧，我没必要骗你们。顾北川不想再多说，挂断电话。对方信不信和他没半点关系，他也只是一个生意人，管不了那么多。只可惜了第6城区的那100多万人了，将不重要的事情丢给秘书，顾北川就去修炼了。时代变了，力量才是王道。他是不关心，杜汉却犹豫不定，当即召开了一场高层大会。但这场会议商讨出来的结果让人很心寒，一众高层都觉得顾北川大题小做，并没有将此事放在心上，这也注定了第6城区即将化作人间炼狱的悲惨下场。
这证明人兽结合才是最强的存在。我果断穿越到一条黑不溜秋的小黑蛇身上，然而我刚睁开眼就听到一个骂骂咧咧的声音：“没用的废物，那雷光爆不过才高你2个小境界而已，你居然连这都打不过，害我在众人面前丢光颜面。”紧接着一脚暴击狠狠踢在我的七寸，差点直接把我送去转世投胎。融合原主的记忆后，我看向眼前的女生，眼神中闪过一丝阴狠的光芒。这是一个全民预售的世界，人类通过契约灵兽获得修为反哺。原主是一条普通3阶的黑甲蛇，眼前这个骂骂咧咧的泼妇就是狱主冷清雪。自从原主被冷清雪契约后，那日子简直就是进了苦窑，每天都是高强度的训练，一旦完不成就不给原主食物，基本就是3天饿9顿，好不容易突破到普通3阶。然而冷清雪为了证明自己是天之骄女，硬是要原主对战一头普通5阶的雷光豹，境界的差距加上长期吃不饱，没几个回合原主便败下阵来。输了比赛的冷清雪觉得丢了面子，直接将原主带到小溪旁一顿毒打，而原主本就在战斗中负伤不轻，被冷清雪一顿毒打后当场转世投胎，这才让我穿越到这具身体上。哼，你这个没用的废物，给我死一边去！冷清雪一脚将我踢到一边，我闷哼一声，口中涌出不少鲜血。该死的贱人，我不会放过你的！看着冷清雪离开的身影，我眼中杀意乍现。若是有朝一日我能强大起来，第一个就宰了冷清雪。丁，检测到宿主符合条件，最强吞噬进化系统已激活。听到脑海中的提示音，我先是一愣，这是金手指到账了。反应过来后，心中狂喜，系统，你有新手大礼包吗？或者有没有办法恢复我的伤势？这具身体本就受了致命伤，刚刚穿越时给身体注入的能量也被那一脚踢完了，再不接受治疗，别说吞噬进化了，可能过一会直接就嗝屁了。然而等了半天都没有听到系统回应，只看到一个任务面板，新手任务成功存活下来，奖励黑龙血脉。看到这个任务我心中一凉，好一个新手任务，看来系统是指望不上了。难道我刚穿越过来就要死了吗？就在我思考该怎么存活下来时，一道清脆的笛声传入耳中，是他。我顺着笛声望去，一眼就认出了来人，与冷清雪并称金陵武高2大明珠的柳如烟。看到来人，我心中顿时涌起一股不好的预感，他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不会是来落井下石的吧？在原生的记忆中，由于柳如烟的人气一直压冷清雪一头，所以冷清雪处处针对柳如烟，而我身为冷清雪的前任灵兽，如果被柳如烟发现，难免不会落井下石。冷清雪的灵兽，这是被抛弃了吗？柳如烟看向我的眼神中有一些诧异，他怎么过来了？不会真的想对我出手吧？我警惕地看着柳如烟，要是他敢对自己出手，哪怕死也要给柳如烟来上一口。只听枪的一声，柳如烟手中的笛子瞬间变成一把长剑。见到这一幕，我瞬间瞪大双眼，谁家好人将剑藏在笛子中啊？而且对方那样子明显就是想对自己出手。我咬紧牙根，刚想起身反抗，却发现提不起一丝力气。看着离自己越来越近的柳如烟，我绝望地闭上眼。难道真的刚重生就要死？然而等待了良久，想象中的一剑封喉并没有发生。我慢慢睁开双眼，只见柳如烟持剑屹立，眼神死死地盯着小溪。她在干嘛？我眼中闪过一丝疑惑，顺着柳如烟的目光看去，小溪周围除了杂草便是树木，并没有其他人或者灵兽在场。但柳如烟的目光依旧死死地盯着小溪，似乎在警惕着什么生物一般。可我现在并没有心情瞎操心，因为身体过度失血，我的意识已经开始模糊了起来。突然一阵烦人的咕噜声从溪流中传来，什么声音？就不让我死得清静些吗？我循声望去，然而下一秒，一头足有半米大小的乌龟冲出水面。金陵武大戒备森严，怎么会让一只凶兽溜到学院里？我的心再次提到嗓子眼，完了，该不会要被这小乌龟当成辣条吃了吧？终于找到你了。柳如烟目光一凝，周围瞬间泛起森森寒气，手中长剑上凝聚出些许冰晶。只是一瞬间，那具嘴龟就被柳如烟斩为数块，恰巧一块碎肉掉落在我身前。好机会，我当即使出浑身解数，迅速将眼前的碎肉吞进肚，吞噬巨嘴龟碎肉。进化点加4，舒坦。碎肉进肚的瞬间，便感觉体内出现一股暖流，身上的痛疼也稍稍减轻了些。如果能将整个巨嘴龟都吞噬了，说不定可以活下来。我看向其余碎片，嘴角不自觉地流出口气，但碍于柳如烟就在附近，我也不敢明目张胆地去吞噬，万一他顺手给我也来一剑就完犊子了。哎，我终究是没有御兽的天赋吗？柳如烟微微叹息，眼中流露出一丝失落。那具嘴龟其实是他准备契约的灵兽，但他的御兽天赋实在太差，巨嘴龟的血脉是最低级的，但凡有一点御兽天赋的人都可以契约，可柳如烟契约了几次都以失败告终。一时大意之下，让这只巨嘴龟逃到了溪流当中，为了防止伤害到其他人，只能将它斩杀。柳如烟叹了口气后直接离开了此地。见状我微微一愣，这龟壳最起码能卖个几百大夏币，柳如烟居然全都不要了，不会是某个家族的大小姐吧？虽然心中疑惑，但我现在可管不了那么多。确认柳如烟走远后，我毫不客气地吞噬起来。很快，半米大小的巨嘴龟就被我吞噬殆尽。恭喜宿主完成新手任务，获得奖励黑龙血脉。伴随着系统提示音响起，我身上的伤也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恢复，原本伤痕累累的身体，如今已经被漆黑的龙鳞覆盖，眨眼间便暴长到4米多长，头部长出龙族独有的龙角，腹部也进化出龙爪。感受到身体的变化后，我下意识就想怒吼一声助血，但想到这里还是精灵武大的区域，我只能强忍着兴奋躲进溪流当中。精灵武大强者众多，万一被发现就麻烦了，只能等天黑后偷偷溜出去了。至于冷清雪那个贱人，她现在身处精灵武大不好下手，等
自己强大起来，第一个就宰了他。进入溪流后，我迫不及待地查看其面板，除了收获128进化点外，还成功融合了黑龙血脉，只是不知道具体实力能达到什么境界。毕竟是传说中的龙族，战力自然远超同境界的凶兽。很快夜幕降临，我悄悄露出脑袋打量着四周，夜黑风高，寂静无人，正是出逃的好机会。获得黑龙血脉后，我不仅在水中的速度极快，还能在空中飞行。只不过白天人多眼杂，不能明目张胆的飞行。王哥，你讨厌，非要在这种地方吗？突然一道娇柔的声音传来，什么情况？刚想冲出水面的我立刻止住脚步，循声看去，只见旁边的小树林内出现一男一女，我顿时一阵无语。为了保险起见，只能继续等待。然而2个小时过去，噼里啪啦的声音依旧没有消停，我心中暗骂一声，再搞下去今天还逃不逃了？好在片刻后声音终于消失了，我暗暗松了一口气。接下来便是逃离精灵武大的时候了。可下一刻，那2人竟然直接来到了溪流旁。就在我考虑是杀还是再等等时，突然发现一头2米大小的惊雷鹰正在上空盘旋。这家伙打也就算了，居然还让自己的灵兽放风，我顿时眉头紧皱。此时盘旋在空中的惊雷鹰也似乎感受到了什么，迅速朝王天的方向飞去。这死鸟不会是发现我了吧？我迅速警惕起来。卧槽，你这死鸟没看见我正忙着吗？不要在这里打扰我雅兴。王天一脸的不爽，惊雷鹰连忙挥动翅膀比划起来，一脸警惕地盯着旁边的溪流。谁躲在那里？快给老子滚出来！注意到惊雷鹰的不对劲，王天连忙看了过去。不出来是吧？那老子就逼你出来！王天冷哼一声，当即命令惊雷鹰发动雷卷。敢偷看本少爷，必须把你的眼睛挖出来！下一秒，惊雷鹰迅速扇动翅膀，数道雷卷猛地朝溪流中击去。果然被发现了吗？我连忙冲出湖面，张开血盆大嘴就朝惊雷鹰咬去。既然被发现了，那就速战速决。只要解决了惊雷鹰，剩下的2人根本不足为惧。这是什么鬼东西？怎么从来没见过？王天眼中透露出一丝疑惑。王哥，我们要不要向导师求救啊？女子惊恐地看着眼前这一幕。怕什么？我的惊雷鹰可是普通5阶灵兽，这头凶兽怎么看也只有3阶。不过若体型大了点，就将你唬住了。惊雷鹰，给我活捉这头似蛇非蛇的东西！本少爷倒要看看这到底是什么怪物。惊雷鹰闻言，当即扇动更多雷卷朝小溪攻去。见状，我微微皱眉，正好试试火焰之躯的威力。随即大量火焰从口中喷涌而出，雷卷与火焰接触的瞬间便被吞噬殆尽。惊雷鹰没想到普通3阶灵兽的火焰竟有如此威力，惊慌之下连忙躲闪，但翅膀还是被火焰附着，大量羽毛被燃烧殆尽。失去平衡的惊雷鹰立即从空中坠落。好机会！我立即张开血盆大口冲了过去。惊雷鹰，快点闪开啊！王天见状连忙惊恐喊道：“已经晚了！”我冷哼一声，直接一口将其吞进腹中。吞噬普通5阶惊雷鹰，进化点加375。听见脑海中的提示音，我满意的点了点头。融合黑龙血脉就是不一样，轻轻松松就击杀了普通5阶的惊雷鹰。不过刚才交战的动静不小，估计已经引起学院内导师的注意，必须快点离开这里。想到这，我迅速转身逃离。太好了，那头凶兽终于跑了。就在女子享受劫后余生时，脸部突然传来火辣的疼痛。好什么好？那惊雷鹰可是我父亲花了大价钱买的，如今竟然被一头不知名凶兽吃了，都怪你这个贱人！若不是你勾引我，我怎么可能来这里？我的惊雷鹰又怎么可能会被吃掉？王天打完1巴掌，感觉没消气，抬起手准备接着打。突然一道严厉的声音传来：“你们是谁？在这里干什么？”王天微微皱眉，看向声音传来的方向。下一秒，一头足有10斤米的黑虎出现在眼前，黑虎头上还站着一位长相粗犷的汉子。太好了，赵导师，刚刚有一头凶兽袭击了我们，还吞噬了我的灵兽，现在朝那边逃去了。王天指着北方连忙说道：“我倒要看看是什么凶兽，竟然敢溜进精灵武大！”赵天来话音刚落，脚下的幽影黑虎迅速朝北方追击而去。王哥，那凶兽明明是朝南边逃去的，你为何要？女子话还没有说完，便被王天掐住了脖子。不想死就给我闭嘴！王天语气冰冷，眼神中带着一丝杀意。我一定不会说出去的，求你放过我，你可以滚了。王天冷哼一声，松开了手，随后掏出手机给父亲打去电话，将刚刚遭遇的事情讲述了一遍。没多久，王天便挂断电话。能以普通3阶的境界杀死普通5阶的惊雷鹰，那凶兽的血脉一定极为强大。若是能将其收为灵兽，我王家势必可以更上一层楼。王天看向凶兽逃走的方向，嘴角露出一丝冷笑。父亲可是铂金级强者，对付一头普通境界的凶兽还不是手到擒来。2个小时后，我终于来到了精灵市的最外围，只要穿过这道城墙就是天高任鸟飞了。然而就在我准备飞过去时，却发现城墙上每隔5米就驻守着一位士兵，而且每个士兵的腰上都装配着2枚御兽球。御兽球乃是类似于御兽空间的东西，可以将灵兽收入其中，而同时驾驭2头灵兽必须要达到黄金级别才行。也就是说，这些士兵最弱也是黄金级。如此看来，想要从城墙上飞出去是不可能了。我微微皱眉，一时间竟不知道该怎么办。该死，难道就没有别的出路了吗？突然余光瞧见不远处有一条大河。对了，空中走不通可以走水路呀！我心中一喜，当即冲入大河中。然而就在我进入大河几秒后，一群西装男便来到我刚刚所处的位置。少爷不是说有一头血脉强大的凶兽往南边逃遁了吗？如今我们已经全都搜查过了，但依旧没有见到凶兽的踪影，是不是少爷记错了？我们只需要听令行事即可。所有人继续搜索，一旦有发现立马报告。随后众人开始继续搜索起来。与此同时，我正在大河里寻找逃离的方法。然而当我靠近城墙时，却被一道闸门挡住。我尝试用火烧，用牙齿咬，却连一道划痕都无法留下。该死！
难道就没有什么办法能逃出精灵吗？我暗骂一声，随后找了个隐蔽的地方开始进化，反正干等着也不是办法。消耗300点进化点，境界提升至普通4阶，一股暖流流遍全身，体型也微微增长了一些。我看向一旁的闸门，张开大嘴猛地咬了上去，但闸门依旧坚若磐石，不愧是用来阻挡凶兽的城墙，真是够硬的。我心中有些无奈，随后继续思索有什么办法可以逃出去，但因为一晚上没有合眼了，迷迷糊糊间陷入了梦乡。不知过了多久，耳边突然传来非常嘈杂的声音，大早上的怎么这么吵？我睁开双眼看向河面，发现除了两岸上站着许多人外，河面上还有许多灵兽在驰骋，这是在进行比赛吗？我微微皱眉，这些灵兽没有互相攻击，倒有点像前世的游泳比赛。检测到正在举行灵兽运动赛，任务触发，击杀15头灵兽，奖励随机天赋。我眼中闪过一丝诧异，没想到这也能触发任务。好在这些灵兽的境界基本都在普通1、2阶，击杀起来倒是容易，但这条大河距离城墙很近，万一击杀时被士兵发现怎么办？不过我还是决定击杀15头灵兽，万一系统奖励我一条厉害的天赋，说不定就有机会逃离出精灵了。下定决心后，我便靠近那些正在比赛的灵兽，搜寻了好久，终于发现了一个落单的大脚鱼。我抓住时机，一口将其吞进腹中。吞噬大脚鱼，进化点加40。此刻正是比赛的白热化阶段，大部分观众的目光都聚集在前几名身上，根本没有人发现队伍末端的异常。见没有人发现后，我愈发大胆起来，接连吞噬了几只队伍末端的灵兽。但随着越来越多的灵兽失踪，终于有人发现了不对劲，我家的大脚不见了。你们有人看见我家大脚了吗？一个大妈率先开口，瞬间引起人群的轰动。我家小白也不见了，他刚刚还在的，怎么一眨眼就没了？我并不知道河岸上的动静，依旧自顾自地吞噬着，短短几分钟就吞噬了10头灵兽，还剩下最后5只。随后我冲向不远处的紫壳龟，不好，河内有一条大蛇，它在偷吃我们的灵兽。有些眼尖的人看见紫壳龟被吞噬，当即大喊道。整个人群闻言瞬间就炸了，纷纷声讨起主办方，这怎么回事啊？我们带灵兽来参加你们的比赛，如今却被一条大蛇吞了，你们必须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此话一出，众人纷纷响应，大家先冷静冷静，我们已经派人员去检查情况了，一定会给各位一个满意的解释。主办方中的一名中年男子陪笑道。刘经理发现这次袭击事件的凶手是一条普通4阶的蛇类灵兽所为。这时中年男子胸前的对讲机忽然传出声音，现在就将那只灵兽抓回来，切记一定要活的。大河内大多数灵兽都已经被我吞噬了，想要继续吞噬就只能前往队伍前端才行，还差最后1头灵兽，看来必须冒险一次了。想到这，我当即朝前端游去。与此同时，有2人正躲在暗处，看到我朝队伍前端游去后，2人纷纷掏出灵兽球召唤出灵兽。下一秒，一头4米左右的象牙龟与一条5米长的黑纹水蟒出现在2人身前。刘经理交代了，务必活捉这头灵兽。2名男子说完便骑着各自的灵兽追击而去。奇怪，怎么感觉有东西在跟着自己？我停下脚步，警惕地看向身后，一头5米左右的黑纹水蟒赫然出现在眼前。被发现了吗？我警惕地看着黑纹水蟒，同时心中升起一丝贪婪，还差1头灵兽便可完成任务。既然送上门来，那我就不客气了。终于追上来了，没想到你这灵兽的速度还挺快。黑纹水蟒，给我将这头灵兽抓住，要活的。然而等了一会，黑纹水蟒迟迟没有发动进攻。陈铁有些疑惑，看向黑纹水蟒，却发现对方全身都在颤抖。你这是什么意思？难道连我的命令都不听了吗？立刻给我发动进攻！陈铁连忙训斥道。这黑纹水蟒今天是抽了什么风？怎么看见这头灵兽就像见了祖宗一样？然而黑纹水蟒也不知道自己为什么会颤抖，只是内心深处感到一股莫名的恐惧。但因为狱主已经下令，他也不得不壮着胆子发起进攻。看着径直冲来的黑纹水蟒，我心中当即念道：系统，快点给我升级！刚刚吞噬了10几头灵兽，获得将近900多进化点，加上之前剩下的203点，足够提升2级了。消耗900点进化点，境界提升至普通6阶。短短几秒钟，我的体型直接突破到5米。陈铁见状略感震惊，这灵兽竟然如此聪明，还知道隐藏实力。虽然有些惊讶，但他并没有丝毫慌张。隐藏实力又怎么样？那也不过是普通6阶而已，比黑纹水蟒足足差了2个小境界。面对径直冲来的黑纹水蟒，我当即张开血盆大口，犹如一道黑色闪电朝对方咬去。黑纹水蟒还没有反应过来，就被我一口咬住脖子，挣扎了2下便直接毙命。吞噬黑纹水蟒，进化点加671。恭喜宿主完成任务，是否抽取天赋？不抽取。我果断选择了拒绝，先消灭眼前的人类再说。怎么可能？我黑纹水蟒竟然被秒了！陈铁不敢置信地看着眼前这一幕，转身就跑。然而双方的速度差得太多，短短几秒，距离就缩短了1大半。难道我要死在这里了吗？就在陈铁心生绝望之际，前方突然传来熟悉的声音：陈铁，你怎么不等我？那灵兽被你解决了吗？见到刘敦骑着象牙龟姗姗来迟，陈铁连忙高声求救：刘敦，快来救我！见此，我却心中冷笑，想在我的手中将人救走，没门！我速度猛然爆发，瞬间便来到陈铁身后，一爪子就将他斩成数块。刘敦看到这一幕，立即惊恐地命令象牙龟逃跑，但我可不会给他机会，放虎归山这种蠢事我可不干。看着不断扑腾短腿逃跑的象牙龟，我直接一口咬住对方的后脚，伴随着一丝哀嚎。失去一条腿的象牙龟连忙蜷缩进龟壳内。你这个蠢货怎么缩进壳内了？快点出来给老子爬！龟壳外的刘敦顿时慌了神，不用急，我先杀了你，一会就把这象牙龟送下去陪你。随后一口便将其吞下肚。吞噬人类，进化点加200
187。听到系统提示音，我微微一愣，竟然给这么多！早知道把刚刚那个人也吞了。此时我看着龟壳满满的稻刺，微微皱眉，这要怎么下口啊？围着龟壳转悠了2圈后，我嘴角勾起一抹冷笑，随即张开嘴对着龟壳内喷出一道火焰。龟壳内的象牙龟忍受不住高温，只好探出头。但就在象牙龟伸出脑袋的瞬间，我直接一口咬了下去。吞噬象牙龟，进化点加613。解决了这些烦人的家伙后，我便开始抽取天赋。下一秒，3个天赋词条出现在眼前。欲望之眼 S 级，可以看到任何生物深藏心底中的欲望，被欲望之眼锁定的生物会逐渐扩大心中的欲望。分身 C 级，召唤出一个一模一样的分身，持续5分钟，致命瞬移。E 级，受到致命伤害时不会死亡，会自动传送至自身30公里内的随机区域。看到这3个天赋，我微微皱眉。虽说有一个 S 级天赋，但眼下我最大的困难是逃离精灵。欲望之眼显然帮不上什么忙，只能忍痛舍弃。至于分身天赋就更不用说了，第3个天赋致命瞬移，虽然有些看运气，但已经是最佳选择了。选择完天赋后，我消耗了1300点进化点，将境界提升至普通8阶。随着境界的提升，体型突破到了9米，防御与力量也增加了不少。随后我抬头看向河面，眼中闪过一丝决绝，希望我的运气不会太差。重生成了一枚丹药，还是即将被人吃掉拉成翔的那种。可就在我自暴自弃，准备上吊结束单生时，竟不出意料的觉醒了最强金丹系统。只要完成系统任务或者吞噬能量体，达到100万亿贡献点，就能重新做人。于是我激动的连忙将身旁的一枚丹药妹妹给吞噬了。丁，吞噬一品丹药淬体丹1颗，获得贡献点0.1点。闻言我裂了，什么？一颗同等级的一品丹药只有0.1点？但不管怎样，毕竟是个好的开始。再吞。丁，吞噬一品丹药疗伤丹1颗，获得贡献点0.1点。吞噬一品丹药疗伤丹1颗，获得贡献点0.1点。瓶子里的10颗丹药全部吞噬完毕，1点贡献值到手。看着系统面板的贡献值闪烁着一个金闪闪的1，我几乎泪流满面。虽然只是1点，但却是宝贵的开始。同时我感觉自己的能量饱满，如果自己放出单爆，可以炸死一个元丹境强者10次，这有点牛逼闪闪了吧？系统在手，天下我有！我大喝一声，看着自己头顶的瓶塞，开出去了！我的自由，末顶开，他奶奶滴，上面有封印，再给我顶，我顶，我顶顶顶！我咬着牙一次一次又一次，为了自由，为了未来，给我出来吧！约莫数百下，只听一声轻轻的破空声，封印终于被我顶开了。从瓶中飞出来后，我感觉全世界的空气都变得新鲜了。让我试一下单爆，我调整能量输出，约莫放出一个元丹境武者的修为力量。砰！在自己的所处空间，顿时响起一声炸响，单爆范围半米，靠近的墙壁直接碎成了渣渣。好厉害！我一阵激动，释放一个丹药力量就这么强，如果多累积1点能量，其威力恐怕还可以变得更加巨大。再找找丹药，想到这我当即看向了四周，一个古色古香的屋子，周围满是木架，木架上上下下摆放着一个个盒子或瓶子。我随意敲开一个，发现里面竟全都是丹药。再打开，还是丹药。再看看整个屋子，全是丹药。他奶奶滴！弄了半天，竟然是那该死炼丹师的炼丹房，超级惊喜啊！满满的都是贡献点啊！吞噬一品丹药淬体丹1枚，获得贡献点0.1点。吞噬一品丹药淬体丹1枚，获得贡献点0.1点。吞噬一品稀有丹药毒丹1枚，获得贡献点1点。触发随机奖励，是否开始随机？那你竟然是稀有丹药，贡献点1个顶10个呀！我顿时火热，开启随机奖励。叮，恭喜命主获得属性丹毒，可结合丹爆一起放出，具有毒素属性，是否领取？我当即点击领取。来，再试一试，再度开启丹爆。轰！炸裂的声音小了一些，范围也小了一些，可墙壁这次不仅碎成了渣渣，竟然还在化成黑水。好强的毒性！一阵激动之下，我继续吞噬。然而这次连着吞噬了上百颗，也没有碰上像毒丹那样的稀有丹药。正在我感觉有些遗憾的时候，系统提示音又响了起来，储存能量达到2品金丹升级标准，是否升级？闻言我这才想起来升级这回事，不过这个比例还有点吓人，自己吞噬了接近上百颗同类1品的丹药才达到升级标准了。以后如果自己升级到了2品，岂不是至少也得吞噬上百颗2品丹药？可以想象未来的路会越来越难，不过那些事以后再说。升级，恭喜命主成功升级2品金丹，修为境界升为2品牛丹境，贡献点100点，是否领取？100点啊！我的手都有点软，要知道我吞了半天也才100点。再试一试单爆，这次我小心控制，依旧是之前的能量输出，依旧有单独加持。砰！这一次的炸裂声明显升高了一个层次，一个储藏室、4面墙连带着屋顶，竟然全部炸成了渣，化成了水，单爆范围提高到了接近3米左右。不过使用之后，我感觉体内的能量被抽走很多，估计最多还能使用2次。虽然消耗增加了，不过我喜欢。我的内心当即大笑起来。可就在此时，门外响起了脚步声，我的心顿时收紧。不好，是炼丹师来了！小心在暗中注视着这个炼丹师，从他的气息上来看也是2品修为，这对我来说并不是一个好消息。如果对方移动速度快，即便自己升级到2品，单爆也不一定能打到他，只能等他靠近一点。谁？这是谁干的？一入眼，炼丹师就看到了自己屋子的满目狼藉，丹药盒子也被翻空，真是气煞老夫！神魂放开，炼丹师开始探测整个房间。不好，躲不下去了！我努力想隐藏自己的身形和气息，却还是被一道神念发现。是谁躲躲藏藏？给我出来！炼丹师隔空朝着我所在的方位拍了一掌，但并未传来预期中有人惨叫的声音。再定睛仔细一
一看，炼丹师的神色顿时从愤怒转为狂喜。金丹竟然是2品金丹，老夫只是1品炼丹师，什么时候有了2品丹药？这么多1品丹药都被洗劫，没来由留下1颗2品的。说着，炼丹师手一挥，一道元气化作一只手朝着我抓了过来。我当即移动了一下，躲过了攻击。这我没眼花吧？丹药自己移动了。炼丹师又试了一次，果然丹药又移动了。天明，丹药开启了灵智，这是灵丹啊！真是天助我也啊！炼丹师狂喜之下靠近2步，控制元气继续抓我，可我还是逃脱了。气得炼丹师当即撸起袖子，朝着我扑了过来。我抓住时机，单爆！轰！恐怖的力量朝着炼丹师扑面而来。炼丹师下意识地用左手格挡，同时身上加持一道光晕，眨眼间就退出了单爆的爆炸范围。开启了灵智的丹药竟然在反抗我的手臂。炼丹师一看自己的手臂，左手之上竟然在迅速化成黑水，而且还在不断蔓延。可恶！见炼丹师没死，我的心顿时一沉，还是低估了由丹境强者的实力。我现在只剩下最后一击了。想到这，我假装失去了力量，当即从半空落在了地上，似乎是没有力气了。你一个区区的丹药，还敢攻击老夫？回我一臂，老夫定将你挫骨扬灰！愤怒之下，炼丹师怒吼连连，可很快就恢复了清醒，眼中从愤怒迅速转化为新的喜悦。这颗灵丹如此逆天，如果我吞了它，岂不是变得更强？炼丹师受到重创，这次的行动小心了很多了，开始用元气手继续试探，保持距离。可恶，这个老乌龟不上当了，这可怎么办？我继续假装移动，不过移动的距离越来越小，移动的速度越来越慢，似乎真的没力气了。很好，就是现在！炼丹师当即出手，使出了将近1半的力量，元气成网，几乎封锁了我所有的动向。谁知也就在现在，我的速度大大加快，朝着炼丹师迅速赶来，身上的元气喷涌，和刚刚单爆的样子十分相似。炼丹师大惊失色，第一时间选择躲闪，没想到你还有力气。与此同时，我也不理会，假装速度越来越慢，却是朝着门口的方向，同时单爆假装泄气，似乎没有力量继续施展。哈哈哈，弄了半天你是想跑，攻击也放不出来了，故意吓唬老夫的。区区灵丹，能想到瞒天过海已经很不容易了，不过想在我眼皮底子逃走，那么我这个由丹境强者也就不用混了。当即炼丹师加持武技，用尽所有力量把我抓了过来。我怕他松手，还假装颤抖了一下，然后收敛了光华。看到手上光华散去，炼丹师才算彻底放心，顿时大喜。看我不吃了你！我呵呵一笑，老匹夫，想吃我你还不够格！单爆伴随一阵轰鸣，整个大厅的空中只剩下我一颗金丹，而地上则是炼丹师残存的一点黑水，连遗言都没留下。叮！击杀炼丹师，吞噬其一切力量。恭喜获得贡献点100点，同时获得炼丹师的丹道经验以及武技由丹部，是否领取？没想到啊，吞噬个炼丹师就是100点，这可比吞噬丹药升级容易多了。更幸福的是，地上竟然还散落了一些瓶瓶罐罐，因为封印保护并没有受到爆炸影响，但刚才的丹爆也让封印失去了效力。现在可以打开，我的都是我的，吃掉，全都吃掉。叮！吞噬2品修元丹1枚，恭喜获得1点贡献值；吞噬2品圣铜丹1枚，恭喜获得1点贡献值；吞噬2品稀有丹药地心火丹1枚，恭喜获得10点贡献值。触发随机奖励，是否领取？闻言，我的心再度激动了。领取，开启随机奖励。叮！恭喜获得地心火属性，可融合单独形成毒火属性，是否融合？这也行。闻言，我当即点头同意，让我试试看这次有什么差异。单爆！轰！在发出单爆的同时，竟然放出了毒火，大半个的屋子几乎全都成了焦炭，而且单爆的距离也因为火焰喷射放大了1倍，达到了6米。只要自己将炼丹师的武技由丹部学会，攻击范围和破坏力将大大增加。我当即一阵舒畅，开始钻研炼丹师的武技由丹部。虽然自己用起来有点差异，可在空中滑行的速度却大大增加。是时候该离开了。这次击杀炼丹师也有侥幸的成分。炼丹师的屋子虽然地处偏僻，可如果再有人来就不太好办了。然而下一刻，我的神色就愣住了，对面竟然迎面走来2个人，看气息又是2个2品流丹境，我的心顿时一沉。而2个人看着飘在空中的金丹，2人也是一脸懵逼，可随即就转化为狂喜。大哥，1颗金丹，而且还会移动，这是开启了灵智啊！兄弟俩对视一眼，都从对方的眼中看到了火热的贪婪。这样吧，我们同时出手，谁抓到算谁的。兄弟俩当即达成协议，2人同时放出2只元气手，但老二的那只手最先抓住。看到这一幕，老二顿时心中惊喜，可下一瞬间就愣住了，丹药竟然自己滑动了一下，从自己的元气手中掉了下去。老大当即出手，将丹药抓了回来。我当即像是乖宝宝一般，还在大哥的掌心蹭了蹭，一副再也离不开你的可爱样子。二弟，你看他还会撒娇呢，果真是个宝贝。大哥顿时一阵高兴，但一抹愤恨和阴沉在二弟眼底闪过。那就恭喜大哥了。老大高兴拍了拍二弟，不要紧，我们再找找，或许还有。老二点点头，看向身边的大哥，心中越发不是滋味，就差一点点这颗灵丹就是自己的了。凭什么从小到大大哥就是比自己强？凭什么每次有好东西都是大哥先挑？凭什么父母总说大哥是家里的顶梁柱？如果不是有大哥，没错，如果不是有大哥的话，没关系，那就除掉他好了。眼中金光一闪，老二指着一个方向，大哥，那一片金光是什么？会不会还有宝贝？在哪里？老规矩，同时出手吗？谁抓到算谁的。好，那你给我去死吧，看你怎么抓。老二怒上心头，一记黑虎掏心狠狠地砸在大哥的后心。二弟，你干什么？我可是亲大哥。大哥口吐鲜血，脸上满是委屈的样子。有你这样做大哥的吗？你也就比我早出生1刻钟而已，什么好东西你都想独吞，从来不为我考虑。老二怒气冲冲，杀气腾腾，怎么不为你考虑？如果不是我，你能获得丹尊城外门弟子的资格吗？就为了1颗金丹，你就要对我出手，我真是对你太失望了。大哥哼了一声，站起身指着自己兄弟的鼻子，一副大义凛然十分痛心的样子。算了吧，
你个伪君子，你还好意思说？父母给了3000两黄金，还有2颗人参，可你根本没帮我打点，害得我差点就没路上，还总受人欺负。老二越说越愤怒，状态越发癫狂。霸占点东西怎么了？让你靠自己的实力，我那是磨练你。如果我没有资源，就无法突破。如果不是我突破到了由丹境中期，我们家能有现在的地位。至于你被人打了，那是你技不如人。大哥厚着脸皮哼了一声，撕下了温情的伪装。好一个技不如人，那我倒要看看被我偷袭得手的你还有几分战力。老二彻底怒了，当即一掌拍出，掌风扫过。老大退后了半步，稳住身子。再看老二，却连续退了3步。看到这一幕，老大不屑地哼了一声：怎么样？要知道我可是由丹境中期修为，你只是初期，劝你还是给我跪下道歉，否则别怪我不顾手足之情。跪下你就肯放过我？老大以为自己的亲弟弟怕了，当即呵呵一笑：我们家虽然比不上世家大户，却也小有余财。这么着，你自己废了自己，我给你100两银子，让你下半辈子不愁吃喝。100两连1颗1品丹药都买不了吧？闻言，老二顿时笑了：怎么这样你还不满足？你这是在找死是吗？我的大哥，你以为这真的只是我的全部实力？话音刚落，他身上的气息开始节节攀升，足足增长了1倍。你竟然也是由丹境中期，没想到你这么多年一直在隐藏实力。老大的眼中露出了一丝慌乱。其实我等这一天很久了，金丹不过是额外的补偿，再吃我一招。砰！老大原本就受了重伤，眼下又来不及恢复，越发抵挡不住，连续被击飞数次，很快就无法反击，只能被动防御。某个瞬间还生出了逃跑的念头，可看到我飘在空中，那可是1颗灵丹啊！他咬紧牙关，还在坚持，希望能出现奇迹。然而在拳头和实力面前，似乎并没有什么奇迹和运气。一招不慎，老二一拳轰在他的胸口，真是可笑！你以为你会走狗屎运，忽然就能翻盘了？老二呵呵一笑，朝着他继续走来，准备给他致命一杀。完了，什么依靠都没有了。如果我直接吞下那颗金丹就好了。老大无比愤恨地倒下，手伸向我，希望我能飞过来，让他吞掉，然后反杀。他自然知道这是奢望，可万万没想到，我嘻嘻一笑，当即飞了过去。原来灵智不足，还以为我真的是他的主人。你个傻蛋，让我吃了吧！见状，本来没多少希望的大哥，顿时充满了生的信心，抓住我就将我一口吞下。感受到得到的力量，老大缓缓站起身，吐着血一阵癫狂。天不绝我，二弟你终究还是太年轻了，运气也不行。看到这一幕，老二的眼中顿时满是恐惧，而我则是撇撇嘴：你敢骂我是傻蛋？本来还想支持你一下，继续消耗外面那个人。既然如此，你还是为自己的愚蠢买单吧。单独之火，放毒火包裹住我，避免被老大吞噬，同时迅速释放毒素扩散他的全身。老大顿时没办法动弹，脸色也变得很奇怪。吞噬金丹也需要时间消化，看来你没那个命了。灵丹岂能是瞬间就能被吞噬消化的？外面老二冷哼一声，抓住破绽直接出招，刹那间将自己的亲大哥劈成了2半。我则躲过攻击，完好无损的漂浮在半空，继续金光闪闪。叮，成功击杀1人，恭喜获得100点贡献值以及战斗经验，是否领取？听到提示音，我当即点击领取。领取之后就在半空飘着，也不跑了。现在剩下那个虽然比较强，也只是强弩之末了。连自己亲大哥都不放过的人，不成为自己的贡献值，岂不是对不起自己？金丹还在，幸亏我出手及时，是我的了。我假装挣脱了一下，但还是被抓住。我的好金丹啊，你是我的了。为了你，我连我的亲大哥都杀了。接下来就是展现你价值的时候了，释放你的能量吧，然后直接将我扔进了口中。切，你也不是什么好东西，关我什么事？这个锅我可不背。不过作为你临死前的愿望，看在你也即将给我奉上贡献值的份上，既然你让我放，我不放是不是不给面子？释放吧，我的单爆！轰！恐怖的力量第一时间将二弟轰杀成渣。这不可能！我说大哥怎么忽然动不了了？是你的搞的鬼，连我也被骗了。二弟的眼睛瞪得大大的，带着强烈的不甘灰飞烟灭。叮，成功击杀1人，恭喜获取100点贡献值，一炷香内完成双杀，额外增加100点贡献值奖励。恭喜获得2第5季丹心烈焰刀，是否领取？双杀还有额外奖励，那3杀呢？4杀呢？看到贡献值达到了640，我对于自己的未来越发充满信心。就在此时，我发现自己单爆过后的凹坑中竟然透出了一道红光，下方深处似乎有一个入口，这是丹晕，下面有丹药，下不下去。下去的话还不知道有多少危险，可不下去的话，错过了好丹就太可惜了。他奶奶个滴！为了将来能重回人身，拼了！咬咬牙，我决定深入一探究竟。成为丧尸后的第一件事就是绑了一个美女给我生猴子，只因这是个丧尸爆发的世界，穿越而来的我却直接变成了丧尸。还好获得了一个多子多福系统，只要让人类给我生孩子，就可以获得各种奖励。此时一个女孩正被我吓得哇哇大叫，坐在地上不断的摆手求饶，嘴里说着不要吃我不要吃我，而我却直接走到她面前，伸手将她按住。女孩看到这一幕，绝望的闭上了眼睛，认为自己死定了。不过预想中的被啃咬并没发生，反而是一张纸巾轻柔的将她脸上的污渍擦掉。女孩直接懵了，眼睛瞪得大大的，她不理解丧尸为什么不吃她，反而还帮她擦脸。对此我也没有解释，而是将湿纸巾丢到一边，然后帮忙整理了下她的衣服。见此女孩更懵懵了，本来就不聪明的她此时脑子完全不够用，呆呆的任由我摆弄着，直到我停下动作，她才终于回过神来，然后诺诺的开口，求求你不要吃我，你要是饿了可以吃辣条，可好吃了。接着就将一包辣条颤颤巍巍的递到我面前，我伸手接了过来，不过却没有吃，而是直接丢到了一边。女孩见此浑身一颤，被吓得发颤的心彻底绷不住了，直接呜呜哭了起来。不吃你可以，但你得答应我一件事，只要你答应了，我不但可以不吃你，还会给你吃的，让你以后不会再饿肚子。我拿着一个笔记本，上面写了这几行字。女孩看过后没有犹豫，连连点起头来，可以，只要你不吃我，要我做什么都行。虽然她不明白丧尸为何会写字，可这不妨碍她答应下来。
这时我又写起字，重新放到她面前，很简单，帮我生孩子。这一行字写得很短，可看在女生眼里，却让她化作了呆头鹅，小嘴巴张得很大，愣是说不出一句话来。一个丧尸竟让自己帮忙生孩子，这要不是亲身遇到，她是打死都不敢信。过了好一会，她才勉强消化这类信息，帮你生孩子，我没有看错上面的字吧？我点点头确认没错。可以拒绝吗？女生咽了咽唾沫，她长这么大连男生的手都没牵过，这让她帮忙生孩子，属实是为难她了。闻言我拿回笔记本，又开始写起字。可以，不过我现在肚子饿了，看你挺可口的。女生见此连忙伸手按住了笔，然后直接哭了起来。你不要哭，我不会让你白帮忙，除了刚才跟你说的食物，我还会保护你的人身安全。外面有多危险你也知道，你一人能活下去吗？想开一点，你只是找了一个有些不大一样的伴侣而已，找个不一样的伴侣，这个不一样的伴侣还真是够不一样的。女生一时间有些呆，接受肯定还是难接受，可有这个理由后，想法就开始逐渐变得不同了。她的父母全部失联，自己一个人凭借家里的储粮才艰难熬了1个月，她内心早就想拥有一个依靠，生孩子确实难以接受，可相比于被一口口吃掉，也没那么难以接受了。想着想着，女孩就这样稀里糊涂的点头答应了下来，然后轻咬着嘴唇闭上了眼睛。我也没有充当什么正人君子，直接将门关上。1个小时后，系统提示音才响了起来，恭喜宿主成功娶妻，获得奖励血脉净化液1支，可以净化自身的血脉，让自身全方位得到加强。看到系统的奖励，我目光顿时亮了起来。我现在是普通丧尸，血脉可以说是最低级那种，别说跟热武器硬碰硬了，甚至胆子大点的普通人我都不一定干得过。也就这种胆小妹子我才能轻松拿捏，这么垃圾的血脉确实得强化才行，否则还真难以保证安全。毕竟我现在不是孤家寡人，还多了个帮我生孩子的妹子，没点实力真不行。于是我仰头就将净化液喝了下去，瞬间一股能量在我体内轰然炸开，将我身体摧毁后又迅速修复。等磅礴的药效下来后，我身上的丧尸特征几乎看不见了，唯一还不一样的就是那猩红暴虐的眼睛。随后我伸手抓向地面，坚硬的地板就跟豆腐一样，随手就抠出来一块，轻轻一捏就变成了粉碎，这顿时让我激动不已。系统果然没让我失望，以我现在的实力，自保肯定没问题。而这仅仅是娶妻的奖励，等女孩帮我生下孩子，得到多子多福的奖励，那才是真正的主菜。一旦有了足够的实力，我就可以去更多的地方，去关爱更多的妹子，甚至进入聚集大量幸存者的末世基地，到时候就可以结。我内心越想越火热，目光朝不远处的女孩望去，生子大业，这是万万耽搁不得的。而王萌萌此时整个人都是懵的，她没想到自己就这样没了，而且对象还是头丧尸。从被惊吓的状态退出后，她自己都被吓了一跳，自己怎么就答应了？以后可怎么办啊？是想办法逃跑，还是真按交易帮忙生孩子？可逃跑的话往哪逃？她第一次从躲藏的出租屋出来，就遇上了这样的事，可见现在的世界比想象的还可怕。王萌萌心里想着想着，又难受的再次哭了起来。但还没等她哭多久，我再次来到她身前，见此，王萌萌怯怯的双手抱胸，你要干嘛？闻言我把本子递了过去，上面只写着3个大字：生孩子。看到本子上的字，王萌萌还想要说点什么，可为时已晚。一直到夜幕降临，店内才重新恢复平静。王萌萌觉得自己要散架了，她没想到生孩子这么辛苦。就在她思绪纷纷时，我将1块巧克力递到她面前，给我的。王萌萌有些不敢信的开口，闻言我点了点头。这顿时让王萌萌惊讶不已。一番遭遇下来，她早已把我打上了邪恶的标签，就知道逮着她来欺负。可现在好像没有想象中的坏，忽略掉丧尸的身份，其实也没有想象的糟糕。除了一直让她帮忙生孩子，其他的都没什么。打开包装吃了一口后，王萌萌顿时露出了幸福之色，有口吃的就高兴，还真是蠢萌的。我站在一边看着，原本只是为了系统奖励而找的对象，并没有什么好感不好感可言，但看着对方蠢萌的样子，我不禁生出了些许异样。毕竟谁又能拒绝一个蠢的女友呢？就这样，她边吃我边投喂，氛围可以说非常的和谐。吃饱喝足后，王萌萌也逐渐放松了下来，没再继续胡思乱想。对此我也是微微一笑，想让人家帮自己生孩子，自然不是靠吓唬或强迫就行，必须对方真的心里不排斥，这一切才会水到渠成。此时外面的夜更深了，末世夜晚是绝对的禁区，因为丧尸会更加活跃。王萌萌也因此有些害怕，尤其是外面时不时传来的丧尸嘶吼，让她不自禁地朝我靠了靠，完全忽略了我也是丧尸的一份子。或许真是太累了，找到依靠的王萌萌竟然没多久就睡着了。第二天一大早，我就被系统的提示吵醒，妻子王萌萌对你的好感度提升，获得好感提升小礼包奖励，请宿主再接再厉，早日让妻子为你死心塌地，安心孕育子女。提升好感也有奖励，我不由感到意外，这系统简直就是送福利啊！还有王萌萌这个妹子，怎么会一大早增加好感度？我带着疑惑睁开眼，入目就是一张小小的脸蛋。此时她正盯着我的脸看，当看到我睁开眼睛后，她又连忙躺了回去，闭上眼睛开始假装睡觉。不知道是心虚还是什么，她的脸蛋还微微泛着红。我摸了摸刚才被盯着的脸，此时也明白为什么会提升好感度了。这是发现我不但不像丧尸那样吓人，还长得非常好看，符合她的审美观。再加上2人发生的事情，好感度自然而然就提升了，妥妥的颜值党啊！不过这也是好事，不但让2人关系更近了，
还能获得系统奖励。我没有犹豫，直接将礼包打开，恭喜获得奖励！聚光眼镜，功效可以通过光线聚焦，让佩戴者的视力更好，同时可以夜视。我没想到在这种简单的小礼包内，居然开出了极品装备，还是很合适我的那种。看了眼还在装睡的王萌萌，我不由咧嘴一笑，伸手摸了摸她的小脑袋，这妹子还真是我的摇钱树，一而再再而三的让我刷出系统奖励。见此，王萌萌不禁缩了缩脑袋，心里不由担心起来，这个喜欢生孩子的丧尸是不是又要欺负自己？可预想中的欺负并没有发生，只是听到了关门的声音。听到声音的王萌萌睁开眼，却顿时让她无措了起来，因为此时的我已经不见了。王萌萌蹭的一下爬了起来，按理说我不见是好事才对，可她完全高兴不起来，甚至心里很不舒服，眼眸也不自禁的泛红。时间慢慢流逝，好在没有过去多久，关起来的门再次打开，几乎是下意识的反应，王萌萌直接朝我冲了过来。等快到我的身前，她才想起什么，停下了急促的脚步。你去哪了？脚步虽然停下了，但她却止不住发问，依旧带着怯懦的语气。见此，我微微一笑，将手里的东西递了过去。这是一个装衣服的纸袋子，里面装着几件衣服。王萌萌的目光一下就被吸引了。给我的吗？她有些不确定的开口。等我点头后，王萌萌连忙伸手将袋子接过。此时她终于知晓我刚才出去做什么了，不是抛弃了她，而是去给她找衣服。从来没有恋爱经历的王萌萌顿时被我这个举动暖到了。谢谢。王萌萌抱着衣服道谢起来。相比之前，这次多出了些娇羞。先穿上吧。我拿出笔记本再次写起字来。虽然血脉净化让我全方位都得到了提升，但喉咙依旧没有恢复，除了瘆人的吼叫还是说不了话。不过要是再来几管血脉净化液这种东西，相信要恢复说话能力也不会有什么难度。见王萌萌走到货架后拾起了衣服，我便拿出带回来的另一样东西，这是一部手机，是从刚才服装店里顺带拿回来的。我打开后便查看起最近的消息。另一边，王萌萌很快便穿好了衣服，只是穿好了衣服却不敢走出来，因为我带给她的衣服让她感到很羞涩。正在看手机的我并没想这么多，只是见久久没动静，便抬手敲了敲货架。听到声音，王萌萌虽然内心很羞涩，但还是从货架后面走了出来。当王萌萌走出来的时候，我的目光骤然一亮，视线被牢牢吸引。面对我灼热的目光，王萌萌的脸更红了。她刚要开口说些什么，就被我一把抱了起来。1个小时后，这一切才得以平息，一次次让两人关系也拉近了不少。不需要我再进行投喂，王萌萌就自己去找吃的补充体力了。超市内都是各类零食饮料，对于喜欢吃零食的她可谓是天堂。我则安静的在一边看着，这些零食我也可以吃，不过在丧尸的味蕾里，吃这些零食跟嚼蜡没有区别，只有新鲜的肉类对我的吸引力才大。每次看到王萌萌这个活人，我都有种想上去啃咬的冲动，只是被我人类的意志压制住了而已。一想到吃肉，我摸了摸肚子也觉得有些饿了。尤其是我这种天天造娃的丧尸，每一次的消耗都不小。不过店内没有肉食，只能出去找了，也不需要找活人，其他活物也同样可以，比如没有被感染的鸡鸭，或者是没被感染的牛羊，乃至水里面的各种鱼类，都在可食用的范畴内。而且城市里也好弄一些，各类人工湖里都有不少鱼。恰好刚才出门拿衣服时，我就看到了一个规模不小的人工湖，只要找到钓竿跟饵料，就可以给自己搞吃的了。我出去一下，你待在店里不要出去，这个给你，无聊时可以玩。我当即拿起笔记本给王萌萌说明情况，同时将手机也递了过去。你要出去？王萌萌接过手机后望着我问道。之前我离开时的那种感觉，她不想再体验一次，心里面是不希望我出去的，但她又不能硬拉着我，只能是眼巴巴地看着我。放心，我很快回来。我再次刷刷写字，然后摸了摸她的小脑袋。那你小心些。她也没再多言，只是有些生疏地叮嘱起来。我会的。用笔记本回了句后，我就打开门走了出去。这里是一条商业街道，各类东西很齐全。我当即走进一家渔具店，进行起了零元购。画面一转，来到人工湖后，我找了个阴凉的地方开始钓鱼。自己下了这么多的窝料，绝对会爆火。连杆也只是基操，毕竟人工湖里的鱼太傻。然而从上午到下午，鱼漂还是一如既往的稳，连咬钩的都没有。卧槽，我彻底绷不住了，一把将鱼竿折断丢进了湖里。抽水，必须得抽水，不识好歹的家伙绝对不能给他惯着。就在我气急败坏离开时，距离人工湖不远的一栋楼内，一个微微张开着嘴巴的身影才如梦初醒一般，从窗户收回了目光。哥，我刚才看到一头丧尸竟然在钓鱼，而且钓不到鱼还会大喊大叫，说什么胡话呢？哪有丧尸会钓鱼？女孩的哥哥闻言无奈摇头，是真的，我没说胡话，你不信可以来看。说着，女孩拉起哥哥的手就来到了窗户边。在哪呢？他们处在10楼，可以将人工湖一览无遗。湖边确实有不少游荡的丧尸，可会钓鱼的丧尸连影子都没看到。奇怪了，他刚才还在的，还有他折断的鱼竿呢。好了，你要是无聊就拿手机玩玩游戏吧，乱蹦乱跳会饿得快。现在食物没那么好弄了，能节约一些就节约一些。女孩撅着嘴还想说什么，可想到自家哥哥找食物确实很辛苦，最终还是乖乖听话了，拿起一边的手机玩了起来。而此时的我已经回到了街道上，准备去渔具店拿渔网。然而路过超市的时候，我神情却猛然一变，因为卷帘门的锁被人用暴力强行给撬开了。